只因一句白班400，夜班5000，穷疯了的我直接入职殡仪馆，并承诺尸体跑了都给他背回来。可没想到第一个客户竟是我的前女友。咦，看着眼前裹尸袋上的名字，江瑞有点眼熟。喂，你干嘛？别乱来啊！同事的制止并无效果，裹尸袋就这么被拉开。哎，不是你咋在这？冰凉的裹尸袋内装的居然是他的前女友。恍惚间，他与死者的种种过往记忆如潮水般涌进脑海。我他妈服了，裹尸袋是能随便开的吗？要不是招的人出了事，是真不想招你们这种不懂规矩的人，自己作死，别把我也拉下水。江瑞对面那人骂骂咧咧地把袋子拉上，并双手合十，不停鞠躬，碎碎念着阿弥陀佛，有怪莫怪。江瑞也从呆滞中缓缓回过神来，眼中闪出些许落寞。对不起啊，哥，你知道他啥时候死的吗？这人瞪了他一眼，显然不打算回他。哥，那个她是我前女友，所以她是你前女友。他盯着江瑞看了好一会儿，表情似乎渐渐理解了江瑞，语气也缓和了几分。啥时候死的我不知道，不过这间停尸房的尸体全是无人认领，停满1年以上的。这么久，哎，原来你在这儿，难怪一直不回我呢。呢喃间，他摇头苦笑，像是自嘲，又像是无话可说的悲凉。兄弟，你看开点，死了总比跟人跑了好。说完，拍了拍江瑞肩膀，他给你搬吧，我去搬那边的，别耽误太久。谢谢哥。同事走后，江瑞再次拉开袋子，出神地看着里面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1年都没人认领，明明你也是个苦命人，怎么每次还笑得那么甜？谢谢你陪我说了那么多话。不知是麻木还是心痛过了头，他没多说什么，沉重到了声谢后，缓缓拉上了袋子。哥，把这些尸体搬上车是要干嘛？去当老师啊，大体老师为医学做贡献，你说尸体能做什么贡献？我靠，我前女友要被拿去解剖，不行，我不能让她被解剖。江瑞虽心善，也乐于助人，但为医学做贡献这事太大，他觉得孟小琪把握不住。哥，是不是无人认领的尸体才会被送走？要是我把他认领了，他就不用被解剖了吧？按理来说应该是这样，不过我就是个搬尸体的，其余的不太懂，这你得去问管事的。江瑞赶忙掏出香烟，打算一整包都塞过去，但刚递到一半，又赶紧收回，从兜里摸出300块钱。哥，我要认领我前女友，这是给你的辛苦费，辛苦你今晚先别搬她行吗？同事没接他的钱，江瑞以为是对方嫌少，忙又掏出了手机。哥，我微还有230，全给你，辛苦费。兄弟，你都混到来这兼职了，钱你自己留着吧。你这么惨还不嫌麻烦，要给前女友收拾。我罗飞敬你是有情有义的人，举手之劳的事，你把尸体放回去，咱们再重新搬一具就行。谢谢哥，谢谢哥。江瑞不停点头道谢，嘴里还一直念着辛苦费，要把钱塞给罗飞。辛苦费真算了，你拿半包烟给我呗。你一会倒是能走了，我还得忙活呢。这地儿也没个小卖部。闻言，江瑞一时有些为难。哥，不瞒你说，为了省钱，我买的假烟，最便宜的白沙，你还买假的？兄弟，再难你也不至于这么难吧？爸妈死得早，没上过什么学，现在找好工作都要学历。算了，假烟我不抽，抽多了咳嗽。别愣着了，赶紧干活吧。兼职结束，江瑞和罗飞打了声招呼，便离开了停尸房。此时的他心里五味杂陈，虽早有预料，可亲眼见到还是不免有所感触。你下，这么大个推车看不见，不知道让一下。江瑞低头看去，运尸车上面盖着白布，白布边缘露出一只手，灰色的衣袖上全是血迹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。他连连点头致歉，对方也没多说，迅速推着运尸车离开。难怪你之前手那么冰，一直待在这儿，能不冰吗？相识一场，明天就把你领了，不会让你被解剖的。江瑞走出殡仪馆，四周一片寂静荒凉，一阵凉风吹过，他没忍住打了个冷战。哎，最近是真有点虚啊，都6月了还觉得冷。他没多想，只当是刚从停尸房出来，还不适应，走到路边，左右看了看，连个共享单车都没有，从这打车回去，少说的100吧。虽然刚挣了800，但花100打车，不免有些肉疼。可就在他一筹莫展时，身旁却突然明亮。进城市吧，巴士走不走？江瑞没接话，下意识瞥了眼车牌，感觉有点熟悉。小伙子，别想了，赶紧上来吧。这时候想进城至少都得150，还不一定能碰到车。我也是顺路才收80。江瑞左右看了看，司机说的没错，这里确实很难打到车。想着明天还要认领孟小琪，咬牙点了点头。小伙子，你坐后面，之前有个女人抱着小孩给我尿车上了。江瑞哦了一声，拉开后车门坐了上去。也是上车的那一瞬，他感觉身子轻松不少，肩上的寒意也随之消失。小伙子，你一个人进城吗？你女朋友不去？我哪有什么女朋友？司机愣了一下，随即看了眼车外，尴尬笑了笑。对，还是你们年轻人会玩。江瑞只当司机莫名其妙，而且越看他越觉得眼熟。师傅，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？好像是有些眼熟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在鹿岳山下载过你，当时你在车后神神叨叨，自言自语，给我吓得不轻。不过那天还真多亏了你。听此，江瑞也是立刻想到，那晚他和孟小琪爬完山后，打了个车一起离开，期间司机遇到了喝醉的流氓，他俩还下车调解来着。师傅，你比我还会过日子，过去这么久了也不洗车，还让客人坐后面。下车后，看着出租车渐渐远去，江瑞不由得摇头感叹：真牛逼，挂着空档也能跑70码。显然，他知道自己又撞鬼了，是上车不久后发现的。自幼聪明入微的他，那么近的环境，突然出现一辆车，怎么会听不到声音？而且车子全程挂着空档。
江瑞不知道的是，在他进楼后，出租车返了回来，车窗摇下，司机双目无神地看着大楼。爬到3楼时，他已累得直不起身。之前就是扛桶水上楼也不是难事，可当小琪消失后，他身子一天比一天虚。估计是最近兼职做的太多了，明天去把小琪领了，正好生日，休息一天。跑了一天，江瑞累得不想洗漱，在沙发上坐了会儿就准备休息。原本静得出奇的出租屋内，房门突然有节奏地响了4声。他没什么朋友，能敲他门的不用想也知道是谁。我在楼下一听到动静就知道是你回来了，这么晚才回来，去哪儿发财了？王辉说着靠近江瑞，拱了拱鼻。你身上味道咋这么熟悉？经常背尸体的粉丝们都知道，裹尸袋里除了尸体，还有可能是前女友。半夜敲门的也不一定是外卖员，也有可能是阿飘。有啥事？我准备睡了，而且不是给你说过别来找我吗？江瑞发现王辉今天的脸色特别差，很白，像抹了过期的腻子，笑容也特别僵，和那个司机有些像。咋办？你小子屋里藏女人了？王辉佯装询问，实则快速弯腰，一下拱进了屋子。你还别不欢迎我，实话告诉你，少爷，我最近走运了。他一屁股坐到沙发上，朝江瑞挑了下眉。我今天还面试到了一个好工作，你说我这是不是走运了？说完，他双手往脑后一放，悠然自得靠在沙发上。哎呀，倒霉那么久，终于翻身了。有事就说，说完快出去。江瑞不想他在屋里久待，王辉顿时有些无语。我真服了你，一屋子破书，还整天不让人进来，搞得谁想偷你破书一样。那你有事快说，我明天还有事，准备休息了。休个屁！今晚咱们好好庆祝。庆祝？没错，就是庆祝！庆祝我找到了工作，终于可以不用饱一顿饿一顿的干傻缺兼职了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快走吧。江瑞神色淡定，不过语气却透出些许急切。走个爸爸，不都说了得庆祝吗？你就不想知道我找了个什么工作？不想，你赶紧走吧。你酸了对不对？王辉起身笑看着他，故作高深。算了，我也不卖关子了，我找到了份高薪工作，慈山殡仪馆，月薪3.6万。什么？这下江瑞确实有些意外，因为他刚才兼职的地方就叫慈山殡仪馆。怎么样，羡慕吧？我今天去面的试，主管一眼就相中了我，以后咱也是月薪过万的高收入人群喽。江瑞确实有些羡慕，一个月挣3万多，能买好多书了。好了，不逗你了，你放心，我先进去打头阵，等我站稳了脚跟，肯定也把你带进去。为了庆祝这个伟大时刻，咱们必须整点，快把你下午买的凉菜拿出来，再开2罐啤酒。换作平常，江瑞早把他赶了出去，但今晚因为孟小琪的事儿，江瑞心中很不得劲，也想和人说说话。他上下打量了王辉一阵，又仔细看了下他衣袖，随后叹气一声：“行吧，那就整点儿。”真香啊！王辉凑近凉菜，用力闻了闻，迫不及待地拿起筷子开动。嘚死我了，一晚上都没吃东西。找到归宿挺好，你在里面好好干，我就不去给你添麻烦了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其实吧，认识你这么久，我觉得你是能干大事的人，只是差一个机会。不过你确实太倒霉了。江瑞表情僵了一下，尬笑着没接话。我咋感觉你今天身上的味道好熟悉？说话间，王辉下意识靠近他，用力吸了一口。衣服没来得及换，估计是汗味吧。平时你不是也不换衣服？那倒也是，瞧你那衣服脏的。他吃得很快，江瑞都没怎么动，凉菜就见了底。真饱啊！王辉长长打了个嗝，还是对着江瑞打的，但没啥味道。谢了，到时我发工资一定请你吃大餐。对了，还有人等着我呢，我先走了。随后他就像个木偶人一样起身就走，没一点多余动作。他的走姿也怪异，还一直不停用力呼吸，嘴里细细呢喃着。好熟悉的味道。出去后他也没关门，江瑞只好自己上前把门关上。真的好熟悉。你有病啊，吓老子一跳，信不信我把你脑袋夹碎？嗨，不好意思啊。王辉嘿嘿笑着，但在江瑞眼中却有种不怀好意的感觉。躺在沙发上看了会儿认领尸体的流程，江瑞便呼呼睡着。第二天早上，江瑞带上身份证出了门，赶了差不多1半多路时，他突然停下。一群医务人员、救护车横在路中，看着面包车上印着恒天人力接送，江瑞觉得有些耳熟，但也没多想。刚抵达殡仪馆，江瑞便看见了王辉站在对面的树底下，脸色煞白，一双眼睛直勾勾看着他，机械般的朝他招了几下手，嘴角挂着奇怪笑容。江瑞不禁疑惑地皱了下眉，随后他决定过去看看啥情况。与此同时，他感觉衣服被什么东西扯了一下，但也没在意。就在他刚往左边看去，耳边突然猛地响起震耳欲聋的喇叭声，一辆货卡从他眼前呼啸而过，而马路对面的王辉居然不见了。王辉呢？刚才好像没看到有这么个标牌啊，奇怪了，兴许最近太累，看错了吧？江瑞这次没有呢喃，声音相对较大，好像故意让人听见一样。说完便朝殡仪馆大厅走去。你好，认领家属。名字？孟小琪。阿姨手在键盘上敲了会，凑近屏幕仔细看了看。是22岁、23年进馆的孟小琪吗？没错，是他。我需要准备。家属早上不是已经领了？啊，姐，会不会是弄错了？人命关天，要不劳烦您再看看。工作人员也明白这是不能马虎，立即看向屏幕。和你确定下，孟小琪，女，22岁，端城5县人，是这个吗？是的，是的。那就没错，他早上被领走了。听此，江瑞刚还笑着的脸瞬间木了下来。请问一下，是谁认领的呀？不知道，我们这只负责录入信息，具体你去3楼问。哦，谢谢呀。
小伙子，中午别人都下班了，你2点半再去吧。我如果打车的话，是不是？他呆滞的在窗前站了好一会儿，久久才走向大厅座椅，一坐下便满脸懊悔。我为什么要节约那一点点车费？为什么连给他收个尸也做不到？低语时，他眼眶逐渐发红。为什么？这一切都是为什么？从小到大，江瑞经常做一个关于天爵的梦，久而久之，他想要从书中找到这一切的答案，便开始研究关于道的书。先生，先生！突如其来的喊声将江瑞从回忆中拉回。啊，怎么了？先生，我看你脸色很差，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应付一声后，他迅速起身离开，不愿被人看见这副模样。师兄，这人事半过河，恐怕活不过今晚，你是要救他吗？年轻男人看着江瑞背影，摇头轻叹。太晚了，3伙见面，鬼气入体，届时百邪缠身，救得了他一时，救不到他一世。江瑞到家时已是下午5点，一进屋就开始忙活着，忙前忙后小2个钟头，一桌丰盛晚餐摆在了桌上。该点蜡烛，吃蛋糕了，一晃20岁了。随后拿起筷子，蛋糕当主食，大鱼大肉往嘴里送着。上次兼职就和他说过，把赌戒了，哪怕戒不了，也别在过马路时下注。刚找了个工作，结果出门就被撞了。之前听他说有个读大学的妹妹，应该会把他领走吧。这顿饭足足吃了1个多小时。江瑞打了个长长的嗝，面露享受之色。舒服，这下不亏了。8点了，该准备了。说完，起身走进卧室，再次出来时，手中多了个纸箱子。他坐回沙发，将箱子放在脚边，之后开始惬意地刷着短视频。我应该能活吧？不，我一定要活。话音刚落，一阵轻微冷风从半开的窗户吹来，江瑞感觉有些发凉，情不自禁打了个冷战。谁啊？虽然知道是谁，江瑞还是先喊了一声，并无人作答。房门依旧有节奏地响着。谁啊？说话。江瑞也没着急开门，他闭眼深呼吸了一下，随后缓缓睁眼看了看桌上的3块豆腐，接着又朝不停作响的大门望去。来了，别他妈敲了，敲坏你不赔老子阉了你！他不仅语气暴躁，走姿和表情也显得格外愤怒，好像故意做出的一般。他一把拉开大门，大晚上敲个坤巴，不知道老子这门是个古董。嗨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特么有病是不是？让你别来你还来，还特么不要命的敲，当我没脾气是吧？王辉的吸气声很沉，一动不动地盯着江瑞。他正欲开口，江瑞转头就走向屋内。来都来了，正好我搞了桌饭，今天便宜你了，下次再敢不要命的敲我们，看我不砍断你的手！江瑞骂完也没管他，怒冲冲地坐到沙发上，刚一坐下，他都没听到半点脚步声，就见王辉已一动不动地站桌边，还直勾勾地看着他。朋友为了拉我当替身，竟引诱我过马路，殊不知早已被我识破。晚上我做好一桌子菜，坐等鬼上门。看个锤子，我刚吃完没来得及收，你要吃就吃，不吃拉倒。今晚的江瑞像变了个脾气，出口就是国粹，时刻都是恶狠狠模样。给我吃的，那不然给谁吃？除了你这屌毛，还有谁会来蹭我饭？赶紧吃，吃完老子要收了。王辉僵硬地转了下头，有些呆呆地看着一桌子丰盛饭菜。他想开口说些什么，但又停住了。好，那我先吃。说完，王辉走到桌子前，木讷地坐下。对呀，好香！你怎么知道我好久没吃东西了？一旁的江瑞隐蔽地皱了皱眉，他一直都在仔细盯着王辉。王辉风卷残云般吃着，边吃边不停拉着个嗓子。好好吃，好好吃。王辉吃得特别快，不到10分钟，一桌子饭菜便没剩多少。谢谢你，江瑞。即使我最近确实没钱吃饭了，不过你放心，我工资一下来就请你吃大餐。不急，来一支。王辉脸上已经有些不好意思，但还是接住了烟。江瑞前轻单手给他点燃，同时另一只手下意识用指尖触了下掌心，发现全是汗，前脚掌也不听使唤的撑起，微微抖个不停。谢谢你啊，江瑞。期间2人都没再说话，王辉惬意地吞吐着烟雾，江瑞则是后背直冒冷汗的仔细盯着他。王辉正想说点什么，江瑞又强撑着身子赶忙拿起桌上豆腐，来点不？今天磨的特别鲜。就这样，准备说话的王辉还是没能把话说出来，他2眼放光地盯着豆腐，还凑近不停地闻。香吧，老子今天挣钱了，请你吃，尽管吃。姜什么姜？这是豆腐，再不吃可不新鲜了。王辉的话再次被江瑞打断，他看着眼前白花花的豆腐，就像穷鬼看见发光的金子。好。王辉应了一声，便一把夺过豆腐，大口大口地往嘴里塞。好吃，好吃。一大块豆腐被他3、2口囫囵吞下，还露出意犹未尽的表情。江瑞，还有吗？没了。见他吃下后，江瑞深呼一口气，暗自紧绷的神经也松了一些。江瑞，殡仪馆那边我已经入职了，他们说可以带一个朋友，你跟我走，我现在带你去面试。没兴趣，不去。对面的王辉就像听不见江瑞说话般，继续重复着，声音哀怨且拉得很长。江瑞，我老板让你和我去入职，快走吧。不去，你特么聋了吗？江瑞，跟我走吧。王辉冰冷一声，竟要起身来抓江瑞，不过他却怎么也站不起来，而且手也无法动弹。江瑞，老板等急了，你快跟我走。走你老木，快跟我走啊！王辉猛然低沉一声，整个人也随着这声低吼骤然大变。你特么都已经死了，入毛线的值。王辉，怎么说也相识一场，既然你不仁，那就别怪我不义。江瑞大喊一声，他迅速朝纸箱子里摸去。是你逼我的。江瑞红着眼，一把全身漆黑的杀猪刀被他握在手中，慢慢的走到王辉身后。我答应过我爹，要好好活着。
咬牙愤喊了一声，他便举刀砍向王辉。老子昨晚就知道你是鬼，大白天还故意把我往货车上拧，你真当我没看见你吗？你这个杂碎！随着黑气冒出，王辉不停地发出痛苦低嚎。这把刀是江瑞从一个杀猪匠手里买来的，之所以买它，是因为一次巧合下，他发现小七很怕这把刀。20年，整整20年，就差这一个晚上，为什么你要来啊？为什么？如同煤气罐泄漏那般，黑气猛地从王辉背上喷出。咦，我怎么在这？江瑞刀都举过头顶准备砍了，却听到了一声熟悉的话音。妈呀，江瑞你疯了！你提着这么把大黑刀干嘛？快把它拿远点！王辉刚看到探过来的江瑞，就做出一副恐慌模样。咦，我咋动不了？王辉，干嘛？王辉竭力想扭动身躯逃离，表情显得极度恐慌。他觉得眼前的江瑞格外危险，特别是那把杀猪刀，让他忍不住心生畏惧。瑞兄弟，有话好说，能先把刀放下吗？你不叫我去跟你入职了，不叫我见你老板了。入职？入什么职？你都知道了。没错，我确实是找到工作了，但是呢，瑞兄弟，我也才刚进去，更不认识老板，恐怕不能带你入职。不过你放心，我混熟了，一定向老板推荐。你能先把刀放下吗？江瑞总感觉哪里不对，手中菜刀依旧握得很紧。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知道啥？瑞兄弟。江瑞仔细盯着王辉的眼睛，试图从中发现什么。你真不知道你死了？死了？瑞兄弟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刚找到工作，怎么会死？是吗？那你看看你的手，你再看看你嘴边挂的是啥？看手，我手还能？我手咋变这样了？肉呢？我他妈肉呢？我靠，这什么玩意儿掉在这儿？我的眼珠！别嚎了，你真不记得昨天发生了什么？你好好想想。昨天我记得面试成功后，他们让我当晚入职，我特别高兴。但那时候离上班还有一会儿，我就在大厅坐着玩手机，之后就听到外面有人叫我，我就想着出去看看。我越走越近，模模糊糊看到一个女人。就在我想要看清她时，突然听到了汽车的喇叭声。我擦，我被车撞了！他突然大呼一声，惹得江瑞白了他一眼。我真死了！说话间，他声音都开始颤抖，完全不愿相信这个事实。当时我飞了出去，完了，我真死了！别他妈嚎了！江瑞将刀抵到他脖子上，继续说，为啥你昨晚吃了饭就走？今天好端端要我跟你入职，是不是后来发生了什么？你不说，我一刀宰了你！别，江瑞，你把刀拿开好吗？我有点害怕。你都特么想害我了，你还好意思委屈？别给我废话，快说！我说，我记得听到喇叭声后，脑子里一直有个女人叫我。再次睁眼时，居然莫名其妙回到了家里，而且脑子里那个声音越来越频繁，冥冥中好像要指引我去什么地方。紧接着就听到你开门声，我当时特别饿，就想着找你蹭顿饭再出门。女人是不是一个穿黑色皮衣、披着头发的女人？对，那女人很凶，她身边还有个小孩，比她还凶。其他人看起来倒是和我差不多，只是缺鼻子少眼，挺正常的。然后我就记得她叫我带你过去，安排入职。江瑞看着王辉，紧皱眉头。那小孩是不是后脑勺留了一小撮辫子？没错，是有辫子。没想到。呢喃间，江瑞隐蔽地看了眼时间。你昨晚说我身上味道很熟悉，又是啥意思啊？熟悉味道？熟悉什么味道？江瑞，我想起来了，那个女人想害你，他们一会就要来了，你快跑，得赶紧找个地方躲起来。听此，江瑞脸色大变，眼神闪过一丝慌张。啊，那我躲哪去？去我那儿，你躲我屋子，他们就找不到你了。王辉显得比江瑞都急切。快去吧，他们一会就来了。但是这么晚了，你女朋友会让我进去吗？这话问的王辉一愣，停滞了一下，他才开口。你就说你有危险，他肯定会让你进去的。好，我走了。一会儿他们来了，你咋办？没事，你不用担心我，大不了我和他们拼了。江瑞神色感动，随即拿起桌上豆腐。兄弟，我没啥感谢你的，就用这个报答你吧。瑞兄弟，我刚吃的好撑还不饿，你别管我了，快躲起来吧。好。江瑞应了一声，迅速朝门边迈去。也正是江瑞离开的那一瞬，王辉嘴角勾起一丝不易察觉的阴冷弧度。我躲你老木，要是能躲，那臭女人就不会跟我大半年了。再说了，你有个屁女朋友，还骗我说刚才不记得了。不记得你咋知道不能吃豆腐？你当我是傻子吗？江瑞这次砍得更狠，每一刀都双手高举，奋力挥砍向王辉脑袋。王辉痛苦惨叫，黑气止不住地从他身上冒出，同时鬼脸极度扭曲。片刻过后，便做了一个模样阴森的中年人。你砍不死我的，一会儿我能动了，我要把你肚子挖开生吃了你。还你能动了？老子一直都有看时间，你至少还有半小时才能动。这要是砍不死你，我以后就不姓江。江瑞察觉到这鬼虽然虚弱了不少，但的确不像刚才那般痛苦了。不应该啊！你刀的杀气已经耗光，我看你还……只见他话说到一半，当场哑巴了，嘴巴大大张着，发不出一点声音。你哪来那么多杀猪刀？哪来的？当然是买的。没跟他废话，江瑞举刀继续暴劈。别砍了，我错了，我刚和你开玩笑的，我这就走，绝不会再来纠缠你，立马就走。你自己走多慢啊！我送你走吧。随着一声能穿破耳膜的痛苦嘶吼，男人坐的位置显出一个像被烧过的人形印记，而后他彻底消失不见。死了吗？还真是难杀。这算是江瑞第一次与鬼正面交锋，说一点不害怕是假的。他心有余悸地喘着粗气。他既然不是王辉，那王辉去哪儿了？而且怎么觉得他这么眼熟？我肯定在哪见过，一时又想不起来。他们竟然是一伙的，为什么他会先来？
一时间无数疑问袭来，但眼下没精力想那么多，得想办法熬过今晚。他看了眼时间，又从纸箱子里拿出个正方形小盒子，之后就像刚才那样坐着，连门也没关。坐着坐着，江瑞有些犯困，恍惚间，江瑞沉重的眼皮缓缓塌下。再次睁眼时，江瑞傻眼了，周围是人声鼎沸的火锅店，而他则像个局外人一般看着这一切。熊孩子火锅店各种做，父母非但不管，甚至还口出狂言。不料竟遇到狠人，直接教他做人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。你好，能不能看好小朋友？刚才差点把我绊倒，要是汤底洒在别人身上怎么办？你算老几？我怎么教小孩轮得到你指手画脚？端盘子就好好端你的盘子。不会教就别生，差点把我绊倒你还有理了？烫到别的客人你负责。老子负责就负责。你刚说什么？什么叫不会教就别生？有种你再说一遍。就是你个穷逼服务员，也配教我们怎么管孩子？老板呢？老板给我过来！你不教，有的是人替你教。我穷怎么了？你个发瘟的老母鸡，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小兔崽子，信不信老子今天就送你点医药费？江瑞虽然珍惜这份工作，但都被人骑到头上拉屎了，哪会认怂？老杂毛，老子今天非要杀了你！这一巴掌彻底激怒江瑞，刚准备还手，便被同事死死拉住。男人见此更是嚣张，还想继续冲上来打，却被经理拦住。老板，实在抱歉，年轻人不懂事，我替他给你赔罪。今天这顿给你免单，你别和年轻人计较。期间，男人仍在骂骂咧咧，经理则是不停道歉。10分钟后，经理找到江瑞，没有责怪，只是叹了叹气，告知他被开除了。OK。江瑞也没多说，脱下衣服就走。反正他也不是第一次刚找到工作就被开除。刚走出后厨，便在自助水果区看到了熊孩子。他拿起苹果咬一口，又放回去，一直重复。江瑞灵机一动，嘴角挂笑的朝男孩走去。小朋友，你真棒，你爸爸也厉害，刚才我都被你爸打了。男孩没说话，表情却已经透露着得意。我和你说，你爸是这里面最厉害的人，谁都不敢惹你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你想干嘛就干嘛，看谁敢管你。画面中，江瑞看着自己离去时，在门口与2个中年男人错过。没多会，男孩就踩到凳子上，开始又跳又喊，闹着闹着，扯起桌上餐巾纸，到处乱丢。纸巾很快被熊孩子丢完，又端起茶杯，喝了一口后，将水从嘴里吐出来。能不能管管这熊孩子？从进来就吵得人头疼，现在还把水吐锅里，还让不让人吃饭了？我家孩子就吐了，怎么着？不就是个锅底吗？老子又不是赔不起。回怼完一声，男孩父亲便朝服务员大喊：“给他俩换10个锅底，算我账上。”男人见这父亲居然是这种态度，更生气了，还想继续说点什么，却被同伴拉着坐下。吃个火锅都不安分，有得吃你就吃，唧唧歪歪跟个娘们一样。此话一出，男人当即又站起，另一人则是将他死死拉住。算了，何必和这种人置气？卧槽！刚才还在拉同伴的男人瞬间暴怒，他一步上前，蛮横将男孩从沙发凳上揪过来。老子特么叫你脱！他抓着男孩脑袋，直接就往那滚烫的火锅里按。男孩父亲大惊失色，赶紧冲过来制止男子。在他还没反应过来时，男人掏出一把跳刀，对着男孩父亲连捅10刀。有钱是吧？今天你有多少钱都买不回你的命。旁边的孩子母亲早已被吓呆，而男人显然也没打算放过他，上前拽住他头发，野蛮地拖到跟前。你不会叫，那就投胎好好学。说着一刀插进他胸膛，女人倒地。10分钟后，店里涌进大批警察和医护人员，而2名男人也早已不见踪影。难怪呢，难怪我那天在门口蹲了那么久，一直到关门都没看到他们出来，原来是被杀了。刚感叹完，江瑞顿觉眼前一晃，四周再次变了样。这次一眼就发现了自己坐在最后一排，正缩着身子睡觉。这不是我第一次进城坐的那辆车吗？江瑞像个透明人站在车中间，没一人能看到他，如同一个局外看客。怎么会是他？他咋会在这？江瑞居然看到了刚才他杀的那个鬼，就坐在女人前面，正看着报纸。看着看着，他摸出支烟点燃。但车里抽烟开窗户啊，我坐车闻不得烟味。男子瞟了他一眼，看表情显然没打算搭理大妈。师傅，有人在车里抽烟，你管不管？一会我吐车里，你可别怪我。大妈也没打算善罢甘休，语气十分强硬。后面的江瑞正想开口说点什么，注意力却被前面皮衣女人吸引。他皱了皱眉头，随后摸出手机按了几下屏幕。10分钟后，熄火，开门。7、8名警察，个个手里举着枪，小心翼翼地朝小巴靠拢。别动，都别动！警察同志，是我报的警，就是我前面穿黑色皮衣的这个女人。闻言，众人齐刷刷看向女人。别动，把手举起来。警察同志，我干嘛了？我手里抱着孩子，咋举手啊？警察同志，他没带毒品，但是他是人贩子，那个小孩就是刚被他拐来的。这句话瞬间引爆车内，饶是警察也愣了一愣，没敢放松警惕。很快，女人和江瑞都被控制住。警察同志，真是我报的警，我怕你们来得太慢，人贩子跑了，才说这有50公斤毒品。这不，你们来得多快，不到10分钟，来这么多人，这下人贩子跑不了了。你知不知道报假警是犯法的？警察同志，我知道你很生气，但你先别气，能不能听我说？说完咋处理我都行。江瑞抱着头抬起脑袋，真诚地看着警察。这女人是个人贩子，她手里的孩子就是刚拐出来的，现在抓她就能救孩子一命。你胡说！警察同志，你们可千万别听他胡说，我都不认识他，孩子明明就是我的孩子，这人连警都敢乱报，8成是个疯子，你们可千万别信他。警察没做声，开始仔细观察起女人，发现她仅是表现出恼羞成怒，并无其他异样。哟，你心理素质还挺强。江瑞见此，情不自禁地调侃了一句，随即信心满满地看着警察。
警察同志，这么冷的天，他自己都穿了件厚皮衣，而这个婴儿却只是薄薄一层襁褓，哪个母亲会这么不心疼自己孩子？况且从我上车到现在，这婴儿就没发出过半点声音。我家小孩吃饱睡着了，你没带过孩子，你懂什么？睡着了，刚才有人开窗户抽烟，我都被吹醒了。距离更近的婴儿却一点反应没有，怎么着？他比我还能睡？警察同志，我怀疑他被打了药。你放屁！我家小孩生病了，我就是特地带他去城里看医生的。江瑞像看傻子一样看着女人。看病？这么小的孩子带出门，就算出门急没准备衣服，奶瓶奶粉该准备吧？我就姑且算你喂的母乳，但我坐后面这么久了，我可没闻到你身上有母乳味。警察同志，你们看他耍流氓！我家小孩是因为突然发病，我为了赶车，着急出门才先带小孩看病，吃的穿的，孩子他忘晚点就会拿过来。女人说着说着眼泪就掉了下来，还蹑手蹑脚的准备摸手机。你们不信的话，我现在就给我老公打电话证明，我们就在这等着。不过我先声明，我小孩是急性发病，倒是孩子有个3长囊的，我一定要告你们。听到要担责，警察眼中明显闪过一丝犹豫。不用这么麻烦，警察同志，我敢打赌，他到现在都不知道婴儿性别，你只需询问他婴儿性别，便能知道他是不是人贩子。你平白无故冤枉我一个带孩子的女人，现在还耽误我孩子看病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真是没天理啊！这么多人欺负我一个女人。这声泪俱下的一幕，看得江瑞一脸黑线。同志，别哭了，这要怪都怪他乱报警，没人欺负你。这样吧，既然你着急给孩子看病，坐我们的车，我们送你进城。不用了，我和我老公约好在车站会合的，不然下车后太冷了，孩子扛不住。好，那你别太伤心了，都是我们的不对。正值这时，上一秒还在好言安慰的警察突然动手，一把夺过孩子，而后另外一个警察火速上前摁住女人。你真当警察叔叔是傻子啊？别人早就看到了你的高跟鞋，着急出门，没时间带孩子衣服，有时间穿高跟鞋。江瑞说的没错，能在这么快出警的警察，怎么会没有洞察力？之前一直没动作，只是怕女人伤害到婴儿。江瑞则是看着1年前的自己走下了车，而他仍待在车里，车辆也终于发动，继续朝城里驶去。真特么服了，抓个人贩子就不知道下车再抓，非特么得在车上瞎耽误功夫，这要误了我的事，我非找那臭小子麻烦。就是不知道下车后再报警，自己想当英雄还把我们也拉进来。车上乘客无一不在抱怨，不知是想射出了神，司机过弯居然没减速，小巴车冲破围栏就从山坡上滚下去。原来如此，我说他怎么变鬼了？感叹间，再次睁眼时，他回到了屋内，还是那么阴冷。强烈的阴风从窗户外吹来，发黄的白炽灯也在此刻闪个不停。江瑞用力拍了拍脑袋，试图让自己清醒，同时下意识看向门外。阴冷的屋内荡起一阵阵笑声，他们面无血色的脸上勾起一抹诡异的笑容。靠，笑我，给你们脸了！嗤声一句，当即从纸箱里抽出2把杀猪刀。我以为那一巴掌是还不了你了，没想到你自己送上门来。今天不把你尸砍出来，我都算你拉得干净。还有你们，他举着杀气腾腾的杀猪刀，一一扫过门口众鬼。生前是一群人渣，死了也不安生。老子今天叫你们鬼也做不成。来啊，不怕死的就来！怒吼间，他奋力挥舞了2下杀猪刀，整张脸也怒得涨红，眼中杀气明显。站着干嘛？有本事进来！这招果然有用，鬼脸迅速都沉了下来。屋内猛然刮起剧烈阴风，江瑞把双刀握得很死。好在阴风来得快，散得也快。当江瑞睁开眼的一刹那，他瞬间绷紧了全身神经。先前那些白灿灿的死人脸骤然突变，江瑞竭力压制着恐惧，让自己保持愤怒。只是恶心了些，我一点都不怕。他知道绝不能表现出害怕，哪怕后背早被冷汗打湿，表面也不能有任何异样。不就是几张烂脸，吓不到我。走，跟我们走。终于，一直沉默的众鬼开口了：“来陪我们一家。”哎，老杂碎，那一巴掌害我好几天翻来覆去睡不着，老子今天还给你！一刀砍下去，男孩不停的手居然被一刀砍断，他双刀大挥大舞，越砍越兴奋。几刀下去，被砍的那几只鬼竟都露出忌惮表情，开始后退。来啊，不是要拉我走吗？见鬼都退到了门口，他也停了下来，大口喘起粗气，怒瞪着门口。此时，门口的众鬼突然发出哀怨低吼，而后战战兢兢地挤向角落，浑身发抖地哽咽着，像是在害怕什么。这让江瑞感到强烈疑惑和不安。不许嚎，给老子都安静点！江瑞大吼一声，再次给自己提气。猛然间，江瑞耳边开始响起一阵阵笑声。你来陪我玩，你是我的。诡异笑声掺杂恐怖喊声，不停在屋内回荡。装他妈傻！江瑞比划着刀，不停环视着屋内大吼。我知道是你们俩藏头露尾，有本事就特么滚出来！他喊话气势很足，但脚下已微微发软，手心冷汗像自来水一样冒出。以为笑2声就能唬住我？臭娘们，跟了我大半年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老子早看到你了，活着老子都不怕你，现在死了老子照样不怕，有种给我滚出来！果然，此言一出，尖锐幽怨的女人笑声消失了。还有你，小杂碎，生前你爹妈教不好你当人，老子今天替你爹妈教你做鬼。正好我今天做了一桌子的菜，唯独没烧火锅，有本事出来，老子就拿你来当配菜。江瑞话音刚落，桌子猛然翻飞，锅碗打碎一地。显然，这句话彻底激怒了小男孩。这突如其来的动静令江瑞下意识躲跳2步。也正是动的这一下，他突觉大腿一凛。我操！哥，你说过我是这里面最棒的。放你老母！
江瑞第一时间就认出了小男孩，恐惧的本能让他抬腿就踢，不料踢了个空。小男孩不知什么时候出现在了门边。我妈在这。江瑞觉得小男孩的气息太过诡异，光是离他近一点都会呼吸困难。我操！还没来及细想，他再次惊呼，一张白灿灿的女人脸凭空出现在他面前。你不是不怕我吗？接二连三的暴击令江瑞有些神经失调，大脑几近于崩溃。他赶忙用刀身拍了拍脑袋，示意自己清醒。此刻皮衣女人也和小男孩一样，并齐站在门边，身后众鬼缩在一起瑟瑟发抖。我怕你个坤巴，臭娘们！我是嫌你恶心，生前丑的跟坨屎一样，死了连屎都不如。老子行得正，走得直，该怕的是你。果然，一顿臭骂后，感觉底气足了不少。还有你这个小杂碎，上次没机会教训你，今天非叫你鬼都没得做。兴许是给自己打气打得太足，骂上头的他居然主动提刀冲过去。这一刀砍在女人正脑门上，女人没有任何痛苦反应，面目凶狠。你死！他猛然怒喝，探出鬼手朝江瑞脖子抓去。好在江瑞反应快，另一把刀砍在鬼手上，这才躲过了这一掐。这时小男孩也动了，他迅速退开劈了一刀。小男孩非但不痛苦，反而勾起极度兴奋的笑容。嘿嘿，终于能吃到你了。不好吃，我要吃你！现在情况本就够危急，女人也扑了过来，她一双有皮无肉的骨手掐向江瑞脖子。死，你死！女人边掐边发出瘆人的鬼笑。好吃，你好吃！男孩疯狂地咬向江瑞。危机时刻，江瑞准备赌一把，他双腿弯曲，用大腿暂时夹住男孩，而后腾出另一只手，摸向口袋里小方盒子。我靠！哪怕被女鬼掐住脖子，江瑞也没忍住奋力骂出这一声，因为他放错了。女鬼依旧死死掐着他，江瑞感觉自己快没力气了，眼珠翻得只剩眼白。我要好好活着！怒喊一声，他把最后一丝力气全放在了拇指上，继续按了下方盒子。好难听！他尖锐的低哑声带有些许痛苦。脖子上的束缚感消失，江瑞终于松了口气，但危机还没解除，他不敢大意。小杂碎，你懂什么？给老子好好听！他死死夹住小男孩，再次抄起杀猪刀，发疯似的砍过去。你以为我不知道那撕掉我脚背的箱子是你推起来的？你是不是觉得你很幽默？你们两个败类，其实我早就看到了你们。江瑞发现，在男生诵读下砍他，冒出的黑气在成豆增长。江瑞砍得正欢，突觉眼前一黑，是女鬼又在掐他。我操，还来！他举刀往后砸去，顿时发出滋滋滋的腐蚀声响，剧烈疼痛让他缩回了手。哈哈哈，来！江瑞喊完也不再管女人，闷头继续砍男孩，仿佛有用不完的力气。大哥哥，我错了，好痛！痛是吧？痛就对了，要是不痛，我岂不是白砍了？江瑞瞪着眼癫狂大笑，仿佛他才是恶鬼。之后又是猛地劈砍，一脸虚弱的男孩猛然嘶声尖叫，力气也大了不少。江瑞知道这是对濒临死亡的反应，多来几刀，应该马上就能砍死他。就在刀即将落下时，男孩身上突然扑过来个黑影，替他挡下了这一刀。江瑞愣神的片刻，男孩奋力挣开束缚，朝门外跑去。江瑞连忙看去，发现众鬼和皮衣女鬼竟也突然不见了踪迹。他躺着看向天花板，露出了疲惫的笑容。到12点了吗？呢喃间，沉重万分的眼皮缓缓塌下。再次睁眼时，他发现自己到了一处奇怪空间，四周一片混沌。心之所成，为之法正，天绝可破，赤子问道，破。霎时间，电闪雷鸣，漆黑的夜晚上空骤然骤亮，一道道刺眼雷电在云中作闪。汉雷九将，不知是福是祸，是吉是凶。师兄，何不补？万万不可！如此天之大兆，不可亏。接上集，女鬼复仇心不死，变成前女友找上门，被我识破露真容，手持七星法器抽。江瑞猛然惊醒，他下意识地捡起手边杀猪刀，一脸惊慌地直起身来。天亮了。他愣了愣，看了眼明亮的窗外后，迅速在自己身上摸着。哎，我没死，哈哈哈，我活了，20了，没死，成了，一线被我求到了。他仰天大喊，模样比昨晚砍鬼还疯狂。20年，整整20年，你知道这20年我怎么过的吗？你绝不了我，江瑞。绝你妈！哪层楼的疯子，大早上不睡觉，疯喊什么？本还想多发泄几句的江瑞，被这突然的斥责给断了思路。活了，多亏你了，谢谢你音响哥。他之所以能活，差不多全靠音响。他也不知道音响里唱的是啥，只知道听不懂就肯定和道有关，便把它下载了。昨晚迷迷糊糊听见了一声破，是不是意味着？想到这，他赶忙跑向书桌，打开那些平时看不了的泛黄书籍。我靠，能看了，看得见了。白纸黑字，清晰明亮的印在他眼中。他疯狂翻寻着，在一本很薄的小册子最后一页，看到了天绝2个字。江瑞看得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。这么多杀，难怪从小到大，谁接近我、帮助我，都得倒霉。原来梦中的随心而动是这么个意思，让我保持善良初心，以善消恶。继续看下去，江瑞还是没看懂，不过看到寿字，他觉得很重要。天绝的寿终于破，功劳、品德弥补苦的生命终于破，弥补。我靠，该不会是说命的终点在天绝破的这一天，我苦难的命需要功德来弥补，才能继续活？他越想越慌，啥是功德？上哪找功德？
顾不得继续看下去。要是人都死了，知道天诀是什么也没用了，不敢耽误，又迅速折回书桌，手忙脚乱地翻找着书籍。找到了，斩妖除魔，不会是诓我吧？叫我去杀鬼，靠杀阿飘续命，整天和阿飘打交道，背着音响提着菜刀到处跑，这和死了有啥区别？嘴上虽然这么说，但手上已开始翻找如何对付鬼的书籍。他可不想死，翻了好一会，一本名为《邪僻》的书吸引到他注意。吴道，是不是就是我说这种普通人？可以，还给普通人留了招。江瑞心头一喜，一字不漏地仔细研读着。半小时后，他看完了7则杀鬼妙招，但却开心不起来。寸泉尺、七星柳、雷击木、虎正爪，上哪找这么些东西去？而且还只能对付刚入煞的。抱怨间，他突觉一阵眩晕。卧槽，下午2点了，光顾着看书，饭都没吃。屋内乱得不成样子，江瑞现在没啥心思收拾，他料定那些玩意儿晚上肯定还会来，必须做好准备。几口康师傅下肚，整个人精神不少。犬寸尺，1寸长的狗牙，七星柳，7条做七星，七星辟邪，专打恶鬼，打一下鬼就矮3寸，这应该够对付那臭娘们和小杂碎吧？大致看了下这些东西，发现最便宜和最容易搞的就是七星柳。正好小区大门处有棵柳树，想到就做。江瑞迅速带刀出门，大约半小时后，拉回来了10多根柳条，便按照书中方法编柳条。夜幕逐渐落下，江瑞也赶在天黑之前编好了七星柳，走到屋子中央，双手将其捧住，眼神坚毅。3火进屋着。喊完，迅速用柳条在肩头扫了一圈，又在头顶点了一下，然后咬破中指，将第一滴血滴到七星柳上。以血作引，3火进会，仙气入林，驱魔斩妖，开。数诀念完那一瞬，江瑞异常兴奋，顾不上虚弱，满脸殷切地盯着七星柳。应该搞定了吧？他像宝贝一样将柳枝缠在手心，坐在沙发上只等他们整上门。来了。江瑞皱了皱眉，右手暗自握紧手中柳条。谁呀？无人作答，依旧是不停地敲门。来得正好。他眸中闪过一丝狠绝，朝门边走去。房门打开的瞬间，江瑞瞳孔猛颤，当即眼前一亮。小琪，你怎么来了？瑞哥，想你了，我就来了呀，你不欢迎我吗？正高兴的江瑞眉峰微微抬了一下。你还知道啊？这么长时间没来找我，我还以为你把我都忘了呢。别在门口站着了，快进来屋里坐。瑞哥，你拿把刀干嘛呀？小琪有些害怕地看着杀猪刀。哦，没事。江瑞随手把刀丢到桌上。最近楼下老找我麻烦，我还以为是楼下的又来了。说着便走回沙发。小琪，真是抱歉，家里是不是有些乱？没事呀，我帮瑞哥收拾就行了。不过什么？不过我要瑞哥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我要你先陪我出去玩，我们都好久没出去玩了。他睁着一双水汪汪大眼睛，不禁让江瑞心生动容，眼神也暗淡了下来。是啊，我们的确很久没出去玩了。瑞哥，那我们快走吧，我知道一个特别好玩的地方，我要你陪我去。好。江瑞宠溺点了点头。对了，小琪，你吃东西了吗？现在饿不饿？话音刚落，2坨白花花的豆腐就递到小琪跟前。你好不容易来一次我家，我总得表示下，吃点东西再出门吧。今天刚磨的，很新鲜的，闻闻是不是很香？看着白花花、软黏黏的豆腐都伸到了嘴边，小琪下意识深吸了口气，不自觉地舔了舔嘴唇。这么些天没见，你都瘦了，先吃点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玩呀。豆腐越递越近，已经碰到小琪泛白的嘴唇。小琪眼珠直盯着豆腐，有几分犹豫，还有几分渴望。江瑞全都看在眼里。快吃吧，你之前不是最爱吃了？江瑞刚说完，小琪突然主动抓起豆腐，大口地往嘴里送。对，多吃点，全都吃完。江瑞一脸激动地看着，脸上高兴，心里则是嘀咕：这玩意儿真有那么好吃吗？看着小琪3两下就吞了一块，江瑞眉眼开始挂着笑。臭娘们，好吃吗？吃得正欢的小琪神色一怔。瑞哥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臭娘们？江瑞没说话，拿起桌上的杀猪刀，笑看着他。说你傻吧，你知道编着花样来骗我。说你聪明吧，你一点功课都不做就下脚。瑞哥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哎，我怎么动不了了？瑞哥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小琪嘴上这么说，可脸上并无慌乱。就在江瑞举刀时，他突然跑向沙发，抓起音响就丢出窗外。今天你是我的了。小琪原本可爱的脸，霎时间冒出黑气，原本温和的双眸也化作漆黑霜冻。你死！卧槽，这威力！只见刚才还龇牙咧嘴的皮衣女鬼，像被人打伤了腰子，惶恐地趴在地上，身子在不停颤抖。江瑞如获至宝地盯着手中柳鞭。臭娘们，装吃豆腐引我掉以轻心，你看豆腐时的眼神都被我看穿了，还和我装？他亲眼见过报纸鬼看豆腐的眼神是那般的渴望，可发现皮衣女鬼看豆腐时的眼神犹豫了，他就另做了打算。怎么样，还想不想再来一遍？不要！女鬼惶恐地蜷缩着身子，害怕到了极点。这大半年，你时不时在远处看我一眼，但却没对我动手，是不是因为小琪？说，还有他一直没再出现，是不是你们做了什么？说着他就准备挥鞭，吓得皮衣女赶忙哀怨出口。之前你火太旺，我煞气不够，没法靠近，而且我做的手脚每次都被你抖过，所以才远远看着你。那小琪呢？你们把她怎么了？那个女孩确实找过我，还和那个小孩打了一架，她打赢后就不见了，我和她没接触的。江瑞皱了皱眉，不太相信这女人的话，他冷笑地看着女人。你说我要是再来一遍你会咋样？闻言，皮衣女整个人猛地发抖，扯着哀怨的抽泣声连连摇头。不想被打是吧？那你就老实回答我几个问题，答完我就让你走。
你最好别骗我，不然……不会的，我都说。皮衣女完全被吓破了胆，不知道她刚经历了什么才会如此害怕。你当时不是被抓了吗？怎么变鬼了？那群接任说我是人贩子，趁我睡着用牙刷插我双眼。得，你活该。后面的我不想听。我来问你，昨天来的那群鬼里面有个叫王辉的，是不是你害的？皮衣女怔了一下，没做声。说话。是。我就搞不懂了，你找我是因为我让你被抓，他和你又无冤无仇，你害他干嘛？你吃饱了撑的。他身上有你味道，而且他能听到我声音，是因为他火快灭了。有我味道？他之前也说我身上味道很熟悉。至于后面这句火太低，江瑞则是没懂。别人火地关你屁事啊！他现在哪里知道，火既是命也是运，命有长短，运有大小，火快灭也就意味着命运到头了。女人不出手，王辉也会因别的而死。昨天中午引我过马路的那个是不是你？不是，我中午不敢出来的，应该是别人，大家都想先杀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都是被你害死的。狗屁！你们这群人渣！你拐卖小孩子，我报警抓你有错吗？你还有怨气了？你有想过那些被拐卖的孩子吗？你让我走好吗？我保证以后再也不缠着你了。别说话！江瑞用柳鞭指着他，随即拿起旁边的书。他不想浪费鞭子次数，想看看有没有关鬼的法子。万一几鞭下去没打死他，那小杂碎来了就麻烦了。你别动啊！敢动我就是一鞭。皮衣女鬼现在极度难受，蜷缩在地上不停发抖，伤口处的红色物质一直不停地灼烧着她。找到了，臭娘们，你运气好，做了这么多。咦，你咋了？怎么透明了？他看到皮衣女人的脸不再恐怖，但是却越来越透明。救！女人痛苦不舍地看着江瑞，从脚到头再迅速消失。这就死了？我靠，这也太帅了，还附带延迟伤害。感叹间，江瑞莫名感觉身子有股舒畅感。正感叹时，房门又突然剧烈震动，而且比以往任何一次都剧烈。来得正好，给老子续命。你特么！门刚一打开，门里门外都愣了。你别乱来啊！现在可是法治社会。你是谁？我前天刚搬来的，我住3楼。你来干嘛？我被吵得睡不着，我问4楼住户，但敲了半天门没人理我，我就以为对不起。胖子索性不解释了，直接就鞠了个躬。从胖子敲门到现在，江瑞都没感觉到任何阴冷和异样，见他表情也不像那些恶鬼般僵硬。不好意思，我有癫痫，一发病就爱大喊大叫。没事，难怪呢。见江瑞收了刀，胖子也松了口气。难怪啥？难怪一直喊痛，你身体要不紧？要不去医院看看吧？啥？喊啥痛？小兄弟，你从昨晚后半夜就一直在喊痛，我今天刚倒下床又听见你喊，这么痛下去可不行啊！昨晚后半夜？江瑞皱了下眉。你确定是你楼上？肯定啊，我还特意站在床上听你疼成那样子，我昨晚一晚上都没睡着。胖子住3楼，他楼上就4楼和5楼，可江瑞根本没喊过什么痛。江瑞立刻便想到什么，除了痛还喊啥了？胖子一时也描绘不清，索性就模仿起来。哎呦，好痛！他把声音拉得特别长，表情也情不自禁勾出痛苦。江瑞看着没忍住笑了笑。与其被那个小杂碎找上来，不如我去找他，早杀早解决。小兄弟，别笑啊！你真这样喊的？其实吧，我一个大男人是无所谓，就是我有个老母亲，她老人家身体不太好，要不咱去医院看看？我知道是谁喊的了，今晚就让他喊不出来。江瑞冷不丁说了一句，转头走向书桌，将刚才翻的《天地阴阳传》揣进口袋。走吧。走哪儿？你要去医院了吗？胖子看着江瑞提着刀去医院，一时觉得自己遇到了疯子。江瑞没理他，很快来到4楼。王辉门前似乎比别的地方更冷，这感觉江瑞再熟悉不过。胖子，把门撞开。什么？撞？磨蹭什么？你别激动，别激动。我叫你撞就撞，出事了我负责。昏暗楼道中，举着刀的江瑞让他很是害怕，特别是知道江瑞还有病。别激动，我撞。他心想着，要是出事了，就说自己是被逼的。门打开的这一瞬，微微扑面的阴冷顿时让江瑞紧住心神。我操，兄弟，不关我事啊，都是他叫我撞的。王辉，原来你俩认识啊，兄弟，你咋大半夜不睡觉，在那蹲着干嘛？吓我一跳。而且刚才我敲门，你咋不理我呢？江瑞，我昨晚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想的，不知道怎么救。你别杀我不想再死了。王辉表现得比胖子还怕，身子不停颤抖，缩在墙边。杀你！兄弟，你要杀他？别啊，你还年轻，可别冲动。有什么事我们坐下来好好谈，千万不能做傻事。你别废话，给我站那边去，敢乱动，我先砍你。他担心胖子以为他是杀人犯，会上来抢刀牵制他，给王辉可乘之机。你听见没？马上给我站过去。好，小兄弟，你可千万别冲动，我过去，我现在就过去。见胖子没了威胁，江瑞才看向王辉。王辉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之前你掉进河里，要不是我出手，你早淹死了。昨晚为什么和那个臭娘们来害我？王辉身子不停颤抖，连忙低头摇着脑袋，像个做错事的小孩。对不起，我也不想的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好痛！江瑞眯眼仔细盯着他，同时还警惕着周围，他担心小男孩也在这。这换谁不痛？感叹间，他不禁联想到什么，立即惊恐地看向江瑞。不会是你砍的吧？现在的小年轻也太狠了，是真下死手啊！王辉，到底咋回事？那天晚上你吃完饭离开后发生了什么？你不说清楚，我马上杀了你！你最好给我闭嘴，不然连你一起砍！江瑞眼神冷厉，当即将胖子嘴边的话噎了回去。
江瑞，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我真的不知道，那晚我被他叫过去后面啥也不记得了。等我睁眼时，觉得胸口好痛，还看到你一直在砍他们，然后就被你吓跑了，但又不知道该往哪儿跑，我就跑到了这儿。听完这些，胖子嘴巴张得巨大，人都被震傻了。砍他们，还一直砍。他现在100%确定江瑞是个变态杀人狂，脑中已开始盘算如何逃跑去报警。我警告你，你待在哪儿，我保证你没事，但要是乱动，我保你先死。江瑞的话音不大，但听在胖子耳中却如一声惊雷。放心，我一定不会动的。昨天中午，慈山殡仪馆门口叫我过马路的是不是你？王辉赶忙摇头，没有。虽然我啥也不记得，但我白天不敢出门的。如果王辉说的是真的，那人应该就是报纸鬼了。他之所以要搞清楚这件事，是因为当时他感受到身后有人拉了他一下，他怀疑帮他的是小齐。江瑞眉头紧锁，并没完全相信王辉。你知道是谁砍的你不？我不知道。说着，王辉畏畏缩缩地看了眼江瑞手里的刀。不过我觉得可能是你砍的，但我不怪你，真的。江瑞，我好痛，我好想小月。见王辉表情哀苦地望着他，江瑞语气情不自禁地缓和下来。那你知不知道你已经死了？这次王辉没接话，眼神迅速闪过一阵落寞。看来你知道了。那你前天来我家吃饭那会儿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那会儿我还纳闷，明明刚刚才面试完，不知怎么的2下就跑了回来，然后当时觉得特别饿，身上又没钱，就想到了你。对此，江瑞白天看到过，横死之人带着一身怨气，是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的，除非怨气化了。那你为啥去找那个女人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在你家吃到一半，就感觉一直有人喊我。江瑞这时彻底懵了，他无法理解为什么有人喊就得去，殊不知王辉是被那女鬼害死，还带着怨气，自然会被那女鬼控制，而江瑞那一刀刚好砍掉他的怨气，便令他清醒了过来。江瑞，我真的好痛，也好想小月。痛你活该，你想他，去看他不就行了？我找不到路。二人一问一答，把一旁的胖子下巴都惊掉到地上。死了，还前天。看着脸色煞白的王辉，再结合之前听到的那种哀嚎声，他壮着胆子小声问：兄弟，你死了？王辉缓缓转头，脸色煞白地盯着他。对啊，每到夜晚，楼上就会传来哀嚎声。为了查明真相，当我来到楼上时，才发现一切竟然都是骗局。江瑞，你能帮到我吗？我好想见小月，而且我不想在这待着了。我觉得我有要去的地方，但不知道怎么去。你说的是去轮回？我不知道，但我待在这很不舒服，我不想待在这。一时间，江瑞陷入纠结。他原本打算问清楚后就把他杀了，但看他这个样子，有些于心不忍。你这有香没？王辉愣了愣，随后指向前面箱子。抽屉里有，你拿香干嘛？还能干嘛？帮你见小月，送你去轮回。真的？你真的能帮我吗？你怎么突然不痛了？你别过来。嘿，兄弟，其实我今天没那么痛了，我故意装的。他话音未落，江瑞右手瞬间蓄势待发。兄弟，你别那么紧张，我绝不可能害你的，我刚说的那些都是真的。那你为啥骗我？昨晚我莫名其妙跑回来后就知道自己死了，而且一直良心不安，想回去看看你。不过你屋子里那声音听得我很不舒服，就没敢去。这和你骗我有啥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。刚才我感觉到那女人又来了，但突然又不见了。我觉得是你把她杀了，就想着你连她都能杀，应该能帮我吧，所以我就叫了2声，想让这个胖子去找你。话说到这，王辉是又严肃又真诚。江瑞，我发誓我绝对没想害你，也不想害别人，但我在这待的实在不舒服，你帮帮我行吗？我想去见一见小月。然后他为了证明自己，还主动推到墙角，把双手举得老高。你最好没骗我。江瑞冷了他一眼，盯着他缓缓走向抽屉，拿出一把香。你先等会儿，我现在还不会，等我学会了帮你。你现学？那咋了？好吧，也只能这样了。江瑞抽出3支香点燃，没再管王辉，便开始学习渡鬼。王辉则是不停地吸气，不多时，那3根点燃的香以诡异的速度在燃烧。还好，兄弟，还好什么？还好你头七没过，还能去看看亲人。要是过了会怎样？你又没过，你着急什么？你这有毛笔、黄纸、朱砂没？王辉摇了摇头，无奈地看着他，表示压根不知道这些是啥。送你下去的话，3根香就能搞定，但送你去见小月得要那几样东西。没别的办法了吗？有，不过得要有道行，但我没有。那咋办啊？江瑞，你一定要帮帮我，我爹妈死得早，小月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不看她一眼，我放心不下的。没有的话，去买不就行了？不过今天太晚了，明天买了再送你去。对哈，我一着急都忘了。对了，江瑞，我刚想起来个事，我觉得必须和你说一下。啥事儿？那晚我去你那吃饭，当时看到你肩膀有2个手印，手印的味道不是那皮衣女人的，也不是那晚被你砍的那些鬼的，我觉得你要小心点。什么味道？是不是有点像中药味？不是，是一股女人的香水味。香水？女人？江瑞开始回忆起从殡仪馆回来那晚，当时没见着什么女人，也没闻见啥香水味啊。突然他想到什么。对了，我上出租车时，那司机看着车外，问过我女朋友咋不上车，难道是那会儿？江瑞眯了眯眼，看来还有高手。我之前只见过那人贩子和小杂碎，这女人又是哪冒出来的？之后江瑞点了点头，知道，多谢了。走之前，江瑞看了眼地上的胖子，也没多说，挪步走了过去。别装了，再不起来，他可过来咬你了。你别过来啊！大叔，别人压根就没怎么着，是你自己吓自己。你看，从头到尾他多看过你一眼吗？还不是你自己主动找他搭话的。他真的是鬼吗？
江瑞嘴角一笑，随即故意扭曲着表情。他不是鬼，我才是鬼。救命啊！胖子被他吓得哇的一声，扭头就朝门外跑。王辉，明天买那些东西得要钱，但是吧，我的经济条件……对此，王辉再懂不过了，他遗憾叹了口气，眼神悲切地看向卧室。我床垫夹层里面有张卡，里面有5万，你取1万块钱买东西，剩下的帮我转交给小月行吗？太多了，虽然我没买过，但应该要不了1万那么多。剩下的就当做我感谢你的。你要是不好意思，那就给我烧几条华子，活着时舍不得抽，如今也奢侈一回。行。次日，江瑞在手机上找了家红白喜事店，将所需物品全部买齐。老板，定神香还有没？就在江瑞准备拎着东西离开时，店门口走来了一男一女。师兄，你看，竟有这种事。男人也皱了下眉，颇显好奇地打量起江瑞。看够了没？不好意思，我看先生你气色好了许多，一时有些好奇，是我失礼了，抱歉。江瑞只是哦了一声，没过多交流，提着东西离开了店子。师兄，你上次不是说他没救了吗？可我看他3火好像长起来了，尸斑也退了许多。男人眯眼仔细盯着江瑞背影，想必是有高人出手。上次见他时，说他黄土埋到眼睛都不为过，就算是师傅出手，恐怕也无力回天。不知是哪位高人，能让他3火再有回火之时。师兄，你是说救他的人比师傅都厉害？年轻男人这次没回答，只是略微出神。出神间，突然又见江瑞急忙地折返了回来。老板，我也要1包定神香。他虽不知道这是啥，但能确定眼前这2人是道士，他们都买，没理由自己不买。刚才咋不说让我跑来跑去好玩？老板随即把一小捆东西先丢给了年轻男人。涨价了，3000。3000，算了，我不要了。3000买几根破香，我吃饱了撑的。这一操作秀了老板和旁边2人一脸。靠，买不起你问什么？拿我开涮是不是？站住，你别走！老板追出门口，破口大喊：老板你好，方便告诉我一下，他刚都买了些什么吗？打听着干嘛？别人买啥关你啥事？老板吃了年轻人一句，随即一脸冷漠。小城头咋样了？死了没？有劳老板挂念，不过自从1年前师傅他老人家回关养伤后，我也时常联系不到他。老小子命还挺硬，这都没死。多谢老板关心，我们就先告辞了。走走，赶紧走，别等着我做生意。临近下午，江瑞才回到出租屋，没做休息，吃完饭便开始看书。期间，江瑞为了避免小男孩敲门，索性直接将门打开。看得正起劲，屋内突然升起一阵冷悠悠的凉风。兄弟，我能进来吗？江瑞点了下头，站起身来，冷不丁地说了句：今天我看见你哥了。我哥？我靠，你不会是被骗了吧？我哪有什么哥啊，我就一个妹妹啊！你不会把钱都给他了吧？见他一脸急切的模样，江瑞笑了笑：逗你的。说完，他藏在身后的右手也松了松。靠，快被你吓死了！兄弟，我啥时候能见小月啊？现在。江瑞将早已经备好的黄纸、毛笔、黑墨还有香拿出。告诉我你的生辰八字，再把你妹妹地址告诉我。王辉一边说，江瑞一边用毛笔写，写好之后便将黄纸点燃。魂归故，子见金，赤。火焰是蓝色的，且烧得很快。刚一烧完，江瑞又迅速点了一根香。也正是此刻，王辉开始左右张望着。小月学校，小月学校在那边。知道了，我知道怎么走了。他兴奋地看向窗外，不停喊着：去吧，香烧完之前必须回来。见到他后，站他枕边说你回来了，就能入梦。王辉激动地点着头。好累，好累，我先去了。话音刚落，一阵凉风往窗外吹去，王辉便不见了踪影。他走后，江瑞继续看书。家鬼还能这样？这一篇讲的是人养的鬼，家鬼又称邪鬼，是指在人为干涉下形成的鬼。这下勾起了江瑞兴趣。五鬼运财，同音冻灵，三鬼抬床，怎么感觉像邪术？不对，哪有邪术，只有邪人。自语几句后，他又扎进书里，看得神色飞舞，如同发现了新大陆。正看得起劲，又是一阵阴风吹来，江瑞当即握紧右手，看向门外，同时也看了眼烧着的香。该回来了吧？自语一声，见门口没啥动静，江瑞起身拿起杀猪刀。好痛！门外断断续续传来凄惨抽泣。江瑞看了眼手中七星柳，而后缓缓朝外面走去。谁在那儿？黑影动了动，缓慢转过头来，江瑞一眼就认出了他，是那个小巴司机。救我，我好痛！我只是报警抓了个人贩子，不料却导致车上99人全部丧生，而司机变成鬼，为了报复我，故意设下圈套引我上当，我也只好将计就计。怎么救你？那个小孩疯了，他把他爹都吃了，还把车里几个人也吃了。刚才还想吃我找不到地方躲，所以就躲到了这。求求你救救我！说着他就准备贴过来，不过看到江瑞高高举着的杀猪刀，又停下了脚步。躲我这有用吗？要我怎么救你？有用，他追了我很久，我情急之下就往你这跑，一进楼他就不敢进来了，现在只敢在楼外面守着。他在楼外面？江瑞突然想到什么，该不会是因为这个王辉才一直没回来吧？那我要怎么救你？你把他杀了就能救我了。好，我救你。江瑞想都没想就应了下来。那你带路，走前面，我这就下去砍了他。司机完全没料到江瑞这么好说话，眼中闪过一丝惊喜，迅速站了起来。好，你真是好人，我这就给你带路。等会儿我去拿个东西。江瑞迅速折回屋内，拿了个小盒子揣在兜里。带路吧。
司机忌惮地看了眼小盒子，好，他就在楼外面那个树下。你这么厉害，一定可以杀了他。司机声音虽然又沉又哑，但能感觉到他有些兴奋，没了先前那种凄惨落魄。很快，一人一鬼前后走出大楼。在哪呢？就在那儿，就在那儿。司机激动地指着前面那棵树，江瑞则是仔细看着。哪儿呢？我咋没看到？你现在不就看到了？你早有准备，给我死！被砍了一刀的他，面目更加狰狞，歪着头继续扑来。没声音帮你了，看你今晚怎么死！嘿嘿。江瑞闷声边砍边吐，一刀刀下去，杀猪刀的杀气越来越少。你杀不死我的！司机诡异地笑着，眼神异常兴奋。糟了，没办法了！江瑞大喊一声，把刀一丢，迅速朝旁边跑。司机赶忙追赶，就在他鬼手即将抓到江瑞时，突然被一道黑影撞开。我又来找你玩了，你来陪我玩。小杂碎，你可算出现了！兄弟，你快走，我挡住。就在王辉要冲过来帮忙时，江瑞一边打的小男孩猝不及防，这边打完没再管男孩鬼，又以极快速度奔向司机。刚冲过来的王辉都懵了，忌惮地看着江瑞手中的鞭子。兄弟你……江瑞没管他，而是快速来到男孩边上。王辉，你见着你哥了？见不对啊，江瑞你咋了？我是去见我妹。听此，江瑞微微松了下眉。不好意思，刚才被吓到了，记错了。与此同时，凄惨刺耳的叫声在周围响起。小男孩面目狰狞的脸和胸口上，深深印着2道骇人的口子，伤口处附着有一层红色物质，不停灼烧着他。兄弟，我刚回来的时候看见他在门口，我就没敢过去。江瑞没接他话，为了防止男孩鬼逃跑，又给了他腿上一鞭。小杂碎，还知道引我出来？不过蠢猪就是蠢猪，当初我一句话能让你死，今天一句话照样让你死。收拾完男孩，江瑞又朝司机走去。他只挨了一鞭，但看着比小男孩难受许多。你刚在我门口不是叫好痛吗？现在愿望满足了，开不开心？大师，我错了，放我一马，我立刻就走。大师，求求你高抬贵手。那个女人也是说让我放她走，按理说挨一鞭虽然痛，但也不是不能跑吧？都是躺在地上，让我放他们走。江瑞哪里知道，这七星柳又叫缠鬼鞭，打中就别想着跑，何况他还打的是缠龙结。我真是纳闷了，你一个司机自己把车开下山来找我干嘛？此话一出，司机挣扎着痛苦鬼脸，恶狠狠瞪来。都是你，要不是被你耽误，我怎么会死？好，是我，那你好好享受，看你这实力，应该享受不了多久。江瑞嘲讽完后没再管他，重新走向男孩。有些人呢，就是天生的坏，和年龄无关。像你这种畜生，说你是畜生都侮辱了畜生。男孩不停扯着脑袋嘶吼着，像是在挣扎着什么。嘶吼几声后，他嘴里开始发出可怜的哭声。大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好痛，我以后一定改。你哪是知道错了，你只是知道痛了。江瑞其实还想再来一鞭的，但七星流只剩2鞭，不能浪费了。在他走向男孩时，那边的司机从脚到头渐渐开始变得透明。我一定不会放过。和那皮衣女人一样，小巴司机话没说完就完全消失，而挨了3鞭的男孩仍在哀嚎，这让江瑞有些意外。吃了亲爹的果然厉害，看来还是没人性的畜生皮比较厚。小男孩撕裂着嘴巴，恨意滔天地盯着江瑞，没一会也开始变得透明。眨眼功夫，四周重新归于平静。也正是此刻，先后2股令人舒服的气雾钻进江瑞体内。江瑞，他死了吗？怎么样，还顺利吧？我给小月托了梦，说我要走了，让他以后好好的。那就好，你在这等我，我上去拿东西，然后送你下去。很快，江瑞提了一堆东西下来。兄弟，送我下去要这么多东西吗？江瑞笑了笑，当即从袋子里摸出条华子。送你下去呢，要不了啥东西，不过你在上面穷了一辈子，总不能让你光着手下去吧？说完，他把袋子提起，噼里啪啦倒出一大堆东西。兄弟，这烟下面可能没有，可以理解，但没必要买这么多东西吧？给我烧几张1万冥币不就好了？我拿着钱，自己想买啥买啥，多方便。你懂什么？之所以没买冥币，是这玩意儿动不动就上亿，导致下面通货膨胀的厉害，现在都不认了。现在下面最管用的还得是黄金这种硬通货。王辉听完，两眼放光。真的，兄弟，我王辉这辈子有你这个兄弟，值了。江瑞没说话，拿出打火机把东西点燃，就那么烧着。其实你应该算我在这个城市最熟悉的人。火光摇曳之后，他们都没再说话，一人一鬼站在火堆前，就那么看着东西烧着，彼此心里都明白，东西一烧完就再也不会见了。兄弟，要有机会的话，帮我照顾这点小月。火焰缓缓退去，江瑞拿出一根香，我现在送你下去。好，烧的东西我给你加了个咒，下去后默念财通八道，东西就会出现在你手中。谢了。虽只是一句平淡道谢，但王辉心里知道，这是江瑞怕他路上被抢。江瑞把香点燃，中食指并拢，轻喝一声：尘归尘，土归土，6道入轮回，香引往生路。江瑞念完，把香递给王辉，拿着香，跟着烟气走，快去吧，天快亮了。兄弟保重。花了1下午时间，江瑞编好了2根七星柳。昨晚过后，他打算以抓鬼为生，既能挣钱，又能攒功德。18香火进屋垢，20仙攻速显灵。念完后，又拿出准备好的黄纸，随即将其点燃。真火入凡，降妖驱邪，赤。黄纸以不可思议的速度瞬间烧完，且神奇般的一点灰烬也没留下。成了。江瑞满眼放光的拿起2根七星柳，
这开关看起来挺简单，其实操作起来也没多难嘛。不知道这两边比我上次做的如何？江瑞看了眼时间，今天打算出趟门，把王回留的钱给他妹妹。临走时，他看了眼七星柳，决定将其带上。小兄弟，小兄弟，怎么是你？你不是搬家了？小兄弟，可算等着你了，你可一定要救我。救你？你咋了？胖子眼里挂着血丝，一脸疲惫。我在这等了你2天，一直没见你下来，我又不敢上去找你，今天可算等着你了。等我干嘛？小兄弟，我撞鬼了。撞鬼？江瑞眉头一皱，心中却暗喜，不过脸上则是不动声色。你不怕我也是鬼？哪能呢，小兄弟，那晚上你们对话其实我全都听见了，当时我只是太害怕才会跑，我知道你是有真本事的，这次你一定要救我，不然我死定了。哦，这么说你还遇见过没真本事的？胖子苦笑了一下，没有接话。小兄弟，你帮帮我行吗？胖子像抓着救命稻草般抓着江瑞衣服。抓那么死，现在又没鬼，说说吧，咋回事？好，我这就说。见江瑞没拒绝，他激动地点着头，赶忙松了手。最近换了新手机，剪辑快多了。大家换新后，旧的都怎么处理的？像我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，都会叫转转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那台15还卖了3500多，躺在家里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省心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转转上门回收就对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那晚见过你后，我被吓得一晚上睡不着。第2天，我就把我母亲接回了家。晚上睡觉时，总感觉有人站我枕边呼吸，我还以为听错了，也没当回事。可半夜起来喝水时，看到冰箱旁站了个人，居然是我一个死去的朋友。当时给我吓坏了，可仔细一看又不见了。第2天晚上，我回来的有点晚，家里人都睡了，可刚一开门，居然看到他坐在我家沙发上，一直对着我笑。然后昨天晚上，我又在地下车库看见了他，他这次没笑，一直瞪着我，嘴里不停地喊要我赔，要我赔。江瑞看了眼他眼眶，着实是黑得不成样子。书中有说，宁听鬼哭，莫见鬼笑。鬼哭诉冤，鬼笑。除了笑之外，他有没有冲过来咬你、抓你什么的？那倒是没有。他脸恐怖吗？恐怖，很恐怖，阴森森的，脸煞白，特别是那个笑容，快把我吓死了。江瑞听后没忍住笑了笑，实在是胖子表情太丰富。小兄弟，你别笑啊，真的很恐怖，不过比你那个兄弟差了点，他身上没伤口。虽说江瑞想攒功德，但还是得谨慎，打算摸清对方实力。你朋友死多久了？咋死的？大概有2-3个月了，是高血压，血管爆了没抢救过来死的。他死的前2天，我还和他去钓过鱼。不对啊，生老病死属于自然死亡，基本不会有怨气，自己就会下去。小兄弟，什么不对？他死之前有没有受啥委屈？应该不委屈吧，他儿子挺孝顺的，名下还有2栋楼收租，天天就是钓鱼，哪会有委屈？小兄弟，怎么了？很棘手吗？江瑞现在基本能判断出，这只是一只普通恶鬼。那倒没有，解决是可以解决。真的吗？胖子心头一喜，眼中闪出希冀。那我们走吧，我真不想看到他了。现在不太行。咋了？胖子立刻慌了，随即想到什么。小兄弟，你放心，不会让你白干的，只要你能解决，多少钱我都愿意。不是钱的事儿，我现在得去办件事，早就答应好别人的。小兄弟，你要办什么事？办多久啊？我送你去行吗？真的，我今晚不想看见他了，我再不睡觉的话，我感觉我要死了。倒是没啥大事，就是去医科大学帮朋友送个东西。那就好，小兄弟坐我车吧，我送你过去，10多分钟就到。有车坐，江瑞自然不会拒绝。喂，你俩干嘛的？你们是不是学生？想要干嘛？阿姨，我找我朋友，有东西要给他，他叫王。要找谁就打电话让他自己下来。你们在这骚扰女同学，我叫保安啦。江瑞话没说完，宿管阿姨就冷声呛过来。胖子轻轻拉了拉江瑞衣角。小兄弟，你看这时间都……他的意思是时间不早了，想让江瑞提前准备驱鬼的工具。毕竟上次听江瑞说什么黄纸啥的。那我们走吧，我改天再来。胖子连忙笑着应好，还抢先跑上前给他把车门拉开。小兄弟，注意碰到头。从小到大，江瑞还是第一次被人这么对待，总感觉怪怪的。刚一到家，胖子就神经紧张的四处张望，身子紧紧往江瑞身上靠。你家人呢？我怕他们也被吓到，让老婆带着孩子和我妈回娘家了。小兄弟，你真有把握对付他吗？要是不行的话，我会不会死啊？你把心放肚子里，安心坐这等他来就行。小兄弟，你要去哪儿？还能去哪儿？去躲着呗。我要在这儿，他不敢来咋办？那不得在这坐一晚上。你就在沙发上坐着，他没出现前别发出声音，他一出现我就会现身，放心。江瑞拍了拍他肩膀，安慰一声后走进里屋。原本关着的窗户诡异的自动缓缓打开，屋内气温降了几分。胖子吓得四处张望，一只手紧紧捂住自己嘴巴，不让自己出声，故意吓人。既然温度变了，说明他一定是来了，不过看不到他，就说明他不在屋内。一念至此，江瑞略微思考后，直接大摇大摆地走了出去。小兄弟，你怎么出来了？不用担心，那个鬼很怕我，他不敢来了。啊，真的吗？胖子顿时一喜，赶紧站起来，不过很快又皱起了眉。那如果你没在了，他还会来吗？江瑞则是瞥了眼大门处，声音嘹亮：“他已经被我吓破了胆，不敢来了，放心吧。”话音刚落，屋内猛地吹起一阵阴风，比刚才大了数倍。我要你赔！我要你赔！门边那人顶着张毫无血色的白脸，眼神空洞地盯着屋内，边喊边往屋里慢慢走来。小兄弟，救命！江瑞打量了下对方，眼睛没啥颜色，看着也不恐怖。
你别叫了，吵得我耳朵疼。你还挺恶趣味的，来了又不进来，一直躲在门外，很好玩。此话一出，那鬼愣了一下，没想到江瑞居然一点都不怕他，立刻把鬼眼瞪大。小鬼，不关你事，干捡鬼。人有生死，界分阴阳，既已身死，为何无故逗留人间，要当这孤魂恶鬼？说到这，江瑞眸光突作冷厉。怎么，人当不成，鬼也不想做了？你是谁？为什么要管他的事？我可是鬼。哼，给你脸了，我现在给你2条路：一，让我送你走；二，我送你走。说完，手指轻轻一松，七星柳立即垂落于手中。哼！病号鬼不屑地瞥了眼七星柳，还准备说2句大话，不过就这一瞥，他顿时大惊失色。小师傅，别动手，我走就是了。不走不行，因为看到鞭子那一瞬，他闻到了好几只恶鬼的味道。这就认怂了。算你识趣，不过你现在有怨气，即便强行送你下去，也无法轮回。你真是病死的。江瑞觉得他的死肯定另有隐情，他眼睛虽不像南海鬼那般浑浊，眼神却还是有着很强的执念，眉心处也有些许黑气缠绕。不是，是他害死的我。此话一出，刚才还平静的病号鬼突然情绪失控的指着胖子，他简直不是人，我之所以死了也不能下去，都是因为他。我老李，咱说话凭良心多。你先别说话，你继续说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半年前我和他去钓鱼，那会是夏天，蹲了一晚上，喂了一晚上蚊子，全身都是包。就在天快亮的时候，我终于上货了，而且还是正口，起码有30几斤，这么长一条翘嘴。老李你先别说话。胖子想说点什么，再次被江瑞制止。然后呢？这不问还好，一问病号鬼就立马满腔怨火，怒瞪着胖子。然后超鱼的时候，这傻缺给我放跑了，我让他小心点，他说他是专业个得了。他这歇斯底里的模样，仿佛把胖子吃了都不解恨。江瑞虽然不钓鱼，但听着也是有些郁闷。有这事？胖子苦笑着点了点头，不过表情十分委屈。小兄弟，确实有这事，但并不是像他说的那样。那是啥样？的确是我不小心放跑了他的鱼，但哪有他说的那么大？当时我距离最近，不仅看得最清楚，我还超了一下，最多也就2斤，不能再多了。你放狗屁！我亲眼看见的，至少50斤。听到这话，江瑞当场就惊了。刚才不是还说起码30几斤吗？怎么又变至少50斤了？胖子无奈地看向江瑞，小兄弟，其实他最开始给我们身边朋友说的是10来斤，后来听他儿子讲，他临死前说是大概有20多斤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就越来越大了。我不管，你就说是不是你放跑的吧。病号鬼越说越怒。那天回去后，我整晚睡不着，血管就是这么爆的，害到我死后也找不到下去的路，一心就想让你便宜。江瑞观察过了，这病号鬼怨气不重，但执念很深。若是靠七星柳，一边下去虽能驱散怨气，可他也会跟着没。怎么说你们也算朋友一场？你知不知道这样会害死他的？我没想害死他，我就想他陪我，我好下去。既然如此，那你明晚再来，我让他准备好鱼，你了完心愿后，我再送你下去，如何？真的？江瑞点了点头。放心，我说话算话，你赶紧走吧，你在这待得越久，对他伤害越大。好，多谢小师傅，我这就走。随着屋内一阵凉风吹过，周围也不复刚才那般阴冷。经常见阿飘的朋友都知道，阿飘除了半夜会站在你床边盯着你，也有可能会出现在你家里的任何一个角落。走了。胖子往江瑞边上凑了凑，四处张望着。小兄弟，这就解决了。你明天把鱼准备好，了完他心愿，他就下去了。是不是送他走后，他再也不会来找我了？废话，他都去地府了，还怎么来找你？行了，今晚就这样吧，你和我下去一趟，我东西还在你车里呢。见江瑞要走，胖子赶忙拉住他。小兄弟，那个我需要准备些啥？买条鱼就行了吗？哦，差点忘了，是买鱼，不过不是活鱼，得用纸鱼。纸鱼这玩意儿上哪儿买？说到这，他紧紧拉住江瑞。小兄弟，你看这样行吗？现在都这么晚了，今晚你就在这住，明天我们一起出去，而且你东西还在我车上，这样也方便，不用跑来跑去。江瑞有些犹豫，他打算回去后再看会儿书的。小兄弟，不用考虑了，这跑来跑去的多麻烦。第二天，二人走进店里，江瑞看了一圈也没看到纸鱼。老板，能扎鱼不？大概扎这么大。能，下午来拿。再加根鱼竿，来个抄网。说着，江瑞看向胖子，钓鱼佬除了这2样，还会带啥？此话一出，一直看手机的老板隐蔽地打量了下江瑞，不过没说话。那可有点多了，首先肯定是头盔，哪有人钓鱼不带头盔的？其次是小板凳、饵料、鱼箱。得，意思就行了。老板，再加个鱼箱，下午能拿吗？点不点眼？点。听此，老板眸光微微一颤，然后又若无其事地继续看手机。下午5点来拿。江瑞点了点头。老板，我买的东西很重要，别误了时辰。显然江瑞是看老板吊儿郎当的样子，他有些不放心。他怎么有炸弹？见此，江瑞也没多说，带着胖子走了出去。有意思，看来这5城又要热闹了。瞥了眼他俩离去的背影，老板细喃一声，接着又是盯着手机上的斗地主。江瑞兄弟，现在等下午拿东西就可以了吗？我现在要去一趟一个大学，你下午拿好东西后来大学图书馆找我。别啊，外面太阳那么大，路边打车的多热，我这送你过去，反正我也没事儿。最近发财了，居然又换新车了？哪有，这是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的比亚迪汉，没想到只花了9万多，比新车便宜了10万，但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这么便宜，靠谱吗？
当然，瓜兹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上高价卖了。总之听我的，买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江瑞一上车就翻看起《生生界》，在了解这些东西后，他巴不得24小时都拿来看书。见他在看书，胖子这次安静许多，一路都没说话。老哥，你在外面等我吧，我自己进去就行。好嘞，那我就在车里等你。今天是周末，现在又是早上，女生宿舍楼下来往的学生比昨天少了许多，等了好半天才等到一名女学生走出来。同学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你一下，请问一下，你认识王小月吗？她是你们这儿的学生。见对方疑惑地看着自己，江瑞赶忙解释：我是他哥的朋友，他哥去世前在我这留了样东西，我打算还给小月。你要认识他的话，能联系他下来拿一下吗？女人仔细打量了下江瑞，穿得很土，衣服也很陈旧，确实不太像学生。什么东西？你别误会，我把东西给他后就会离开，是一张卡，里面有些钱，你要认识他的话，麻烦叫他亲自下来拿一下。听此，女孩谨慎的神色才松了下来。王小月是我同学，也是我朋友，但她住院了。住院了？他怎么了？一时半会也说不清，正好我要去看他，我可以帮你转交。江瑞微微笑了笑，谢谢你了。不过你能告诉我他在哪家医院吗？我答应他哥要亲自把东西给他。这女孩犹豫了一阵，眼神里满是嫌弃。反正他人在医院，告诉你也没事，是我们学校的附属医院，不过在哪间病房我就不清楚了。好嘞，谢谢你啊。江瑞点头致谢后，迅速朝北边走去。喂，走错了，医院往这边走。女孩提醒了他一声，不过江瑞当没听见一样，还说有卡给小月，我看八成是想骚扰女学生，也不看看自己啥样。小兄弟，办好了没呢？江瑞摇了摇头，想说什么又憋了回去。小兄弟，咋了？出啥事了？没啥事，就是我要找的人住院了，我没怎么去过医院，想请老哥陪我去一趟，医院就在学校里面。嗨，我当啥事？走吧，我陪你去。我妈经常去医院，门清。原来江瑞想到小月是学生，肯定没钱付住院费，他便想着找胖子提前结一下抓鬼费用，但又不知该要多少钱。小兄弟，住院的是你什么人呢？女朋友吗？不是，我朋友的妹妹。朋友的妹妹？那你朋友咋不来？她下去了。下去了？那确实不啊，是吓到。难道是你四楼的那个朋友？此刻他更加肯定江瑞是高人了。来到护士前台，一番询问后，护士告知王小月现在还在输血，处于昏迷中，不能探访。你是他什么人？我是他哥。护士，他没事吧？大概什么时候能醒呢？别人已脱离危险期，但是血过多，短时间内应该醒不过来。护士说着递过来一张票据，这是他的缴费单，你是家属，先把钱付了吧。拿起一看，不算多但也不少。江瑞咳了一声，轻轻把胖子拉到一旁。老哥，总共11000多，你能替我付吗？这钱就当做我替你办事的酬劳，咋样？本以为胖子会讨价还价，没想到他毫不犹豫就把单子抓过去。哈，你帮我这么大的忙，这区1万块算得了什么？你在这等我，我这就去把他交了。那就多谢老哥了。江瑞心里松了口气，他不是很想动那4万块钱，因为那是王辉走前的嘱咐。咦，是你还真来了。小月昏迷还在输血，你明后天再来吧。谢谢啊，我刚也听护士说了，这次真是多谢你了。女生没打算过多与他交流，点头示意下就准备离开。同学，请等一下。女孩侧头疑惑地看过来，眼神带着几分嫌弃。同学，方便告诉我一下，小月是因为什么住院吗？女孩似乎没打算回答。是这样的，我身上带的钱都给她交了之前的费用，现在想了解清楚她情况，好去准备后续住院费。听到这话，女孩神色明显发生了变化。小月昨晚想自杀，好在发现的及时，才没有自杀。因为啥自杀？还能为啥？自然是为他那个没出息的哥哥呗。说着眼神也上下瞥了眼江瑞，明显把他和王辉归成了一类。同学，你能说的具体一点吗？小月的医药费你真付了？对啊，你不信可以问护士。好吧，看在你帮小月付钱的份上，我就告诉你。说完，他朝江瑞招了下手，示意去走廊边上说。两人一前一后来到走廊尽头。这一切都怪他那屌丝哥哥，早不死晚不死，非在那个时候死。这句话听得江瑞很不爽，但为了了解情况，他没插话。他哥死的那晚，小月有一场很重要的考核，要是通过了就能拿到本市最好医院的实习名额。就在小月准备考核时，警察突然打电话说他哥死了，让他去认尸。小月当场就崩溃了，不管不顾的跑了出去，他也因此错过考核。那天过后，小月就变了，特别是晚上。晚上怎么了？女孩先四处看了，见四周没人后，她才小声道：一到晚上和他说话，他就像听不见一样，还嚷嚷着要去什么地方。好几次半夜我看见他从床上爬起来，一直站在窗边看向外面，嘴里不停说一些听不清的话。说到这，女孩眼睛也跟着瞪大。最奇怪的是，我第二天问他半夜看什么呢，他居然反问我什么看什么，好像啥都不记得。鬼迷魂。江瑞立即就眯了眯眼，因为前几天恰好在书里看到过类似情况。是谁发现小月自杀的？怎么发现的？当然是我了。女孩一脸得意。昨晚我见她一直没动静，也就放心睡了。可后半夜醒来时，她却躺在了窗前。我爬起来开灯一看，地上全是血，吓得我立刻打了急救电话。要不是发现的早，恐怕小月就去见她死鬼哥哥了。江瑞听着觉得有些蹊跷。你好端端的怎么会半夜醒？
女孩愣了一下，随即思考了一阵。我记得当时我好像是做了个噩梦，我是被吓醒的。果然，她暗自冷哼一声，已然联想到什么。以后别拍我肩膀。对了，也别让其他人拍你肩膀。为什么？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你想少活几年就让人拍？说完，他便朝外面走去。胖子还有些没反应过来，把话捋顺后才大步追了上去。对不住啊，小兄弟，我先前不知道，费用全都交好了，我还在他卡里存了1万块钱。医生说1万块，你存那么多干嘛？胖子没说话，只是一个劲儿的傻笑。小兄弟，你把我这摊子事儿解决后，你看能不能给我整个辟邪的物件？先把眼下事情解决再说吧。好嘞，好嘞，我听你的。那小兄弟，现在咱们去哪儿？你现在不用跟着我，该干嘛干嘛。我去吃点东西，吃完要去图书馆看会儿书，你算着时间来找我就行。要是找不到我就打我电话。胖子本想说点啥，但看江瑞脸色不太好，便笑着应了下来。行，那小兄弟先忙，今天正好是收租日子，到时我来接你。胖子走后，江瑞微微抬了下眉，没想到还是个包租公，那干嘛来那栋破房子住？有钱人的世界还真是奇怪。随后他便在图书馆找了个偏僻的角落，翻开了《生生剑》。能控人心神，至少也是厉鬼级别。想必是小月得知他哥死讯后，伤心过度，导致体虚，3火也跟着弱，给了鬼可乘之机。但小月肉体晚上走不出宿舍，所以才故意令小月自杀，然后让他室友救他，送他去医院。看来这只鬼不但厉害，还有点脑子。江瑞迅速将其复盘到实际情况，不由得勾了勾嘴角。夺命鬼是吧？看谁夺谁。江瑞只是翻看了一会，便利用这几天的所学，大致推了个计划。下午5点，江瑞带着胖子再次来到红白喜事店。对，来了，1200，自己扫码。胖子十分有眼力劲的上前付了款。老板，是这几个对吧？自己不会看啊。老板说话很直，呛得胖子一时接不了话，灰头土脸的提起纸扎。老板，你玩什么游戏呢？生意都不做了呀？小小英雄啊，这你都不知道吗？好玩吗？这是最近爆火的水墨武侠手游，杀死敌人就能长攻击力变强，大世界大混战，多功法干净的界面，大世界跑图，没有版本废卡，1:1还原武侠剧情。最近新版本上线，更是福利多多，新人上线就送100连抽，神话侠客免费领取，点击左下角试试。我这就试试。对了，老板，你这有没有定神香和醒神香？你还敢提？上次问了就跑的是不是你？老板态度很差，但江瑞则是十分淡定。能单买不？我想单买2根。单买更贵，500一根，你买得起不？喂，你什么态度？我就这态度，怎么着？不爽，不爽别处买去，再不爽那就打一架。你胖子被对得哑口无言，江瑞朝胖子摆了下手，示意他冷静。500就500，我买了。说着拿出手机，二话不说扫了2000。过去了，你查收一下。老板全程没说话，一直黑着脸盯着胖子，在这等着。说完，余怒未消的朝里屋走去。再次出来时，手中多了一卷黄纸，江瑞要的东西被包在里面。小子，知道咋用不？江瑞点了点头，没说话。之后又买了一包黄纸、一把香，便离开。这小子有点意思。二人走后，老板嘴角笑了笑，继续躺回到椅子上。小兄弟，这么多家电，你干嘛非在他这儿买？有钱哪买不到东西？你阳气弱才招鬼，继续发火会损耗阳气，更容易招鬼。胖子听后立马变脸。呸呸呸！我才不生气，这种人不值得我生气。嘿嘿，我开心的不得了。江瑞也不太喜欢这个老板，说话太冲，但看那2个倒是都在他这买东西，说明这家店不一般。晚上10点，二人来到小区一处偏僻角落，江瑞将一众东西拿出来。你朋友叫啥名字？李大才。江瑞点燃一炷香，等烟雾升了一阵后，嘴里小声念道：由魂野鬼李大才，黄泉路前速来县。随着烟雾逐渐升起，周围轻轻吹来一阵阴风，凉飕飕的。胖子下意识朝江瑞靠近，神色紧张的四处张望着。小师傅，我来了。胖子怕得忍不住想惊呼，但被江瑞一眼瞪了回去。你看一下这个大小满意不？这小师傅是纸鱼啊？怎么，你还想我给你杀一条活鱼，帮你多造一些杀业？不，纸的就挺好，我挺喜欢纸的。放心吧，亏待不了你的。说着便拿出毛笔，把你生辰八字告诉我。李大才有些疑惑，但还是照做。江瑞将他生辰写上黄纸，随后把黄纸贴到纸鱼上，在2人疑惑的目光中，他又点了3根香。心神单元，灵耳通真，赤。随后看向一旁发愣的胖子，别愣着了，把这些烧了。边烧边说，人祸两清，概无拖欠。哦，好。胖子赶忙掏出打火机，颤抖着手点燃，嘴里慌忙低语着。在火焰即将熄灭时，江瑞神色紧张地盯着火焰中心。果然成了，我真是个天才。这突然蹦跶的大鱼可把李大才激动坏了，想都没想就扑了上去。抓上来了，跑不掉了，这次你跑不掉了。小兄弟，你可真神了，这鱼能吃吗？想吃啊，你去和他抢呗。不，差不多了，该走了。对，刚钓的，差不多有80斤，没错，就在前面桥上钓的。你咋知道正好钓上来的？这番话触及到了江瑞知识盲区，他疑惑地朝胖子看去，胖子则是好气又好笑。小兄弟，钓鱼的都这样。江瑞虽然能理解，但不可能一直这样等下去。在他准备开口时，李大才死死抓住鱼，突然跪下：“小师傅，我求你一件事行吗？”说：“你能让我晚点下去吗？我想带着他逛一圈。我从钓鱼到现在就没钓到过这么大的鱼，求求你了，小师傅。”也不是不行，不过……小师傅，不过什么？李大才急切地盯着江瑞。不过我不保证能成，我先试试吧。
说完，他拿出黄纸，将李大才生辰八字写了上去。来，吹一口气。李大才想都没想就照做。游魂李大才，黄泉陆生兵，此往超生路，不负消其魂，天地为证，幽冥作使。是。江瑞收声那一刻，李大才下意识摸了摸脑袋，眼睛四处张望着。我好像是道路了，下去的路在哪边？路现在就在你脑子里，不过你只有4个时辰，时间一到，你若还没下去，那就是魂飞魄散。够了。李大才兴奋地点着脑袋。4个时辰高高的，多谢小师傅。去吧。好。李大才边后退边激动鞠躬，眨眼间一阵阴凉风吹过，李大才顿时没了踪影。走了，小兄弟，我不是江大师，你真神了。江瑞表面云淡风轻，实则心里也乐开了花。他没想到之前看的那些仅第一次操作就成功。行了，你的事解决了。江瑞摸出支烟，刚准备点，胖子就先帮他打了火。你白天付的医药费就当此次的报酬，至于你存的那1万，这样吧，给我几天时间，到时给你弄个有用的物件。不，我不，江大师，白天那些钱就全当报酬。说着，他赶忙又摸出手机。江大师，我这再给你扫4万，你能给我一家4口都准备个辟邪物件吗？之前说好的医药费是报酬，1就是1，2就是2，你别让我难做。胖子反应很快，再次把手机拿了过来。好，就按江大师说的，现在除去那1万，我给你扫3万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那你扫2万9就行。我昨天吃了你的火锅，刚才又吃了你请的饭，你要不同意，那这事就算了。同意，我第一个同意。江瑞刚打开手机，他就迫不及待把钱扫了过去，生怕江瑞反悔。江大师，过去了。 7天后你来拿。要这么久吗？那要快也行，但没效果。不，慢点好。嗨，慢工出细活嘛。大师怎么说就怎么办。大师这么晚了也不好打车，要不我送你回去呗，或者你在我家休息也行。不了，我还得再去趟医院。显然他不愿将朋友妹妹的生死交到护士的手里。对了，你现在3火低，晚上最好别乱窜，赶紧回家吧。他都走了还低啊？怎么样才能高点？少动怒，别泄阳，按时睡觉，多喝热水。前2句是真的，后2句江瑞编的。走了。在胖子诧异目光中，江瑞渐渐走远。泄阳？啥是泄阳？为了化解钓鱼佬的怨气，我按照书中方法将纸鱼变成真鱼，不料却被红白喜事店老板看到，大惊失色。幽冥鬼令！在他眼中，一老头正扛着条大鱼，在街边大摇大摆的边笑边走。这不是我白天炸的鱼吗？正义回真数，难道是那小子？不，绝对不可能，他不可能会。老板表情失神地盯着老汉，口中语无伦次。幽冥鬼令，治鬼令，向天作保，明令律令，不可无故阻拦执令者。这5成尽有会是幽冥鬼令者，哪派来的高手？师傅坐镇山中肯定卖不了，难道是黄师伯？一番呢喃，老板不由得心生感慨，缓缓摇了摇头。罢了，看来5成的天是真要变了。预须过后，他搬起躺椅进到店中。那鱼是真特么的大，我啥时候也能钓到这么条大鱼？靠，2万9！他沉低的声音在路边兴奋庆祝着。突然飘来的一阵凉风，让江瑞几乎在一瞬间就沉下心神，谨慎地朝风吹来的方向看去。真他妈气死！就他那鬼模狗样的，居然也能钓那么大条鱼。谁说不是呢？你看我哪样不比他强？要外貌有外套，要谈吐会吐痰，我都从来没钓过这么大的鱼，他凭什么？凉风阵阵，对话声也逐渐清晰。江瑞双眼微眯地看着话音传来之处，右手暗自捏紧七星柳。钟老，你看那小子能看见我们黑阴德牌。他不禁回想起书中所说，生前行善积德之人，寿终正寝时，手腕便会自动套上一牌子，称之为阴德牌。2位老人请留步。2人迟滞了下，疑惑地对视一眼后看了过来，只见江瑞立即取出6支香，将其点燃。虚辞华早，难表在世之德，3炷清香，晚生礼送2老。礼貌念完，他把香插在了脚下，香火气自动就飘向2人。呀，钟老，你看是送咱俩的。被唤作钟老之人微微点了下头。小师傅有心了，2人在此谢过小师傅。难得有这么懂礼貌的年轻人，你小子前途不可限量。江瑞只是回以微笑，没接话。爽朗笑声后，一阵凉风散去，街道再无2人身影。也在此刻，江瑞再次感受到了那种舒服的感觉。书上所言非虚，备有得之魂祝福，也能添加功德。小插曲过后，他在路边打了辆出租。5城人民大家好，在此插播一条沉重新闻，我是社会责任企业家黄炳，中城邦于晚上23点30分去世。刚一上车，就听到了车上收音广播。江瑞下意识看了眼右后视镜，镜中正好看见插在路边的3支香。看来骂脏话貌似并不影响积攒功德，有德之人也不见得能钓到鱼。江瑞在医院大门处下了车，虽说现在是凌晨，医院门口却是人山人海。这是哪一处？他没想凑热闹，径直朝住院楼走。很快来到住院楼大厅，一进来，江瑞傻眼了，目光所及之处全是人。这么多人，别说鬼了，怕是人都挤不出来吧？他好不容易穿过大厅，来到2楼走廊护士站。你好，请问王小月醒了吗？是你啊，病人晚上8点的时候醒了一回，不过他身子骨太虚弱，醒了一会又睡了。谢谢啊。江瑞道谢一声后，便起身离开。大厅这么多人，今晚那鬼应该做不成事儿，小月暂时是安全的。想到这，江瑞放松了许多，打算回家休息。不对，他突然想到什么，又迅速折返回护士站。咦，你怎么又来了？请问一下，王小月在几楼哪间病房？
5楼17号，怎么啦？护士似乎看穿了江瑞心思，立马补充一句：现在已经过了探病时间，病房里还有其他病人要休息，是不能进去的。这栋楼的消防通道在几号病房附近？消防通道是通向1楼大厅的后门吧？你问这个干嘛？护士诧异地看着江瑞。不干嘛，楼下大厅太多人，我挤不出去。就是烦死了，消防通道在18号病房旁边，你嫌挤的话就走后门吧，一直开着的。不过你走楼梯时小点声，别吵到病人休息。江瑞顿时瞳孔猛颤。你现在快去看一下，我妹妹在不在病房？要是没在，你赶紧来1楼大厅后门，快去！交代一声，他迅速跑向这层楼的消防通道，踹开门的一瞬，阴风扑面而来。坏了！江瑞瞬间警觉，摸出七星柳。寂静的楼梯内，他听到了些许动静，微微侧耳，声音在缓缓朝楼下移动。时间一秒一秒走过，动静也越靠越近。就在声源即将从拐角处出来时，却突然间消失。和我玩持久战，想把我吓跑？他貌似看穿了鬼的想法，知道鬼不愿意现身，想用这种方式把他吓退，断定楼梯拐角处一定站着小月，而那鬼肯定就在小月边上。之所以不肯现身，是怕吓得江瑞大喊大叫，会把医务人员引来，这样就无法带走小月肉体。还挺聪明。江瑞丝毫不怵，就在2楼与鬼僵持着。在这，他在这，谢天谢地，还好发现的及时。护士脚步声即将到拐角处时，楼道中突然吹起一阵阴风，江瑞没第一时间过去，依旧站在原地盯着。天哪，他居然梦游走到了这儿，这也太吓人了，还好没摔着。话声刚传开，就见3名护士扶着一脸色苍白的年轻女孩从拐角走了出来。是你。江瑞依旧冷着脸，一言不发地盯着前方。你谁啊？大晚上你干嘛站在这吓人？小荣，别说了，这是病人家属。家属，你别动怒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家属，病人现在还很虚弱，我们得赶快送他回病房。有什么事一会说行吗？江瑞没说话，只是目光灼灼地盯着小月，见他双眼紧闭，四肢给人很僵硬的感觉。还不肯死心？江瑞暗自冷哼一声，看出鬼这事还没放弃，仍迷着小月的魂。哦，没事儿，辛苦你们了，实在抱歉啊，我妹妹这个梦游症给你们添麻烦了。江瑞的态度令几个护士大为吃惊，还以为他会发作一番的。没有，该说抱歉的是我们没看好病人。几位严重了，我妹妹死沉的，我陪你们一起扶她上去吧。放心，我不进病房，我就是担心你们扶不动她，到时好帮把手。好，那你跟着吧。你妹妹看着挺瘦，没想到这么沉。江瑞跟在后面没说话，从包里摸出支香，迅速点燃。心神守一，魂醒灵稳，是。咦，什么味道？一护士紧了2下鼻，转头看了看。家属，你这是？哦，这是茉莉花搓的香薰，我妹妹梦游时一闻这个味道就会醒来。说着，他把香在小月头上绕了3圈。你妹妹好像没那么沉了。只见原本双眼紧闭的小月突然睁了下眼，不过很快又再次闭上。也正是此刻，楼道中轻轻吹起一阵阴风。奇怪了，这里面咋会刮风？江瑞则是立刻弯腰侧头，从楼梯缝看向楼下出口处。家属，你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，看看大厅人少点了没。说着，他快步上前，直接扛起小月。我来吧，她太虚弱，得快点回去继续打点滴。说完，不给护士反应，扛着小月就大步往上跨。接上集，为了夺回小月肉身，我与恶鬼对峙，好在护士及时赶到，救回小月。护士，麻烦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们了。护士点点头，接过小月，迅速将其扶进病房。家属，这件事没事，这事不怪你们，是我妹妹给大家添麻烦了，你们继续忙吧。对了，能不能麻烦你们给我张椅子？今晚我就在门口这守着，放心不会吵到其他病人的。没给对方开口机会，江瑞就先说一通。护士如鲠在喉，想说什么又给憋了回去。小黄，去给病人家属搬张椅子来。之后他又与江瑞交谈了几句，见他确实没打算追究，才放心离开。江瑞坐在门口，拿出生生戒就开始看，他看得入迷，不知不觉天边就泛起了鱼肚白。家属，天亮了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耳边突然响起的一声打断了江瑞，他侧头看了看外面。不好意思啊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对了，我妹妹今天能醒过来吗？护士摇了摇头。病人本就虚弱，昨晚又拔断了营养液，折腾了一阵，恐怕一时半会醒不来。江瑞摸了摸下巴，脑中盘算着什么。家属，晚上倒是无所谓，但白天走廊来往的人多，你坐在这，别的病人家属可能也……江瑞立马反应过来，连忙起身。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给你们添麻烦了，我这就走。你可以留一个联系方式，病人一醒我们就通知你。江瑞点了点头，留了电话号码。走出大楼后，他打算先填饱肚子，再回去好好睡一觉。等他醒来时，已是下午4点多。特么的，挣钱是挣钱，但给我昼夜都搞颠倒了，气色好多了，黑斑也退了，不错。随便洗了把脸，拿出昨天买的牛肉罐头和纯牛奶，在桌前吃了起来。昨天那鬼假装离开，实则躲在暗处，现在也没到行，开不了天眼，总不能天天守着他吧？虽说答应王辉那小子照付他1、2，但天天守着他，我还咋挣钱？想到这，江瑞摸了摸下巴，而后眸光透出一丝凌厉。与其防着他，不如做了他。老板，你这有没有牛眼泪？柜台前，刚才还一脸慵懒的老板见来人是江瑞，表情隐蔽的颤了颤，不由自主的从上到下打量起江瑞。老板，行货2万，次货15000。2万，你咋不去抢？小子，你姓啥？你要是如实回答我问题，东西我送你。
有这好事？江瑞顿感稀奇，疑惑地看了看老板。我没有白拿人东西的习惯，你这柚子叶咋卖？年纪轻轻，你还挺有原则。柚子叶嘛，500，但我今天心情不好，准备卖5000。不过你要是什么？年轻人，你别那么紧张，我只不过是要你回答我2个问题。你姓什么？师承何处就行。你又姓什么？师承何处？对呀，有点意思。老板颇显意外地看着江瑞，已经很多年没人和我这么说过话了。江瑞没接话，掏出手机走向收款码。5000过去了，柚子叶给我，我不喜欢被人威胁，下次想问什么可以直接问，不过答不答得看我心情。说好的5000，钱我已经付了，给货吧。这下更让老板意外了，他露出几分欣赏的目光，一时间更对江瑞感到好奇。会幽冥鬼令，又是这倔脾气，莫非真是黄师伯的弟子？不可能呀，黄师伯不是已经不收弟子了？老板暗自思考一番，忍不住好奇，你和黄，和他啥关系？黄什么黄？钱我付了，别废话了，赶紧把东西给我。年轻人别那么急躁嘛。接着，你不喜欢被人威胁，我也不喜欢占人便宜，这瓶牛眼泪还剩一半，够你5000了。早这样不就好了？废话一大堆。嘿，我说，老板背对一句，正想对回去，却见江瑞掉头就走。喂，站住！你谁教的？这么没礼貌！见江瑞远去，老板嘴角轻勾地笑了笑。这脾气对我喂，比小城头教的那木头呆子有趣多了。不多时，江瑞到了医科大学，见手机没动静，知道小月还没醒，径直走进图书馆，选了个角落继续看书。鬼打墙。当鬼吸收一定煞气后，会具有一定控人心神的能力，以此来使得被害人心怀恐惧和愧疚，以达到最佳复仇效果。难怪呢。江瑞看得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。难怪当初那个小杂碎和臭女人会让我看他们怎么死的。成煞已久的厉鬼，控人心神的能力也会越强。江瑞越看眉头皱得越紧，发现这玩意儿他还不好破，有道行的话可直接道法破之，若是没道行，咦，破妄童。书上的3个字一下吸引了他注意，他侧头朝窗外看去，应该来得及。低语一声，合上书本便离开了图书馆。来到学校偏僻角落，江瑞见四下无人，拿出准备好的黄纸、朱砂、墨笔。黄纸为矿，朱砂点珠，幽冥6眼，破虚除妄，开。话音刚落，原本只是中间点了一下的黄纸，此刻全都被染成朱砂红色，而中间的那抹红点却化为了幽蓝圆圈。成了。他喜出望外地拿起黄纸，将其小心翼翼地装进口袋。护士你好，我妹现在情况咋样了？值班护士见是江瑞，客气地笑了笑。你妹情况已趋于稳定，再输1晚就可以转到普通病房静养。今晚我们会好好看着你妹的，家属请放心。辛苦你们了。对了，你们椅子在哪儿？我自己去搬就成。你还要守啊？那不然呢？你不都说了我妹明天就转去普通病房了，所以今晚更不能出岔子。放心吧，不会吵到其他病人的，我就安静坐那儿。护士本还想说点什么的，恰逢护士长刚好走了过来。小黄，去给病人家属抬张椅子。多谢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病房外，江瑞坐下就看书，翻看间，余光扫到前面有个人正走来，江瑞自觉地把腿收了回来。那人立即神色一颤，停下脚步，疑惑地看着江瑞。咦，奇怪了。男人诧异地自言自语，摇了摇头便朝前走。男人刚刚走远，突然冲出几名医生，快，12号房病人快不行了。江瑞侧头一看，医生们冲进去的那间病房是刚才男人走出来的病房。老公，你怎么就抛下我和孩子自己走了啊？你个杀千刀的，以后可叫我咋活啊？看着吵闹的病房方向，江瑞摇头，深深叹了口气。哎，人间疾苦啊。那个，不好意思，能请你帮个忙吗？江瑞疑惑地看着他，眉头不由得皱了皱。怎么了？那个病房里有病人去世了，医生护士都在里面忙，我这人手不够，得去楼下抬2箱医用物品，你能帮我搭把手吗？就在1楼，很快的。说完，护士殷切地望着他。没问题。江瑞想都没想就答应下来。护士，那500块钱你能还我吗？我现在没钱花了。护士愣了愣，我现在有点忙，你帮我搬完东西再还你吧。好嘞，带路吧，我这就帮你搬上来。跟我来，走楼梯，搬货不能走电梯。江瑞紧跟在护士身后，期间嗅了好几次鼻。消防通道楼梯门被推开，走，咱们得抓紧点。护士率先进去，小跑着下了楼梯，江瑞紧跟在他后面，一连下了好几层。快了，就快到了。江瑞没说话，一直跟在身后。护士，咱们是不是下到地下室去了？怎么还没到呢？他发现护士居然停下了，一动不动地站在楼梯边上。护士，你咋不走了？闻言，站在那儿的护士当即大惊。你能看到我？江瑞嘴角嬉笑地点了点头。我不但能看到你，我还看到你带着我从上面走下来，又从下面走上去，走好几个来回，你不累吗？你敢玩我？护士顿时变脸。江瑞没想到，一边下去这女鬼居然还能站着。你该死！他飞速朝江瑞飞扑而来，情急之下，江瑞直接把七星柳塞进他嘴巴。去你特么的！被掐没多久，江瑞便没力气继续挥鞭，双腿不由自主地跪下，而一直掐着他的女鬼也在此刻消失不见。寂静昏暗的楼道中，一声声诡异尖笑传开，一双光着脚的人影从下方楼梯黑暗处走出，伴随着渗人哀怨的笑声，他缓缓走向跪地的江瑞。要死！我死，今天看看到底是谁死。
只见原本跪地的江瑞，此刻站得笔直，手中拿着他最开始制作的七星柳。你还挺狡猾，不假装丢2把武器，你都不肯现身。冷嘲一声，江瑞准备继续蜕变。霎时间，楼道猛地刮起阴风，不过仅一瞬，阴风便又退去。跑了，我擦，这都给他跑了，中了这把七星柳还能跑，看来不是一般的厉鬼，估计成煞已久。还有他身上那股味道。回到病房外，江瑞复盘起刚才那一幕，虽说识破了最开始的鬼打墙，但女鬼第一次变化时其实也是幻境。江瑞并没发现，他是在一边下去后，女人不痛不痒踩起的疑心。看来破妄瞳的能力和使用者的心性或导航有关。自那时起，他就看到是自己左手在掐自己，他也一直在挥空鞭，为了把他引过来，江瑞才顺着演了下去。哎，没导航还真是被动，不仅留不下鬼，许多东西也发挥不出威力。江瑞也没多想，既然没导航，那就多积攒理论知识，继续看书。这时，先前那病房里推出辆推车，上面盖着白布，一旁的女人悲痛欲绝地哭喊着。江瑞抬头看了看，发现除了推车人，女人边上还站了个穿病服的男人。小丽，我对不起你，但你先别哭，先听我说好不好？小丽，他听不见的，你别喊了。这是我老公，我老公死了，你又没有死过老公，凭什么不让我说话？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江瑞尴尬地摸了摸鼻子，但目光却是盯着女人边上的男人。小师傅，你能看见我对不对？说话间，他突然就朝江瑞跪了下去。小师傅，我时间不多了，求求你帮帮我，求求你了。江瑞左右看了看，发现前方几个护士正朝他走来。跟我来。说完起身走向消防通道。说说吧，要我怎么帮你？男人神色一喜，又准备跪下去，但被江瑞扶住。赶紧说事儿就行。谢谢小师傅。他感激的连连躬身。都是我的错，最近我总觉得脑袋整天晕晕沉沉的，老婆也劝我去医院检查，但我为了省点钱就一直拖着没去，结果昨天下班时刚一起身就突然晕倒，然后没想着过来。说重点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一时没忍住。男人苦笑一声，连忙说道：我老婆给我生了一儿一女，以后花钱的地方会很多。我呢，之前攒了点私房钱，我想小师傅把我藏钱的地方转交给我老婆。何须转交？你给你老婆托个梦不就行了？不行。男人一脸为难地看向他。官差就在外面，他只给了我1炷香的时间，时间一到他们就走了。我家那个傻娘们，刚才光是哭都哭了半炷香，看这样子，她是哭到天亮她都不睡的，我还咋托梦啊？说着，他便拉住江瑞衣角，急切哀求着：小师傅，求求你了，现在除了你没人能帮我，我那2个孩子还小，要是有了这笔钱，他们日子也能好过些。见眼前这个比自己年长很多的男人如此苦苦哀求，江瑞也是动了恻隐之心。转交太麻烦，而且你已经死了，钱的事我怕你老婆和我扯不清，出了岔子，我找谁帮我解释？不会的，我老婆。这样吧，我让你强行入梦，你自己去和你老婆说。真的？男人顿时脸上一喜。你真能让我现在入梦吗？江瑞点了点头，拿出黄纸和墨笔，告诉我你的生辰八字，还有你老婆名字和属相。男人毫无犹豫地说了出来。写好后，江瑞把黄纸拿到男人嘴边，朝他吹一口气，并喊一声你老婆名字。罗春丽。男人轻吹了一口黄纸，江瑞点了支香。魂归故，子见亲，一场清梦了一生。热。黄纸唰的一下烧完，火焰转瞬即逝。可以了，你现在去找你老婆，站她身后喊一声她名字，便能入梦。记住，时间不可太长，否则会折损你老婆阳气。快去吧。好。男人激动地点着头。我这就去，小师傅，多谢了。感激涕零的声音在楼道中轻轻回荡。一阵凉风后，男人很快没了踪影。这一天天的破事真多，比兼职那会儿都忙。江瑞发现，自从天爵破了以后，压根就没歇息过。他没第一时间走出楼道，打算等香烧完再离开。突然，原本烧得好好的香，居然一下子在他手中断了。断香。他大脑飞速思索着这几天看的内容。魂香，香断魂伤，香灭魂消，不好。江瑞赶紧捡起断的那节。香在魂在，锁魂归香，明火不灭，魂入断香归。一声喝完，楼道很快忽地刮来一阵冷风。小师傅，多谢。一声奄奄一息的话音自江瑞脚下响起。男人此刻不仅眼神涣散，胸口处还有一道触目惊心的伤痕。江瑞拿着重新燃起的断香，在男人头上绕了一圈。别说话，快进去。好。男人虚弱应了一声，身躯很快化作一缕白气飘入香中。符魂入香，断香如魂，遇鬼吃令，魂归我所。是。刚一念完，他便夹住断香燃着的那一小部分，猛地将其折断。总算搞定了。江瑞深呼一口气，擦了擦额头细汗。这遇鬼令咋这么费神？感叹之际，他疑惑地看着手中断香。去入个梦而已，你怎么搞成这副死样子？正值这时，外面开始传来嘈杂喊声。先生，这里是重症病房，你不能进去。对，先生，你不能进去的。江瑞闻声准备出去看看，就见一中年男人闯了进来，身后还跟着一名护士。男人并未理会江瑞，快步跑上楼。江瑞只觉得莫名其妙，回到病房前继续坐下。坐下没多久，那男人便大步来到江瑞跟前。小子，你刚在里面有没有看见什么奇怪的东西？江瑞抬头看了他一眼，没搭理他，继续埋头看书。你聋了？我问你刚才在里面干嘛？男人说着，一把将江瑞的书扶到地上。老子做什么用得着跟你汇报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问你，你老婆昨晚在床上干嘛了？回答我呀！你聋了？男人没想到江瑞敢这么刚他，眸光瞬间作冷，表情阴翳。先生，这里是重症病房，你再无理取闹的话，我们要叫保安了。那他怎么在这？别人是病人家属，在这陪了2天了。男人并未搭理护士，而是伸手指着江瑞。小子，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你刚才究竟在里面干嘛？卧槽，给你脸了！
江瑞二话没说，抡着拳头就朝男人走去。指我，你也配指我？你个桃子！上集讲到，我只是帮男人入梦，不料男人差点魂飞魄散。同行来找茬，叔可忍，婶不能忍。保安叔叔，我坐在这看书，他跑过来把我书打掉，还威胁我，所以我才动的手。不信你问护士。保安见护士点头证明，立马把男人架了起来。跟我们走。男人也没辩解，一言未发的被架着朝前走。不过临走前，他恶狠狠瞪着江瑞，嘴角还勾出一丝残忍笑容。原来如此。江瑞双眼微眯，看着男人口袋露出的半截黄符，若有所思。后半夜没啥事发生，天亮之后，江瑞刚出大楼，电话便响了起来。接起电话后，又掉头走了回去。真是不凑巧，刚才你前脚刚走，你妹妹就醒过来了。一会儿医生要给她换药转病房，你可以趁现在去看看她。好嘞，多谢你们了。客气一句，江瑞走向病房。你来了，王小月，我真羡慕你，有这么个疼你的哥哥。我哥怎么了？王小月诧异的看着护士。你哥没怎么，我说你哥对你真好，你约了2晚，他就在门口守了你2晚，现在这种兄妹情可不多见。我哥守了我2晚。王小月想撑起来询问护士怎么回事，可太虚弱没法起身。姐，你真见着我哥了？我哥在哪儿？你哥不就在那吗？护士说着看了眼江瑞，王小月顺眼看去，只看到江瑞，没见着王辉，而他也不认识江瑞。王小月家属，病人现在还很虚弱，不适合说太多话。这一幕把王小月看懵了，她看着眼前这个陌生男人，虚弱的脸上全是问号。护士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他不是我哥，我不认识他啊。他没弄错，你别紧张，我是王辉朋友，他之前放了点东西在我这，我来就是把东西交给你的。说话间，江瑞摸出银行卡，把卡放在了小月床边。最近换了新手机，剪辑快多了，大家换新后旧的都怎么处理的？像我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都会叫转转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那台15还卖了3500多，躺在家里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省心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转转上门回收就对了。卡里面是4万块钱，密码我写在了纸上，你哥还给你留了样东西，但我没带在身上，晚点再给你拿过来，好好休息。嘱咐一声，也没等王小月多说，在小月和护士疑惑的目光中，他离开了病房。哎呀，又是你！看你这2黑眼圈，昨晚偷鸡去了。江瑞哈气连天的走进店中，逛了一圈后来到老板椅子跟前。你这有没有雷击木？最好是枣木的。哎呦！正躺着的老板一下从椅子上翻滚下来。你咋不问我有没有诛仙剑？雷击木还枣木的？老子这里是红白喜事铺，你当是龙虎山法器库呢？愤骂一声，他才狼狈的缓缓爬起。没有你就说没有，说那么多废话干嘛？我就说废话了，怎么着？那胡找有没有？最好是20年以上的。胡找，你还要20年的？你咋不问我要蛟龙珠呢？江瑞紧了下眉，露出一副鄙夷的表情。你这咋啥都没有？啥也没有，你开啥店？什么叫啥都没有？你特么要的这些东西是正常玩意儿吗？哪个正常人会在红白喜事铺买雷击木、买火爪？你师傅是不是没带你下过山，在山上待傻了？他的反应让江瑞有些意外，没想到书里最普通的玩意儿能让老板这么大反应。你这么激动干嘛？没有你就说没有呗，一天天跟谁欠你几百万一样。谁激动了？那狗牙你该有吧？狗牙没？话没说完，老板就勾出别样的眼神看着他。你要这些东西干嘛？这些可全都是驱邪避凶的玩意儿，怎么遇见厉害东西了？你师傅就没给你弄点保命的物件？你咋这么多废话？啥也没有，你开什么店？哎，我说你小子！老板想回怼几句，却见江瑞掉头就走，完全没准备搭理他。师傅有病，教出的徒弟也有病。老板骂骂咧咧几句后，又重新坐回到躺椅。靠，该不会是黄师伯让他来的吧？难道？哎呀，我这个脑子，他怎么会平白无故找我买这些东西？肯定是黄师伯。老板急得直跺脚，肯定是黄师伯让他来的。莫非那老头终于愿意？我真该死啊！错过了这么好的机会。想到这些，老板店铺都顾不上，慌忙追了上去。10分钟后，他垂头丧气的返了回来，沮丧的躺回到座椅上。那小子飞毛腿不成，2下就不见影了。中午，江瑞把买来的狗牙磨成粉，倒入碗中与朱砂混合，随即点了6支香，将公鸡提到香前。6出之道，得为轮回，持得入道，因果成人。前脚念完，后脚一刀抹了公鸡喉，鸡血顺流而下，尽数落入装有朱砂的碗中。鸡哥慢走，这是我第一次画符，还望鸡哥保佑一次就成。若是成功，赶明我指定给你烧2套背带裤。现在工具齐全，只需照书中所画即可。这对江瑞来说轻而易举，大致看了几眼，便开始提笔作符，一连4张，一气呵成。第1步作符完成，接下来是第2步注灵。江瑞又拿出3张黄纸，在黄纸上大开大合写着：礼天3连，督天显化，3灵3阵，3阵退邪，签。成了。激动之余，他先朝3炷香鞠了下躬，随即面露狂喜地拿起4道3阵不降符，侧头看了眼窗外，见夜幕落下，拿出手机打了个电话。江大师在家吗？进来吧。好嘞。胖子笑眯眯点了下头，双手大包小包地提了许多东西进来。你这是啥意思啊？江瑞表情诧异地瞥了眼礼品盒。嗨，江大师，这不是来拜访你吗？哪有人空手上门拜访的？都是些不值钱的玩意儿，江大师一定要收下。你还有你老婆儿子的生辰八字说一下。好，别过来，就在那边说。江瑞提醒一句，目光不曾移动半分，只盯着眼前黄纸。
好。胖子闻言当即就停下脚步。江瑞将他家人8字分别写在3张黄纸上，随即点燃黄纸。物归所主，百邪不侵。赤，从左到右依次是你老婆、你儿子的，过来拿走吧，别弄错了，弄错没效果的。江大师，那我现在可以过来了吗？得到江瑞允许，他这才大步上前，激动地看着眼前3道符。从左到右，我老婆、儿子、姨。自语间，胖子愣了一下。江大师，您是不是忘了我妈了？我妈她老人家还没忘，你妈用不上这玩意儿啊。江大师，我妈怎么救？是不是钱不够？大师，我这再给你转2万。说着他就掏出手机准备付钱。老哥，不是钱的事儿，你妈年纪太大，说难听一点，黄土都埋了大半的身子，她碰不到这些玩意儿，就算碰到了也没啥大事。这下胖子更疑惑了。大师，我不是很懂，您能受累说得更仔细些吗？是不是我妈她老人家要出啥事儿啊？你别那么紧张，之所以说他老人家不需要，是因为人对于鬼来说就是一座宝藏，可当人老了也就油尽灯枯了，那也就没了利用价值。那万一是个蠢贼呢？他不偷东西，就纯来恶心人。你以为做鬼很闲呢？阳间阳气这么重，他们干点啥都得偷偷摸摸的，别人吃饱了没事做，干嘛来恶心你？见胖子还是一脸愁容，江瑞随即补充了一句：这辟邪符呢，就像火把，你举着它鬼就不敢靠近，可你要是举不动，火把也会掉下来烧着自己。怎么样？现在还要不要？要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母亲弄一个。不，江大师，虽然你说的我都没听懂，但我听您的准没错。这东西怎么用？带身上就可以了。回去后你自己找个东西把符装起来，最好是那种类似香囊的袋子，这样方便佩戴在身上。还有，千万别沾血，也别碰到水。那江大师您忙，我就先告辞了，下次再来拜访您。江瑞见天色已经黑了下来，眼下还有更重要的事要做，不想和他浪费时间，朝胖子挥了挥手。好嘞，江大师，那我就先走了，以后有啥用得着我的地方，你尽管言语。胖子走后，江瑞来到门边往外探头看了眼，确定他已离开，便迅速将门关上，拿出那结断香。香在魂在，现。话音刚落，断香上飘出一缕白气。小师傅，男人有气无力地躺在地上，虽看着很虚弱，但眉心已开始升起明显黑气。小师傅，别说话，狗血没了，你先拿鸡血凑合下吧。江瑞提起鸡，挤出一些残余鸡血到碗里，以香为焚，魂归我所，九幽遇鬼，阴阳共通。江瑞嘴里轻念的同时，还用断香伸进碗里搅了几下，喝了它。男人看了眼血碗，又看了看江瑞，显出几分犹豫。看什么？我还能害你不成？没有，小师傅怎么会害我呢？他费力地接过碗，一饮而尽。随着鸡血逐渐被吞下，男人胸上的伤口在快速愈合。怎么样？有啥感觉？这个贱女人，我要杀了她！我要杀了她！还有那个杀我的杂碎，我要他们都死，都给我死！好了，你别叫了。你若能杀死他，你也不至于变成现在这样。江瑞的话就像一盆凉水，瞬间让男人安静下来。小师傅，我现在没时间听你的故事，而且我救你也不是白救。那小师傅，你别说话，听我说，我要你帮我做件事，做得好呢，你也许有机会报仇。我做。听到能报仇，男人想都没想就应下。这么果断，看来你恨意不浅吗？我要你帮我跟踪一个人，哦不，是一只鬼，一只女鬼，她晚上会去医院，而且她认得我，所以我不能露面。你要做的就是帮我跟紧她，我要知道她的藏身之所在哪，怎么样？能不能办？男人这次并没有爽快应下，而是先问了一声：小师傅，你说的是不是一个光脚还穿着裙子的女人？你咋知道？因为我昨晚见过她，当时从你旁边路过不久后，我就在楼梯见到了她。说话间，男人面露后怕的表情。小师傅，她很凶。废话，我还能不知道她很凶？怎么样，敢不敢做？男人久久都没做声，光从表情上就看得出很怕那只女鬼。没出息，昨晚我见过要杀你的那个人，我还把他打了一顿，看样子他应该是我同行，若是没我帮你的话，恐怕你……说到这，江瑞别样的看了眼男人，意思再明显不过。小师傅，我又想报仇，又前怕狼后怕虎，哪有这么好的事？刚才吼得那么凶，我还以为你多勇，原来是个怂货。嘲讽一声，江瑞转身不再看他。你滚吧，想报仇自己想办法，不过别让我知道你杀害无辜，否则我第一个宰了你。此话一出，男人顿时显出慌乱，又想到昨晚被打伤的那一幕，当即心一狠。小师傅，我做，只有小师傅帮我杀了那对狗男女，我就把我新买的比亚迪汉送给小师傅。最近发财了，居然买新车了？哪有，这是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的比亚迪汉，没想到只花了9万多，比新车便宜了10万，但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这么便宜，靠谱吗？当然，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上高价卖了。总之听我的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那好吧，你再帮我把事情办好，我保证让你报仇雪恨。原来江瑞在相断的那一刻就猜到男人可能出了什么意外，思维灵活的他立马就想着把男人救回来，好让他替自己办件事。昨晚那只女鬼身上的味道，江瑞非常熟悉，他很想知道女鬼究竟是何来历。时间不多了，你先进来，我带你去医院。江瑞拿起端香，手指在上面绕了一圈。归魂。男人点了下头，迅速化作一缕白气钻入香中。咋样，好些了没？江瑞走向小月病床，把礼盒放到旁边桌上。这是你哥之前落在我那儿的东西，我顺道给你一起拿过来。你就别骗我了，我哥那个财迷，哪舍得买这些东西？他努力想让自己靠床坐起来，可还很虚弱，无法起身。别动，你躺着就行，我马上就走。
不好意思啊，让你见笑了。护士都跟我说了，说我之前梦游是你提前发现了，否则我可能现在都醒不过来。现在你还给我买这么贵重礼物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。说着，他眸中升起几分歉意。实在是对不起，早上那会儿我脑子有些迷糊，你能再说一次你名字吗？江瑞。江瑞。小月轻轻呢喃了一声，脑中开始思索着。我记得我哥说过，你是不是住他楼上那个扫把？扫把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是不是我哥楼上那个邻居？江瑞没接话，只是简单点了点头，随后啥也没说就离开了病房。糟了，他该不会生气了吧？我哥也真是的，干嘛不告诉我他名字，一直喊别人扫把星，害得我也……就在他还疑惑和自责时，江瑞又再次返了回来。那个，刚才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。无碍。江瑞不冷不热地回了一声，朝他递去类似一个香囊的东西。这是你哥最后留给你的东西，记住，务必随时带在身上，也别让他碰到血和水。这是啥？小月被江瑞这一奇怪行为弄得满头雾水。这是能让你不会梦游，也不会自杀的东西。简单一句后，他便准备离开病房。我没有，我不想自杀，我不想的，是有个女人，梦里总有个女人，我很怕她。我知道，你别怕，把我刚才给你的东西收好就行了，好好养病，祝你早日康复。江瑞自然不可能一直守着他，三阵符的效果他在书中看过，对付那个女鬼绰绰有余。离开大楼的他，先是给眼皮抹了一层浅浅的牛眼泪，轻喝过后，手中断香飘出一缕白烟。小师傅，你说吧，要我怎么做？你负责盯好普通住院楼2楼17号房间，记住别离太近，我怕我给那女孩的东西伤到你。那女鬼一旦进去，肯定会被我的符打伤，到时候你给我跟紧她，一定要找到她的藏身之所。小师傅，你放心，我一定盯好。对了，如果跟踪时遇见了危险，你就念魂归主，身归坟，可保你无碍。好，多谢小师傅。男人应了一声，而后一阵凉风轻轻吹过，男人随之消失。江瑞则是来到医院大厅，开始翻看《生生界》，这次没看鬼的部分，看的是人，这一看给他吓一大跳。原来想要整死一个人这么容易，眼阵、破魂、驱神、废躯，各种招式，看得他眼花缭乱。我靠，昨晚那男人该不会是想用这些对付我吧？想到这，他赶忙抓紧时间看书，特别是破解之法。此时，医院走廊上，男人一动不动地蹲在角落里，直直盯着小月病房门。一阵冰凉刺骨的阴风吹来，一双鲜红的血色脚印出现在走廊地板上，脚印从走廊前方缓缓走来，最终在小月病房门口停下。男的，站在门口的身影，脑袋机械地往男人这边扭来。好美味的生活。就在此时，脚印主人的脖子上突然闪了一下红光，接着他便露出些许痛苦之色。该死！带有些许不甘地把头转回，径直越过病房门走了进去。痛苦嘶吼着，惊恐万分地看着病房门，这一幕直接把角落的男人看呆。他还未缓过神来，就见身影痛苦不堪爬起身，狼狈朝来时方向跑去。跑了，这下令男人犯了难。刚才这个鬼似乎比昨晚那女人还凶，他在犹豫追还是不追。拼了！男人思虑片刻，咬了咬牙，硬着头皮追了上去。而病房中的小月今晚睡了最近以来最安稳的觉，江瑞给她的小香囊此刻正戴在她脖子上。男人躲在医院走廊时，发现一件诡异的事：一双血红色的脚印出现在病房门口，来的竟然是一只从未见过的猫。江瑞见身前空无一物，皱了下眉，随即又看了看手中断香，男人还是没出来，这不禁让江瑞更加疑惑。魂归我所，灵耳现。随着这声轻喝，断香上也终于飘出白烟。太可怕了！江瑞还没看见男人，就先听到支支吾吾的断续声，低头看去，只见男人双手抱头蹲在地上，身子也在瑟瑟发抖。好可怕！喂，别怕了，你都回来了。可男人就好似听不见一般，仍在蜷缩着身子发抖。我说你有没有点出息？你也是只鬼，咋就能被别的鬼吓成这样？不仅有鬼，那个地方好恐怖，全是鬼，全是被吊着的鬼。吊着的鬼。江瑞眉头一皱，随后摸出香点燃，缓缓在男人头上绕了2圈。莫惊莫怕，莫怕莫惊，变。随着这声喝出，男人才勉强平静下来。你仔细说说，这究竟咋回事？是什么东西能让你一只鬼怕成这样？男人用力吸了几口香，而后心有余悸地看着江瑞。不是女人，是个男的。男的？什么男的？今晚来的是一只男鬼，不是昨晚那个女的。男鬼？你确定是男的，不是昨晚的光脚女鬼？我确定，他一进医院我就看着他，而且还跟着他一路，100%不是昨晚那个女的。怎么会是男的呢？这只夺命鬼的目标是小月的肉体，而小月是个女的，男鬼拿回去也没用啊。小师傅，今晚这只男鬼比昨晚那女的凶多了。不过你放心，他刚进病房就被赶了出来，还受了很重的伤。具体说说，你跟上去到底看到什么了？刚平复下来的男人一听到这个，神色不由得再次慌乱。小师傅，那地方太吓人，每只鬼都好凶，而且那个人还要杀我。江瑞越听越猛，有人要杀你？你不是说全是鬼，人又是哪来的？小师傅，那人比那些鬼还恐怖，就连那只被你所伤的男鬼都很怕他。你是不知道，那墙上全是鬼，他们被绳子吊在空中，下面还有火在烤，全都在惨叫。那些鬼每一只都好吓人。说到这，男人后怕的咽了下口水。我刚进去没多久，就被里面那人发现了，好在有你告诉我的口诀，不然我怕是回不来了。你确定要杀你的那个是人？男人连连点头，十分肯定，100%是人。他肩膀上有火，而且身上有一股我特别反感的味道。烤阴魂。听男人这么一描述，江瑞下意识就想到之前从养鬼内容里看到一种养鬼方法，
之前还以为小月遇到的只是一只普通的夺命鬼，看来这不是鬼要害她，而是人要害她呀！得找个机会去问问她。那你有没有闻到一股淡淡的中药味？有点腥，还有点冲鼻。有，那房子里面这股味道特别强烈，而且那只男鬼身上也有。闻言，江瑞眸光一颤，双眼微微眯下。难道小齐？小师傅，你叫我做的，我全都做了，你看。江瑞从思考中回过神来，略带鄙夷的瞥了他一眼。一只鬼胆子能小成你这样，也是稀奇。男人尴尬笑着没接话。行了，我答应的事儿，自然不会失口。说吧，你和你老婆究竟咋回事？怎么入个梦回来，鬼命都差点没了？男人顿时神色一喜，随即又很快面露仇恨之色。那个小可爱，我活着的时候，为了他能过得好点，天天没日没夜的挣钱，就连死了都还牵挂着他。没想到他背着我居然是这副贱脸。江瑞没接话，继续听他悲愤说着。昨晚我听小师傅的去找他入梦，可我刚找到他，就看到他躺在一个男的怀里，有说有笑的。然后我就想靠近一些，听听他们到底在说啥。说到这，男人表情逐渐狰狞，口吻也越发冰冷。那个小可爱一直背着我和那个男的在私通，早在结婚前就给我戴了帽子，而且2个孩子居然都不是我的，我要他们死，要他们死。男人怨毒的咒骂着，表情都已扭曲。就算给你戴了帽子，那也罪不至死吧？小师傅，你说的没错，可是他们不仅背着我乱搞，还杀了我。杀了你？对，我之所以莫名其妙的死，全是因为那个男人，是他把我弄死的。男人越说越狰狞，面相也开始变得阴森吓人。我当时听那男人说，是我老婆把我头发还要生辰八字给了他，也不知道他对我做了什么，我才莫名其妙死的。眼阵。对了，你那天是怎么被他打伤的？我不知道，我记得当时刚靠近那男的，就被什么东西给弹到地上，他从兜里摸了张黄纸贴到我胸上，那感觉就像被炮弹炸了一样。黄符。江瑞摸了摸下巴，思考着。他那会刚变鬼，也没什么怨气，还属于生魂，估计都扛不住我一鞭。看来那个符也不咋样嘛。他在通过符的威力推断那个男人的实力，或是推断画这道符的人的实力。连个生魂都搞不定，不足为惧。小师傅，见江瑞有些发呆，男人喊了一声，随即一脸迫切地看着他。小师傅，恳请你一定要帮我。旁门左道，伤人性命，我岂能容他？你放心，既然你是死于非命，那我助你报仇，就算不得造杀业。所谓欠债还钱，杀人偿命，这事儿我肯定帮你。谢谢小师傅。小师傅，那我应该怎么做？我现在都进步的他身。不用担心，听我安排即可。你先进去，3天内定能让你报仇雪恨。好，我听小师傅的。男人应了一声，身躯化作一缕白烟，钻进缎箱中。虽说知道小月是被人给惦记，但现在连对方是谁，有什么手段也不知道。江瑞自然不会冒失的去找对方。给小月的不祥符也能顶一阵。现在首要任务是赚钱拜师，有了师道就能学更多道术，到时再帮小月把祸患除了，皆大欢喜。呢喃几声后，江瑞收起书本离开了医院。对，只要血，肉我不要，把血放桶里就行，你开个价。江瑞拖着个大桶，看见哪里宰杀家畜就往哪里凑，他这一奇怪行为令不少老板感到好奇。小伙子，你要这么多血干嘛？我是医学院的学生，最近有个关于血液方面的实验，所以替同学们买点实验标本。这能行吗？我看你鸡血、狗血、鸭血都混一起了，还掉了这么多鸡毛进去。能行，我做的就是混合血液的研究，你放心装吧。之后老板没再多说，把血全都装了进去。以血为养，吸月华做补，便宜你小子了，出来吧。话音刚落，男人便出现在江瑞跟前，并笑呵呵地看着他。小师傅，晚上好，你真是想报仇就什么也别问，先去那儿盘腿而坐。得嘞。男人应了一声，屁颠屁颠跑了过去。见他坐下后，江瑞点了支香插在他边上。在香没熄灭之前，你必须一直重复念魂为香，香为我，天师持香，欲无生死。男人没有犹豫，立刻照做。江瑞则是回到桌前，同样点了支香。魂归我所，魄收我彻，九幽法令，降妖驱邪，赤。轻喝一声，江瑞来到血桶前，一边挪动桶的位置，一边抬头看天，调整了好一会儿才调整好位置。接着来到桌前，提笔在黄纸上开始写起来。小师傅，香熄灭了，从现在开始坐那儿闭着眼睛不能动。说完，随即双手拿起八卦镜，人享日精，鬼时月华，九幽法令，借镜明月，开。光滑镜面瞬间射出一道幽蓝光束，照到前方盘坐的男人。江瑞见状，固定好八卦镜，火速来到血桶前，点燃一沓黄纸，口中细细念几句后，将黄纸丢进桶中。在黄纸触到血液的一瞬，江瑞也将断香丢了进去。原本安然平静的血液突然开始波动，血液的位置也在渐渐下移。江瑞全神贯注盯着断香，时不时也会观察男人状况。成了，血养法成了。江瑞拿出早就准备好的红线，又拿出一张写着字的黄纸，口中一边低语，一边将黄纸点燃。黄纸一烧而逝，江瑞马上把红线套在男人脖子上，又将红线点燃。霎时间，一道闪着微弱红光的丝线凭空出现在江瑞手中，丝线的另一头则是紧紧拴住男人脖子。成了。禅阴线，即便鬼离主人很远，也可通过这根线将其控制。最主要的是，这根线还能随时洞悉鬼的想法。话刚落地，凭空出现的红光又消失了。完美，可以了，你起来吧。男人没说话，突然猛地睁开双眸，骤然间一阵阴风自天台上吹起。小师傅，我感觉我可以报仇了。男人痛苦嘶吼一声，身子虚弱倒地，被抽之处直冒红色雾气。报仇？江瑞看着痛苦倒地的男人摇了摇头，连我一边都守不住，拿啥报仇？再等等吧。
江瑞见无法通过观察来判断男人的实力，索性用七星柳来试探。你别怪我，如果不谨慎点，你可能会丧命。比起丢命来说，吃这点苦绝对是值得的。男人虚弱痛苦的点了点头。小师傅，我知道的，我不怪你。你明白就好。进去吧，进去后能减轻点痛苦，伤也恢复得更快。男人没做耽误，迫不及待的化作白烟钻了进去，收起断香。江瑞迈步来到另一个黑袋子跟前。鸡哥，我答应的是从不会食言，这就给你捎过去。这是之前请临时英语鸡哥的，自然得说到做到。火光摇曳，江瑞转身离开了天台。现在手头差不多有4万，准备9公里和神堂大概得花7、8万块钱。想到这，江瑞决心快点挣钱。他拿起手机，点开了之前兼职的软件，写好之后，便将求职消息发了出去。第二天，江瑞来到医院，但他并未直接去病房，而是在医院闲逛起来，最后找了处卫生间钻了进去。此时，卫生间内，江瑞背靠着墙壁，似乎在等待什么。终于，在他谨慎的目光中，门边猫进来个鬼鬼祟祟的身影。你可算进来了，你再不来我都想走了。江瑞的突然开口，吓得刚进来那人身子一紧。你咋在这？短暂惊吓后，他迅速正了下表情，故意做出几分吃惊和愤怒。原来是你，我正愁找不到你呢。你还挺会装，从我进医院你就开始跟着我，你想干嘛？此话一出，男人立刻把脸沉下，开始仔细打量起江瑞。他没想到江瑞竟然一早就发现了他。你是干什么的？关你屁事！小子，实话告诉你，你摊上大事了。哦，什么大事儿？你那晚是不是看到个男人，脸色很白，走路还一点声音都没有？我不怕告诉你，其实他是鬼。天哪，有鬼！他是鬼，可把我吓坏了。大师，我撞鬼了，怎么办？快点救救我！一番浮夸表演后，江瑞满脸讥讽的笑看着他。你是被我打傻了吗？鬼都被你搬出来了，你咋不说是僵尸？我看你是脑子秀逗了，跟我这么久，你到底想干嘛？男人陷入短暂的沉默，似乎是在根据江瑞表现思索判断着什么。或许这小子真傻你不懂。看鸡毛啊！你到底想干嘛？我想干嘛？你偷袭完我，以为是就这么算了？说到这，男人神色突变，面露凶光。我要你的命！就凭你！事发突然，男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江瑞又抓着他头发，一脚将他踢飞。小杂碎！你什么你？我这可是正当防卫，我手机全程开了录音，你不爽可以报警。跟踪我半天，还想趁我上厕所时要我命，警察叔叔应该会保护我吧？小杂碎，我一定要你后悔。哦，江瑞却是满不在乎的冷笑一声。老杂毛，以后和人说话客气点，不是每个人都吃你这套的。嘲讽完，他大摇大摆地走了出去。哼，老杂碎，果然想对我施压，那就看看谁的手段更高。江瑞刚才就发现男人是冲他头发来的，不过江瑞也不怕，书中那些破解之法已看得七七八八，还学了好几招反制之法。小插曲后，江瑞来到小月病房，此时的病房里多了个病人，江瑞只是随意瞥了一下，就下意识皱了皱眉。你来啦，我都好多了，你不用天天来看我的。好多了就好，今天我来，其实是想问你点事，这事儿可能和你梦游和自杀有关。什么？小月当即一愣，表情立刻严肃下来。你问吧，我肯定全都告诉你。江瑞先是看了眼小月旁边的病床，可能是怕别人听到，便走到小月床边小声道：“你最近有没有去过什么奇怪的地方，或者见过什么奇怪的陌生人，又或者有没有和人起过争执？”小月沉思了一下，脑中努力回想着。我最近忙着准备毕业，几乎都没咋出学校，平时和同学们关系也不错，好像没啥。对了，我前几天去过一趟殡仪馆，但我是去认领我哥，这算不算奇怪的地方？殡仪馆？那途中有没有遇到什么奇怪的人，或者是奇怪的人？小月歪着脑袋回想着，口中自语：那天半夜去领我哥，然后走流程火化，早上拿到骨灰后，我抱着骨灰盒从里面走出来，撞到了一个男人，不过他没说什么，只是盯着我看了好一会。当时我很伤心，只顾着往前走，然后就离开了殡仪馆，好像没什么奇怪的人和事。你说你撞了个男人，那他有些什么特征？他当时戴了个帽子，还有口罩，看不清长啥样，我只记得有点瘦，还有点驼背，应该是个上了年纪的男人。听到这，江瑞表情明显颤了一颤，是不是还穿了件黑色长衣，口罩也是黑色的？对，你咋知道的？听到这，江瑞神色越发凝重。你再仔细想想，除了和他撞了一下外，还有没有发生过别的事？别的事？别的没了，出来后就打车离开了，没了。江瑞双眼眯成一条直线，大脑飞速转动着。领走小琪的就是他，这绝对不是巧合。可如果是他下的手，他又是如何得知小月具体信息的？鬼不是万能的，就算控制鬼害人，那也得有个明确的指引目标，或是人的信物，或是……突然，江瑞似乎想到了什么。如果真是他的话，那一定是殡仪馆泄露了小月的。你还好吧？小月见江瑞面色凝重，还半天没说话，就轻轻碰了下他。哦，没事，你好好休息，我给你的东西好好收着，就不会梦游了。小月点了点头，接着有些不好意思地看着江瑞。我哥只跟我提起过你，但没说你多大，所以我应该叫你。叫我江瑞就行。哦，江瑞，谢谢。不过他话还没说完，就见江瑞完全没看他，径直朝最里面病床走去。你……小月一时间无比疑惑，不免觉得江瑞这人有些奇怪，明明做的都是暖人的事，但说话却冷冰冰的。你好，请问你是他什么人？男人有些疑惑地看着他。她是我女儿，怎么了？关于你女儿的情况，方便的话咱们借一步说话，不方便的话就算了。说完，他没再多言，转身朝大门走去。老公，这谁啊？男人一头雾水地摇了摇头，表示不认识。走出病房后，江瑞来到走廊尽头点了支烟。
他前脚刚把烟点燃，就见先前那男人从病房门里走了出来。你好，请问我们认识吗？你应该不是医生吧？我当然不是医生，请问你是干什么的？大学老师，怎么了？男人这下更疑惑了。江瑞则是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。你既然是大学老师，那肯定是受过高等教育，所以我接下来的话，你相信呢，那我就能救你女儿；如果不相信，你就当我神经病。见男人没做声，江瑞便继续说道：你女儿身体没问题，之所以这样是因为丢了魂，我猜她这样应该不超过3天，还一天比一天带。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，再拖1天，你女儿就废了。告辞。淡定说完，江瑞在男人错愕不及的眼神中抬腿离开。接上集，江瑞只是简单看了一眼，便发觉床上的女孩丢了魂。为了救女孩，女孩母亲却把我当神棍。小伙子，等一下。江瑞回头一看，是刚才那个中年男人。小伙子，我相信你，你真能救我女儿吗？这下不免让江瑞有些意外，堂堂的大学老师居然会信鬼神一说。可以，真的。男人眼中闪出一丝光亮，激动地抓住江瑞手臂。小伙子，求求你，你一定要救我女儿，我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，只要你能把我女儿医好，什么代价我都愿意付。江瑞淡定点头，并安慰性地拍了下男人手。你先别急，你女儿我肯定救的。好，那小伙子，我女儿这情况应该怎么办？先给你女儿办理出院带回家去，然后晚上在家等我就行。啊，小伙子，现在不行吗？不行，必须等到晚上。你可以加我一个位，把位置发过来，我晚上10点过去。男人这次有些犹豫，怎么救人还得分白天晚上，不免有些怀疑江瑞的动机。你信我呢，就照我的做；不信呢，也别耽误我时间，我还有别的事儿。我信，我加你吧。你把女儿接回去后，安心等我过来就行。好。对了，你有车吗？男人疑惑的点了点头。有啊，怎么了？那你晚上10点来接我吧，我给你发位置，这样也能快点救你女儿。可以。听到能快点救女儿，男人想都没想就应下。告别男人，江瑞吃了点饭，随后回到家继续看书。他现在有80%的把握认定，要害小月的人就是领走小七尸体的那个人。以他现在的情况，就算找到对方，除了干瞪眼，其他一点用没有。见夜幕渐渐拉了下来，他和尚书来到了天台，重复着昨晚的操作，用今天买的狗血开始养鬼。一桶狗血吸完，男人胸前伤口彻底恢复，周身血力之气也强了不少。这么精彩的剧情，用新换的手机看起来更爽了。大家换新后，旧的都怎么处理的？像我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相机都会叫转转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那台 vivo X100还卖了2500多，躺在家里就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省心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转转上门回收就对了。不错。多谢小师傅，相信再过1-2天，你应该就可以报仇了。提到报仇，男人猩红的眼眸顿时迸发出些许杀意。我要杀光他们。你先别这么激动，而且在这激动也没用。对了，我一直都没问你叫啥名字。回小师傅，我叫郑佑。我叫江瑞，进去吧，后天晚上便让你报仇。谢谢小师傅。搞定了这里，江瑞看了眼时间，随后回到屋中，拿起背包下了楼。小伙子，这里。小伙子，你可算下来了，急死我了。男人急切地打开车门，示意江瑞赶紧上车。小伙子，心儿一回家就晕倒了，你真有办法救他吗？晕倒是正常的，他地魂离体那么久，不晕才怪。啊，什么地魂？你中午说心儿丢了魂，具体是什么意思？你真要听？按理说你是大学老师，受的可都是现代教育，真相信我说的？男人苦恼地摇了摇头。说实话，我的确是无法相信你说的这些，可我已经没办法了。医院那边说心儿大脑皮层受损，可他们却找不到具体是哪里受损，就连做手术都不知道该如何下手。既然你救女心切，那我就给你简单说几句。人有3魂7魄，魂主身，魄掌情，魂魄齐全方可身心健康。3魂分别是天地人魂，古称胎光、爽灵、幽精。胎光为生命之光，失之则死；爽灵为智慧之光，失之则愚；幽精为性灵之光，决定一个人的喜好。你女儿丢的就是爽灵，所以才会呆滞愚笨。要想救你女儿，就必须把她的地魂找回来。所以你一会儿就是要帮心儿找回地魂是吧？没错。那你白天说的那句再拖1天心儿就废了是什么意思？魂主身，身养魂，二者相成相依，所以魂不能离体太久，久了就会消散，一旦消散，那就是身死魂灭。所以今晚如果找不回你女儿地魂，不出7天，她就会死。心儿会死？你别吓我，我没有任何理由吓你，实话实说罢了。哦，心儿不能死，你一定要救救我女儿。江瑞揉了揉被安全带勒痛的肩膀，一脸无语地看着杨承忠。这不就是要去救她吗？你好好的干嘛采集杀？我真服了。男人惊慌过后，这才反应过来，连连给江瑞道歉，又重新驱动了车子。小伙子，找心儿的地魂麻烦吗？我能做些什么？不麻烦，你别采集杀就行。啊，对不起啊，刚才是我失态了。你家最近有亲人离世吗？或者你女儿有什么关系好的人离世吗？又或者她有没有去过某些平时不去的地方？家里老人前几年就过世了，也没听到心儿说她有什么朋友去世的。至于外出，她最近忙着考试，每天就是在家学习，然后去小区楼下跑步，没去过什么奇怪地方。听此，江瑞皱了下眉。既然不是亲近之人的无心之举，也不是被惊吓，那就只能是……怎么了？很棘手吗？用不着这么担心，你女儿这是能解决。好好开车，别采集杀。杨承忠听后尴尬的点了点头，没再说话，专心开着车。江瑞则是慎重思考起来。思索间，车子开进一处豪华小区。当大学老师这么能唠？小伙子，到了。杨承忠停车熄了火，二人一前一后走进杨承忠家里。小伙子啊，
老公，你可算回来了。这时客厅旁边屋内走出一面容憔悴的中年女人，她满心焦急的小跑过来。怎么办？女儿刚才一直吐白沫，要不还是赶紧送医院吧。杨承忠当即急切地看向江瑞，小伙子，你看。江瑞摆了下手，开始四处观察着屋内。他这一举动，看得杨承忠夫妇更加焦急茫然。小伙子，欣儿房间在那边，我带你过去。不用，你赶紧抬张桌子放到阳台上，然后你俩去沙发那儿坐着就成。对了，桌子上铺一张干净的布，没有布的话床单也成。再摆一个香炉，没有香炉就放一个苹果。啊！杨承忠听愣了，他老婆更是用看神棍的眼神看着江瑞。姓杨的，是你听信不着调的迷信把女儿接回来的。我警告你，女儿要是有什么意外，我要和你离婚。你闭嘴！小伙子，你不是要给欣儿找魂吗？可是欣儿在房。你再继续废话，耽误的是你女儿的时间。闻言，杨承忠呆了一下，而后连忙点头。我这就去，我这就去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便按江瑞所说准备好了桌子。告诉我你女儿生辰八字和名字。小伙子，这个……杨承忠和他老婆疑惑地对视一眼。啥是生辰八字？也就是出生年月日，最好精确到具体某一刻。杨承忠说出来后，江瑞迅速记到黄纸上，又拿出张黄纸，将其大致撕成纸人模样。杨先生，去取一根你女儿的头发来，最好是刚拔下来的。你敢？江瑞话音刚落，杨承忠老婆就大喊一声，并怒气冲冲地瞪着江瑞。你要我女儿头发干嘛？面对质问，江瑞随即放下手中的纸人，带着几分讥笑走向女人。你知不知道愚蠢是会害死人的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你女儿要是因为你的愚蠢死了，你就是后悔一辈子也没用。说着，江瑞眸光沉了下来。实话告诉你，我要是不出手，你女儿绝活不过今晚。你不信的话，大可现在就把她送医院。告辞。小伙子，别！江瑞刚准备离开，杨承忠就死死拉住江瑞，一脸哀求。小伙子，你别生气，我老婆就是太着急了，你别和她一般计较。从现在开始，你给我闭嘴。见男人都如此表态了，江瑞自然不会再端着。你赶紧去准备头发吧。男人赶忙点头，迅速朝他女儿房间走去。你真能救我女儿吗？我就这么一个女儿。你把嘴闭上，然后坐那儿别动，一会儿你女儿就好了。说完，江瑞没再管他，摸出一支香插在苹果上。这时杨承忠也小跑过来，递过来他女儿头发。你也去那儿坐着，我没叫你就别说话。好。男人离开后，江瑞将头发放在写有生辰八字的黄纸上。天清地明，魂回正身，相引归路，阴阳法灵归。话音刚落，燃烧的黄纸猛地一下腾起，迅速化为灰烬后，生出一缕蓝烟飘了出去。起！一声喝出，江瑞双眸紧盯着黄纸，只见黄纸奇迹般的立了起来，而且双脚还像人走动一般，交叉挪动着。不过刚动了2下，就好似被什么东西把住了腿，再无法动弹。哼，果然，你既然找死，那就送你一程。讨饭鬼不听劝告，执意要吃掉女孩的生魂。当我把血煞放出来时，讨饭鬼直接吓破胆。你女儿的魂被人拉住了，我这就去把她带回来。你俩看好你们女儿，我去就回。没等二人反应过来，江瑞就跑了出去。老公，她怎么走了？现在咋办？要不咱们赶紧送女儿去医院吧，女儿不能再耽误了。女人刚开口，杨承忠就一巴掌扇了过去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要添乱？去医院有用？女儿会是这副样子吗？你哪儿都不准去，给我在这好好待着。女人捂着脸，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老公。你为了个骗子打我？她做事就要起身和杨承忠厮打，但刚站起就被一把推了回去。诗文，你平时怎么疯我不管你，但今晚你最好别惹我。你就这么信那个骗子？你是不是也疯了？别人骗你啥了？从我和他接触到现在，别人什么都没索取，只是说要救女儿。亏你当了这么久律师，哪怕是你打官司也会先收钱，这么简单的道理你不懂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他既然没索取报酬，那就只有2种情况：一是神经病，闲着没事来忽悠我们。说到这，男人眼放狠光。若真是这样，那我就让他给欣儿陪葬。那二呢？2是他有绝对的把握可以救欣儿，所以一直只字不提报酬，是打算就回来后再要钱。你明白了没？杨承忠的话立刻点醒女人，只见她缓缓放下捂着右脸的手，眸中荡起一丝自责。老公，对不起，我只是……江瑞一出别墅便拿出牛眼泪抹在眼皮上，随后看了看手中的香。这边。他摸出7星柳握在手中，开始朝烟雾飘散的方向走去。大概走了10来分钟，江瑞紧住心神，谨慎地观察着四周。与此同时，香的烟气径直朝旁边的假山飘去。别藏头露尾的，出来吧！我还当来了个内将，原来是个毛头娃子。循声望去，假山后缓缓走出一瘦小身影，女孩则是跟在老人身后，一脸麻木呆滞。嗨，毛头娃子，老头子我的规矩你可能不懂，去把你师傅叫来吧。滚！随着一声嘶吼，老头突然皮肉脱落，阵阵阴风直扑江瑞眼睛。面对这突然转变，江瑞波澜不惊，就连目光都不曾颤动半分。见他面不改色，老人不禁诧异地歪了下头，又变回先前模样。有意思，你这小娃子真有意思，老朽都很久没见过。3茶6饭5炖10汤6烛12香。哟，小娃子，没想到你年纪轻轻，居然还懂我老头子的规矩，不错不错，孺子可教也。你急啥？我还没说完呢。刚才说的这些，你想都别想。什么？此话一出，老人眼珠立刻鼓起，脸瞬间阴沉下来。小娃子，你在开老朽的玩笑，老朽不喜欢这样的玩笑。呸，老头，你有规矩，要不要也听听我的规矩？你也有规矩？什么规矩？
2条规矩：第一，把那女孩生魂交给我，我放你条生路；第二，你死。啥？老人完全没反应过来，还以为自己听错了。哈哈哈，这是哪里跑来的毛头娃？小子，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还多，和我玩这套，你还嫩了点。吃盐多有啥用？你不还是这副死鬼样？好好好，乳臭未干的小毛头，老朽今天就让你去见你祖师。老人冷哼一声，随即大手一挥，四周突然刮起强烈阴风，风卷沙尘，直扑江瑞而来，压根没法睁眼。呸呸！给你面子我才叫你老头，不给你面子我叫你老杂毛。你这一套吓不懂行的得了，想吓我，你不如赶紧去投胎，多吃几辈子的盐再说。你老人当即瞳孔猛颤，并重新谨慎地打量起江瑞。刚才的阴风席卷是他放的鬼打墙，没想到竟被江瑞一眼识穿。没想到你这个毛头娃还有点本事，是比前面那些半吊子强。不过吗？说到这，他目光骤然沉下。我虽奈何不得你，但那女娃子的生死却是我说了算。老朽若真发起怒来，你就准备替她收尸吧，看你能奈我何。啊！对于老人的威胁，江瑞只漫不经心地应了声。老杂毛，看你一把年纪了，牙口肯定不好。这样吧，我给你1根烟的时间，够你把那女孩的生魂吃了。等你吃完，我再把你这吞人生魂的恶鬼给宰了，正好多积一些阴德。说着，江瑞真就点了烟，轻松淡定地吞吐起烟雾。他的不按常理出牌，搞得老人一时有些不知所措。你真不怕我把她吃了？你尽管吃，我和他非亲非故，不过是收钱办事。你吃了他，我再杀你，大功一件。这番话算是把老人给架了上去。在经过短暂思考后，目光随即一沉。不对，小娃子，你炸我，就算我把他吃了，无非是少了点供奉，凭你也想杀我？炸你！江瑞用力把烟一丢，眸光作冷。我没时间和你废话，你不信可以试试。老夫还真就想看看你能奈我何。老人不信邪，做事就准备撕咬女孩。血煞！老杂毛，你还认得血煞？看来懂得不少嘛。江瑞看着他放出来的正佑，得意一笑。你既然懂那么多，想必你也应该知道，你这种专吃爽灵的鬼，对他来说可是极品大补。江瑞这得意笑容，看得老人是急在眼里，愁在心里。你养鬼，你是邪道。亏你一把年纪了，世上哪有什么正邪？老杂毛，别耽误我时间，赶紧吃吧，你多吃点，对我的鬼也更补。江瑞前脚说完，正佑就顶着一双红眸，冷漠地朝前迈了一步。大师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把这女娃子还你，我这就走，你让她别过来。我说了，这女孩的生死我不关心，你赶紧吃吧。倒不是江瑞冷血，是他看出了这是老人的试探。如果表现出在意女孩，老人会毫不犹豫用女孩当筹码，到时陷入被动就是他。大师，我求你了，我都老骨头了，一点都不补，让我走行吗？想走也行，不过你把我引来，又威胁我一通，是不是该留下点好处？见江瑞松了口，老人短暂思考了一下，随即快速点了点头。当然有好处。说着，他张口吐出一团黑色粘稠状东西到手中。大师，这是我机缘巧合下得到的棺材菌，你看。江瑞面不改色地看着那团东西，脑中迅速搜索起这3个字。棺材菌好像没在书中看到过，不过应该是好东西。不错，够买你一命，东西留下，今天你走吧。闻言，老人并没有动身，他无奈地笑了笑，身子依旧紧紧躲在女孩身后。大师，不是我信不过你，要不先让那小兄弟回去，我再把东西给你如何？不行，你别逼人太甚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就是想救这个女孩，不然你早让她杀过来了。我警告你，你再逼我，我真把她给吞了。哈哈，老杂毛还想垂死挣扎？你看看天上，就知道我为什么还没动手。天上？老人疑惑了一下，随即超快速瞥了眼天上，又迅速盯回江瑞。天上怎么了？月亮还不够圆，月华也不够精，我在等月圆之时，再让他享用你这个补品，那才是大补。江瑞一边说，一边勾起残忍的笑容。你这下，老人是彻彻底底的完全慌了，感觉眼前这个年轻人，比他以往打交道的任何一个道士都难以看穿。上，别大师，我信你。这样吧，反正你也得让他收棺材菌，我用力丢远，你让他收，然后大家各走各的，怎么样？生死攸关下，老人还是选择了保命。不过，他这番话触及到了江瑞知识盲区。棺材菌只能让鬼收，好像先前这老杂毛的确是从嘴里吐出来的。但是怎么样？见江瑞没说话，老人又喊了一声：“可以，你丢吧，我们无冤无仇，你最好别做傻事。我们养鬼的人什么都好，就是心眼小。”大师，你放心吧，老朽只求脱身。3、2、1。话音落地，老人奋力将东西朝远处丢去。没等江瑞开口，郑佑就飞快奔了出去。也正是郑佑动身的一瞬间，周围突然刮起一阵阴风。待江瑞定睛细看时，老人不见了，只剩女孩呆滞地站在原地。江瑞快速来到女孩跟前，阴阳有令，速与我归。接上集，血煞下推讨饭鬼，顺利救下女孩。女孩父母竟然要给我20万当报酬，可我却不敢要。小伙子，我女儿的那啥找到了吗？去。江瑞示意他俩别说话，然后朝女孩房间走去。进到房间后，他拿出支香点燃，在女孩父母疑惑诧异的目光中，举着香在女孩头上绕了3圈，期间还模糊念了几句。片刻功夫，原本紧闭双眼的女孩缓缓地睁开了眼。妈，星儿。见女儿醒了，女人第一时间冲了过去，不过刚到床边，女孩又晕了。星儿，这下可把女人急坏了，她赶忙无助地看向江瑞。小伙子，我女儿她怎么又……江瑞伸手示意男人淡定。
你女儿地魂离体太久，导致她身体太虚弱，而且魂魄归位是需要时间适应的。你俩先别说话，最好是一点声音都别发出。说着，江瑞摸出定魂香，把香拿到女孩身前，口中细细念了几句，轻轻朝女孩口鼻扇了扇烟气。江瑞刚扇没几下，女孩再次虚弱的缓缓抬起眼皮。妈，我好怕。别怕，你已经回家了，魂归破案，便可以了。在三人诧异的目光中，江瑞转身走向杨承忠，并把香递给了他。你女儿已经好了，去找个东西把香插她边上。小伙子，我现在能和我女儿说话了吗？没问题，随便说。不过你女儿身子有些虚弱，不建议通宵。交代一句后，江瑞走出房间，留他一家三口在屋内团聚。住这么大的房子，应该不差钱，一会儿要他1万不过分吧？但会不会太多了？要不要他个8000算了？到客厅坐下后，他开始便畅想收钱环节。星儿，你咋样了？你现在认得妈妈吗？妈，你咋了？我肯定认得你呀。爸，我妈这是怎么回事？看到女儿恢复正常，杨承忠顿时喜笑颜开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心儿，你终于好了。啊？什么？我终于好了？爸妈，你们这到底是怎么了？一家三口的重逢喜悦终于结束，女孩也在她母亲搀扶下走了出来。小伙子，这次多亏了你啊，心儿全靠你。杨先生不用客气，举手之劳罢了。他有一堆感激的话准备说，但江瑞对这些话兴趣不大，平淡的打断了他。那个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得走了。江瑞不知道他能不能明白自己意思，表情不自觉间浮出些许尴尬，毕竟一开始他也没说要收钱。哦，小伙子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一时太高兴就忘了，你们这个是怎么收费的？我这就转你。啊，这算是问住了江瑞。短暂纠结后，江瑞试探性的比了一个1。没问题，确实值这个价。男人想都没想就应下，江瑞也暗自松了口气。不行！就在江瑞还没来得及高兴时，女孩母亲突然大喊了一声：“10万怎么行？星儿这2天受了那么多苦，你怎么能给10万？10万！”江瑞当场就懵了，他惊得连连摆手。那个老公给20万，要不是他，星儿估计还得受更多苦。女人喊完便朝江瑞感激的看去。小伙子，刚才是我见识浅了，你别往心里去，我也是一时太着急。啥？20万？江瑞这下更呆了，片刻震惊后，他看着这个刚才屡次坏事的女人，突然觉得不讨厌了，反而还觉得她人美心善，是个十足的好母亲。对对对，是该给20万。他立马拿出手机开始划拉，接着江瑞手机就连续震动。小伙子，你微收款有限制，单笔只能转2万，你等会儿哈。闻言，江瑞连忙拉住了他。别，咋了，小伙子？江瑞虽然爱钱，但还是有自己的原则。挣钱归挣钱，但要挣得心安理得。还有就是钱收多了，功德就少了。他现在还得靠这个续命。杨先生，我刚说过了，你女儿的事就是举手之劳而已，用不着20万。说话间，江瑞拿出自己手机查看，发现对方已经转了3个2万。杨先生，这事儿我收1万就行，剩下的5万退给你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小伙子，可能这对你是举手之劳，可对于我们家就是天大的事。这样吧，转给你的你就收下，就全当此次报酬了，怎样？小伙子，我刚听心儿说有个老人拉住他，你知道咋回事吗？江瑞听出了男人的言外之意，果然这钱没这么好拿。哦，是这样的，你女儿的确是被一个老头骗走了魂，我刚出去就是把她从那老头手里抢回来。小伙子，心儿说的那个老人是不是就是我们常说的鬼？江瑞轻点了下头，没说话。杨承忠不由得倒吸一口凉气，女孩母亲更是吓得大惊失色。那他会不会再来找心儿？你是否能……说到这个看着文弱的大学老师眼中猛地闪出了一丝狠厉。你是要我杀了他？能一绝后患最好。小伙子，你若能帮心儿解决这个后患，我立刻奉上50万。杨先生，你女儿已无大碍，据我猜测，那老头应该不敢再来找你女儿。我不是杀鬼工具，这50万我恐怕无福消受。江瑞的突然转变令男人意识到了失言。小伙子，实在对不住，我这也是爱你心切，就怕女儿再遇到什么麻烦。我能理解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告辞。江瑞微微点了下头，也没给对方反应时间，便转身离开。小伙子，杨承忠喊了一声，江瑞没回头，径直走了出去。江瑞回到住处，一进屋就迫不及待翻开书本，想要弄清棺材君是怎么回事。找到了，翻了没多久，找到关于棺材君的描述。生死人，肉白骨，最常用于修补残缺灵魂和破损肉体，配合血灵芝、天寒草。搞半天原来只是一味药，我当时傻宝贝呢。江瑞咂了咂舌，略显失落。不过棺材君的保存方法倒是让他眼前一亮。次日清晨，他去屠宰场准备好血液，带着这几天挣的巨款开始找寻新住处。可惜找了一早上，也没看到合适的。Hello Moto， 阿华，来电之人江瑞认识，是之前一个人力中介给他介绍过几次兼职。喂，不好意思，我先。你好，请问你是不是能捉鬼？江瑞正准备说他现在不做兼职了，电话那头就传来慌张话声。你遇见啥事了？对方听江瑞这么说，好似抓到了救命稻草一般。大师，我撞鬼了，你能帮帮我吗？电话那头的声音很急切，江瑞示意对方别急，并告诉了他现在的地址，让对方见面详谈。听他口气，好像不知道我是谁。既然不知道我是谁，那他干嘛会打我电话，还知道我能捉鬼？不多时，一辆车停在前方路边，江瑞没来得及细看，就见车上跑下来一人。大师是你吗？江瑞定睛细看，要不是现在是大白天，他都会觉得跑过来的是一只鬼。
你是阿华？大师，你真神了，我都没说你就知道我叫阿华，你一定能救我，对不对？求求你，救救我吧，我不想再这么下去了。阿华一上来就慌乱地抓住江瑞胳膊，噼里啪啦说一堆。别着急，我肯定会帮你的，咱们上车说。好，我们上车说。阿华连声应下，二人很快进到车内。大师，我们是不是见过？这不重要，说说吧，你到底啥情况？阿华神色恐惧地咽了咽口水。大师，我撞鬼了，我去报警，他们说我得了妄想症，让我去看医生。大师，我敢保证，我真的是撞鬼，我都快被那鬼折磨死了。看得出来，你眉心已经开始冒死气，丢命也就1-2天的事儿。闻言，阿华身躯猛颤一下，当即又想抓江瑞胳膊哀求，好在江瑞早有准备，及时躲开了手。抓我手没用，想保命的话，就把具体情况给我说说。就是那个鬼折磨我，每天晚上让我搬东西，我都快被他搞死了。啥？搬东西？搬啥东西？男人兼职时，为了报复中介，竟然天天让他搬家具，只因这样才能更好的吸食阳气。啥？搬东西？搬啥东西？搬我家里的东西，他就让我一直搬，来回搬，从客厅到卧室，又从卧室到客厅，家里东西都搬了个遍，是一点不让我休息。江瑞听此不禁皱了下眉，大脑快速搜索什么鬼有这种癖好。大师，怎么样，能搞定吗？除了搬东西外，还有没有对你做别的，比如掐你啥的？没有。那鬼你认识吗？认识，我前2周还和他见面来着。听着，你如果想活命，那就仔细告诉我你和他什么关系，还有他怎么死的，否则我帮不了你。江瑞之所以这么说，一是想判断那个鬼的实力，二是想了解这个鬼缠人的原因。书中说过，帮人驱邪得搞清缘由，不能不分青红皂白就乱杀。大师，我都告诉你，你一定要帮帮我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是干人力中介的，就是专门帮人找工作。说重点。我之前经常给那个鬼介绍兼职，一来二去大家也就熟了。上周我给他介绍了一个工作，结果他在去上班的途中出车祸死了，然后没几天他就跑到我家让我搬东西，还说不搬就要弄死我。没了。他除了让你搬东西，有没有让你干别的？没有，就扯着个生意让我搬东西。话说到这，江瑞眯了眯眼。你说他是去上班时出车祸死的，那车祸和你有没有啥关系？你想清楚再说哦，你要不说实话，必死无疑。此话一出，阿华看着江瑞锐利的眼神立即顿了一下。你什么都不说，是我帮不了你。说完他就准备下车，阿华见状赶紧拉住他。大师，我说。随后阿华煞白的脸上渐渐浮出几分懊悔和自责。其实那天早上是我逼他去的，他那天本来打算回老家，但我让他过几天再回，还说他要不去上班的话，以后就再也不给他介绍兼职。你逼的？你干嘛要逼他？闻言，阿华苦笑了一下。大师，我也不想的，只是我们与甲方签了劳工合同，但那天不知道咋回事，原本定好的兼职人员都去不了，我只能临时找人，可找了一圈都还差1个人，最后没办法了，我就想到了他。别的没了？没了，除了那字外，我和他再没其他牵连，真的没了。大师，我知道的全说了。阿华目光诚恳又可怜，江瑞淡定的点了点头。放心，这事儿不难，今晚就给你解决。这个你拿着，遇到危险第一时间通知我。不行，这太贵重了。都是左下角领的，华为 P60 Pro 和苹果16 Pro Max，最近还放了1000台华为3折叠，这个看你运气了。是谁都能拿吗？那成本老高了，不会是骗人的吧？当然不会，只有看到我这条视频的，在左下角专属链接下载后才能参与免费领好礼的活动。下载注册就能看到手机？当然了，我这也是跟左下角厂商签好的协议，也是为了让每个看到视频的观众和粉丝都能领得放心。谢谢大师，谢谢大师。得到回答的他激动的连连道谢。对了，大师，你这个是怎么收费的？搞定再说吧。完事，江瑞领着他去了附近红白喜事店，买了些必备物品后便回了家，并嘱咐他晚上9点再来接自己。江瑞这边回来后随便吃了点东西，便开始看书，并没有发现描述喜欢让人搬东西的鬼。这可能是鬼的一种报复方式，只是一只刚化的鬼，死的方式也不是大凶死法，解他怨气应该不难。呢喃一声后，继续看书。不过书页才翻到一半，他突然想到什么，赶忙拿出电话打给阿华。喂，大师怎么了？你说他让你搬东西，那你搬东西的时候他在干嘛？他啥也没干，就一直跟着我，然后看着我搬，还一直催促我快点。那他有没有对着你呼吸？有，他贴得很近，而且呼吸声很沉，我特别害怕，压根都不敢睁眼。果然。听此，江瑞眯了眯眼，眼中闪过一丝冷厉。没想到还是一只怨煞，差点坏了事。大师你说什么？没事，你记得准时来接我。挂断电话后，江瑞面色带有些许沉重，差点就酿成大祸，还好我多了份心思。夜幕落下，带着东西再次来到天台，与昨天一样，开始给郑佑提升实力。终于成煞了。江瑞看着全身冒着黑红血气的郑佑，眼里不自觉升起激动光芒。你虽只是初入煞，应属白衣，但远不是其他普通白衣鬼煞能比。你是血煞。小师傅，我感觉现在可以报仇了。说话间，他那双冰冷双眸直直泛着诡异的猩红。不急，先去和我办件事。刚一出楼就看到了阿华，他正在楼下出口处焦急地踱步。你咋不在车上等我？大师，你终于来了，可把我急死了。你急啥？时间不还没到吗？大师，你是不知道，现在只要一到天黑，我这心就咚咚咚的狂跳。刚才在路边，我看谁都像鬼，我都快成神经病了。江瑞微微一笑，他是无法理解有人怕鬼能怕成这样的，随即从包中摸了支香点燃。天清地明，魂窍不惊，阴阳法令，3气安定，咋样？好点了没？大师，你真神了。阿华疑惑又震惊地摸了摸自己胸口，随后面露惊喜。我好像没刚才那么慌了。
你这属于惊吓过度，导致三魂不安。我刚给你定了订婚，现在没事了。大师，上次说的3折叠啥时候给我啊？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要认准我左下角的全新链接才可以。升级嫌慢，整个手冲孙悟空，挂机3天能随便秒 BOSS， 升上千级，领到填好地址直接包邮到家。还是大师靠谱，这就发货了。半小时后，车辆驶入一栋普通小区。嚯，你这家里够乱的呀！江瑞一进来就被屋里景象惊到。大师，我也不想的，只是那鬼让我不停搬家里东西，搬来搬去就这样了。江瑞若有所思地看着屋内，心中盘算着鬼干嘛老让他搬东西。大师，咱们接下来怎么办？你先把客厅收拾下，能正常过人就行，方便我一会儿和他纠缠。好嘞，好嘞，大师你先坐着，我这立马收拾。没过多久，阿华便把空间腾了出来。大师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收拾好了你就去那儿坐着，我没开口，不管你看见什么，听见什么，都别动也别说话。大师，我就只用坐那儿吗？啥也不用做。江瑞严肃地点了下头。记住，不想死的话，只要我没开口，不管你听见什么，看见什么都别动也别出声。阿华本还想说点什么，但看江瑞这么严肃，便小心翼翼应了下来。而在他准备搬木椅时，江瑞又嘱咐一句：“木椅子不行，换塑料的。”阿华没有多问，重新换了张塑料椅子坐到角落。别那么紧张，记住我说的话就行。话音刚落，屋内突然升起一缕难以察觉的凉风。阿华也察觉到了异常，他无助且惊慌地看向江瑞。阿华脸色骤变，被一股难以名状的恐惧包裹。在他恐慌万分时，原本猛烈摔砸的房门突然停了下来。大师。此时门边出现了一道恐怖身影，缓缓朝屋内走来。阿华被吓得结巴，压根不敢看，表情痛苦地紧闭着双眼。万般恐慌时，他鼓起勇气，略微抬了点眼皮，看着身影一步步逼近，已来到江瑞跟前。大师。可江瑞仍没搭理他，依旧麻木坐着。恐惧之际，又见身影快速伸出血淋淋的双手，恶狠狠掐向江瑞脖子。大师，阿华这下是彻底急了，他没想到江瑞居然奈何不得这鬼，眼看江瑞马上就要被掐死，阿华彻底坐不住了，他知道江瑞一死就得轮到他。张权，老子和你拼了！大师，他看到这一凳子居然结实砸在了江瑞身上，恶鬼却早已不知所踪。我做了什么？我把大师打晕了。正值这时，门口再次响起刚才的诡异瘆人笑声。李建华，你居然找道士对付我，今晚我要你死！大师，他又来了。可江瑞没有半点反应，鬼也在一步步靠近。阿华这下彻底绝望了。张权，我也不想出车祸的，你放过我，我求求你了，我不想死。你搬？好，我搬，你别杀我。臭道士，多管闲事，我先杀了你！阿华瘫坐在地，压根不敢睁眼，心里更是自责又恐慌。大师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一声尖声惨叫，更是吓得他不敢睁眼。暗想江瑞死得太惨了，还没来得及细想，又是一声啪的响动。大师，对不起啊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可以，我接受你的道歉。这声音阿华觉得有些耳熟，但不像张权声音。他犹豫好一会儿后，鼓起勇气缓缓睁开眼。大师你没死？怎么？你希望我死？不过。阿华缩着身子连连摇头，随即恐慌地看了看屋内四周。大师，鬼呢？被我打跑了。打跑了。大师，你真把他打跑了？可我刚才明明看到你。你就缩在那儿，不许动也别说话，我叫你起来再起来。江瑞说完没再搭理他，继续盯着大门处。一开始他就猜到鬼肯定会不鬼打墙，所以他干脆将计就计，借阿华来做饵。而事情也确实如他预料的一样。家里有水没？给我弄杯水。大约盯着门口看了10来分钟，见没什么动静，江瑞朝阿华喊了一声：“大师，我现在能动了吗？”“动吧，随便动，你跳舞都行。”说完，江瑞淡定坐回沙发，目光依旧看着门边。阿华战战兢兢起身，准备去给江瑞倒水。大师，他又来了。看见了，你慌啥？江瑞一边看着门边，一边朝阿华压了压手。跑啊！你怎么不跑了？你居然养！张权话没说完，就见江瑞眸光瞬间冷厉下来，震得他把说到嘴边的话又给咽了回去。你想怎样？你为什么要帮他？为什么不让我报仇？报仇？你刚想要杀我，我和你可是无冤无仇。我不是不讲理的人，别说我不给你机会，说说吧，你究竟和他有什么仇怨？此话一出，张权眼中骤然升起无穷怨气。是他害死的我，是他逼我死的，我一家都被他害了。被他这么一指，阿华在角落缩得更紧了，眼睛都不敢睁。你仔细说说，如果他真伤天害理，过了今晚，我绝不会阻止你复仇。眼看江瑞松了口，张权马上来了劲。这全都怪他，我明明提前说了第2天不打工了，然后第2天早上我睡得正香，他却打电话把我叫醒，威胁我继续打工，我没办法，只能按他说的做，结果路上出车祸死了。张权几乎是怒咬着牙吐出的每一个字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死了。没了啊，就没了。我连打了好几个月工，那天明明说好不干了，准备好好睡一觉，下午回老家的，要不是他，我不会死。等等，你刚不是说你一家都被他害了吗？我爸妈就我大哥、2个，我3个儿子，现在我死了，我一家可不就被他害了吗？我知道我不对，可我也帮你家人争取到了公司最高赔偿。你闭嘴！我都死了，要钱有什么用？而且又不是我拿到的钱。你要杀他就因为他逼你上班，没别的了。对啊，江瑞不禁尴尬地摸了摸额头。知道了。话音刚落，阿华和张权都不约而同地看向他。大师，你知道啥了？你知道我多冤了吧？那是不是可以让我报仇了？张权说着就准备冲过去，江瑞眸光一沉，紧握7星流挡在阿华身前。你别动，
江瑞现在终于明白张全为什么有这么大怨气，除了一小部分是因为被阿华所逼，更多的是因为社会因素。你是死于车祸，虽然是他逼你上的班，但直接造成你死亡的不是他，所以这仇你报不了。况且，说到这，江瑞冷下脸来。况且你吸了他这么多阳寿，就算你的死和他有关，这下也两清了。不可能，我不是在和你商量。还有，在我愿意和你讲理的时候，你最好也讲理。张全极其不服气，但看着江瑞坚决的眼神，一时间是又恨又无奈。你若执意求死，我可以满足你；如若你还想轮回，我也能送你下去。说着，他提起脚边袋子，倒出一堆纸扎金元宝。你自己选吧，是魂飞魄散，还是下去做个有钱人？这番操作不禁令张全感到惊诧，他看着这小堆金元宝，隐隐透出几分嫌弃。你别不识货，大额明钞现在下面不认，金元宝才是个顶个的硬通货。真的？废话，我还能骗你不成？把你生辰八字告诉我，也就是你的出生日期。张全犹豫了下，随后还是慢吞吞地说了出来。江瑞未做耽误，将他八字写在黄纸上后，轻念了几声，迅速将黄纸点燃。你去找个盆，把那些元宝烧了，记住了，一个一个的烧。你站到门边去，你离太近，他怕你。看到张全退到了门边，阿华也松了口气，开始蹲着烧元宝。在阿华烧元宝时，江瑞不经意间在前方桌子底下看到了张熟悉的照片。你这怎么会有？你认识他？江瑞这一行为令阿华略感疑惑，他看了看工作证上照片，不认识。不认识？那你干嘛有别人工作证？大师，我是做人力中介的，临时工作证，兼职人员工作结束都会把工作证还回来。这样的工作证，我不仅家里有，公司也有，少说也有几百张，咋可能全都认识？听他说完，江瑞表情有些复杂。你再仔细想想，这个对我很重要。大师，我真想不起来了，而且放我家里的基本都上了年头，少说也有1、2年。江瑞之所以这么着急，是因为照片里的人是孟小琪，他没再说话，拿着照片陷入了沉思。大师，烧完了。哦，金元宝给你烧过去了，你喊一声八方有财，元宝就会出现在你手中。张全茫然的点了下头，试探性的喊了一声八方有财。只听他刚喊完，原本空无一物的手中突然多了一锭元宝。呀，金子，真的是金子。现在钱有了，元宝也是他一个一个给你烧的，愿该消了吧？必须的。行了，我这送你下去。江瑞不想在这耽误时间，迅速摸出支香点燃，而后递给还在傻乐的张全。别光顾着乐，半个时辰内没下去，钱可就用不了了。把香拿着，出去后一直往西走，就能上黄泉路。听到钱会过期，张全立马紧张许多，他迅速接过香。大师，我的超级好大师，谢谢你，我谢谢你全家，不和你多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大公，大锤子公，老子现在是有钱人了。大师，他走了吗？这一走不会回来了吧？别怕，他投胎去了，回不来了。终于搞定了。谁说搞定了？哦不好意思，大师，刚才是我压力太大，一时给忘了。请问一下，你们这个怎么收费的？江瑞一时也不知道该怎么收费，毕竟书里没提过收费标准。你看着给吧。我看着给啊。阿华似乎也有些为难，想了许久，他试探性的比了2个手指。行吧，2000就2000。不，大师，我说的是2万，怎么说你也救了我一命，2000怎么成呢？要不是我刚买房，手里没啥闲钱，不然我还能多给点。这一点江瑞倒是认同，如果没有他，阿华今晚必定死在怨煞手下。2万也行，你能不能把这东西给我？大师，这东西对我来说也没啥用，你要的话拿去便是。江瑞点了点头后，收起小气工作证。大师，你先前说我被他吸了阳寿，这是咋回事啊？所谓阳寿，就是一个人在阳间待的时间，也可以理解为你的生命。人的阳寿可以让滞留在阳间的恶鬼逃离阴差的追捕，他之前一直对你吸气，便是在吸你阳寿。大师，那我被吸了多少阳寿？不知道，相术这方面我还没来得及学，暂时看不出来。大师，那我是不是会为老先衰？他吸的是阳寿，又不是精气，你只会早死而已，不会为老先衰的，用不着担心。错愕过后，他急切地抓着江瑞手臂。大师，您救救我，帮我增加点阳寿，多少钱我都愿意，我可以把房子卖了，钱全都给你。虽说不是你直接害死他的，但却是你逼他去的，多少还是有点间接责任。你现在命保住了，折损点阳寿也在情理之中。至于让我帮你增加阳寿，我要有这个本领，先给自己加他个几百年，哪还轮得到你？此话一出，阿华眼神一下子暗淡下去，整个人如同泄气的皮球。你也用不着太担心，人生苦短，及时行乐。小师傅，你先来了，做得不错。张全之所以逃了又折返回来，是因为被郑佑追上打了一顿，给亲自撵回来的。小师傅，今天是不是可以报仇了？完全可以，这里做法不方便，我们先回去。这个男人真可怜，死后还能撞见媳妇在打扑克，为了揪出幕后真凶，只能假装不敌。见。一缕白烟随着话声飘出，郑佑睁着猩红的眼眸，激动地看着他。小师傅，是不是可以报仇了？江瑞朝他摆了摆手。想要报仇，你得先找到真正的仇人。真正的仇人？我的仇人就是那对狗男女。别急，你只知道你是被施压害死的，但你能确定施压者就是你老婆情夫吗？小师傅，你的意思是？既然不能确定，所以报仇之前必须找到真正凶手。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郑佑不是傻子，当即单膝跪了下去。小师傅，我全都听你的，你就说该怎么做吧。江瑞朝他抬了下手，示意他赶紧起身，又在他耳边轻语了几句。郑佑听完，意味深长地点了几下脑袋。小师傅，那我先去了。一阵幽冷阴风吹过，郑佑很快没了踪影。
郑佑离开后，江瑞迅速掏出一小截红线，将其缠绕于食指和中指上，接着又拿出张黄纸。冥魂出，鬼同显，九幽烛，长无极，赤。江瑞双眼紧闭，剑指点着眉心，虽没睁眼，却在此刻看见了另外一幅画面。此时，郑佑在一扇门前停了下来，在他停下那一瞬，门上突然闪出金光。郑佑抬起右手，用力捏住那张黄符，伴随腐蚀声退去，金光也黯然消失。哼！郑佑看着黄符冷哼一声，他清晰记得昔日就是被这样的符所伤。随着黄符轻飘飘落下，门前再不见郑佑身影。怎么样？比起你那死鬼老公，我是不是比他厉害100倍？男人的问话并没有得到任何回答，因为响彻妩媚之音就是最好的回复。说呀，你怎么不说话？你不说我可就怎么好好的还有风吹进？你别过来！郑佑则是一动不动，那双猩红眼眸直勾勾盯着男人。这么凶险，我得好好替他盯着。刚盯没多久，就见一脸慌乱的男人突然朝郑佑扑来，右手还拿了道符。黄符贴到郑佑身上时，响起细微炸裂声响。郑佑露出痛苦挣扎的神色。上次让你跑了，这次看你怎么跑！男人见状面露大喜，眼中闪过一丝杀意，又将左手上的符贴了过来。黄符再次燃烧，郑佑这次显得更加痛苦，身子也倒了下去。我要你死！什么？男人顿时大惊，他没想到2张符下去，郑佑居然还没死。死！我要你死！他一边沙哑喊着，一边缓缓靠近男人。怎么会？大师说过，2张就能要你命的。听到这话，郑佑瞳孔略微颤了颤，继续恶狠狠地一步步逼着男人后退。果然，江瑞眉头轻皱了一下，和我所料未差，这人不是道士，施压者另有其人。上次在厕所与男人接触后，江瑞就怀疑男人不是道士，因为他实在太菜了。你打伤我2次，我要慢慢折磨死你！郑佑一把揪起男人，将他死死抵到墙上，煞白的鬼脸凑到男人面前，开始贪婪地深呼吸着。后面的情况，江瑞再没兴趣看下去，离开天台回到了出租房，开始看书。小师傅，你果然没说错，害死我的不是那个杂碎，我全是按你说的做的。刚才装作很怕他的符也没杀他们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等了你大半晚上，困死了，先进去吧，明晚让你复仇成功。收起断香，江瑞也倒头呼呼睡去。从大师，他又来了，我把你给我的符全都用了，但却只能伤他，杀不了他。您之前不是说2张符一定可以杀死他吗？2张符都用了也没能杀死他，那可是我师尊亲赐的镇鬼符。男子感叹一声，神色凝重地叹了口气。你上次放虎归山才令他成了气候，如今变成大凶，不把你一家老小杀光，恐怕不会善罢甘休。男人一听这话，突然想到了什么。从大师，你说会不会是因为我之前碰到的那小子，他才会变大凶的？无知，你以为成大凶很容易？别说那小子不是道家之人，就算他是，这么短时间内怎么可能把一个生魂变成大凶？就算是我师尊也不。说到这，年轻男人立刻收住话声，略带不耐烦地瞥了他一眼。他能成大凶是因为被你害死，成了鬼又被你用符打伤，怨气太大才化成大凶。大师，他不是被您施法，怎么成我？呵，你还好意思说？这次我替你背了这么大因果，你反倒把责任推我身上来了。不，大师，您别误会，我的意思是你本领高强，肯定有办法对付他，对不对？年轻男子没接话，沉默好一会儿后，不由得叹了口气。镇邪符都治不住他，这事儿现在难办了，恐怕你是在劫难逃。说话间，他为难地看着窗外，同时右手拇指食指轻轻搓捻着。大师，如果请您再次出山，这次您怎么收费？高施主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什么叫我怎么收费？我是出家人，怎会贪图俗世金钱？这叫拿你的钱办你的事儿。你要觉得是我挣了你的钱，那你找别人帮你处理吧。厉声说完，年轻男子准备驱车离开。不，大师您千万别误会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的意思是您说个价，我好提前准备。20万。听到要20万，高健下意识想要还价，不过话刚到嘴边，便被年轻男子一个眼神瞪了回去。他现在别无他法，昨晚郑佑走之前对他说过，今晚就取他的命。20就20吧，不过冯大师，这次可一定得帮我解决了。高施主尽管放心，出家人以降妖除魔为己任，这次我绝不会放过那妖邪。随着话音落下，路边的车辆也缓缓启动，朝着前方开去。以前每次路过这家烤猪蹄店，就觉得好香，没想到有这么香，有钱可真好。江瑞站起身，惬意地摸了摸胀鼓鼓的肚子，露出满意之色。吃饱喝足，该干活喽。谢。白烟升起，郑佑出现在他眼前。小师傅，晚上好。你一会儿打算怎么报仇？听到报仇，上一秒还礼貌有加的郑佑，气质瞬间阴冷下来。我要让那对狗男女不得好死，还有害我的那个妖道也是。我不是问你结果，而是问你打算如何让他们不得好死。说到这，江瑞神色平静地看着他。经你昨晚那么一闹，他肯定会去找害你的那个道士帮忙。到时你12点过去，别人早就做好准备，以逸待劳。你确定你有十足的把握？郑佑虽脑子转得慢，但明白江瑞肯定不会平白无故问他，立刻朝江瑞鞠了一躬。小师傅，我脑子愚笨，你要我怎么做都行，我全听你的。江瑞微微一笑，不急不缓从口袋中摸出枚硬币。这硬币又叫万人钱，上面阳气很重，但我已帮你焚过香，你把它含在嘴里不会造成任何伤害，可让你免遭阳气侵袭。如此一来，你便能提前过去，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谢谢小师傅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了。郑佑一脸激动地接过硬币，江瑞这次没接话，盯着他看了好一会儿才严肃作声。在你出发前，我有些话想对你说，你听不听？他的突然严肃令郑佑有些愕然。
小师傅请讲。你现在是阴魂，你的复仇对象是活人，这属于阴人报阴仇。所谓阴阳有界，律法森严，这是又犯阳法，还触阴律，不仅会折损你的轮回阴德，下去了还得吃一番苦头。所以你确定还要报仇吗？确定。郑佑想都没想就打下，这让江瑞不免有些意外。按理说他之前那么胆小，今天怎么这么有魄力了？小师傅，我知道你是为我着想，但那对狗男女不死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折磨，这仇我必须报。小师傅，你别劝我了。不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要劝你，我的意思是你如果不在乎阴德，我可以助你一臂之力，让你实力更强几分。毕竟我也不清楚害你的人有多强，准备多点没坏处。这个男人可真狠，把自己请来的道士杀了不过瘾，竟然还拿刀割自己的小坤坤，是爱还是恨？请继续观看。小师傅，什么狗屁阴德我不在乎，我只想搞死那贱人和杂碎。好，既然你不在乎，那我就让你提升一大步实力，不过仅有1晚的时间，时间一到你就必须下去。说话间，江瑞拿出张黄纸摊在桌上，而后将断香啪的一下折断。香断那一瞬，郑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猛地摔倒在地。小师傅，他面露痛苦且疑惑地看向江瑞，你忍一忍。江瑞拿起2节断香，快速揉搓着，血红色粉末被一点点磨到黄纸上。郑佑则是越来越痛苦，待香灰被磨尽，江瑞将黄纸快速折成一个小包，将其点燃。天地为鉴，幽冥作使，焚神入阴，借命上身。赤。话音落地，黄纸腾出1米多高的幽蓝色火焰。片刻的功夫，周围气温急转直下。他瞳孔震惊地朝前方看去，目光中闪着期待和兴奋。这便是黄1级的血煞吗？前方不远处，冰冷肃杀地站着道身影。江瑞没有靠近，只是远远看着他。小师傅，江瑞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笑着走到他身边，在他耳边低语了几句。去吧，现在才9点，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几乎是一刹，郑佑便消失不见，周围阴冷也瞬间消失。冯大师，你说他会不会提前来啊？无知，看你那熊样，至于怕成这样吗？没到12点，阳间阳气重，鬼一般不会在这之前出来。就像你，外面如果30-40度的气温，你会跑去太阳底下和人打架吗？别若鬼没来，自己先被吓死了。冯开余音还未消，屋内瞬间涌来强烈阴风。不好！他迅速拿起桌上木剑，神色谨慎地盯着大门处。大师，是不是他来了？把嘴给我闭上！你这乌鸦嘴！冯开怒斥一声，右手高举木剑，左手顺势拿起桌上铃铛。区刚成鬼的生魂，也想在本大师面前作孽，还不快快现形！可惜他铿锵有力的喊话，并未得到任何回答。不过阴风还是缓缓退去。呵，见阴风消退，冯开紧绷的表情开始勾出一丝得意。你不用怕，他已经被本刀阵射住，但不敢轻易现身作乱。待本大师这就把他给抓出来。他放下木剑，一刀割开公鸡喉咙，公鸡挣扎着扑棱翅膀，鸡血零零散散滴到一旁的木头人上。扔掉公鸡，冯开又从桌上拿起符纸贴在木头人上，并一直念着听不懂的字语，边念还边举起铃铛疯狂摇动。替身成，剑斩鬼身，道出恶魂。你想害我，我砍死你！高剑，你他妈疯了！冯开疼得龇牙咧嘴，怒视着朝他举刀的高剑。鬼上身！他强忍着大腿剧痛，撑桌站起。你不是生魂吗？怎么可能会鬼上身？高剑并没回答他，诡异笑了2声，目光凶狠地朝他砍来。冯开一把将高剑推开，掉头就往门外跑。就在他脚步迈出门的那一瞬，整个身子好似被火车撞到一般，当即横飞回来。鬼气外溢，黄衣煞，怎么可能？你才死！震惊之余，眼中还闪过无尽恐惧。以他的实力，最多勉强对付一下刚入煞的恶鬼，面对黄衣煞可以说是毫无胜算。兄弟，这事和我没关系，你尽管报仇，我这就走。他艰难爬起身，郑佑没说话，就那么面无表情地盯着他，意思不言而喻。你别逼人太甚，否则大家都没好果子吃。他拼尽全力做出的凶狠，在郑佑眼中是那么的不堪。见状，冯开强撑着身子举起木剑，咬破右手中指抚了一把剑身。我不是你的仇人，让路！郑佑嘴角勾起不屑，没有多余动作，抬手就朝冯开掐去。冯开紫剑挥砍，眨眼间一双诡异长手死死掐住他脖子，将他整个身子被举到空中。你想害我，我要砍死你！高剑也在此刻举刀走向他，呆滞挥刀，一刀又一刀，重复麻木的挥砍着。砍死你！即便冯开早已没了动静，高剑都没停下，甚至越砍笑得越甚。这一切江瑞全看在眼里，令他不由得心生感慨。当道士还真惨。见冯开死的不能再死，郑佑轰地将他砸下，那双鬼猛猛地瞪向高剑。高剑诡异呆滞地笑着，高高举起菜刀。想害我，我砍死你！此举看得江瑞是眉头一皱，痛上心头，不自觉地夹起双腿。这个怕是有点痛啊。高剑砍完没半分疼痛之色，继续挥刀，把刀对向了自己脖子。高剑倒下后，郑佑冷冰冰地看着惨死的2人，并没第一时间去寻躲起来的老婆。他按照江瑞吩咐，一动不动地站在屋中盯着地上2人，盯了10多分钟也不见任何动静，这才离开屋子。另外一边，江瑞不禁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。书上果然说的没错，死于非命的人，鬼魂是不会第一时间离体的。郑佑去找他老婆的后续，江瑞没兴趣看，收起红线离开了天台。回来了，小师傅，谢谢你，我终于报了仇。那贱人被我活扒了皮。得，我不想听，你不会连孩子也杀了吧？没有，我只杀了那个贱人。还行，罪孽不算深重，你头七还没过，下去前要不给家里老人入个梦？
不用了，我父母前2年就去世了，头上现在是那个贱人父母，不录也罢。好。江瑞点了下头，将目光投向正右边上的老人。老人家，你别怕，我只想让你帮我保管几天东西，要不了多久我就送你下去。来，告诉我你的生辰八字。我。老人一时有些愕然，刚想拒绝，却见正右朝他瞪来，无奈又害怕的点了点头。好。他将八字说出，江瑞拿出黄纸和香，像之前对正右那般忙活片刻。做完这些，江瑞朝正右投去一个眼神，正右立刻了然，一把掐住老人脖子。进。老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就错愕的化成一缕白烟飘进江瑞手中的香。这老头也是冤得很，本想着出门溜达一圈，未曾想刚到街边就被正右给提了回来。你这次犯的事儿不小，等等我给你烧点金子下去，底下没上面这么严，能用钱摆平的事儿你也别吝啬，以后过年过节我也会给你烧点。小师傅，大恩大德，我真不知该怎么报答你了。江瑞没说话，只是轻咳了2下。正右一开始还有些愕然，直到看见江瑞搓捻手指，这才反应过来。小师傅，私房潜藏在龙翔商场 C 区138号橱柜里，密码是484843吧。江瑞淡定应下，把香点燃递给了他。去吧，拿着一直往西走就能上黄泉路。多谢小师傅。正右恭敬地接过香的同时，还朝江瑞递去了几根头发。一阵凉风吹过，正右身影消失不见。长沙路光明分局。经常租房的粉丝们都知道，价格越便宜的房子，里面住着阿飘的可能性会更大。老板，剪头。一大早，江瑞便来到警局对面的理发店。昨晚正右出发前，江瑞就嘱咐过他，杀了对他施压的人后，看着哪家警局会带走尸体。之所以这么做，主要是想看看来领尸体的人是否和领走小齐那人有关。帅哥，打算怎么剪？你看着来就成，能剪帅点就更好。放心，包帅的。江瑞一坐下，目光就看着对面警局，每进出一人，他都会仔细观察。爸，给我点钱，上学没钱吃早餐了。咋又要钱？前天不是刚给了你200？花完了。爸，你赶紧的吧，一会儿上学迟到了。200这么快花完了？你当我是银行行长，可以印钱啊？老子一天剪个破头能挣多少钱？对不住，对不住，滚滚滚！老板摸出200块钱，丢给了他儿子。帅哥，刚才真是对不住啊！我看你这发质和脸型，适合染个奶茶棕。帅哥，要不要考虑下？江瑞此刻完全没心思听这些，注意力全在马路对面那道身影上，准确的说是在他拿的那把伞上。那人拿着把长伞，在江瑞锐利的目光中走进警局。没下雨，他却拿着伞。如果是遮太阳，他一路走来都在太阳底下，也没撑伞，这不符合常理。难道是我多想了？江瑞脸上闪过一丝失落，看了这么久的书，他猜到了这把伞的用处。在他预想中，他希望拿伞之人是昔日领走小齐的那道身影。等男人出来时，已是1个多小时后。没有。江瑞发现男人手中那把黑伞并无什么异样。按书中所说，如果是招魂伞的话，就算看不到鬼也能看到魂气。老板，等会剪完记得帮我拍张照片呗。咦，你这苹果14很贵吧？不贵，现在上转转买2手才更划算。我这苹果14只花了2800，比新款便宜了2000多。最近又在他家买了台联想小新 AI214，也才1700多。办公看剧都很流畅，关键是转转官方验的数码产品，都经过多轮检测，跟新机一样支持1年质保。买2手上转转就对了。难道真是我多想了？自语时，他看到男人居然在朝他这看来。帅哥，你看看咋样？卧槽，咋给我干成金毛狮王了？咋样，帅吧？你脸型不适合留长发，这个长度刚刚好。看着镜中这一头黄发的自己，江瑞隐约觉得都不像他了，是有点小帅。帅吧？1280。什么？老板你咋不去抢？能便宜点不？帅哥，已经打过折了。你这发质太黑，光是上色之前就飘了2次。刚走出理发店，江瑞就发现刚才拿伞那人就在前方路边树下站着，且一动不动地正盯着他。江瑞心里一惊，迅速调整表情，当作没看到一般朝前走着。阁下刚才盯了我这么久，是何意思啊？你在和我说话？这里除了你和我之外，还有别人吗？男人目光格外犀利，似乎想从里到外看穿江瑞。神经病，要发烧去别处烧去，你当你是包臀群美女，我还盯着你看。吃了一句后，江瑞迅速离开。塞班怎么样？说完，他看了眼脚边的黑伞。你说他身上没有那只黄衣裳的味道，那你刚才为啥说他一直盯着我看？男人略显尴尬的把伞拿起。塞班，你下次能不能判断准点？还好他是个男的，要是个女的，肯定以为我是自恋狂。居然知道我在看他，好恐怖的观察力，这便是有道行的道士吗？他应该和昨晚那道士有关系。还好我反应快，看来办事不能再拖了。经常租房的粉丝们都知道，价格越便宜的房子，里面住着阿飘的可能性会更大。很快，他来到了正右藏钱的商场储物柜，一共12万，全是现金。提着钱走出商场，江瑞拿出手机拨打了个号码。喂，我是刚在网上和你约好看房子的，现在有空了，方便去看看房子吗？半小时后，一辆出租车在路边缓缓停下。江先生，这里。你好，是一家中介公司的王龙先生吗？没错，您叫我小王吧。江先生，按你要求，眼前这家商铺就是我们给你挑选的。说完，他把一串钥匙直接递给了江瑞。江先生，圆形那把就是商铺钥匙，你进去看看合不合心意。不是你带我看吗？此话一出，王龙表情显出一抹不自然的微笑。那个我就不进去了。为啥？
那啥，这房子主人有些奇怪，说是有人租房的话，只能租客自己看，不让中介进去。这话江瑞是不信的，思虑片刻，房租多少？2000。这下江瑞更疑惑了。他来之前在网上看过附近商铺的大概租金，最便宜的都是5000起。王先生，这价格几乎比周围便宜了一半，是不是房子？王龙应该刚当中介不久，上下打量了江瑞一阵，而后试探性喊出：“江瑞，你之前是不是在新天地干过兼职保安？”闻言，江瑞也疑惑地仔细看了看王龙。我靠，真是你啊！我刚才都没认出来你，你这变化也太大了吧？还搞上时髦发型了，小半年没见，你当老板呀？混得可以吗？江瑞这才想起来，这中介之前和他一起干过兼职，不过他对这人没太深印象。未等江瑞开口，王龙便神神秘秘把江瑞拉到一边。兄弟啊，咱们也算相识一场，我不想坑你，实话告诉你吧，这屋子闹鬼，要不是主管逼我来，我根本都不可能过来的。闹鬼？你确定？信不信由你，反正价格就这价。你把钥匙给我，我进去看看。王龙对此早有预料，淡定地把钥匙给了他。我已经提醒过你了，你可别后悔哦。江瑞也没耽误，迅速开门走进去。商铺里面装修的不错，看样子之前应该是一家文具店。就在他看得仔细时，墙上挂着的横幅突然掉了下来。也正是掉下来的那一瞬，江瑞在横幅刚才挂的位置看到了一个血手印。当他想要靠近细看时，血手印又不在了。大白天都敢现，还挺凶。江瑞从容自语了一声，微微一笑，转身走了出去。咋样，还租不租？你不是说还有一家吗？能不能也带我去看看？当然可以。看江瑞不打算租这套商铺，王龙居然还有几分开心。兄弟，你不租就对了，你要是租了，要不了3天就得后悔。里面是不是有什么故事？方便和我说说吗？我呢，在这家公司上了3个月的班，就你刚才看的那间商铺，3个月至少签了5、6次租房合同，每次都是刚签完合同，租客第2天就来公司闹着要退钱。不过有白纸黑字的合同，而且像我们这种中介公司，进到包里的钱哪有再拿出来的？他们为什么要退钱呢？为啥？当然是因为里面闹鬼啊！说到这，他朝江瑞别样的笑了笑。你突然不租了，是不是刚才进去中奖了？肯定是看到那个血手印了吧？江瑞没否认，脑中暗自思索着。看你话都不敢说了，8成是中奖了，你用不着这么害怕。那手印我也见过，只要不进去就行了。按理说人来人往的街边商铺，阳气这么重，对鬼是一种酷刑般的折磨，不应该有这种东西的呀。爸，你说啥？没啥，那知道里面有鬼，干嘛还要租给别人？王龙无奈地摊了摊手。我就是个打工的，哪能决定这些？上司说啥就是啥。他们呢，巴不得每天都有人来租这间商铺，只要有钱挣就行，哪会管别人的死活？听他这么一说，江瑞嗅到了一丝阴谋的气息。不对劲，10分里面有9分不对劲。但眼下不是管闲事的时候，拜师才最要紧。大概走了小半个小时，二人来到一间商铺门前停下。就这了。这次王龙主动开门，领着江瑞走进店中。这里之前是一家茶馆，就那种老年人才会喝的茶。因为经营不下去，老板欠了我们3个月租金，连店里东西都不要就跑路了。江瑞一进来就看到几张气派茶桌，每张茶桌墙边挂有字画，店内装修颇有几分文艺典雅气息。楼梯上面是个阁楼，因为商铺顶高，之前老板自己隔了一层出来，1楼多大，2楼就有多大。完美，简直太完美了。王先生，这里租金多少钱？兄弟，最低1万，而且3个月起租。没问题，就这了，我这转你，你去打印合同吧。王龙还是第一次做这么爽快的交易，一时还有些错愕，直到确认收到3万转账，他才回过神来。兄弟，你真发财了，1万1个月你都租得起，在哪儿发的财？求带啊！江瑞没心思和他唠家常，只是催促他快去打印合同。王龙离开后，江瑞也开始去准备拜师物品。你敢信？我只是想简单拜个师，不料却被丰都大帝跟镇元大仙同时看上，而我必须拒绝一个。不管了，死就死吧。江瑞微微闭了下眼，深深吐出一口气，走到丰都大帝厢前，恭敬缓慢地鞠了3个躬。弟子不才，承蒙先祖厚爱，不过弟子已心有他选。只听他话音未落，屋内顿时吹起冷风。情急之下，江瑞明白，既然做出了选择，就必须当机立断。他再次朝香鞠了一躬，而后单膝跪下。先祖得罪了。一声喊完，江瑞直接伸出手指捏住香，霎时间，一股肉味白烟冒出。原本看似微弱的香火，被捏之后反而烧得更旺。完了，丰都大帝发飙了，不管了，发就发吧，绝不能在未来师傅面前丢了份。想到这，他眸光一凛，态度不卑不亢。先祖失敬了。这次他直接整只手握在燃烧处，死死攥紧拳头，忍着剧烈疼痛。也正是这一刻，江瑞感受到了一股恢宏磅礴的气势，令他刹那间嗅到死亡的气息。先祖，我意已决，男子汉大丈夫，做事从不后悔。我既选了镇元大仙，饶是身死也无怨无悔。话刚出口，他仿佛被抽走了所有精力，连呼吸都无法做到。绝不后悔。他耗尽全部力气，嘶声扯出的一声，在这强大压迫前是那么的渺小无力。先祖，是我把你请来的，要杀要剐，我江瑞不会有一句怨言。不过就算死，选择也不会变。如若今天因为怕死改了师道，日后谈何尊师重道？随着最后一丝气力吐出，江瑞彻底对身体失去了知觉。我好像要死了，就这么死了，还真是窝囊呢。他绝望了，但即便如此，也没半分后悔。
书中有说，修道一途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他比谁都清楚，今天若不拜这时，日后早晚会死。还真是有那么一丝不甘呢。江瑞这下是彻底软了，眼皮也如万斤铁闸般垂下。突然，一股暖流迅速遍布他全身，暖流所过之处，令他重新有了对身体的感知。这是我没死，刚才是咋回事？此刻，他看到自己身子居然好好的，就连手指和手心也没丁点伤痕。未来即细想，他赶忙抬头看去，只见原本燃烧着的2支香，此刻只剩1支在徐徐燃着。成功了！江瑞全身兴奋颤抖着，脸上是难以抑制的激动之色，急忙抬起边上早已备好的茶水。徒儿敬奉师傅。喊完就这么一直举着，迟迟没有放下。等香都灭了很久，江瑞才把手缓缓放下，恭敬地磕了3个响头。多谢师傅赐茶。抬起茶喝了一半，又再次磕3个头。徒儿谨遵师傅教诲。随后将茶淋到自己头上，在茶从头顶流到脸颊时，江瑞体会到了一种无法言语的通畅感，就好像身上什么东西被打开了一般。这是叩开了道门。他快速恭敬放好茶杯，欣喜若狂地朝楼上冲去。来到书架前，随意拿了本之前看着模糊的书。能看了，我能看清了，成功了，我有师承了。他梦寐以求的开道门，这一刻终于实现了。江瑞不敢耽误，放下书，又快速跑到1楼桌前，深深鞠了一躬。师傅受累，徒弟这就去给你磕牌请堂。他从先前买回来的袋子中掏出1块木牌，一溜烟地跑出店铺。师傅庇佑，恳请师傅收下徒儿命户，若有2心，师傅代替而捉。黄纸里包的是江瑞1滴额头血和3根结发，此乃命户，也是古法拜师后的必走流程。江瑞将黄纸点燃，火光转瞬即逝，没留下丁点灰烬。多谢师傅庇护。他笑嘻嘻地站了起来，又鞠了几个躬。您老人家先休着，徒儿就不打扰你了。深夜，熟睡中的江瑞来到了处混沌虚妄的世界，四周一片朦胧。诧异之际，远处显出一道恢宏伟岸的虚影。江瑞好奇心起，抬腿欲上前看个究竟，可拼尽全力也不能挪动分毫。你猜起心态，且感情淡漠，即踏入歧途。他日若是惹下祸事，定不可说是我徒儿。虚影声音如洪钟般巨响，瞬间震慑住江瑞心灵。我什么？刹那愣神后，江瑞想开口说些什么，却一下从床上惊醒撑起。原来是做梦。他擦了擦额头的汗珠，嘴里细细呢喃：莫非是师傅他老人家？还让我别说是他老人家的徒弟，但我咋记得朦胧中好像还听到了一句，否则没人敢动我。大概是我听错了吧。见屋内现已射进光亮，江瑞打着哈欠下了床。师傅早上好。做完这些，江瑞便走出店铺，准备开始置办画符物品。买鸡还是大公鸡？塞班，看来之前我们俩都被骗了，他肯定不是普通人。男人眯眼看了看江瑞，随后又看向手中黑伞，表情凝重的点了点头。你说的对，咱们跟上去看看就知道了。篮球，他买篮球干嘛？篮球合击。霎时间，男人想到了一位故人，嘴角不自觉勾出别有意味的表情。塞班，现在怎么说？你说会不会是我多想了？说完，他又看了眼黑伞。没错，现在下结论为时尚早，是得再继续看看。见江瑞又动了，男人再次跟上，跟了大概10来分钟，江瑞拐进了一家路边商铺。片刻功夫后，他出来了。真他妈晦气，跟了半天，结果就跟了个这玩意儿。他居然买背带裤，篮球合击再加背带裤，天王老子来了也没得洗，就是个普通哥哥而已，想必应该不是他。愤慨之际，他还瞪了几眼黑伞。小黑，你最近咋回事？怎么总给我出这种馊主意，害我差点跟了个哥哥。昨晚叫你半天也不回应，是不是师傅回山养伤了？你就不拿我当回事儿？鸡哥，你看吧，绝不会让你白帮忙的。你出点血，我让你出道，你赚大发了。回到店铺，江瑞开始学画符，凭借超高悟性，基本一看就会。不过4类符中的破邪符才画了3张，他就头晕目眩。看来以现在的道行，一天画3张符就是极限。平静的日子一连过去7天，没画符的日子江瑞都在看书。期间，他也在许多兼职网站上发布过专业清理脏东西的广告，但没人联系他。怎么会没有生意呢？鬼都哪去了？再这么下去，非但境界提升不了，怕是又得去做兼职。Hello Moto， 见是胖子打来的，江瑞不免有几分失落，还以为是生意上门了。咋了？江大师，你现在在忙吗？方便说话不？方便，你说吧。江大师，我知道你捉鬼的本事高深，我没有冒犯您的意思，就是有啥事直接说就行。大师，就是我想问问你，关于迁坟风水方面，您迁坟？对，这方面您……江瑞没第一时间回答，而是摸了摸下巴，思虑了片刻。你想问我懂不懂风水是吧？对，大师，这事你能做吗？挺急的。完全没问题，我10项全能。那可太好了，听大师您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大师，您现在方便吗？方便的话，我过来和您详谈一下好吗？你来吧。挂断电话，江瑞立刻撒丫子朝2楼跑去。一番翻找，他从书架最里面抽出那本《国士无双》，抱着书来到1楼，趁胖子赶到之前，赶紧打开书本开始看起来。你敢信我是丰都大帝跟镇元大仙同时看上的徒弟，却被一个假道士说我是骗子，只因我染了一头黄毛。小勇，你请的人呢？江大师，这是我二宝哥。二宝哥，这就是我给你请的大师，江大师。中年男人听此，
眼中不由闪过一阵吃惊，表情怪异的拽着陈勇走向一边。小勇，你开什么玩笑？咋给我带了个黄毛小子过来？我是迁坟，不是打群架，你叫个小毛头来干嘛？是不是嫌家里不够乱，诚心添乱来了？二宝哥，你真不识货！你别看人年轻就以貌取人，我敢保证他绝对是顶尖的大师。别人说了，迁坟对他来说就小菜一碟，而且来的时候我不就给你说过大师很年轻？你现在是咋回事？那也太年轻了吧！你自己看，他那点像大师，穿的不正经就算了，还染个这样的头发，你可别欺负我啥也不懂。染头发咋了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他能拔指？我哥今天托关系在隔壁县找了个高人，别人一来就说青青丢了魂，还说今晚就能招魂治好青青。小勇，这次你能来，二哥很感激你，但我已经决定了，你二舅挪动的事我准备交给那个大师做。二宝哥，你……陈勇还欲反驳，男人又伸手拍了拍他肩膀。小勇，你的为人二哥知道，你肯定是真心为我着想的。但你在城里待太久，有时候看不准人很正常。不过既然都把人这么远带来了，今天就让他在这吃顿晚饭，休息一晚。迁坟的事别再说了。看他态度如此坚决，陈勇心里很是不爽。你说归说，拍我肩膀干嘛？男人没接话，准备转身回屋，陈勇则一把拉住他。二宝哥，怎么决定是你的家事，但我必须提醒你一声，人是我带来的，你可别把我请的人得罪了。还有，这事儿我不会管了，再有什么事，不许大宝哥给我妈打电话。冷声说完，陈勇也没再搭理他，大步走向在一旁等候的江瑞。江大师，有个事儿。江瑞见他表情尴尬，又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，再结合刚才看到屋内有个穿长衫拿罗盘的中年人，已然想到什么。老哥，有啥事尽管说。大师，这事儿确实是我办的不妥，我不知道我表哥另外找了人，所以……是那个道士吗？神了，你怎么知道他是道士？因为我懂奇门八卦，能掐会算。太牛了！你也可以去我左下角下载这款全新茅山道士题材手游，你就能和阴叔学习道法，捉鬼除妖，闯关升级，提升道行，掌握奇门八卦之术。这么好，修炼达到一定等级，你还可以创建自己的门派，广纳门徒和培养异兽，成为一代天师。听着还可以，那我也去下载学习一下。对了，还有我表哥的事。无妨，反正别叫我出车费钱就行了。咱们回去吧。江瑞之所以这么平静，他在《国士无双》里看过，像人像事都讲究一个圆，犯不着生气。这哪行呢？陈勇一下拉住准备上车的江瑞。大师，天都这么晚了，今晚您就在这好好休息，咱们明天再出发。说话间，他表情带有几分深意的把江瑞拉到车后。大师，不瞒您说，他们请的这个大师一会要给我侄女招魂，我怕我表哥他们找的是骗子，毕竟上次我就遇到过。您的本事我是清楚的，今晚恳请您在这休息一晚，若是一会儿出了什么意外，大师您……陈勇的话说得很委婉，意思想让江瑞兜个底。见江瑞没表态，陈勇立刻比出2根指头。大师，您放心，绝不让你白帮忙。今晚过后，不管有事没事都付你2万块辛苦费。江瑞听完微微一笑，把胖子伸出的手推了回去。钱就不必了，你上次帮我还钱，我还欠着你人情，咱们明天再走吧。还人情是一方面，其实江瑞是想看看别的道士怎么招魂。他没把屋子里那人当骗子，别人能看出丢魂，肯定是有些本事的。见江瑞应下，胖子随之松了口气，笑嘻嘻拉着他朝屋里走。大师，马上开饭了，我们先把肚子填饱再说。屋内大厅圆桌上，3名中年男人围桌而坐。哟，是小勇来了。大宝哥。陈勇客气回应，随即也招呼江瑞坐下。2人刚一落座，大表哥便开始打量起江瑞，并疑惑地看向陈勇。小勇，这位是？这不二表哥托我给他找个大师吗？这就是我找的大师。啥？大表哥顿感吃惊，不仅是他，就连他身旁那名穿着长衫的男人，也是不由疑惑地看向江瑞。大宝哥，江大师是我花了好大力气才找来的，是我的贵客。不过既然你们另外找了人，我和大师就不给你们添麻烦了，我们歇一晚就回去。小友，没想到咱们居然是同行，不知小友端的是什么碗，跨的是哪家门？长衫男此话一出，桌上所有人皆齐齐看向江瑞，秉持着少说少错的原则，他干脆直接不搭理男人，若无其事地拿出手机。大师，你真是太努力了，时刻不忘在游戏里修炼。实在是因为游戏福利太好了，每天上线都有礼物。你看我今天领的一宠，你这一宠也太好看了，我也想要，快教我怎么下载。点我左下角下载注册就有了，现在下载还送10亿钻石和超强护法，赶紧去我左下角吧。小勇啊，不是当哥的话多，二宝哥话不多，那就别说了，马上开饭了，留着力气吃饭吧。胖子说完便笑看向江瑞，大师您再等等，马上就开饭。陈勇不知道的是，这大师2字当场让长衫男莫名生出些许怒意。歪风邪气，后生人，年轻不懂事，走上岔路可以理解，但可别不知天高地厚，有些东西是碰不得的，不然害得爹娘为你流泪，那可就是大不孝了。嘘！听到这话，江瑞看都没看他，轻轻把食指放到嘴边，示意他闭嘴。你见江瑞如此态度，气得长衫男连连摇头叹气。算了，良言难劝该死的鬼。他细细喃了一声，之后不再在意江瑞。没等多久，一桌朴素饭菜便摆了上来。你们先吃，我去喂青儿。说完，他又客气地看向陈勇。小勇，我和你哥现在都住县城，这些菜是临时带过来的，你将就着吃啊。表嫂，你这哪儿的话，我是有的吃就行。大师您也吃。江瑞赶了一天路，早已饿得不行，放下手机毫不客气地抬起碗。
众人一番囫囵都相继放下了碗，唯独江瑞还在埋头夹菜，看样子打算再添饭。哼！见此，常山南比一声，傲气地离开了饭桌。大师，慢点吃。然后见大小表哥都离开了饭桌，他立马凑近江瑞。大师，那人好像要开始招魂了，您看。啥？算了，还是等您吃完我们再讨论吧。10几分钟后，他心满意足地摸了摸鼓胀的肚子。你别急，现在才8点多，招魂怎么都得再晚一点。话音未落，屋外当的震起一声巨响，接着又是密集摇铃声，这让江瑞来了兴趣，迅速擦着油嘴朝外走去。这是哪一出？没在书里看到过呀。江瑞眉头紧皱，轻闭着眼，微微侧耳，试图听清男人口中念的是啥。不过听了好几分钟，愣是一个字没听清，索性放弃了。大师，他这是在干嘛？不知道，看样子应该是在做法，至于做的什么法，看不懂。做法？大师，你的意思是他不是骗子？江瑞没接话，独自来到院墙边坐下，他要看看常山南到底在搞什么鬼。铺路。随着常山南大喝一声，大表哥迅速抱起一袋面粉走到院门口，撕开包装，将面粉均匀从院口撒到大堂前。接着先前盛汤的妇人从屋子内走出，身边还扶着个年轻少女。常山南则是提着2只灯笼走向少女，男人先是点燃少女椅子下插的香，然后把灯笼递给妇人。你拿着灯笼去院子口站着，每隔一会儿就喊一声你女儿的名字，你就这么一直喊，不要停，直到这只没亮的灯笼亮了，你就慢慢往你女儿身边走，明白吗？妇人慎重地点了点头。大师，我老婆有低血压，要不让我去吧？不行，你是男的，阳气重，生魂不敢靠近你，特别是像你女儿这种阴惊下跑掉的生魂，要想叫回你女儿的魂，只能让你老婆去。听男人都这么说了，大表哥也不好多说。在妇人朝院门口走时，常山男人又把2表哥叫到身边，分别给他兄弟俩递了支灯笼。你俩都是生魂的亲人，拿上灯笼去小女娃边上站着，但别挨得太近，她看见是亲人站在身边，自然会往屋里走。记住，期间千万不能说话，站着就行。看常山南如此严肃，大小表哥不敢耽误，立即提上灯笼来到少女不远处站着。江瑞看的是满头雾水，又见常山南冷着脸朝他和陈勇走来。大师，他要干嘛？江瑞没说话，只是谨慎地盯着走来的常山男人。小生娃子，你装神骗鬼我管不着，但你待会儿最好识趣一些，把嘴紧紧闭上，莫害人造孽。男人训斥的口吻中带有几分警醒，冷声说完便转头走回法坛。奶奶，我喜欢这个女的，我要她给我做老婆。青青青青，喊声持续了许久，在众人渐渐觉得有些疲惫时，一阵凉风突然刮进院中。也正是此刻，妇人手中的灯笼唰的一下亮起，她赶忙回头看了眼常山南，看到男人点了点头，她才缓缓动身。青青，回家了。妇人提着灯笼缓慢朝院内挪动，只见铺洒了面粉的院中，除了妇人脚印外，还诡异多出另一双脚印。果然不是为了招魂，不过这死老头为什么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害人？他不怕被抓？之所以这么说，是他发现妇人身后的确跟了个鬼魂，但不是那女孩的地魂。何方妖孽，竟敢妄占他人之躯！尖锐惨叫声响彻院中，同时妇人手中的灯笼也突然熄灭。今天我就替天行道，收了你这恶鬼！江瑞发现常山南刚冲到鬼魂身前，鬼魂就已迅速逃离。这是干啥？招魂招来一只鬼，然后又把鬼赶跑。江瑞百思不得其解，打算继续再看看。大师，刚才发生什么情况？我女儿好了吗？常山南目光紧盯院外，神色谨慎。两位先别急，刚才来的不是你女儿，是一只恶鬼，他想霸占你女儿的身体，好在我发现的及时。啊，大师，那我女儿不会有啥事吧？现在怎么办？大师，你可是说过今晚我女儿就能好的。夫妻俩拉着常山南一通问，搞得他不知从何打起。大师，求求你救我女儿吧！不行，不行，我再给你加钱，2万行吗？咦，你换新手机了？对呀，之前手机有点卡，就换了台新的。那你那台旧的呢？旧的当然第一时间找转转上门回收了，卖了3700多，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现在转转不只收手机，还支持上100种品类回收。我兄弟的游戏机都是在上面卖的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赶紧找转转回收就对了。是啊，大师，我们再给你转2万，你一定要救救我们女儿。还好那鬼跑了，不然这老登肯定被这夫妻俩害死。感叹之际，他摸着下巴思考起来。听他们的意思，这老登的确是在给那女孩招魂，可这也太麻烦了吧？难道是因为这老头收了太多钱，怕太轻易把魂招来，别人觉得不划算，所以故意搞得那么麻烦？大师，现在怎么办？反正饭也吃了，要不我们还是连夜回去算了。刚才那声惨叫，吓得陈勇是一点都不想再淌这趟浑水。你怕什么？你有我给你的3阵符，寻常东西伤不到你。哎呀，别吵了，既然刚才喊来的不是你们女儿，再重新喊就是了。一直问，烦不烦啊？而且刚才我准备和恶鬼搏斗的，你们这样跑过来拉着我，是会害死我的，知道不？怒喝几声，男人回到法坛，重新拿起灯笼。招魂灯专招鬼魂，所以吸引来附近鬼魂是很常见的。我重新点上，你们刚才怎么做，一会儿就怎么做。不过这次我没开口的情况下，你们不准再乱动。若是出了岔子，害了你们女儿，就是哭死都没用。说着，他将点燃的灯笼不耐烦地递给了女人。去吧。见女人眼眶微红地盯着他，似乎还想再问什么。你如果非要用救你女儿的时间问一些有的没的，我是不介意的。
听到这话，妇人顿时表情一抽，连忙轻擦了下眼角泪水。大师，我不问了，你一定要救救我女儿。他再次接过灯笼朝院门口走去。大表哥此刻也变得识趣，没等男人开口，他就跑回屋子把二表哥拽了出来。两人又回到开始位置，继续提着灯笼站着。青青，青青。见灯笼亮了，这次妇人不敢耽误，马上收起哭腔。青青，回家了。妇人边喊边提着灯笼，一步步缓慢地朝院内走。与先前一样，地上仍是多了双脚印，但这次脚印没上次那么黑。江瑞的目光也随着妇人僵硬的脚步在缓缓挪动。观察间，江瑞不由得微微皱起了眉。刚才他愣神思考时，好像觉得提着灯笼的妇人似乎在用余光看他，可当他仔细看去后，又发现妇人只是举着灯笼站在大堂前。魂归人安，急急如律令，归。话音未落，妇人身后的地魂立即钻入女孩体内。咦，这么快？以往招魂时，魂魄都是缓慢归位的，这次怎么？兴许是道行长了吧？嘀咕一声，常山南也没多想，他如释重负走到法坛前，端起桌上的茶。小女娃子的魂魄找回来了，现在没事了。闻言，举着灯笼的大表哥高兴坏了，赶紧查看起女孩情况。大师，我女儿还是没反应啊。常山南抿了口茶，神色淡定地看过去。你女儿魂魄刚归位，还需要些时间才……什么？只见上一秒还悠哉喝茶的常山南，刚瞥了眼女孩，顿时瞳孔猛颤，脸色大变，脚跟不着地，糟了，搞错了，赶紧离你女儿远一点。这一声喊得太突然，大表哥压根没反应过来。大师，怎么？大表哥话没问完，原本坐着像个木偶的女孩突然动了，她唰的一下站起。现在才发现，完了！近距离看到女孩面貌的大表哥，当场被吓退好几步。青青，你咋了？别过去，这不是你女儿，是恶鬼。臭道士，多管闲事！他沙哑间吼着，举起手中灯笼猛地砸向常山南。常山南闪到一边后，震惊地盯着女孩母亲。又是一个脚跟不着地。眼前这幕发生的太突然，大表哥彻底懵了。老婆，你怎么了？你干嘛打大师？傻叉，她不是你老婆，她也是恶鬼。大师，这到底是……大表哥还以为鬼也会听他讲那么多废话，刚一开口就被身旁女孩猛地一巴掌打倒在地。青青，大表哥难以置信的痛苦看着女孩。青青，我是爸爸啊。此刻二表哥都看不下去了，赶忙跑过去拉着大表哥往常山南那边拽。哥，你聋了吗？没听大师说他俩是恶鬼？大师，这下怎么办？常山南如临大敌般看着前方母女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奶奶，我喜欢这个女的，我要她给我做老婆。好，奶奶让她给你做老婆。接着妇人转头看向常山南。臭道士，听见了吧？既然我宝贝孙子要讨这个女娃做老婆，老婆子劝你最好别多管闲事。什么？大表哥听到这话瞬间坐不住了。老婆，你到底是怎么了？见他冲上来送死，妇人僵硬麻木地伸出双手，死死掐住主动跑过来的大表哥。成婚怎么能不拜高堂？大师，救我！大哥！二表哥焦急大喊，顿时看向慌张的常山南。大师，你救救我哥！怎么救？早就跟他说了，他非要冲过去送死，而且恶鬼线已经附到人身上，我也拿他们没办法。臭道士，算你识趣。女孩看着逐渐气弱，也跟着鬼屋沙哑的笑起来。真好玩，掐死他！江大师，我知道我大表哥是傻叉，但能不能求你救救他？我可以另外加钱。此话一出，院内所有人的目光都朝江瑞看去，妇人和女孩则是身子不动，光把脑袋僵硬的扭向江瑞，直勾勾盯着他。看我干啥？江瑞对他俩的目光不屑一顾。加钱是吧？好说。在众人惊诧的目光中，他抬腿缓缓走向妇人。老太婆，玩够了没？奶奶，我不喜欢他，我要把他变成玩具。妇人此刻扔掉了手中的大表哥，调转身子森冷盯着江瑞。老婆子很久没吃过这么鲜的食了。吃，我怕你牙口不好咽不下。江瑞说完，眸光骤然冷下。死老太婆，别说我不给机会，3秒之内乖乖出来，我会考虑给你们留一条轮回路，不然我叫你们鬼都没得做。毛头小子，就凭你！看来给你3秒都是浪费时间。天地无极，万符正法，破邪！刺耳惨叫声回荡于院中，妇人和女孩也在这一瞬间突然无力倒下，而他俩身子上空则是突兀飘出2团黑气。你该死！老妪浑身冒出黝黑鬼气，面目狰狞且凶狠。不过黄衣而已，我倒要看看谁死。一声刺耳的惨叫响起，只见老妪伸长的舌头上此刻多出了一条恐怖的伤口。趁老妪缩回舌头时，江瑞主动跨步上前，抬手又是一鞭。老妪原本阴森恐怖的鬼脸，现在看着更加惨烈，但他没向江瑞反击，提着小男孩快速朝门口跑去。就在老妪刚跑到门口，突然闪出的一片黄光将他弹回院中。还想跑？门上有我的困魂符，今天你哪都跑不了。见此一幕，院内众人皆瞪大眼睛看着江瑞，眸中尽是难以置信的惊愕。黄衣厉鬼都被他！老妪倒地后惨叫连连，慌忙抬头看了看，发现四周都闪着令他无比忌惮的黄光。天师恕罪，老妇原本只是个过路的，一时猪油蒙了心，才心生恶念，恳请天师网开一面，放过老妇寡孙2人吧。路过。
江瑞顿感疑惑，鬼这种东西可是不会轻易挪地盘的。从哪路过？老妪身上不停冒着黑气，气息也弥弱许多。我祖孙二人原本是福县人，因为最近那边来了个恶人，他抓鬼变鬼，所以我才带着孙儿逃离。恰好路过这里，看到有人在招阴。又是练鬼，那人什么样子？是不是穿着长袍，还有点驼背？老妇不知道，我没见过他，我也只是听一两个老朋友说的。说话间，老妪看了眼青青，又殷切地看着江瑞。天师，那个女娃子我见过，她是被我一个朋友带出去玩了，我可以叫我朋友把她送回来，恳请天师饶过我祖孙。哦，那你叫你朋友把她带回来吧。好，我这就去寻我朋友。老妪缓缓起身，眼看江瑞开始放松，突然抱起，满目狰狞地冲向未起身的大表哥，瞬间附到他身上。臭道士，放我们走，不然我立刻杀了他。大表哥表情扭曲，声音又沉又重，还将双手并拢，紧紧抵在自己脖子处。赶紧放我们走，不然我把这里的人全杀光。这话当场吓得不远处的二表哥赶紧后退，在他推到墙角时，发现墙角早已被陈勇占了。二表哥慢点，你踩着我脚了。小勇，你动作还挺快。威胁我？天地无极，万福正法。这话音喝出，一张闪着黄光的灵符眨眼间飞到小男孩面门，不过仅飞到面门就停住，且一直悬在他眼前。不要，臭道士！你若敢伤我孙儿，我现在就让他陪葬。说着，他发力将指甲微微插进自己脖子处。死老太婆，我又不是医生，你愿意拉谁陪葬与我何干？你最好快点动手，这样我就是除掉害人恶鬼的正义大师。没心没肺的笑完，他又唏嘘摇头看向不知所措的小男孩。年纪轻轻就死了，虽没造什么孽，却马上要魂飞魄散，永世不得超生，真是可惜。奶奶，他想跑向被附身的大表哥，可一动，黄符就离他更近，令他不敢乱动。奶奶，我怕。老妪看在眼里，急在心里。你敢伤他，我一定让所有人陪葬。你还叫？我的符威力很大，他这么点鬼气，符即便不贴上去，要不了多久他也得玩完。听闻此话，大表哥诡异的脸不自觉地抽搐。你要怎样才肯放过我们？江瑞没立刻作声，略微思虑后才冷漠说道：你从吊死鬼变成如今的黄衣，手里人命没有30也有20，今天若是让你走了，我问心有愧，即便送你下去，你也无法轮回。说着，他将目光转向小男孩。这小屁孩虽也有杀业，但不算重，勉强能入轮回。要是你识时务的话，我可以答应你送他下去，给他留一条轮回路，前提是你最好放聪明点。江瑞的话音在院内铿锵响荡，大表哥诡异铁青的脸开始不停挣扎犹豫着，显然他也清楚自己别无选择。你最好快点，这小屁孩可顶不住多久。江瑞的震慑果然管用，片刻功夫后，大表哥彻底晕了过去，砰的一声倒在地上，一团黑气聚在他脚边。天师，今天我不走了，求你给我孙儿留一条轮回路。老妪边说边不停磕着头。天师，希望你说话算话。话音未落，老妪身躯暴起，不要命的冲向男孩身前那道黄符。奶奶！男孩立刻嘶叫一声，嘴巴大大张着，露出凶狠模样。你奶奶拿命给你换了条轮回路，你若执意求死，正好让我省点功夫。他之所以这么说，并不是因为感情淡漠，而是男孩开头说的老婆、玩具那些话，江瑞一鞭子抽死他都不为过。大哥哥，我要去轮回，我不想在黑漆漆的地方待着了。他这一副可怜小孩模样，令江瑞脸上闪过一丝失落。也罢，既然答应了你奶奶，肯定不食言。说着，他从包里拿出张黄纸，走向男孩，让男孩朝黄纸吹了口气，接着呢喃了几声，点了支香递给他。拿着香，一路往西走，就能上黄泉路，西就是你的左手边。男孩满眼放光的接过香，飞快跑到门边，在闪着金光的黄符面前顿住脚步，拧头无辜的回头看了一眼。江瑞见状摇头叹了叹气，随后比出剑指轻念几声，2张黄符应声落到地上，金光也随之消失。看着男孩消失的背影，江瑞眸放冷光，是生是死，看你心性了。刚才江瑞的话只说了一半，他给男孩下的不是超生咒，而是幽冥鬼令。若男孩4个时辰内没有下去，或者不想下去，都会直接魂飞魄散。果然不出江瑞所料，没过多久，江瑞便感受到一股通畅感。小崽子，还跟我玩心眼？江瑞嘴角轻扬，勾出一丝冷笑，看着老妪魂飞魄散的位置，他满不在乎地摊了下手。老太婆，这可和我没关，是你孙子自己求死，搞定了，你们该干嘛干嘛。二表哥还沉浸在刚才的恐惧中，呆愣在原地，惶惶自恐。大师，鬼都赶跑了吗？没赶跑，全杀了。自信说完，江瑞回到刚才位置，假意玩手机，实则开始感受身体的变化。好像是升级了吧，练精了，又能多学点东西了。而惊愕许久的长衫男人，此刻也是回过神来，快步朝江瑞小跑去，脸上尽是惭愧之意。小友，哦不，道长，刚才是在下眼拙，多有冒犯，还请道长莫要见怪。问题不大。道长，我家祖上是棺材匠，可惜到我这辈已衰落，刚才是我卖弄了。不多说了没事吗？你该干嘛干嘛就成，不用管我。这话呛得长衫男人一时语塞。道长，敢问你在何处修行？在下能要您一个联系方式吗？
别人不知道，常山南可是十分清楚，在这个时代，能碰到一个真正懂行的高人比登天都难，说不定哪天就能救命。闻言，江瑞不由得抬头疑惑地看着他。你一个大男人要我联系方式干嘛？我又不是女的。面对江瑞的冷漠，男人依旧是态度恭谨。道长，说出来不怕你笑，我虽一把年纪了，但却是个半壶水，所以很多时候都畏手畏脚。你到底想说啥？直接说就行了。常山南等的就是这句话，他眼中瞬间流露出诚恳。道长，就是我想在您这请道符，您看能赐灵吗？请符？你不也是道士，要我的符干嘛？不，我哪敢称道士呢？我就是个半路棺材匠。道长，您折煞我了。江瑞这次没接话，沉默思考了少许。也正是此刻，先前晕倒的大表哥和他老婆都醒了过来，他俩一醒就朝常山南跑来。大师，刚才咋回事？我女儿怎么还是那副样子？您不是说今晚她就能好吗？大师，你可不能不管我女儿啊！二位，你家这地方孤魂野鬼太多，前2次都招错了，再重新招就行了。啊，还招？刚才招来2个，大家都差点死了，还招？常山男人也顿感头疼，他也不知道这里为啥会有这么多莫名其妙的鬼魂。我不管，就算死也得救我女儿。你答应过我家的，说一定会救我女儿，你不能说话不算数。哥啊，青青只是呆了点，又没死，将就这过算了。你俩刚才是不知道。说到这，他有些不好意思地看着江瑞。刚才要不是小勇请来的这位大师，你们一家都得玩完，咱们就别折腾了吧。二位，我是真不知道下次会招来什么东西，你家这儿太邪了，再搞下去，说不定又会再生事端呐。说话间，不停朝大表哥使眼色。二表哥虽然胆子小了点，却明显比大表哥聪明。他瞬间心领神会，赶紧来到江瑞跟前。大师，之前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们计。吵死了，别说话，安静。二表哥话没说完，江瑞就起身打断了他。就当是我还刚才那顿饭的阴吧。说着，他起身走向堂前呆滞坐着的女孩。天清地明，魂回正身，相引归路，阴阳法灵，归。一声喝完，江瑞轻轻扇了几下，随即手作剑指，起。人形黄纸立刻应声站起。江瑞便没再关注他，抬头看向院外，在众人诧异的目光中，江瑞朝空无一人的院口招了招手。这就来了。渐渐的，他神色由震惊变为崇拜。高人，绝对是所罕见的高人。在他惶然的目光中，江瑞拿起香走到女孩身旁，在她头上绕了3圈。莫惊莫怕，莫怕莫惊，魂归破案，便好了，搞定了。此时，呆滞坐着的女孩虚弱的抬起手，揉了揉脑袋。妈，头好疼。这就好了，3分钟都没有吧？魏大师刚才又跳又唱的算咋回事？果然是行家一出手，便知有没有。常山南现在世界观彻底塌了，江瑞做的这一切完全颠覆了他对招魂的认知。道长，哦不，大师，您才是真正的大师，今天真是让我开眼了。你说你是隔壁县的棺材匠，那找你办事的人是不是挺多？很多，可惜我本事有限，很多时候都无法帮他们解决问题。说着说着，他的脸色由尴尬转为哀伤。前几天我亲自看着一个小孩被带走，我却无能为力。大师，你就指点我吧。那个，师门规矩森严，教肯定是不能教的。至于你想请符，我可以考虑。找你的人多，你要是应付不过来，可以。正当江瑞准备揽生意时，大表哥突然神色虚弱的小跑了过来。小兄弟，我女儿是不是没事了啊？江瑞点了点头，没有说话。他察觉大表哥眼神有些不正常，好似在躲闪什么。小兄弟，那我女儿以后不会再有事了吧？放心，不会有事了。得到最终确认，大表哥终于松了口气。小兄弟啊，你是小勇请来的，按理说和我没什么关系。不过刚才听我弟弟说，你为了我家忙前忙后的，为表谢意，这点钱，小兄弟你一定要收下。说完，他朝江瑞递去200块钱。这一举动不仅是陈勇和常山南，就连二表哥都看惊了。大宝哥，你……小勇，你别说话。见江瑞迟迟不接钱，他又略带不好意思的笑看向常山男人。魏老弟，之前找你来是想让你帮我劝劝我女儿，但她现在突然自己好了，就不劳魏老弟操心了哈。至于你之前说的什么丢了魂，老弟啊，现在是现代社会了，可不兴封建迷信啊。老公，你大老远把人喊来，你再给别人说清楚一点吧，免得人家误会。对，魏老弟，不好意思啊，之前我没说清楚，我父亲的骨灰已经被送到了殡仪馆，我打算暂时将它放在里面。至于白天说的迁坟一事儿，咱们日后再说吧。看到大表哥变脸之快，魏长顺瞬间明白过来，以迁坟为由，实际压根没打算迁坟，只想给女儿招魂。老弟啊，听说现在国家打击封建迷信，说这好像是诈骗，搞不好的知官犯呢。说完，别有意味地朝江瑞看去。小兄弟，你说对吧？大表哥虽是笑嘻嘻的嘴脸，但口吻却带了几分威胁。大宝哥，你过分了啊！上次就是你胡来，把大舅搞进殡仪馆才害青青生病，现在又来这一出，你是不长记性吗？况且你真打算把大舅放在冷冰冰的殡仪馆里？你这是不孝。小勇，我是大哥，还轮不到你说话。大表哥厉声斥责一句，脸也跟着拉下来。什么丢魂？青青就是没休息好而已，现在已经好了。陈勇被对得面红耳赤，而二表哥明显是习惯了大表哥的无耻，并没多说什么，只是不停摇头叹气。
张炳龙，你为人师表，没想竟是这副小人嘴脸。虽说你女儿不是我救的，但我要替大师鸣不平。今天我还就把话放这了。从今以后，你张家有任何事，方圆5县同道之人，若是有人愿意出手，我魏长顺3个字倒过来写。面对这一声声怒骂，大表哥显得十分淡定，嘴角满是不屑。既然你都说了救人和你无关，那你激动个什么劲？张牙舞爪过来跳2下，就想拿走我5万块钱，你怎么不去抢？还你的同道之人，我看啊，全是些封建迷信的骗子。你魏长顺直接被气炸了，久久都接不上来话。小兄弟不愧是年轻人，懂道理也不大吼大叫，哪像他们那么粗鲁，小小酬劳不成敬意。小兄弟你收下吧。江瑞嘴角轻笑，微微摆了下手。不好意思，我之所以到这，那是陈勇老哥叫我来的，我都不认识你，干嘛要给我钱啊？他这声问话，一时间反倒是让大表哥有些手足无措。也对，你们年轻人就是讲文明，我没有要死人钱的习惯，哎，就挺伤感的，一家大小全死光了。没等他话没说完，江瑞便看似自言自语地提了一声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朝江瑞投去震惊目光。看我干嘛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刷视频呢，是视频里说的，我看入迷了就跟了那么一嘴。那个，你们该干啥就干啥，不用管我。之后没再与大表哥纠缠，挪了个地，嘴里一直叹气呢喃，声音不大不小，刚好能让众人听到。真惨，全家都死了。院子里都是成年人，哪会相信江瑞会这个时候说什么电影台词？明显就是故意说给大表哥听的。哈哈哈，对，既然是大师说的台词，那肯定是有理有据的好台词。他是100%相信江瑞的，因为一般有道之人，即便有恨，也绝不会无故放矢。就是可怜小女娃了，哎，都是命。之后他也挪了个地，独自来到院墙边点了支烟。现在轮到大表哥坐不住了，刚才江瑞本事他全看在眼里的，和老婆微妙的对视了一眼，心头不由得忐忑起来。那个小兄弟，你刚说过我女儿确定好了吧？啊，你女儿不是没休息好吗？她好没好我不知道啊。闻言，大表哥心里咯噔一下，心想江瑞肯定是留了什么后手，便厚着脸皮又问了声：“你不是已经招完魂了吗？怎么现在又不知道了？”招魂？招什么魂？我从始至终都没和你说过话，给你招什么魂？谁给你招魂的？你找谁去？你可别和我封建迷信。比一声，江瑞抬头看向陈勇：“老哥，把你车钥匙借我呗，今晚我睡车里。”陈勇本想说点什么，但见江瑞神色冷漠，便识趣的没有开口，走过去把钥匙给了他。大师，车里吗？睡的时候记得把车窗打开。江瑞接过钥匙，点了下头，起身走向车子。这时魏长顺把烟抽完，也学着江瑞打算在车上睡。这事情闹到这步，二表哥是真不知道该怎么收尾，就连陈勇也是手足无措。二宝哥，这事我不管了，我困死了，先进屋睡了，你们自己商量着办吧，我明天一早就走。交代一声，他也走进了屋子，但很快又走了出来。散了，我也睡车里吧。上车后，见江瑞在后座仰头闭眼，他也不好打扰，刚要调整座椅休息，副驾车门就被拉开。大师，你休息了吗？二表哥有些不好意思，且带着几分歉意的朝后座看去。大师，我哥这人一直都这样，您别和他置气。那个，他不迁坟，我要迁。大师，您明天能不能先别走？江瑞闻声刚抬起眼皮，后座门也被拉开。大师，您还没休息呢。江瑞瞥了他一眼，又看了下前面车门的二表哥。上车说吧。大师，之前是我没眼力劲儿，我给您赔个不是，还请您明天千万别走。不走在这干嘛？你迁坟找他就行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是江瑞觉得这里面有猫腻，但一时又有些拿不准。不，这次未等二表哥开口，魏长顺就赶忙摇头摆手。大师，您折煞我了，有您在这，我哪敢班门弄斧。大师，你千万别因为我哥而迁怒于我，我和他不是亲兄弟，他不管他爹是他的事，我是不会把我爹放殡仪馆的。大师，还得劳烦您给我爹找个安生的地。江大师，我二表哥人不错的，咱们既然都来了，您看，要不还是……江瑞没急着接话，他也想看看其中到底是怎么个事。片刻之后，他点了下头。行，这事儿我接了，明天去你爹坟前看看。见江瑞应下，二表哥眼角一喜，当即从怀中摸出个红包递去。大师，这是出山费，事成之后还有重谢。先不急，把事做完再说吧。二宝哥，大师办事从来都是先评事后收费，你就放心吧，大师说结就肯定帮你摆平的。听此，二表哥疑惑地看向江瑞，见他点了点头，才放心下来，并别有深味地看了眼魏长顺。还有事儿？江瑞见事已敲定，而他俩坐在位置上仍旧一动不动。那个，您说我大哥一家会，这个是真的还是？此话一出，陈勇和魏长顺也是兴致勃勃地朝他看去，似乎都很想知道答案。想听？众人齐齐点头。想听的话就把行车记录仪关掉。陈勇虽疑惑，但还是很快把记录仪关闭，然后大家纷纷竖起耳朵。鬼是阴邪之物，被鬼附身后会极大损耗人的阳气。一般人被附身后，若是不完善处理，轻则小病一场，重则伤损身子根基。大师，可这也不至于全家死吧？换别人的确不至于全家死，可你刚才也看到了，他是一家都被附身了。现在可以说一家人都阳气弱，恐怕他们身上所有阳气加起来，都不足以驱散恶鬼附身时留下的阴气。说到这，江瑞略有兴致地看向魏长顺。你也是算吃这行饭的，像这种完完整整一家都阴气重的家庭，意味着什么不用我多说吧？话音刚落，魏长顺若有所思地摸了下胡子，而后瞬间脸色大变。一家的替命鬼。接上集。
一家替命鬼死到临头不知情，假借迁坟名义，实际却是为了给女儿招魂，事后竟还想赖账。啥玩意？大师，你能说清楚点吗？魏长顺神色凝重，缓了下后才沉重解释道：像你大哥这种一家人都整整齐齐的替身，是许多孤魂野鬼争夺的最佳目标。届时百鬼争夺，十死无生，不仅全家会死，而且还会死得极惨。大师，为什么一家整齐就会成目标？因为罪孽太深的恶鬼，即便被超度下去，也得在下面赎罪受刑。可如果恶鬼占据一家完整身份，下去后就可以不用等，直接就能投胎，这是天道对全家同时暴毙的怜悯。陈勇二人听此，当即吓得倒吸一口凉气。即便魏长顺先前被大表哥气得面红耳赤，但一想到接下来的下场，也不免一阵惋惜。听魏长顺说完，江瑞隐蔽地皱了皱眉，为何这老小子会有所保留？因为他没把话说全，抢轮回的鬼必须要与被抢之人从未有任何牵连，这样才能有效。魏大师，那还能救吗？魏长顺没打算回答，默不作声朝江瑞看去，可江瑞就当没听见那般，脑袋往后一靠，漠不关心地闭上了眼。大师，那我哥他们一家还能活多长时间？慢则10天半月，快则3天5天。大哥家就只剩这么些时日了吗？3、5天，能平安度过明晚都算他家阴德积得多。现在他一家阴气重，不想自寻烦恼的话，最好离他家人远点。众人听完脸色大变，车内气氛陷入短暂的凝重。自作孽不可活。片刻过后，魏长顺摇头叹息一声，打开车门下了车。你把手机拿出来记个号码。大师，是什么号码？我认识一个红白喜事店的老板，你去准备吧。咦，二宝哥，你换新手机了？对啊，之前手机有点卡，音质不太好，就换了台新的。那你那台旧的呢？旧的当然第一时间找转转上门回收了，卖了3700多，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现在转转不止收手机，还支持上百种品类回收。我兄弟的游戏机都是在上面卖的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赶紧找转转回收就对。大师，那我先去准备了。江瑞兄弟，车里空间小，我就不占你地方了。陈勇客气一句也下了车，而后追上下车的二表哥，两人小声嘀咕起来。门口的大表哥见他俩下了车，就准备上前欲询问他们在车里说了啥。哎呦！二人一看大表哥靠近，吓得情不自禁闪到一边。哥，我明天还得迁坟，我先休息了。哥，今晚我睡二表哥家，我也去休息了。两人的奇怪举止，不免惹得大表哥心生疑惑。江兄弟，我老爹的坟离这有段距离，你要是没休息好，可以再眯会。江瑞没接话，转头看向坐在后面的魏长顺。魏道长，从我一醒就看到你在憋着话，你不难受吗？趁现在赶路，有什么想说的就说吧。见被看穿，魏长顺尴尬地摆了摆手。哦不，江兄弟，我哪敢当什么道长，你叫我名字就行。那个，我的确是想问江瑞兄弟些事儿。问吧。江兄弟，我有件事从昨天一直到现在都没搞明白，所以想请教下你。你说。昨天我给那女娃子招魂前问过关于她的情况，但她爹说她家最近没啥亲人过世，女娃子也没被吓到，怎么就会丢魂了呢？如果上述情况都没有的话，她丢魂应该和她爷爷有关。他爷爷？江兄弟，可是他爷爷埋的是骨灰，连尸首都没有，怎么可能尸变？只是和他爷爷有关，又不是和尸变有关，应该是他爷爷起棺挪地那天他也在，而且肯定和棺材有过接触。听到这话的二表哥顿时表情一颤。江瑞兄弟，你可真神了！大伯起棺那天，青青的确在场，送去殡仪馆的时候，他还被我大哥要求帮抬了2下骨灰盒。可这和他丢魂有什么关系呢？难不成他爷爷没下去？江瑞摇了摇头，他爷爷肯定下去了，要是没下去，他一家都活不到昨晚。他丢魂大概是因为阴气。阴气？没错，骨灰盒在下面埋得太久，积攒了不少阴气，而她又是女的，本就属阴，底下阴气和她本身阴气相冲，令她身魂阴阳失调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在她的魂跑出去之前，她应该什么？江瑞表情有些不自然，眼神略显几分尴尬。应该刚行完房，而且男方还直接，所以在身和魂本就阴阳失调的情况下，突然又有阳刚之气对冲，就会令魂魄与肉身之间的约束极其不稳定。大师，我今天算是服了。我魏某这些年也遇见过些能人，却没有一人有您的本领啊。那江兄弟啊，之前我听别人说迁坟10千9涮，这个老哥，你给他说说呗。啊，我？魏长顺当即一愣，脸上有些难为情。江瑞兄弟，在你面前，我没事儿，说说吧。那行，我就斗胆在江瑞兄弟面前卖弄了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棺材落地那一刻就已沾了地气，所谓落地生根，再加上棺材埋了那么久，生了那么久的根，突然被挪动，自然会影响棺材的官气，所以才导致家中亲属暂时不宁。魏长顺侃侃说完，目光略带请教地看向江瑞。江兄弟，魏大师说的情况能避免吗？江瑞微微点头，淡定的口吻中透露着云淡风轻的自信。放心吧，我保你一家无忧。二宝哥，你尽管把心放肚子里，江兄弟的本事我亲眼见过，他当初都能拔指。他话没说完，前排的江瑞就不自然地咳了2声。二宝哥，你尽管放心哈。大半小时后，车停在一处山坡下的小道边。江瑞兄弟，魏大师到了。略作准备，几人便从路边岔路上坡。在江瑞动身时，魏长顺轻轻拉了下他。江瑞兄弟，方便说几句话吗？你说。魏长顺没多废话，立即摊开右手，放到江瑞眼前。
江兄弟，你看，这是我年轻出活时机缘巧合之下得到的。啊，这是啥？见江瑞这副无所谓的模样，魏长顺立马挤出苦笑。江兄弟，你就别开我玩笑了，你还能不知道这是啥吗？江兄弟，魏某不是贪心之辈，我只想用它换你一道灵符。换符？就在江瑞疑惑之际，魏长顺看他全程一脸淡定，还带有几分不屑，心里逐渐有些没底。江兄弟，这块罗刹血玉虽是宝贝，但我道微术浅，在我手里也就用来护神养魂，岂不是埋没了它？你看，我用它换你一道灵符。罗刹血玉。听到东西名字的瞬间，上一秒还淡定有余的江瑞顿时表情大变，瞳孔也跟着一缩。江兄弟，不必客气，你上手长眼便是。江瑞小心翼翼拿起这微微泛红的圆形玉佩，对向阳光眯眼打量着。玉满罗刹，血海翻腾，五行相伴，阴阳互融。听江瑞喃喃的头头是道，魏长顺终是松了口气，他真怕江瑞看不上或是不认识。江兄弟，怎么样？这东西是否……话声令江瑞回过神来，不由得好奇的打量起他。就只换一道符，没别的要求了。这个江兄弟，其实我还真有个小要求，但答不答应都无所谓的。你说？就是魏长顺边说边观察着江瑞表情。就是一会儿迁坟能不能让我来做，然后你帮我把把关，要是哪儿做的不对或者没顾到的，江兄弟能不能指导一番？没了。江瑞一时有些看不懂他，连那本书里都称作宝贝的东西，他居然只用来换这么点要求。没了。等等，你说的换一道符，是想让我教你画一道符？对呀，江兄弟，怎么了？是我没表达清楚吗？果然，这下江瑞犹豫了，他不是舍不得教，只是不知道这会不会坏了师门规矩。虽然我现在有了师傅，但我学的东西都是自学的，这个应该不算违规吧？一道符换一个宝贝，傻子才不换。成交，你想学什么符？听到这话，魏长顺瞬间就不淡定了。还能选？他双眸放光，脸上激动之色难掩。那个，得，看你一时半会也想不起来。这样吧，我们先把坟迁了再说。好。收起玉佩，二人朝前面的二表哥两人追去。不过江瑞故意走得很慢，待魏长顺走到前面后，他隐蔽地摸出张黄纸，负手而行。天明地清，阴阳见灵，是非凶恶，于浊与清。赤。低语一声，江瑞手腕迅速扭动。没留灰烬，但是有黑烟，看来宝贝是正常宝贝。之前还住过什么东西？呢喃间，江瑞眯了眯眼，边走边思索着什么。江兄弟就在那儿。顺眼看去，前方狭窄的平缓处有一个小土包，土包周围满是散乱的黄土，正前方还有个深坑。这是旁边的奇怪深坑，不禁令江瑞和魏长顺有些疑惑。那坑之前是我大伯的坟。什么？这不是瞎胡闹吗？总共就这么大点地，怎么能同时落2具棺，还横在你爹前面？谁说不是呢？说完，二表哥气愤又无语的长叹了口气。这地是我家买的，原本也是我爹先埋这，但我大伯走了后，我哥舍不得花钱买地，便找我商量说要埋这。我以地方太小就拒绝了，但没想到他居然背着我悄悄把大伯葬在了这。一时间，魏长顺不禁有些同情二表哥，摊上这么个奇葩亲戚。没事，人在做，天在看。他安慰性的拍了拍二表哥，随即绕过深坑走进土包，围着土包缓缓观察了一圈。还好你大伯起棺时没动到你爹的棺材。对了，他咋不把坑填了？这有个坑，你爹起棺也不方便啊。提到这事儿，二表哥再次表情尴尬。我大哥请人挖棺，一开始只谈了挖的价格，结果挖出来后他还让人抬棺，否则只给挖的一半钱。对方一气，直接撂挑子不干，当场就走了，坑自然也就没人填了。什么？仅是看了那么一眼，魏长顺便猛然大惊失色，他赶忙拔起香，火急火燎朝江瑞那边跑去。江兄弟，不好了，糟了，香居然烧成这个样子。魏大师，怎么了？听到糟了2字，二表哥顿时吓得起身。魏长顺没接他话，只顾看着江瑞。江兄弟，这下该咋办？我以前没碰过这种情况啊。魏大师，究竟是怎么了？是不是我爹出了什么问题？不仅你爹出了问题，恐怕就连你家也要出问题啊！这下二表哥再也坐不住了，他一把拉住魏长顺。大师，到底咋回事啊？怎么就我家也要出问题了？常言道，人怕3长2短，相继2短1长。魏大师，不对啊，香不是没烧成2短1长吗？这比2短1长更糟糕。说着，魏长顺把香横在他眼前。张老板，这3支香是我亲自点燃插上去的，可却烧成了这样。所谓火不接香，全家死光啊！二表哥神色大慌，看着眼前3支只是香头略微有烧灼的香，顿时吓失了神。他身子不由得踉跄了下，连着退了好几步。江瑞兄弟，哦不，江大师，你可一定要救！他话没说完，江瑞就安慰性的轻拍了下他后背。你瞎说什么？看给人吓的啊！江兄弟，可这香的确是我亲自点燃插，你别忘了，这地下可不止落了1具棺。对哈，我这个脑子，我都忘了他大伯也埋在这。于是他有些不好意思的看向失魂落魄的二表哥。张老板，不好意思，我给弄错了，嘿嘿，不是你全家死，是你大哥全家死，你用不着担心。哎呦，魏大师，你倒是认真点啊，我被你吓得心都快跳出来了。
嘿嘿，实在抱歉，我再重新烧一次，这次插在坟头，保证不会弄错。Hello Moto， 哪来的声音？见鬼！这荒郊野岭能有信号？不好意思，是我的手机响了。华为 P70 有卫星通话功能，没信号也能打电话发短信。那肯定不便宜。左下角免费领的啊，不花钱。快教教我。你就从左下角进去下载注册，等级一到，官方就给你送货上门了。除了华为 P70，还有苹果16 Pro Max 呢，随便你选。左下角进去真的有领取界面？当然不会骗你的。算了，你那太慢了，还是我来吧。说着，江瑞走出阴凉地，来到坟包前，他轻轻拨了拨坟头，搓起几粒坟头土，拿出张黄纸把土包住。急祸福凶，生死有命，阴阳法旨，道通天地。赤。幽蓝色的火焰中掺杂着些许黑气，随着黄纸烧完，江瑞略微观察了下地上的灰烬，黑气绿灰。左下角升级好快啊，有发货短信进来了。你就等着左下角官方给你送货上门吧，正规渠道，很靠谱的。那我2台一块领了。江兄弟，你这是和你刚才一样测吉凶？那江兄弟结果咋样？其实没必要测，反正吉凶都得签，不过是有些心理准备罢了。江兄弟，你的意思是这坟里面有湿气，而且湿气就快凝实了。快凝实了，那岂不是意味着要尸变了？没错，也就几天的功夫吧。二人的对话，二表哥和陈勇全都听在耳中，他俩虽听不懂，但也能听出情况不太好。江兄弟，我爹他放心，啥事没有，明天就给你爹重新落管，听我安排即可。那就麻烦江兄弟了。看江瑞这么轻松淡定，二表哥略微安心了些。江兄弟，现在开始你怎么说，我就怎么做。你赶紧联系人工，中午12点半就准时动土。可是江兄弟，你都还没会期呢，坟地本就不详，贸然动土的话，怕是会期是给死者选吉时，为的就是他能入土为安。现在尸体都快尸变了，还会什么期？岂不是本末倒置？说完，江瑞颇有兴致地看着魏长顺。魏道长，先前你说迁坟你来迁，现在打算怎么处理？魏长顺没想到好不容易碰到一个全尸坟，居然会遇到尸变。江兄弟，我觉得火化算了，这玩意儿万一处理不好，可是会死人的。火化。江瑞轻抬了下眉峰，心中已然对眼前这个棺材匠做出了评判。魏道长，火化的确是能解决尸变，但这样张老板家可就会暂时不得安宁。那也比死人好吧？听到二人对话，二表哥再次慌乱，他急切地看着江瑞。江兄弟，暂时不得安宁又是啥意思啊？还有死人是咋回事？江瑞微微弯腰，拨了拨坟头的土，并抓起底下一小捧坟头土。令尊即将尸变，不火化的话，活尸破土的第一件事是找家人报仇，这就是魏道长说的会死人。说着，他把手中的土移至鼻边，轻轻闻了闻。至于不得安宁嘛，便是令尊尸体火化后，尸体里的湿气和怨气会影响尸体亲人一段时间，轻则倒霉伤财，重则大病一场。说完，他将手里的土撒回坟头。张老板，什么都比不上活着重要，依我看还是火化吧。二表哥现在是左右为难，无论哪个结果都是他不想看到的。江兄弟，还有别的办法吗？江瑞微微一笑，并未回答，而是将目光投向魏长顺。魏道长，不火化的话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不火化？被他这么一看，魏长顺顿时神色猛颤。江兄弟，难道你想镇尸？江瑞没接话，显然是默认了。见状，魏长顺神色格外严肃，表情还升起几分凝重。江兄弟，镇尸非同小可，如果出半分差错，恐怕外人也得受牵连呐。那你打算怎么镇尸？魏长顺思虑了一阵，眉头紧锁。如果非要镇尸的话，那自然是用镇尸钉、封棺网。江兄弟，准备这些东西可得花不少时日呢，而且现在尸气都凝实了，若是途中活尸破棺而出，到时局面不可控。他这担忧的表情和凝重的口吻，看得江瑞是一愣一愣的，当场忍不住摇了摇头。魏道长，这样镇尸是治标不治本，仅是拖延些时日罢了，还不如把活尸烧得更加直接。治标不治本。魏长顺疑惑地皱了皱眉，可他爹就是这么教他的，而且对付尸体是他的专业。听江瑞这么说，他多少有那么一丁点不服气。江兄弟，不知你有何高见？你刚说的那些，对付湿气羸弱的尸体还行，但眼前这具估计没什么用。即将凝实的湿气就像脓包，你用镇尸钉就好比是用手按住脓包，这样的确能暂时把它按下去，但消不了脓。可要是一旦按不住了，脓包立马就会炸开，而且炸得更凶。那魏长顺表情难看地看着他，敢问江兄弟现在该怎么办？话刚问完，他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连忙凑近江瑞。江兄弟，先前是我欠缺考虑了，这样吧，坟还是你来迁，让我跟着你打个下手好吗？听此，江瑞嘴角轻勾地看向他。可以，我也觉得用一道符换你一块玉，是占了你便宜。没有，哪能呢？魏长顺连连摆手，脸上乐呵呵地笑着。江兄弟，那接下来你打算咋办？江瑞拿出手机，漫不经心地解了锁。既然有脓包，给他解了便是，具体情况等工人来了起棺后再说吧。在等待工人到来时，陈勇和二表哥嫌山上太热，索性去山下车里吹空调。江瑞则是坐在树底下刷视频。久久后，耳边开始传来嘈杂声。江兄弟，工人来了。魏长顺提醒一句，江瑞也跟着站起了身。江兄弟，人都齐了，怎么做你吩咐吧。江瑞大致瞥了眼工人，全是身强力壮的中年人。各位，开土起棺期间不能中途上厕所，有需要的就先提前方便吧。说完，江瑞来到坟前，点了一支香，又从包里拿出张符贴到坟后的土坎上。他这一奇怪行为，
惹得众工人诧异不已。魏大师，这你新收的徒弟啊，发型还挺时髦。虽是夸奖的话，但他玩笑意味十足。赵大脑袋，你瞎说什么？那是尊敬的江大师，什么我的徒弟，把你嘴巴给我闭上！说完还冷瞪了他一眼。赵大脑袋则是当即神色一颤，霎时间让他不禁重新掂量起江瑞。距离动工还有7分钟，你们先准备下，12点半准时动手。什么？此话一出，全部工人都惊了，就连魏长顺也是暗自一颤。江兄弟，那个不会阴吗？而且正午12点半可是极阴之时，这个时候动土。喂，你拿我们当什么了？工人的命不是命吗？极阴之时让我们动土，你会不会啊？不会让会的来。面对这七嘴八舌的吐槽，江瑞没忍住轻蔑地笑了笑，而后缓缓把脸沉下。叫什么叫？庚辰壬午，极阴极阳，枕穴相离，阳犯太虚，凡属羊属蛇不得参与动土，属猪属龙回避其官。你们是不是想听这个啊？你这一身的死气，刚碰死尸，澡都不洗就来开棺，说我不懂规矩。还有你，三魂不安，七魄不定，若想多活些时日，最好别再碰那玩意儿。被他说教一通的那两人当场神色巨变，面作金黄。我知道你们想说啥，但我已经贴了避阴符，不管属啥都不必顾虑。不过别再让我听到废话。显然，江瑞的这2下是彻底让他俩服了。大伙，既然有高人在，大家放心干，干完去主家讨口水喝。见时间快到了，江瑞来到坟前，凛冽的双目紧盯着坟后黄符。天地无极，万符正法，避阴。说完，他朝工人点了下头。破土吧。100年的老坟即将尸变，男人为了将其镇压，于是请来99个童男将其挖开。大师，我们等您1天了，你可算回来了。见他越走越近，魏长顺也有些心悸，端起碗，悄无声息来到二表哥边上。那个大师啊，先前我们有一点误会。大表哥说着，直接坐到了江瑞边上，脸上挂着和善笑容。大师啊，我老婆和女儿今天一起床就感觉腰酸背痛的，人也没精神，就是头晕和身体乏力。我们中午去了镇上卫生院，但医生说他俩身体没问题。大师，您知道这是咋回事吗？见江瑞看都没看他一眼，只顾着夹菜，大表哥态度又低了几分。大师，我知道您本领高强，您看这样成吗？您看看我老婆女儿究竟是咋回事？我是后付你5万块，咋样？江瑞依旧没理他，吃得很香。大师，是不是钱不够？我就是个普通人民教师，手里也没啥钱，再给你加2万咋样？听到人民教师这4个字，江瑞没忍住笑了。人民教师生病了得去医院，问我干嘛？我又不是医生。嘲讽完后，江瑞又戏谑地冷了他一眼。还有，我不认识你也和你不熟，还请你别和我说话。一听这话，大表哥当场就有些急了。大师，你们不是都讲究助人为乐？您难道真要看我一家染上怪病不管吗？你良心过意得去吗？若不是看他一家马上就要死了，江瑞现在就想干他2拳。不过为避免后续警察的盘问，而且一会儿还要证实，他不想多事。你谁啊？我咋知道你有没有怪病？你染什么病关我啥事？少来烦我！喂，你还是不是人？我爸一把年纪了，他这么求你，你怎么有言不尽的？循声看去，是昨晚丢魂那女孩。江瑞见他气冲冲地指着自己，不免觉得有些搞笑。你谁啊？张牙舞爪的干嘛？跟个巨蜥似的，别打扰我吃饭。我长得像巨蜥，真好笑。你以为自己长得很帅吗？他本想破口大骂，但被他母亲拽了拽衣角，暂时把怒火压了下去。我不想跟你废话，如果你还算个男人的话，就赶紧答应我吧。这次江瑞直接选择无视，大口吃着他的饭菜，场面一度僵住。大表哥看他不吃这套，索性从其他人入手。小勇，你快劝劝大师，若他意气用事，毁了日后名声咋办？陈勇都怀疑自己听错了，他没想到大表哥无耻到了这种地步。大宝哥，我就是个外人，你的家事儿还是自己看着办吧。见陈勇不愿帮他说话，他又看向二表哥。老二，大师他年轻任性，你难道也不懂事吗？赶紧劝劝他吧。而且人是你喊来的，你难道要坐视不管？大哥，大家虽然亲戚一场，但是都是你弄出来的，你别让我难做了好不好？这事我管不了。至于魏长顺，昨天就把脸皮撕得不能再破了，但大表哥也不是一般人，依旧能厚着脸皮开口。喂大师，坐。喂你老穆，别他妈来烦我。大表哥刚开口，魏长顺就破声大骂，也正是这声谩骂，彻底撕开了他一家的伪装。别以为我不清楚你们底细，把我逼急了，我让你们都没好日子过。现在国家打击封建迷信，这种黑心钱，你们之前肯定没少挣吧？今天不把事情给我解决了，我让你们全都进局子。对，我一家都去举报，全给你们送进去。那快去吧，别耽误我吃饭。他反正是不担心，从头到尾都没提钱，也没和他家说啥话。倒是魏长顺有点麻烦，但没收钱，问题也不大。还这么吃？这是我家门口，要吃滚出去吃。见此情形，江瑞是不气也不怒。嘿嘿，你说巧不巧？我吃饱了。几小时后，他要让这家子见识一下什么叫做全家死。反正他也吃得差不多，索性转身就走。不行，你不准走。妈，老婆。他做事就想上前拉扯江瑞，还没迈出去，他老婆就倒在了他脚下。我警告你，要是我妈出什么问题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别以为走了这事儿就算了，我最多给你1晚上考虑时间。明天要是不帮我家把怪病解了，我就去报警，全都特么给我去蹲局子。狠话说完，父女2人把他老婆搀回了屋子。江兄弟，他刚才那是……没事儿，就是被鬼附身后又动怒火，阳火太低，精气不足，自然会晕。不过晚上就能好了。晚上就好了。江兄弟，你不是说他们一家会晚上群鬼来抢轮回，他一家包死的？
死了不就不会晕了？啊，今晚就要死了吗？陈勇和二表哥神色惶恐地对视了一眼。江兄弟，如果群鬼今晚就来的话，那我们是不是换个地方？不然到时候群鬼加活尸，压力太大，万一……无妨，该干嘛干嘛。如果怕的话，可以离开。魏长顺这下犹豫了，他吃这碗饭这么久，邪物不是没见过，但还没经历过这种大场面。外面是随时会尸变的活尸，里面是群鬼夺命，他确实有些怕。江兄弟，那我今晚可以……他话都没说，就被江瑞摇头打断。你必须留下，你是尸体至亲，镇尸没你不行啊！张老板别这么怕，就算死了，不也有我这外人陪着你吗？二宝哥，你看江兄弟胸有成竹的，肯定搞得定，尽管放心吧。江兄弟，今晚我也哪都不去了，就在这陪你，要怎么做你吩咐吧。魏道长别这么紧张，放轻松。看他慷慨就义的模样，江瑞突然觉得他有些可爱。庚辰丙戌，散尸除阴，庚辰丁亥，封官大吉，大家开始准备吧。说完，江瑞朝二表哥招了下手。张老板，你先把羊杀了，再用木盆把羊血收集起来。陈老哥，你杀2只鸡，杀完用盆装好，再把车里石灰倒进去，不用倒太多，然后交给魏道长。随后又看向魏长顺。魏道长，张老板收集好羊血后，你迅速将红线剪一截泡进去，然后再剪一截放到鸡血碗里，最后把朱砂倒进另一碗鸡血中，给我就行。众人应了一声，纷纷开始干活。由于魏长顺要等他俩做完才有活干，他趁此时间笑眯眯站到了江瑞边上。江兄弟，在下见识浅薄，能劳烦您具体讲一下吗？尸气喜好血腥，特别是阴血，所以活尸爱吸食人血。除人外，羊、鼠、蛇、猫的血也是属阴，所以得用阴血线搭桥，及时作饵，散其湿气。那阴气咋办？魏道长，你昨晚不也驱过鬼？怎么驱鬼就怎么散阴呗。有符用符，没符用驱邪物品，朱砂、童子尿都行。一语点醒梦中人，魏长顺嘿嘿的尴尬笑着。江兄弟，那用石灰撒在鸡尸上又是何意？这次江瑞白了他一眼，立马反问一声：石灰有什么用？修房子不对，可以养尸。话音刚落，他当即恍然大悟的张大嘴巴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用石灰改变鸡尸尸性，尸气也就会更快的被引过来。之后他激动了好一阵，好似发现了什么了不起的秘密。那鸡血泡线又怎么回事呢？还有买回来的木牌是干啥的？这次江瑞并没接话，而是嘴角轻勾，目光别有深意的看着大表哥家的房子。魏道长，搞定了。随即乐呵呵的看向江瑞。江兄弟，那我就撤了哈。陈老哥，天黑之后别出门，把我之前给你的东西收好。得嘞。在魏长顺和二表哥忙活时，江瑞端着装有朱砂的鸡血来到后备箱，抽出黄纸，提笔开始作符，之后又用沾着鸡血的毛笔在木牌上写着什么。江兄弟，一切都按你说的弄好了，你看看还差些什么？江瑞来到路边棺材前查看了一番，沾着羊血的红线拴在棺材头部，另一头系放在凳子上，鸡尸摆在满是羊血和石灰的木盆里。可以，都差不多了。紧接着，他端起那碗浸泡着红线的鸡血碗，又拿出块木牌，点了2支香插在旁边。过来，各自滴一滴血到木牌上和碗里。江兄弟，这是……不滴也行，一会儿出事了别找我救命。我滴。二表哥立刻表态，现在他是100%信任江瑞，拿起菜刀轻划一下，把血滴了上去。魏长顺稍显犹豫，他干这行这么久了，对滴血什么的都格外重视。魏道长，时间有限，你不滴就让个滴吧。不，我滴，我还能信不过江兄弟吗？我这就滴。待滴血完成，江瑞挥手示意他俩退开，而后摸出2张黄纸。天清地明，因果有德，阴阳法令，界限分明。是，现在8点，我8点半开始镇尸，期间你们坐着就好。说着，他下意识瞥了眼大表哥家的房子。要不了多久，群鬼就会来抢他一家的轮回，到时这里的鬼会非常多，但只要你们不离开线圈，就不会有事儿。特别是你。说着，江瑞朝二表哥看去。张老板，从现在开始，除了我之外，谁和你说话，别听也别回。二表哥谨慎小心的点着头，也不多问，又不废话。江兄弟，那我呢？我能做些什么？你想睡觉就睡觉，想看阵尸就在一旁安静看，想出去也行，对你没啥要求。魏长顺听完立马嘿嘿笑着，我就待这就行，里面挺好的。阵尸是8点半开始，还有10多分钟才到。在几人等待时，魏长顺似问似求的看着江瑞。江兄弟，请问这牌子和红线是个啥说法啊？牌子叫闲尸牌，红线称因果线。魏某愚昧，江兄弟能说的仔细点吗？江瑞瞥了眼他，完全不理解他这几10年都怎么过的。闲尸牌顾名思义，不管闲事表明立场，因果线牵涉因果，以阴德为奉，保一夜平安。魏长顺表情微颤，不管闲事他听懂了，但这个以阴德为奉令他骇然。江兄弟，这个阴德是谁的阴德？废话，当然是你和张老板的阴德。我的也有。魏长顺愣了，不由得暗自后悔，刚才不该滴血的。不愿意待在这的话，你就出去呗，趁现在群鬼没来，还来得及离开。不过话说到这，江瑞嘴角勾出别样的笑容。不过什么？不过你走得出圈子，却走不出因果。走不出因果？昨晚是你给他家招的魂，要是没你的话，就不会出这一档子事。你说你有没有因果？至于张老板吗？说到这，江瑞轻轻抬了下眉，没再继续说下去。江兄弟，你刚说因果线只保一夜平安，那今晚过后他一家都死光了，自然也就过去了。听江瑞这么说，魏长顺暗自松了口气，
从现在起，谁都不能越过红线，出去后再进来也没用了。见二人点了点头，他摸出张黄指点着：天明地清，阴阳法令，闲时高挂，诸邪不怕，因果相隔，万事皆合。是。黄纸烧完那一刻，魏长顺似乎感觉闲事牌和因果线短暂的闪出了一瞬红光，抬头看了眼天上，江瑞拿起拴在棺材上的红线，将另一头丢到装有鸡尸和羊血的木盆中。四下安静的路边，突然响起细微闷响。江兄弟，你刚听见什么声音了吗？声音好像是棺材里面传来的。二表哥瞪大着眼睛，惶恐不安地看着棺材。嘘，张老板，你过来滴一滴血到盆里去。你和你爹是至亲，只有你的血才能把尸气引出来。滴完就在盆边站着，尽量别动。二表哥微微颤抖地点着头，略带惊慌地划开条口子。就在血刚落到木盆里，棺材立马发出急促撞击声，连续撞击迫使棺材左右微微摇晃。江兄弟，我爹他，你爹尸气要出来了，他在挣扎。江瑞话音刚落，一缕忧虑还掺杂着血黑的薄雾从棺材上陆续飘出。天哪，这尸气有毒，都别挨太近。随着绿雾的逐渐升起，棺材撞击声越发剧烈，抖动幅度也在变大。江兄弟，尸体这么撞下去，怕是会破棺而出啊！你不是想学东西吗？现在就是学东西的时候，拿出点本事，把他镇住。魏长顺顿时眉头微皱，而后迅速露出一丝兴奋。江兄弟，那我就班门弄斧了。要是做的不到位，还请江兄弟指点。江瑞也想看看这个祖传的棺材匠会怎么对付眼前的棺材。只是片刻功夫，棺材上方便聚了一大团幽绿鬼雾。休要猖狂，看我镇尸矛！魏长顺大喝一声，左手拿出楔子跟小锤，掠步到棺材边，抬手就是一锤。接着他又连续摸出3根类似刚才的楔子，依次钉在棺材四角。不过钉完后，棺材仍还在轻微抖动。哼，执迷不悟，我即刻就把你镇压。魏长顺冷哼一声，端起那碗泡过红线的鸡血，将鸡血沾了少许在小锤上。镇邪七锤。魏长顺当即举起锤子，围着棺材一连串砸下去。同时，江瑞还发现他在挥锤之时，嘴唇也在喃喃着什么。7锤抡完，原本抖动的棺材突然停了。高人，好本事！这突兀的声音立刻让魏长顺和二表哥不约而同的循声看去，一道黑影自前方昏暗处缓缓走出。高人真乃本事高强，幸亏有高人在场，不然里面家伙要是跑了出来，那可遭老罪了。魏长顺神色谨慎地打量起来人，随后不自觉地看了眼江瑞，见江瑞一副淡定模样，他也就没接话。江兄弟，棺材没事了，接下来就让尸气慢慢散吧，等着就行。江瑞随意应了声，开始摸出手机划拉着。魏长顺本打算再说点什么，但想了想后，还是选择了沉默。高人还真是小气呢。也罢，聊胜于无，老头子我啥都能将就。老人见3人没搭理他，自顾自言语了一阵，然后走到插香位置，站那儿一动不动。而江瑞就像没事人一样继续玩他的手机。二表哥则是满目诧然，老人一动不动时，他就那么呆呆地看着老人。后生人，你一直看我干嘛？正当他看得出神时，老人的突然转头将他吓了一跳。后生人，这儿是你家，方便请老头子我进去坐坐吗？他下意识就想开口，魏长顺的咳嗽令他不自觉看了过去，想到先前江瑞的嘱咐，于是赶紧把话咽了回去，也将目光从老人身上收回。现在的后生真不懂礼数，客人来了也不知道招呼客人，后生不像后生，高人不像高人。老人语气略带几分鄙夷，笑眯眯又看向江瑞，你说是吧，年轻娃子？老头，有得吃你就吃，给你面子我叫你老头，不给你面子我叫你老杂毛。江瑞头都没抬，就那么若无其事地看着手机对了一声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呵斥，老人却显得格外平静。有喝？他眯起老眼，盯着江瑞看了许久，而后再次勾起微笑，并摇头自叹。看来老头子真是老眼昏花了，差点把高人都认错了。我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前浪像个母鸡坐在凳子上。自语间，他面作大笑，边笑边朝前面走，脚步最终停在了院口，负手而立，抬头看着大表哥家。魏道长，遇到一次尸变可不容易。江瑞都没看魏长顺，就知道他现在心乱如麻，索性好言提醒。江兄弟说的是，魏某大意了。话音未落，平静许久的棺材突然再次一颤。什么？魏长顺大感震惊，瞬间起身看向棺材。江兄弟，我爹他又……江瑞摆了摆手，随后目光深沉地看向魏长顺。魏道长，今晚你要不拿点真本事出来，恐怕这事不好镇。与此同时，不远处的老人也在朝这边戏谑看来，嘴角还勾着幸灾乐祸的笑容。江兄弟，让你见笑了，我这就搞定他。说着，他迅速掏出一根黑得发亮的钉子，跨步来到棺材前。5方定，一钉镇尸头。真当我没货是吧？魏长顺顶着一额头的细汗，随后在棺材边站了片刻，见再无异动，这才回到椅子前，一屁股坐下去。江兄弟，献丑了。说完，抬头朝后面老头看去。切，对付个棺材都累得跟个死狗似的，你装啥？他的声音不大不小，刚好能让江瑞几人听到。而魏长顺这次并无任何反应，只见在他微微发颤的目光中，前方缓缓走来一群人。突如其来的阴风令江瑞不自觉地上瞟了下眼珠。一行人靠近后，各自看了眼凳子的木牌，又打量了一番江瑞，随即走向插香的位置，在香边驻足了片刻后，便走向院门口。张老板，尸气散得差不多了，你若怕的话，就去车上待着吧。好。
二表哥如蒙大赦般呆滞的点着头，颤抖着身子往车的方向跑去。不到10分钟时间，原本冷清的院门处，此刻已人满为患，一双双空洞眼珠子直勾勾盯着大表哥家房子。江兄弟，他们这时为啥都在门口站着啊？来这么多鬼，名额只有3个，不是应该争抢吗？江瑞没有回答，他微微侧头，将目光射向先前没有闻香的那几道身影。魏道长，最边上那几个家伙好像很凶呢，你搞得定不？啊？魏长顺沿着他视线看去，是3个年轻人，外表与普通人无异，但从那浑身止不住发出的黑气来看，至少也是黄衣煞的级别。江兄弟，你别开我玩笑了，我身上这点货哪是他们的对手啊？江瑞收回目光，满不在乎地应了一声：“魏道长，湿气快散完了，可以镇尸了。”好，江兄弟，那还请你多多指点。湿气既然散完，那就驱阴。你之前咋做的？现在就咋做。驱阴之前，先把红线收了，把线全部丢到盆里。对了，别用手碰，最好用黄纸包着。好嘞。魏长顺十分积极，点了点头就开始忙活，把锤面沾上少许朱砂鸡血，口中念着什么，边念边举锤轻砸向棺材，一连砸了18锤。魏长顺累得直喘粗气。江兄弟，你看看弄干净了没？想知道弄干净没？检验一下不就知道了。对哈，瞧我这记性。咦，我罗盘怎么没带呢？你用我这台华为 P70里的罗盘看下吧。还好有华为 P70，不然就误事了。你这手机很贵吧？没花钱，这是我在左下角免费领的。我上回在你左下角只领了一台苹果16，没领到华为啊。下次活动什么时候还有？现在就有，你点击我视频新链接下载，登录就能看见领取页面了。真弹出来了，放心领吧，升级新款都能领。行，我先检验下就领。魏长顺迅速从包里摸出3支香点燃，准备将其插在棺材前。就在香即将插上时，昏暗处缓缓走来一道身影，用难以察觉的速度先是看了眼魏长顺，然后又扫了江瑞一下。江兄弟，恕魏某才疏学浅，这些香是用来干嘛的呀？没人供奉的孤魂野鬼多可怜，能帮则帮呗，吃不吃是他们的事。哦，看来江兄弟还是个热心肠，难怪道法这么高深呢。魏某自叹不如啊。恭喜达到等级，请确认收货地址，我们将尽快送达。刚刚在左下角完成任务，填完地址，这么快就发货了？快吧，只要看到这个视频链接就能参与领手机的活动的，有我严格把关，放心参与就行。兴许是周围太阴了，感慨之际，他不由得轻咳了下。江兄弟，你别说，今晚这风还真大哈，香2下就快吹完了，恐怕后面来的怕是赶不上喽。插好香后，他回到原位，准备等香烧完看结果。此时，那缓慢走动的男孩微微顿了下脚步，来到香边，和先前那些人一样，在香前深呼吸几口后，走到院门口一动不动地站着。我不要了，我不轮回了，让我走，让我回我的公共厕所。只见一面色惨白的中年人被那2光头野蛮从院中拖出来。魏长顺瞳孔一缩，面露大惊，撕了。2光头撕开中年男人后，满脸阴狠地退出院子，又如之前那般站着一动不动地看着屋子。我的是我的，我要投胎了，我要轮回了。前脚才撕了1人，突然又有2人发疯似的冲了进去，找死！3道身影野蛮拖拽着他俩，一边往院外拖，一边撕咬着他们身子。在2人撕心裂肺的惨叫中，他俩还没被拖到院口就被啃食殆尽。这玩意平时都住哪的？怎么一股尿骚味？随后他也回到院口，和大部队站在一块儿。这奇怪一幕惹得魏长顺困惑万分。江兄弟，他们怎么还回去站着？刚才不都冲进去了吗？多好的机会！黄泉阴门，长路漫漫，丁亥大门，半刻轮回。这几句话听得魏长顺是一愣一愣的。江兄弟，这啥意思？和他们站在那有关吗？当然有关。抢轮回不同于平常轮回，必须在特定时间内完成抢身，而且还必须3身同一时刻上路，早1分，晚1秒，即便上了黄泉路，也是徒劳。原来如此，难怪那2只提前冲进去的会被大家一起吃掉。既然他们要抢轮回，那为什么不打一架，提前把竞争对手干掉啊？江瑞顿时朝魏长顺投去别样目光。魏道长啊，你听说过鹬蚌相争，渔人获利吗？这些可都是各自为政的孤魂野鬼。所谓枪打出头鸟，谁敢先动手，大家肯定会一拥而上，先解决他。话说到这，江瑞没再继续说下去。所以他们打算等时间到了，再各凭本事搏一把。难怪现在他们看着都普通人模样，原来都藏着掖着，好狡猾的恶鬼。2人讨论时，大表哥满头雾水地站在门前。爸，你看我没说错吧？都说了门口来了很多人，你非不信？大表哥神色疑惑地盯着院口众人。你们谁呀？大晚上站我家门口干嘛？问完，他朝魏长顺那边看去。这些人是干嘛的？是你们叫来的吗？赶紧叫他们走开！大晚上的这样站门口，跟鬼似的。看他一家子终于出来了，一向爱看戏的江瑞这次主动先开了口。坐，你还真是个小天才，这都被你看出来了。看出什么了？我丑话说在前头，你只有1晚上考虑时间，明天不给我家把怪病解了，我一大早就去举报。明早行，只要你活得过明早，尽管去吧。对了，你好好看看你家门口那些家伙有影子没？影子咋了？说话间，父女俩都下意识瞥了眼门口一众身影。没影。他女儿当场腿就软了，哇的一下瘫在门边。大表哥也是被吓得亡魂俱冒。我擦，青青快跑！大表哥来不及细想，拉着女儿就往屋里躲。
他嘴上喊得快跑，身子却诡异往外面凑，拉着四肢发软的女儿，开始在门口转圈，一连转了4、5圈，他才停下，大口急促地喘着粗气。青青，你在屋子里躲着别出去，我去把你妈叫过来。大表哥坐在地上喘息许久后，缓缓站起了身，可刚站起，又再次拉着半晕半醒的青青继续转圈。江兄弟，他这是进了鬼打墙了吧？魏长顺心悸地看着眼前一幕，老公，你干嘛？你疯了吗？青青，你怎么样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老婆，你听我说，赶紧跑，咱们必须赶快跑，都是鬼，院口全都是鬼。他老婆闻声看了眼院口，的确看到一堆面色惨白的人站在那儿。喂，你别光看人，也看看他们影子。影子？什么影子？你别给我套近乎，明天你……呵斥间，他目光往门口瞥了眼，就这么一瞥，瞬间麻木，一阵阴风缓缓吹过，原本慌张的大表哥突然恢复了些许理智。是真的，鬼是真的。只看了一眼，他就被恐惧和绝望紧紧包裹。鬼打墙收回去了。看到这一幕，江瑞微微皱了皱眉，立即把目光投向群鬼那边。他很好奇，到底是哪只鬼布了鬼打墙，然后又给取消掉。江大师，这些都是鬼，你赶紧救救我家啊！随着这声喊出，门口众鬼也僵硬挪动了下脑袋，麻木呆滞的缓缓看向江瑞这边。江瑞没接话，甚至看都没看他。大师，江大师，不是有句话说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吗？这么多鬼在我家门口，是想要害死我一家老小啊！求求你大发神通，赶紧救救我一家吧！你要多少钱我都愿意给。别封建迷信啊，你就是没睡好出现幻觉而已。说到这，他自己都没忍住笑了笑。这事儿我管不了，至于说鬼要害你一家，也许吧。说话间，江瑞看似在随意扭脖子，实则目光却看向魏长顺。魏道长，他说是鬼要害他一家。魏长顺表情尴尬的点了下头，目光泛着些许复杂。你这人怎么这样？明明能救我们，为什么不帮忙？你的心是铁做的吗？不知为何，刚才还被吓软的女孩指责起江瑞来，却莫名的有了力气。你就那么看重钱吗？我们一家老小的命还不如那点钱吗？你到底还算不算法师？江瑞听都没听，摸出手机看了眼时间，快到了。我是长舌妇，我是长舌妇。老婆，你咋了？看着柔柔弱弱的妇人，力气格外的大，大表哥压根拉不住，直接被甩到一边。嘿嘿嘿，我多嘴，我该死。大表哥刚爬起，又见他女儿也变得和他老婆一样，一边鬼血笑着，一边反复扇着自己。咋了？这是青青，老婆，你们到底怎么了？可惜他急切又担忧的询问，并未得到任何回复。母女俩就这么麻木僵硬的扇着自己，脸上那不知疼痛的笑容令人心悸。姓江的，你今天到底管不管？我警告你，我家要是有任何人出了事，你1分钱也别想拿到。大表哥气急败坏，江瑞却淡定自如，余光隐蔽地瞥了眼魏长顺，恰好在他眼中察觉到了一丝难以发觉的痛快之色。江瑞很快收回目光，下意识地摸了摸下巴，开始思索着什么。你特么说话啊，你到底管不管？他这副事不关己的态度，彻底让大表哥爆发。死一般沉寂的空气中，清脆巴掌声接连不断。你们给我住手啊！老子跟你们拼了！怒骂一声，他赤手空拳朝院门口冲去。嘿嘿，我该死，我虚伪，我不配当人。他一边说着，一边走到他老婆旁，砰的一声跪下。一家3口就那么整齐跪着，不知疼痛的狂扇自己，频率都保持一致，看着诡异又瘆人。江兄弟，他们过来了。江瑞回过神来，往前一看，原本围在院口的众鬼，此刻齐刷刷盯着这边，脚下也在朝着缓缓挪动。眨眼的功夫，20多只鬼将他俩紧紧围住。这突如其来的巨变令魏长顺神经高度紧张。里面还有一个闲事人，既然你不管闲事，就叫车里那人出来吧。我们来了这么多，3个太少，不够。此话一出，众鬼齐刷刷朝前踩了一步。这一步刚迈出来，周围顿时阴风大作。江兄弟，现在怎么办？江瑞眸光一凛，脚下微微挪动，默默将魏长顺护到身前。有因果现在，他们翻不了天。魏长顺眉头紧锁，不禁暗自疑惑，自己怎么就挡在江瑞前面了？他如临大敌般扫视着前方，右手一直放在怀里，随时准备掏家伙。闲事人，这破牌子和红线护得了你一时，护不到你一世。我劝你还是把车里那人交出来吧。你威胁我，我不想和劳改犯废话，人我绝对不会交。至于你说的什么一世，说到这，江瑞停顿了一下，眼中瞬间迸发出夹带着几分挑衅的冷厉。你大可以试试。只听他话音刚落，四周再次扑腾起阴风，眼前好几只鬼纷纷狰狞起凶狠鬼脸，直勾勾冷瞪着江瑞。吓我，瞪我算怎么回事？够胆就冲进来啊！尽管来便是，正好多死几个，一会儿便宜竞争对手。果然，刚才还气势汹汹的群鬼，一听这话马上就有了微妙变化，直接僵硬转身回到了院口。要来了！话音刚落，门口跪着的大表哥一家突然起身，3人脸上挂着呆滞笑容，拖着不协调步伐朝屋内走去。不多时，3人出现在了江瑞2人头顶上方。要开始了吗？见此一幕，魏长顺不由得再次紧张，似乎在期待着什么。江瑞只大致瞥了一眼他们一家，便将目光转移到魏长顺身上，并意味深长地看着群鬼中央。一阵强烈阴风毫无征兆地吹过，院口猛然腾出剧烈黑气。是我的轮回，我足足等了20年。顷刻间，院门口变成了修罗场，鬼之撕裂，惨叫冲天。3鬼以最快的速度冲向大表哥一家。年轻人，轮回这是太大，你把握不住，老朽来比较合适。沙哑一声，老头浑身腾出浓密黑气，全身没一点血肉，只剩枯骨。居然是一只古煞。
江瑞也有些震惊，他没想到这老头居然是一只家鬼。家鬼抢轮回意味着什么？不言而喻，无非是主人被他干掉了。臭老头，你别找不自在。嘿嘿，老头子我浑身都不自在，你帮我找找。巨大力一下，两光头也顾不得老头气势甚人，凶狠着脸主动杀向老人。一时间，院内乱成一团。江瑞的目光则一直停在一只年轻鬼上，他鬼气不浓，魂气很足，到目前为止一次都没出手。正观察之际，四周再次吹来森冷阴风，一只女鬼不知从何处突然加入到战场。就在女鬼出手的一瞬，先前一直没出手的年轻男子也动了。恶鬼当诛！魏长顺手中不知何时举了2个白碗，各自朝光头鬼和另一波恶鬼撒去。7克定，魂钉震邪。话音未落，他摇响铃铛，紧握白钉扎向光头鬼，一定下去。光头鬼鬼气消散，狼狈不堪地缩在角落。就现在，上！见魏长顺打破院内平衡，老头反应极快，火速冲向大表哥一家。女鬼和年轻男孩也迅速动身。恶鬼休跑！他快速一定扎向前追的一只恶鬼，接着奋力拔出。就这一瞬的耽误，老头一下钻入大表哥体内。女鬼冲到了大表哥老婆身上，但男孩要附上大表哥女儿时，他顿了一下，神色复杂的转头看了眼下方。好你个闲事人，言而无信，我要你不得好死！师傅，果然看到这幕的江瑞当即眯了眯眼，在他半思半疑的目光中，男孩放弃了抢轮回，结果一身鬼气毫不犹豫冲向被包围的魏长顺。小芳，你糊涂啊？你知道这机会有多难的吗？究竟为什么要回来？师傅，你是我师傅啊！我做不到看着你死却无动于衷，什么狗屁轮回，我不要了！魏长顺的沧桑老脸急得都快裂了，他癫狂推开年轻男孩。小芳，快，还有机会，你别管我，你快去，错过这次就真没机会了。可无论他怎么推搡，男孩鬼就是分毫不动。小芳，如果你还认我这个师傅，赶紧去抢啊，滚啊！男孩依旧是无动于衷，逼得魏长顺似癫似求地推着他，表情极其挣扎。小芳，你放心，我死不了的，有大师在。对，我不会死的，你快去，有江大师，我死不了的，真的，师傅求你了，你赶紧去呀！叫喊间，魏长顺顾不得任何形象，连滚带爬地调整着身子，直接跪朝江瑞这边。大师，江大师，我不要你的福，我要你帮这个孩子抢一个轮回，我求求你啊！从今以后，魏长顺这条命就是你的，大师，你菩萨心肠，恳请你帮帮这个可怜孩子吧。江瑞看了看他，又看了看他身边那个年轻男孩，片刻的思虑。天地无极，万福正法，朕。闲事人，你坏了规矩，就不怕过了今晚不得安宁吗？不得安宁。江瑞嘴角一笑，直接走出因果线。先前外面那鬼气香明明已经点着了，可你为啥不吃？怎么？是不是看不起我？说话间，江瑞手往包里摸去。既然你不给面子，那我打死你也合情合理。你想了因果庇护，再插手此事，你难道不怕承担因果，后续不得安宁吗？哈哈哈，我什么时候想了庇护？就你这个死囚犯，我用得着躲你？不过有一件事你说的对，那就是日后要想安宁。说到这，江瑞语速微微降慢，眸光缓缓沉下。要想安宁的话，今天必须得超度你们，但不是下地狱。既然你不给我面子，那我打死你也合情合理。我要你死！来得正好。光头鬼扭曲着鬼脸，其余鬼也开始毫无保留的粉碎，阴鬼相继倒下，竟都虚弱不堪的扭曲着鬼脸。江瑞环视一圈，嘴角轻勾，对自己现在的实力很满意。他犀利的目光瞬间落到男孩鬼身上，与此同时，一张镇杀符也急速飞到男孩面门处。不要，大师，不要啊！呐喊间，他惊慌又卑微的手脚并用爬向江瑞。大师，江大师，这一切与他无关，都是我，全是我使得坏。他只是个白衣，你一张神符下去，他就永不超生了。大师，我给你磕头，你放过他。师傅，看到魏长顺如此卑微，男孩鬼瞬间动容，脸上无比心疼。师傅，你起来！喊着，他竟要无视黄符震慑，不要命的去扶魏长顺。金光弹出，而后是刺穿耳膜的痛苦惨叫。同一时间，其余几鬼也在缓慢逐渐开始透明。多谢大师，高抬贵手啊！时间不多了，你赶紧上去吧。江瑞摸出支烟，随意说了声，而后潇洒淡定地走出了院子。小芳，快上去，进去就可以轮回了。师傅，徒儿不孝，今生不能报您的养育再造之恩，只能来世再还。小芳，别说这些，你快去，别误了时辰。大师说时间不多了，听大师的。师傅，徒弟以后不能在您身边伺候您了，您胃疼的老毛病要记得按时吃药。这个你拿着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多肽无贝胶囊。徒弟以前偶尔也会出现您这种情况，所以才常备在身边。好的，小芳，你赶紧去吧，师傅会照顾好自己的。走出院子，江瑞见二表哥居然早已下车，正站在车前，红着眼眶看向楼顶。不多时，魏长顺也一瘸一拐地走了过来，与二表哥微妙地对视了一眼，一句话没说，都将目光投向楼顶。假陈人吟，遮天瞒地，死魂夺生，人回死。小芳，久久后，他才缓缓抬起眼皮，双眼暗淡无光。魏某无德，愧对列祖列宗。随着这声难出，整个人一下泄了气，直接瘫坐在地，双目无神地看着院内。魏大师，你没事吧？魏某无德，愧当大师二字。有德无德再说，你俩确定还不报警？对，江兄，我不是大师，江大师说的对，是得赶快报警。说着，他迅速摸出手机打了出去。在等待警察时，
二表哥异常忐忑，甚至不敢看向江瑞。魏长顺同样如此，不过他除了尴尬外还有几分羞愧，一直心虚的低着头。江大不必多说，我也能猜个大概。如果你想说利用我什么的，大可不必，拿钱办事，天经地义。说完，江瑞摸出兜里玉佩，在手心掂了掂。你白天把它给我，为的不就是请我出手吗？大师心眼通明，我无地自容，多谢大师出手之恩。杀人夺命，怎么说都是恶举，魏某愧立于天地，实属十恶不赦。一个师傅为了徒弟，不要名声，不要宝物，甚至不要生命；一个徒弟为了师傅，不惜魂飞魄散。这样有情有义的师徒，再恶能恶到哪儿去？听到这话，魏长顺此时深知语言已苍白无力，直接不顾江瑞年幼，朝他恭敬一躬。大师道法高深，德才兼备，长顺深感钦佩。魏道长，你也用不着鞠躬，但凡会来抢轮回的，都是知道自己罪孽深重，即便下去也没机会投胎成人。刚才你徒弟若是没打算顶着符去扶你的话，不仅他进不到轮回，就连楼上那2只我也一起给灭了。说到这，他又把目光投向了二表哥。张老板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那只女鬼应该就是你的。被他这么一看，二表哥眸光开始荡出些许哀伤，不禁点头悲叹。大师，你说的没错，她叫珊儿，是我大女儿，死的时候才17岁。说话间，二表哥还心酸且无奈地笑了起来。大师，我不是心思歹毒的人，珊儿虽不是我大哥一家杀死的，却和他家有着最直接关系。叫小勇把你喊来的是我，撺掇魏大师给他一家招来恶鬼的也是我。这一切从始至终都是我在利用大师您，还请您千万别怪罪魏大师，我愿承担一切后果。利用我，也许吧。张老板，你太小看大师了。其实江大师早就洞悉了一切，只是不屑于拆穿我们罢了。大师一早就知道。魏道长言重了，我并没有什么不屑。其实一开始我也猜错了，在我看到张老板另尊坟的时候，我还以为张老板是因为他爹坟被占了，所以怀恨在心。可那男孩从我面前走过时，我察觉魏道长似乎认识他，那时我才反应过来，你们不是想杀人，只是想替什么人抢轮回，这一切自然就能说得通了。你为你的徒弟，他为他的女儿。至于张老板拜托陈老哥把我叫来，想必是魏道长知道群鬼抢轮回的过程十分凶险，需要找一个镇得住场子的角色。我说的对吗？说完，江瑞目光灵动地看了眼二表哥。你们这计划虽然安排得很周详，但似乎并不严密，存在着能改变结果的变数。那就是你们如何能确定找来的人他会出手帮你们害人？我知道了，你们今晚压根就没想着活，完全是打算以命相拼。这次依旧没等他俩作声，江瑞又继续疑惑地歪了下头。不对啊，既然你们打算以命相拼，那更应该找一个靠得住的人才更有把握。可你们都不了解我，为何这么信任我？见江瑞终于有想不通的地方，魏长顺不禁笑了笑，但立马给憋了回去。大师，如果连会正一回真数的人都信不过，那我们真不知道该找谁了。听到此话，江瑞立即豁达地拍了下额头。我去，我竟然把陈老哥给忘了，没想到他嘴巴这么大。想通了的江瑞也没过多在意此事，将目光沉下，严肃看着眼前二人。魏道长，张老板，你们此举虽逃得过阳律，可躲不过阴法。他日黄泉之下，你俩怕是？大师，因果轮回，我又何尝不知？不过我既以为他师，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。在这一刻，一向情感淡漠的江瑞微微有些动容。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。他口中细细喃着，呢喃时目光不自觉地看向脚下这片土地。对了，那个古煞，魏道长应该认识吧？我想知道他。大师，我不仅认识他，还和他关系不错。他原先还是本地的纸扎匠，1年多以前，因为帮本地一个农妇寻找孙女魂魄而得罪了邪道，最后非但啥也没找到，自己则落了个尸骨全无，魂魄被炼成古煞的下场。邪道炼魂，那他如何恢复的自由身，把邪道干掉了？怎么可能？他哪有那本事？不然也不会被人炼魂，最后迫不得已替邪道作恶，导致自己即便下去也没资格轮回。没杀吗？那他怎么逃的？其实是因为有高人出手。高人？魏长顺点了下头，目光开始深邃。我听他说，他刚被炼成古煞没多久，那邪道就被2个高人联手打伤，不得已而仓皇而逃。不仅是他，里面许多恶鬼也因为邪道逃得仓促，都重获了自由身。不过那2位高人似乎也中了邪术。他大概什么时候逃出来的？差不多1年前吧。1年前。闻言，江瑞眯了眯眼。我也是1年前遇见的小琪。魏道长，你是否还记得他帮老农夫找的那个孙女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名字？当时他给我提过，好像是姓，是不是姓孟？对，没错，是姓孟，没错，就是姓孟。江大师，你怎么知道那女孩姓孟？江瑞瞬间失了神，他大概弄明白了为什么小琪1年前出现，然后又突然消失。定是那老杂毛被打伤，小琪逃了出来，但小琪家人被他害死，无法替小琪收尸，导致小琪只能游荡。而现在他伤好回来了，又把小琪拘了回去。杂毛！江瑞没忍住骂出声来，眸中杀意抑不住的骤增。魏长顺察觉到了江瑞神色变化，暗自有些吃惊且困惑。大师，你还好吧？魏道长，你对那个邪道有多少了解？魏长顺想了下后，缓慢地摇了下头。大师，我对他了解不多，只是听黄老棍说过他一些边角信息。听说他自称五散道长，从龙虎山而来，还有一位挺厉害的师傅，好像是叫什么三幽上人。五散道人神出鬼没，专对年轻女孩下手，一旦瞅准目标就魂魄尸体一起收。
说到这，魏长顺不自觉地皱起眉头，神色稍显沉重。大师，据我那老友说，这邪道拘了无数厉鬼为他所用，并且自身实力不俗，背景也挺强大。背景跟我比背景？江大师，那你是否知道这邪道为什么对女孩下手？还有就是他具体是个什么实力？大师，具体的我真不知道了。至于那邪道实力，据说他精通阵法和一些邪术，我那老友就是中了他的阵，刚照面就栽了。江瑞缓慢点了点头。阵法，回去我就研究，到时看看谁赢。暗叹完，他看了眼时间，时间到了，抓紧封关吧，不然一会警察到了就来不及了。啊，大师，棺材不是一直封着吗？镇尸之后必须重新封棺，所谓封棺就是将棺材盖打开，让张老板磕3个头，点3支香，再把棺材盖上就行。看魏长顺一脸不解，江瑞索性多提点了一下。尸体尸变后，从原则上来说就不再是之前的自己，如今去了他的尸气，自然也得让他带着下葬前的身份入棺，而亲属烧的香纸就是最好证明他身份的东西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大师，魏道长，好像是警察来了。来就来呗，他一家自杀死的，关我毛事？魏长顺和二表哥先短暂对视一眼，而后双双点头配合。没错没错，我哥他一家自杀了。活人不争奈何桥，死者休战阳关道。但你们执意要争，那让你们先走便是。走出警局，江瑞还在努力思考着什么。原本以为今晚是出不去的，可就在他被问话时，做中间的人突然被叫了出去。再次进来时，江瑞就被告知可以离开了。魏道长，张老板令尊的安置地有提早安排吗？大师，上面下通知没多久，我就买好了地，随时都能动土。闻言，江瑞点了点头。现在大致完成的差不多了，明天定完阳就让令尊重新入土吧。定阳？大师，啥是定阳啊？我咋没听说过？所谓棺材避阴，活人定阳，这是迁坟的必须流程。之所以有这么一项，是因为棺材出土时避阴虽能让家属避开阴气侵蚀，但消不掉阴味。如果不定阳，家属身带阴味就容易招惹脏东西。魏长顺现在彻底惊了，江瑞说的这些他听都没听过。大师，如果没遇见你，只怕我直到入土都不会瞑目。实不相瞒，我家虽祖传棺材一脉，但我从没听我死鬼老爹说过这些。一念至此，他当即鼓起勇气问了声：江大师，能斗胆请问你来路吗？江瑞这次没打算敷衍，他也想搞点名号，毕竟魏长顺说过他手里客户多。万寿山地脉，姓江名瑞，道号。提到道号，江瑞略微思考了下。天绝不绝，万劫难解，绝天子，也可以叫我万劫道长。啥？魏长顺听完心中狂惊，敢称绝天子，这得多大魄力？对于他的神色震惊，江瑞却是不以为然。家师乃地仙之祖，我绝个天怎么了？完全合情合理啊！而且还是他先绝的我，不过没绝掉，我现在反绝一波，过分吗？什么地仙之祖？你说的是这个镇元大仙吗？对，这就是家师。魏道长，你换新手机了？对呀，转转上的2手手机就很划算，我这苹果14支花了2800，比新款便宜了2000多。最近又在他家买了台联想小新 IR14，也才1700多，办公看剧都很流畅。关键是转转官方验的数码产品，都经过多轮检测，跟新机一样支持1年质保。买2手上转转就对了。好的，我也去看看。魏长顺被震得说不出话，一路都在猛咽着口水。三人走得很快，没多久就到了家。目送二表哥和魏长顺进屋后，他没有上车，反而掉头走了10几米。跟我一路了，出来吧。如今实力来到炼金，这点洞察力还是有的。冷喊一声，他目光犀利地盯着前方昏暗处。万寿山地脉，我怎么从没听说过有这么座山，这么个脉？随着略带好奇的戏谑声从前方传来，昏暗处缓缓走出道身影。现在你听说了？江瑞目光紧盯着他，神经暗自紧绷起来。一家3口彻底从世间消失，还真是狠呐！什么手？什么眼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江瑞话音刚落，身影不由得笑出了声。你别紧张，我又没说是你做的。我知道真正的凶手在刚才收尸时已经顶替他一家3口下去了。鬼寻仇，杀一人，人作恶，全家亡呐。所谓阴仇好断，阳怨却难判。说到这，他的话音突然冷下几分。这位万寿山来的万劫道长，望你日后在此地好自为之，否则怎样？江瑞双眼微眯，眸中荡出一丝凌厉，身影正了正身形，话声不复刚才那般轻松，散出些许杀气。否则我叫你回不去你的万寿山。哈哈哈，你说的什么好自为之我听不懂，当然也没打算听。至于什么让我回不去万寿山，你大可以试试。江瑞话声不大，冷傲之势却十足。霎时间，周围气氛因二人的对话开始凝固，针锋相对的肃杀之意自空气中弥漫。哈哈哈，你看你又紧张，我前面不是说的假如吗？至于听不听那是你的事。万寿山下来的，告辞了。让江瑞意外的是，对方只是戏谑一句便转身走了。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江瑞紧绷的心弦随之松了一松，不过眉头却皱得更紧。我果然没猜错，难怪会这么快被放出来呢。呢喃间，他摸了摸下巴。这世界还真不像看起来那么简单，但他既已知晓群鬼抢轮回是属人为催动，为何又不对我动手？只是警示2句，或许是有什么规矩限制着他。江瑞思维跳跃性极大，片刻时间不仅猜对来人身份，就连他的工作准则也一并猜了出来。既然有这类工作者，为什么武散道人还能作恶？累了一天，在确认身影离开后，江瑞转身回到了车里。大师，你醒了，你看咱们……不好意思，睡过头了，联系工人吧。工人一到，咱就出发上山。得嘞。二表哥应了一声，立刻拿出手机开始联系。
江兄弟，我大表哥一家真死了，太可怕了。看样子是二表哥没给他多说。没事，你有我给你的符，安全的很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陈勇心有余悸的碎碎念着，脸色依旧难看。待工人把棺材抬上车，一行人各自上车朝落葬地开去。大师，前面路好像堵了。刚说完，前方快步跑来一身穿正装的年轻男子。老兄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后方新人过路，遇见就是缘，一点心意，多多包涵。这里路窄了一些，还劳烦老兄让个路，好让新人及时拜堂。事发突然，二表哥不免有些手足无措，他没伸手接烟，也没表态。但凡上点年岁的人都知道，出殡的棺材一旦抬起，就绝不能后退。兄弟，我能理解你，不过我们可能不太方便让路。不太方便？来人疑惑地皱了皱眉。兄弟，不瞒你说，车子后面跟的是我爹棺材，今天是他老人家2次出殡，要不你和新人商量商量，让新人让个路。这来人瞬间犯了难，一时也不知如何是好。毕竟红白两事都属人生大事，还真不好说谁该让谁。他往后看了看拉棺材的灵车，老哥，你等一下，我这去问问长辈。说完便小跑了回去，站在婚车车窗旁与里面人交涉起来。二表哥则大步往后走去，开始给工人和灵车司机打招呼。一会儿我没开口，谁都不许动。江瑞则是看了看四周，随后站在桥墩旁点了支烟。大师，你觉得这事该怎么办？你觉得该咋办？江瑞别有意味地看向他。那还用说，所谓死者为大，我在附近跑了几十年，从来都是红事给白事让路。但他话刚说出口，就立即想到什么，马上笑眯眯望向江瑞。不过话又说出来了，我这几十年跟大师比起来，说是活到狗身上也不为过。大师，以你高见，这事儿……看着眼前这个即将年过半百的男人，如此卑微地拍自己马屁，江瑞隐约觉得有些滑稽。依我看呐，喂，怎么回事？咋还较上劲了？前方突兀传来的喊声打断了二人谈话，循声看去，是个满脸横肉的胖子，正带着几人大步走来。几位兄弟怎么回事啊？没看到我们是迎亲队伍吗？把路堵着是个什么意思？看对方说话夹枪带棒的，二表哥把脸木了下来。没怎么回事，今天家父出殡，这路让不了，还是你们让吧。这位朋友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别和我兄弟计较，他这人说话比较直。说着，中年人上前给二表哥递了包烟。兄弟，红白相碰我之前也遇到过，照咱们端县规矩，确实该白让红。你看，咱们大家这么耗着，都耽误了彼此的急事，这又是何苦呢？劳烦你通融，我让新车开快点，保证耽误不了多少时间。虽然这人说话态度温和，但二表哥不太想买账，特别是昨天经历那么多，他现在对这些格外忌讳。而中年人似乎也看出了二表哥心中所想。兄弟，新郎官，新郎在今天可是官，所谓官比民大，这路确实该你让。听到这话，二表哥有些不知该怎么反驳，他下意识求助地看向江瑞，想听听江瑞怎么说。这位仁兄，新郎虽然是官，但死者为大，岂有让死者让路之理？此话一出，先前叫嚷的胖子顿时就坐不住了。哎，你还来劲了？你信不信？要不是今天是我兄弟大日子，我非……你非什么？怎么，你要动手不成？一时间，周围气氛随着二人话声，隐隐生出些许火爆气味。没啥说的，今天就该红让白。不过你们不想让的话，我们让也行。气氛紧张时，旁边突然传来了一声，这也使得所有人都将目光朝说话之人投去。活人不争奈何桥，死者休战阳关道。如果在路上呢，确实该我们让，不过不太巧，恰好脚下是桥，但你们执意要争，那让你们先走便是。说完，他朝二表哥微微点了下头。张老板，倒车吧，别误了时间。听到这话，刚才还寸步不让的二表哥立马就缓和下脸。好嘞，大师怎么说我怎么做。二表哥现在对江瑞是100%言听计从的，马上开始招呼司机和工人倒车让路。而刚才还执意要先过的中年人，听到江瑞这话，又见二表哥居然对他如此言听计从，一时不由得有些动摇。呸！什么奈何桥，死阿的，真晦气！比几声，胖子拉着神色复杂的中年人朝回走去。司机们的动作很快，对方过得也快，几人很快再次上了车。大师，你刚不是说该他们让了，怎么又让我们让了？不仅是他，就连魏长顺和二表哥也十分疑惑，都齐齐朝他看来。如果张老板令尊是第一次出殡呢，那肯定是不会让的，因为这样会让棺材生湿气，对张老板一家不好。但现在棺材已发生尸变，又被除了湿气，所以让他们也无妨。而且什么？而且什么？他的欲言又止，可把几人急坏了。话都已经说明了，我又不是他们保姆，他们执意要争这奈何桥，那便让他走呗。棺材虽然已生不出湿气，但不代表阴阳相碰不会生尸怨。尸怨？听闻此声，魏长顺眉头一皱。大师，啥是尸怨？所谓尸怨，就是一口气，一口怨气，离开死者走的路，却被活人抢了，棺材自然会生怨。生怨会咋样？不会又尸变吧？二表哥慌忙问，他现在是真的怕棺材又出意外。已被散过尸气的尸体就再无尸变可能，就像你煮饺子，已经煮了个半熟，再想捞起来重包，那是不可能的事。那产生尸怨会咋样？缠上尸怨可大可小，小的话倒霉几天，大的话丢命，完全看造化。如果对方命格恰逢兴旺之时，那就屁事没有；若对方正是命中坎坷阶段，丢命也不是没可能。几人听得连连点头。事已至此，那就只能祝那对新人好运了。你敢信？高速路上偶遇名车，我只是简单看了一眼，竟被痛下杀手。大师，您看看这块地咋样？适合我爹吗？江瑞没急着接话，深邃的目光依次朝4个方向扫了一圈。果然如此。大师，怎么样？我爹能葬在这吗？我刚看过了，
这块地咋了？是不是不适合我店？张老板，你别这么紧张，这块地很普通，甚至普通到了毫无任何风水格局的地步，所以你大可放心安葬。啊！听到这话，张老板慌是不慌了，但总觉得哪里怪怪的。先前心中抱有的那么一丝侥幸，也于此刻荡然无存。张老板，我能理解你的心情，不过正如我之前所说，世上哪有这么多风水宝地？况且再好的地，人若是废了，依旧谈不上福气一说。令尊之前即将事变，哪怕给个风水宝地也无福消受，赶紧吩咐工人动土吧。落了关，把羊钉了，事也就过去了。好的，我听您的，大师说的肯定都是对的。随即他开始招呼工人动土，江瑞则是找了个阴凉地，刚拿出手机，就瞥到魏长顺站在他不远处。见状，江瑞朝他招了招手。江大师，您忙完了？江瑞哪能不懂他意思，直接切入主题。所谓定阳，就是去除棺材带来的阴味，稳住活人的阳气。八乃极阴之术，九为至阳之首，阴阳调和，万事大吉。简单阐述一句，江瑞摸出把香递给了他。待会落棺盖土之后，你去坟头插9支香，再在坟前插8支。记住，坟前的香插成2排，中间宽度要刚好能过人，每支香的距离保持在1步左右。最后再让家属从2排香中间走一遭，定阳也就完成了。听他这么一说，魏长顺赶忙恭敬接过香。多谢大师不吝指点，长顺感激不尽。快去吧。打发走他，江瑞再次摸出手机，不料原本一向安静的手机竟突然震个不停。中午12点31分，我市沙湾大桥发生重大事故，公交车无故失控冲入大桥，失控原因暂时不详，现已开展紧急救援措施，初步估计车上人员高达30之多。12点31分，出于好奇，他点开了新闻详情，查看起现场相关照片，仅这一瞥，顿时神色大变。一定是他。放大后照片有些模糊，不过依稀能看到照片角落处身着长衫的佝偻身影。整整一公交车的人，手笔够大的，这样下去怕是不行。不论小气能不能等，这老杂毛一会儿勾学生，一会儿撞公交车的，放任他这么搞下去，得死多少人？我要再装没看见，估计师傅他老人家都得骂我。一抹决绝从他眸中闪过。既然不清楚这老杂毛实力，那晚上就先摸摸他的底。一直这么逼着他，我成什么了？想到就做，一向做事有计划的江瑞开始规划起接下来事宜。大师，全都按你说的搞定了，不仅家属定了阳，就连工人也都让他们定了，现在就差你还……江瑞轻摆了下手，定阳定的是家属，我是外人用不着。告别了二表哥等人，在与陈勇回城的途中，江瑞看着手机上的转账沉思起来。陈老哥，你二表哥家境咋样？这我真不算清楚，不过应该不太行，家里有个小孩在上学，上半年还找我借钱进货来着。大师，怎么了？没事。江瑞摆了摆手，随即点开二表哥的绘画框，把钱退了一半，魏长顺的则是全收了。虽说拿了他的宝贝玉佩，但也指点了他不少，而且听那老小子招魂都收5万，肯定没少捞，收他点学费不过分。江兄弟，你上次说别让人拍我肩膀，我现在真比之前精神了不少。那个江兄弟还有什么好的建议吗？你看我平时需不需要多烧香，拜拜神什么的？车子在高速公路上疾驰，江瑞看着窗外，心事凝重。举念奸邪，任尔烧香无益，浩然正气，不拜神佛又何妨？江兄弟，我没读过什么书，没什么意思啊。行得端，坐得正，万事大吉。我明白了。出发时已是下午，直到晚上11点，车子才下高速，渐渐进城。江兄弟，是不是我空调开太低了？怎么凉飕飕的？说着，陈勇往中控瞥了一眼，空调没开啊。随着车内凭空多出一丝阴冷，顿时让原本倦乏的江瑞提起神来。他谨慎地快速扫了圈车内，见没什么异处，视线又立即朝车外看去。刚一侧头，就看到辆大巴正与他并驾齐驱。大巴外形通体黝黑，没有窗户玻璃，车身布着各类奇怪符号，以及一个大大的名字。这诡异一幕，使得江瑞瞬间高度警觉，火速往兜里摸去。大巴超出半个车身后，江瑞竟看到大巴车顶居然有个人影。和尚，你能看见我？对方脸上先是浮出一抹吃惊的诧异，随即单手举起。道家小辈，逢本座尊驾岂敢不避？得弥陀佛。诡异梵音瞬间穿入江瑞耳中，令他在刹那间失神。一阵强烈到无法呼吸的压迫感，令他连挣扎都无法做出。已经遇神，玄指点珠，幽冥六眼，破虚除妄，开。他就如同一条即将渴死的鱼，被丢进水中，大口的深呼吸着。江兄弟，你怎么了？听到耳边响起的熟悉呼喊声，江瑞这才缓缓抬起眼皮，后背早已被冷汗打湿。江兄弟，你怎么了？是做噩梦了吗？江瑞眸中透出一丝疲弱，而后迅速观察了下周围，见没异样才松了口气。没事，刚做了个噩梦。你可吓死我了！我刚听见你在后面直喘气，还以为出什么事了。江瑞略微平复下后，擦了擦额头冷汗。好险，若不是生了急，能以咒开破妄瞳，今天怕是得折在这儿。喃喃间，江瑞眸光逐渐沉下。冥海噬魂，生生界里提过，隔空困魂，杀人于无形，是名术。好强的鬼修，来历恐怕不简单。他虽对我出了手，但好像目标并不是我。他想干嘛？竟敢这么明目张胆驾车穿街而行？江兄弟，导航上说前面大桥隔了一半，所以有点堵。听说是公交车开下桥去了，前方在抢救，怕是得等一会了。江瑞几乎都没怎么听他说话，顶着一身疲态，迅速转动起大脑。公交车、大巴车，会是巧合吗？思考间，
他怕再出什么意外，摸出之前制作的破妄铜贴在眉心。这一切发生的太急，加上刚才又从鬼门关走了一遭，短时间内他也理不出任何头绪。公交治核事故抢救工作，截止到目前已过去9个小时，经打捞出11名乘客，打捞救援工作仍在积极进行。刷了好几个视频，似乎一个幸存者都没有。哗啦间，江瑞突然又察觉到一阵刺痛皮肤的阴冷。又来，莫非是冲我来的？虽有些紧张，但他并未慌乱。在这一刹，他将最近学过的所有攻击和防御咒法都在大脑过了一遍。打肯定是打不过了，打啥道气都没有，怎么挡？一念至此，江瑞手上动作极快，3张黄纸被他捻到手中。天明地清，3火暂掩，遮阳蔽气，阴劫难寻。是江兄，火光转瞬即逝，还把前面的陈勇吓了一跳。他刚一开口，就被江瑞上前一把捂住嘴巴。嘘！经过刚才那么一遭，江瑞捂着他嘴的同时，也把自己脑袋埋下，余光微微上挑，眉心处的朱砂纸急速闪过道蓝光，对向车道迎面而来辆黑色大巴。大巴车顶上正是刚才那奇怪僧人，这次僧人头顶上方还盘着一团令人心悸的黝黑漩涡。这是鬼市！江瑞瞳孔猛颤，他居然看到了书中描述的鬼市。震惊之余，他不忘继续观察大巴。与刚才有所不同，这次车内多了些乘客，大巴急速而过。江瑞观察僧人的同时，还数了数上面人数，11个。他下意识想到刚才看的新闻。突然，大巴上的僧人微微皱了下眉，似乎是察觉有人在窥探。他第一时间往陈勇车子看来。道家无能小辈，区区一念望海也接不住。看来道萧府长已是天之大事。见车内只有陈勇一个洋人，僧人收回了目光，又朝其他地方看去。大巴速度很快，眨眼间便不见踪影。阴阳避鬼诀差点被识破，死和尚心眼还挺多，居然想诈我。鬼气都已凝聚成势，怕不是什么紫衣青衣。听到江瑞的呢喃，陈勇好奇回过头看了一眼，依旧没说话。陈老哥，现在可以说话了。江兄弟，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怎么？没事，你最近几天晚上尽量别出门，把我给你的东西收好。陈勇很识趣，即便一脑袋问号，但也没多问，只知道听江瑞的准没错。细微刹车声响起，江瑞下了车，简单道谢2声。师傅，徒儿回来了。师傅，今天真不是我辱咱师门，但凡那死和尚是个红衣、紫衣啥的，我高低都敢砸他2张符。可那死秃驴都有鬼事了，要不是我学了避鬼诀，没准今天就不能回来见您老人家了。说着，他点燃了香油灯。师傅，徒儿接下来打算和一个老杂毛碰一碰，其实也没太想让您出手，反正您看着点来，给我勉强留条命就行。自语完，江瑞拿出黄纸撕成人形模样，摆于桌上，将年轻道士3根头发用黄纸包住，再取一截红线，一头拴住黄纸包，另一头缠绕在人形黄纸脖子处。天明地清，阴阳可循，鬼图万里，魂往朝清。是。话音落，米粒燃，轰的一下点燃空中4方包，火光幽蓝，眨眼间4方包一烧而尽。缠阴线成了。江瑞轻呼一声，不敢耽误，立即抓住红线另一头缠于剑指，又快速点了支香，插在人形黄纸旁，清香点燃，烟雾很快朝外飘去。月暗星稀，空气如死一般沉寂，香气如周围唯一活物，缓缓飘向一座破旧厂房。香气刚一靠近，就被一股快凝成实质的森冷空气紧紧包裹。找到了。正看着书的他，手指略微被轻轻拨动，他迅速直起身来，剑指紧绷红丝。明魂线，阴司锁，九幽烛，斩无极。动。话音落下，毫无生命力的人形黄纸一下笔直立起。江瑞见状，嘴角勾出得意弧度。老杂毛，我来了。随着他手上微微发力拉扯着丝线，人形黄纸颈部顿时被丝线勒得下凹。惨叫声令盘坐于房子深处的佝偻老头凛然睁眼。什么人？看似佝偻的身躯，动作却异常敏捷，甩袖3两下自暗室冲出，很快来到堂屋，深陷眼窝下。他满是警惕毒蜡之色的眼珠，快速打量着四周。没人。正值这时，虚弱痛苦的沙哑声传入他耳朵，佝偻老人不禁眯了眯眼，抬头看着上方。我的乖徒儿，为何打扰为师练功？乖徒儿，这么多师兄弟里面，为师最疼你了，偏偏就你最顽皮。佝偻老人说的是慈祥话，笑容却不带丝毫感情。你看，师傅多疼你，给你留的可是最佳位置，烤火，多暖和。佝偻老人残忍笑着，笑音未落，冯开却突然瞪大鬼眼，露出远比被炙烤还要痛苦万分的神色。这是直击灵魂深处的疼痛，折磨的冯开发不出半点声音，只能将鬼脸扭曲到极致来宣泄痛苦。佝偻男人这时也察觉到异常，赶忙凑近一看，魂锁，何人给你下的魂锁？他瞳孔大惊，自从将冯开鬼魂招来后，就一直吊在这，怎么可能突然背上魂锁？想到这，他赶忙四处谨慎打量起四周。哪方道友为何藏头露尾，来我舍下有何贵干？可环视一圈，并无发现任何异样，这反而使得他更加警觉，右手悄无声息地缩回袖中，一副蓄势待发之色。既然来了，那就现身吧，莫不是救我五散乎？果然是他。听闻此声，江瑞嘴角略微一勾，随即迅速点开鬼瞳，欲查看冯开周围情况。只这一瞥，饶是江瑞也暗自心惊，屋里竟吊满了鬼。这老小子是真能考啊！由于光线太暗，加上鬼影太过密集，江瑞根本看不全，观察良久，并没发现小七身影。五散老儿，你往哪看呢？
头顶上突然传来的戏谑声令武散冷不丁的一颤，定睛一看，原本痛苦挣扎的冯开正冷笑盯着他。啊，通魂大法！武散的反应令江瑞有些意外，他不禁皱了下眉。啥玩意儿？武散老儿，听说你在这里很罩得住，是不是真的？看着冯开诡异的笑容，佝偻男人神色有些复杂。说实话，他有些忌惮江瑞，准确的说是忌惮他眼中的通魂大法。敢问阁下可是川蜀冷家之士？川蜀冷家，这都哪跟哪？见江瑞半天不接话，武散微微拱了下手。贫道自龙虎山而来，与你冷家素无瓜葛，不知阁下这是何意？报家门下我。江瑞不屑笑了笑，准备引他上钩。武散老儿，传言你在此地有点名声，说来也巧，我万劫道长也打算在这混，今天特地来拿你这废物垫垫名声。奇怪的是，佝偻老人听完第一时间并不愤怒，而是一头雾水。敢问阁下从何处听闻贫道名号？啊！江瑞没想到这老头脑回路如此奇特。武散老儿，整整一公交车的人，好大的手笔！公交车。听此，武散那双眯缝老眼更是惊得一下子睁大不少。公交车是你干的？未等江瑞作声，他便连忙拱手。川蜀冷家果然名不虚传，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就一鸣惊人呐！这都啥呀？武散这两下直接给江瑞思绪都整乱了。武散老儿，你倒是会扣帽子，废话少说，立谈吧！哈哈哈！没想到江瑞话音刚落，先前一脸谨慎的武散却是突然放声大笑，笑完他还一脸高深的摸了摸自己胡子。我看阁下找贫道斗法世家，寻人才是真吧？听到这话，江瑞眸光顿时一颤，暗道对方确实比鬼要聪明一点，好在他并未慌乱，也没作声。贫道在这城郊深居简出，日常也只是抓孤魂野鬼，谈何名声在外？说到这，武散嘴角还勾出伪善的惭愧之色。所谓捉鬼除害，有时难免抓错，也就我有同行向我讨要冤家错乱之魂。既然阁下找到了我，不妨直说，贫道给你便是。江瑞虽急于想救出小琪，但也不会因对方的只言片语就乱了思考能力，反而更加笃定绝不能轻易暴露目的。这老杂毛还想套我话，果然够精，当我江瑞是傻子。如果事实真像他所说，端县那个纸扎匠就不会被炼成骨煞。一念至此，江瑞不禁冷哼一声。老杂毛，我叫你一声武散老儿，你还真把自己当道家高人了？你算哪根葱？凭你也配说给我？说话间，江瑞冷峻的面容微微一颤。武散上方当即响起震耳声，定睛一看，是冯开的手臂炸了。我万劫要的东西，从来不需要人给，老子自己会拿。虚名于我不过是过眼云烟，阁下想要尽管拿去便是，还请你切莫再来扰我清静。三优圣人高徒，一人独占2名高人，我看是废土吧，不过打跑2个废物而已。你以后也别叫什么武散了，叫乌龟算了。还有你那称三优的师傅，依我看啊，叫38更妥。江瑞的笑声放肆且得意，武散听到38两字，顿时脸色大变，呼吸也不由得急促。摆谈。江瑞等的就是这句话，而且他刚在等待烟雾飘去时，脑中又做了新的规划，只要武散敢接谈，江瑞便有7分把握拿捏住他。对方准备法谈时，他也没闲着，迅速重新撕了张人形黄纸，滴上自己额头血，用红线将其绑在香上，插于香炉中。老杂毛，你到底要准备多久？差生文具多，实在不行，把你的龟公师傅一起叫上来，我闭着眼睛一条二，哈哈哈！被吊在空中的冯开就那么诡异笑看着武散，脸上讥讽之意拉满。黄口狂徒，你给我闭嘴！正摆谈的武散被气得破口大骂，不过摆放时他突然想到什么，脸上愤怒一下少了许多，当即沉下脸，眯眼看向空中冯开。无耻狂徒，你要与我斗几目？看你这乌龟怂样，斗6目只怕你不敢接。也罢，我万劫的正法不亚所获，且与你这宵小斗个3目。听到这话，武散气归气，同时也放松了些许警惕。3目只分高下，不拼生死。这时武散也开始相信江瑞就是个刚出道没经受过社会毒打的愣头青。一念至此，他嘴角隐蔽的勾起几分恶毒。无耻狂徒，我天坛已住，上目吧！上目。只见江瑞中指无名指弯曲，左右手互挽一拳。显目。显目。武散手持木剑，指向3支木香，木香点燃。江瑞没急着上书身份，而是看向武散。嘿嘿，武散杂毛，你不是自称龙虎山来的吗？怎么龙虎山丢你脸了？不敢报来路？想必你这狂徒定是冷家叛逆。江瑞不屑地冷哼一声，不是他不愿上书，只是他的道号是自己临时起的，还没来得及让师傅赐灵，天道法则那儿估计没记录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直接来吧。说完，他扯下一根头发，双手剑指用黄纸迅速将其叠起。万寿山，万劫道长，龙虎山，武散道人。武散也是扯下一根头发，丢于血碗中。无耻狂徒，且看本道如何压耳！逆法称魔带，悬枯顶幽针，邪名护血灵，万魔是心引。武散摇头晃脑，急速念着，抓起木剑，咬牙切齿往血碗里奋力怒挑，顿时飞溅出7颗泛着诡异红光的血滴。还龙虎山，老子一耳就听出你不是正经道，七光是吧？你爹给你加个平方。面对诡异杀来的红光，江瑞冷面厉眼，丝毫不慌。天明地清，阴阳法灵，49玄印，斩焰现形，震！正喝一声，黄纸应声而燃，被剑指着的米碗当场砰砰抖个不停。刹那间，成串的米粒飞出，化作耀眼白光，凌厉直射前方。魂听我言，破收我剑，9幽法令，待最强的。一剑挥臂，未看结果如何，江瑞狠招再出。
武散有些应接不暇。师傅，要不我给师兄弟们打个电话吧，我怕你这个江瑞不好对付。不用，等他们赶过来也来不及，小小之辈而已，师傅轻松拿捏。该头儿，你啥时候换新手机了？对呀，之前手机有点卡，音质不太好，就换了台新的。那你那台旧的呢？旧的当然第一时间找转转上门回收了，卖了3700多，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现在转转不只收手机，还支持上百种品类回收。我弟的游戏机都是在上面卖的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赶紧找转转回收就对了。情急之下，他咬破指头，抚了一把木剑，速发狠戳向桌上兔子。血与我身，你与我身啊！后来居上那道白光，随着他这声怒喝瞬间穿入血淋淋的白兔体内。刚接完一招，那密集光束眨眼间又杀至他眼前。邪冥护我！密集光束杀伐凌厉砸向黑山，使得上面红色字符噌的一下闪出血光，只一瞬，红光黑山便炸成破烂麻衣。是正义阴阳咒，你不是冷家，你是正义大天师，多好，上当了。只片刻间，他便萌生休战退役，欲斩香退坛，斩香也就意味着低头，事后还得上书点指认错。不过这些和生命比起来，完全不值一提。想到这，他举剑就欲斩香。咋回事？武散一时万般疑惑，不过错愕片刻后，立马就撑起狰狞大笑。口臭小儿，安敢触我武散道威？哈哈哈！这下看你怎么死！烧的是3目，这边灭了，也就意味着那边斩了，说明武散赢了。得知结果走向，他再难克制自己情绪。过瘾呐，过瘾！师傅，徒弟今天出息了，只祭出见血衣和兔子，便亲自斩了个正义大天师。他激动也正常，还以为自己单杀了正义大天师，而他得意之时，却没发现那只白兔气绝后，一缕难以察觉的白光已隐蔽钻进他体内。短暂窃喜后又谨慎下来，他要确定邪血咒是否打进江瑞体内，而不是击中的替身。他先是举起木剑，毫不犹豫一剑刺向冯开，令他魂飞魄散，彻底断了江瑞的眼线。随即回到桌前，端起血碗。血凝而缓黑，故又不力炸，打中了，不是替身。血凝而黑是中咒的迹象，如果打中的是替身，血块马上就会炸开，血碗中的血块在缓慢变黑，说明邪血咒在侵蚀江瑞生命力。看，无知小儿，邪血咒半刻夺命，本道看你能撑多时。接着武散也顾不得形象，直接坐在地上盯着血块。不多时，碗里血块猛地炸得4分5裂，看得武散瞳孔大喜，邪笑连连。死了，哈哈哈哈！加上之前那2个爱管闲事的，现在又搞定一个，5成谁还敢挡我？这下他彻底放心了，整个人眉眼得意。见那张绑着人形黄纸的香彻底熄灭后，江瑞嘴角不由得轻轻一勾。老杂毛，好戏开始了。武散知道替身，江瑞何尝不晓，刚才他故意放水中招，为此特地做了个高级持续替身。水变成了，没想到这老杂毛还是练神经，估计搬鬼咒奈何不了他。不过问题也不大，杀不了他，恶心一阵也行。呢喃一声，江瑞眸中闪过一丝寒光，而后大脑飞速转动着。师傅，刚才是我考虑不周，对付这种货色，不该打扰师傅清修的。说着，他便拿起黄布，准备给师傅引灵，不过却迟迟没有盖下去，嘴里似问似叹的喋喋不休着。师傅，您老人家辈分尊崇，徒儿今天给您丢脸了，下次我再碰到那死秃驴，绝不让他再唬我道家无能小辈，什么我要逼他啥的，哪怕拼了命。江瑞几乎把能想到的死法都说了个遍，也没把黄布盖上。在他还想废话时，师傅牌前清香上的火光轻轻颤了一下，而后立刻熄掉。神漏！江瑞霎时间眼角狂喜，当即合手跪地一躬。徒儿多谢师傅赐神。未做耽误，恭敬给师傅引上灵，随后快速掏出张黄纸，小心翼翼把那只清香上的一滴露水接了下来。嘿嘿，死和尚，下次不把你宰了，我都算你香烧的高。江瑞得意奸笑着，将黄纸奉若至宝的捧到桌上，提笔就把这张黄纸做成镇杀符。紫符。江瑞直接看呆了，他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紫色，但能肯定这张符据点。秃驴，你怎么敢的呀？在这一刻，他生出巴不得立刻见到那死和尚的亢奋情绪。今天晚上确实是有些憋屈的，修道以来还是第一次躲人，他很不爽。不到2点，还能再看会儿书。老板，来碗猪脚面加猪脚加面。Hello， Moto。阿华，喂，大师，您起床了吗？我没有打扰到您吧？有事说事就行。哦，大师，我又出事了。昨晚我介绍去工作的人又死了，我怕他们又……怎么死的？阿华似乎很害怕，隔着电话都能听到他咽口水的声音。他俩是淹死的，我也是刚知道他们死了。淹死的？你介绍他们去干嘛了？昨天不是有公交车掉江了吗？死了很多人，但有些尸体迟迟都找不到，一些家属就急了，便找我们中介公司联系人去捞。我把招聘信息发出去后，来了2个年轻人，然后……见江瑞迟迟没作声，阿华声音更急了。大师，您在听吗？您说他们今晚会不会又来叫我搬东西呢？大师，你再救我一次吧，我是真不想搬东西了呀，才过了没几天的安生日子，这叫什么事儿吗？江瑞略微皱眉，面作思虑。别担心，他们不会来找你的，你该干嘛干嘛就成。真的吗？电话那头诧异一声，但并没有放下心来。那大师，您现在有空吗？您能不能再像上次那样拿香在我头上转几圈？大师啊，您是不知道，我现在手都是抖的啊。江瑞别有意味地摇了摇头，心想他的胆子未免也太小了。大师，绝不让你白转，我付钱1万，你看咋样？那个没问题，你来吧。不过我现在有点事儿，我把地址发你，晚点你去那儿等我。半小时后，吊肥鱼红白喜事铺门口。老板，这些东西你有没？
江瑞径直走到那张破烂躺椅旁，正惬意眯躺的老板，闻声抬起了眼皮。去，啥玩意儿啊！一来就往人眼睛上杵，我又没近视眼，离那么近干嘛？老板不耐烦地拍开眼前黄纸，看了下来人。他觉得有点眼熟，似乎在哪见过。是你小子？江瑞只觉得这老板有病，刚想开口对他两句，却被老板激动地撑着他双臂。这些天你跑哪儿去了？还有你这头发咋回事？总得给个艾坤似的，怎么不修道想出道？你有病啊！你咬牙切齿的要干嘛？吃人呐？买东西是吧？来，我看看你又要搞什么飞机。江瑞一脸无语地把黄纸递了过去。哟哈，口气还不小。老板接过来随意那么一瞥，就下意识叹出一声：你废话是真的多，有就卖，没有就闭嘴，一天一惊一乍的，开口就跟谁欠你几百万似的，你神经失调。说完他连黄纸都不准备要了，拔腿就欲离开。不过老板更快，一下子伸手拦住他。谁说我没有啦？上面这些个破玩意儿，我分分钟就能拿出来。不过说到这，老板眯了眯眼，口吻带着几分试探。不过打算用什么买？当然是钱啊！钱？老板眸光微颤，随后露出少有的严肃端正之色。小子，既然你来找我了，还能不知道我想要啥？莫非你是私自？你想要啥？别废话，直接说。老板话没说完就被江瑞接了过去，还一脸不耐烦地看着他。一天天跟你沟通真费劲，跟猜哑谜似的。你就说你要啥吧。老板听后皱了下眉，一时也有些拿不定主意。这小子不会是背着黄师伯来的吧？否则以那倔老头的性格，怎么会吧？要真是这样，我岂不是害了这小子？说呀！冰魄聚魂符，我要冰魄聚魂符的符线和灵咒。冰魄聚魂符，这啥玩意儿？而他疑惑时，一向不着边际的老板神色却是出奇的严肃，甚至还夹带有些许忐忑和一丝期待。怎么样，你能拿得出吗？他这副模样不禁使得江瑞也变得慎重。你确定一张符就能换？你真有冰魄聚魂符？此话一出，老板瞬间不淡定了，当即快步上前，激动地抓住江瑞手臂。对，能换，我换，谁不换谁孙子。江瑞不是傻子，他这副样子一下就猜到冰魄聚魂符肯定对他有大用。脑中猜想时，欲挣扎开老板双手，不料用了全身力气，老板手指竟纹丝不动，这不禁使得江瑞暗自心惊，此人定是个高手。你能不能先松开？不好意思。老板这才从激动中回过神来，放下了手，并一脸渴望地盯着他。我有是有，但现在给不了你，能不能赊账？能啊，太能了。你就这么相信我？你不怕我骗你？啥时候能给我？江瑞也不是墨迹人，他虽不知道冰魄聚魂符是啥，但有绝对的自信能肯定书里面有。半年，最多半年，我就能把符给你。半年就能拿到了。Oh yes， 哈哈，不好意思，没控制住。说着他松了松拳头，打开早已被他捏成团的黄纸。银钢符和净衣符的材料随时都有，你要几份？江瑞眉梢轻抬，试探性的比了个30份，没问题。这2道符确实挺难的，你入道没多久，没个10几次的确搞不定。30，江瑞惊得话到嘴边，又被他给憋了回去。9寸虎骨和8寸犀角也问题不大，不过这个山妖精，这样吧，你给我3天时间。说着，老板就比出了2根手指头。3天后你来这儿拿。好，3天就3天，6个月，保证6个月之内把符给你。事情敲定，江瑞也没过多废话，准备离开去见阿华。小子，上次我看见个老头扛了条我炸的鱼，那条鱼……江瑞微微皱了下眉，回想了片刻才反应过来。没错，是我做的。那老头力气什么时候这么大了？那条鱼起码有500斤了吧？当然是为了钓大鱼提前锻炼的，就是用了这个天天跳绳 App， 里面有数百款体感运动小游戏，只需要一部手机在家就能玩，边玩游戏边锻炼身体，简直太爽了。好玩又解压，特别是这个火爆全网的吃豆人游戏，不论大学生还是小学生，玩上几把吃豆人就能让你快速瘦身，还有超多体感运动，而且全部免费畅玩。羊毛党快来下载天天跳绳吧！即便江瑞亲口承认，老板心中依然有些难以置信，而后他还是不自觉地点了下头。不错，刚入道就学会了正一回真术，难怪黄。只是他话还没说完，江瑞就已转身离开。喂，臭小子，夸你2句你还不乐意听是吧？臭毛病，也不知道跟谁学的。看着江瑞背影渐行渐远，老板不禁轻笑呢喃起来。是个好苗子。呢喃之际，他突然好似又想到什么。刚才太激动，我都没注意这小子练精了。我记得前几天他好像道门都没开吧？那岂不是意味着他之前没开道门就会正一？想到这，老板瞬间脸色大变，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。难怪呢，天赋至此，难怪黄师伯肯破例。这位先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江瑞正出神走路想事，身旁突然传来话声：“是你。”不仅是他诧异，对方旁边那人同样疑惑。江瑞瞬间生出警觉，谨慎看着眼前2人，这2人他都见过。长寻兄，你俩认识？是安兄，莫非你和他也认识？2人各自问完，都一头雾水地摇了摇头。他俩这一奇怪操作，使得江瑞更加警觉。你谁啊？叫我干嘛？我认识你吗？冷嗤一声，没再理会2人，快步朝前走去。拿伞之人看着他离去的方向，像是自言自语般问着：“塞巴怎么样？”问完后，他又撇了下嘴：“你说的对，他就是个哥哥，应该和那黄衣煞没关系。”黄衣煞哥哥。陆长寻不禁好奇地看向石安：“是安兄，
嗨，之前一对男女合意邪道，被一只黄衣煞所杀。恰好我在调查此事时碰到刚才那人，当时在班说他暗自偷窥我，于是我便朝他探道，结果他啥也不懂。后来我也跟踪过他，结果发现他买机和篮球，还有背带裤。说到这，石安都忍不住笑了。你看他那头发，八成是个梦想出道的哥哥。邪道，黄衣煞。陆长寻听完没有作笑，而是神色凝重地皱了下眉。对了，你刚好好的叫他干嘛？难道他也偷窥过你？想到这，没等陆长寻作声，石安就把眼珠瞪得巨大。我靠，不会吧？他真偷窥过你？难道那小子是个……说话间，他还情不自禁地把手挡在自己身后，满脸后怕。江湖险恶啊！当时我居然还跟踪他，真是想起来都觉得有点恐怖。陆长寻看他一惊一乍的，不禁有些无语。我觉得这人有古怪。怪，当然怪了，他都那样，能不怪吗？哪个正常大老爷们会干这事啊？谢特，下次再碰到他，我得躲远点。你说有没有可能，他是故意跟踪我？陆长寻此刻是彻底无语，压根都不想接他话。对呀，长寻兄，走慢点啊，等等我。不多时，两人一前一后来到吊肥鱼红白喜事铺。陆长寻很是礼貌地朝老板问了声好。石安见到老板后，则是立刻收起嬉笑脸皮。石叔公，中午好。老板压根没搭理他俩，只若无其事盯着手机。我靠，这人脑残啊！我又不是地主，他炸我干嘛？两人对老板这一行为早已习惯，各自行完礼后，开始在店中挑选起要买的东西。长寻兄，不是我说你，以后再见着那小子，你可得小心点，保不齐他哪天就……什么小子？这一声可把石安激动坏了，甚至陆长寻都停下了手中动作，疑惑地看向老板。在他印象中，老板是对任何事都不感兴趣的。石安短暂震惊后，跟打了鸡血似的，嗖的一下冲到老板旁边。石叔公，您是不知道，我刚才碰见个小子，他偷窥啊，他居然偷窥我啊，太恐怖了！石叔公，如今世道不好，你也得小心点。说话间，他还上手开始比划。石叔公，我给您说，那小子呀，眼睛黑黑的，鼻子高高的，头发还有点那种黄色。他正说着，正好店里走来一人，不过他完全没注意，依旧不厌其烦道：“那小子穿了件黑色外套，一条蓝色工装裤，还有一双运动鞋。”说着说着，恰好看到眼前有双运动鞋，立刻伸手指了指地上。对，就是这种运动鞋，简直一模一样。耶！话刚落地，他不禁有些纳闷，抬头一看，整个人一下子愣住。你说的小子是谁啊？关你屁事！石叔公，就是这小子。你小子咋又回来了？来这还能干嘛？买东西呗。随后江瑞挪步走到旁边，拿起香和黄纸。他。石安此刻发现江瑞居然入道了，不禁有些震惊，还很快把脸沉下，紧盯着江瑞。先前被篮球和鸡扰乱了思路，这小子啥时候入的道？原来我一直被他骗了。一念至此，石安当即就欲上前质问，但想到刚才老板居然主动朝江瑞搭话，他便没冲动。石叔公，您认识他？要买啥赶紧的，我要关门了。听此，石安没说话，就那么一直盯着江瑞，直到眼看江瑞准备付款离开，他终是坐不住了。喂，你之前装傻，是不是因为那3人的死和你有关？你到底和那只黄衣煞啥关系？让开！别闹了。石叔公，他要买东西就赶紧买，老子马上要出门了。石安不是傻子，哪能不懂老板意思？明显是让他别再纠缠江瑞。他很不服，但不敢不听，极不情愿地让了半身位。江瑞见状微微一笑，别有意味地看了老板一眼后，提着东西淡定走出了店铺。石叔公，没想到这老板辈分还挺高。黑伞倒是应该和五散杂毛没啥关系，他那天去警局，估计是因为他和我在端县遇见的那人是一个部门的。石叔公，他明明有古怪，为什么让他走了？我敢保证，他定和之前那桩黄衣杀人案有关。说着，石安就掏出块黑牌子，手指在上面比划着。把你那破牌子收起来吧，你就是罚破天，也不会有搜灵指去抓他。为什么？你说为什么？老板目光从手机上挪开，少见的白了他一眼。因为搜灵者最大的头。说到这，老板突然想到什么，一下又收了住声，并立刻变脸，不耐烦地挥着手。滚滚滚，老子今天不卖了，烦死了！自从你一来，我就抓烂牌。这一幕使得陆长寻和石安顿时表情微妙地对视了一眼，皆神色复杂，因为他们刚才清晰听到了搜灵者的头。你敢信？刚运载3天的观光船突然失控开始下沉，而船上的人却没想着求救，反而一个接着一个往下跳。19个。看到突如其来的信息，江瑞不由得摸着下巴沉思起来。第一次公交车上面有30人，只打捞起了11个，然后那和尚车里就多了11只生魂，刚才又没了19个，19加11。说着，看了眼手机右上角时间，12点33分，绝不是意外。江瑞100%确定这次沉船有猫腻，而且肯定和那和尚或者五散杂毛有关系。那是不是意味着晚上那个和尚肯定会来？一念至此，一缕寒光从他眼中急速闪过。死秃驴，之前还不知道怎么找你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来了。大师，进店说吧。说着，江瑞掏出钥匙开门走了进去。大师，您确定他俩不会来找我吗？你放1万的心，他俩绝不会找你的。见江瑞如此肯定，阿华放心了不少。片刻功夫，先前惊慌失措的阿华很快支棱了起来。大师，真的，你真的太神了！定下心来的阿华忙摸出手机准备转钱。你认不认识装广告牌的？你要是认识装广告牌的，麻烦你叫人帮我装个店牌，名字就叫武装茶馆。听此，阿华想都没想就应了下来。
认识，我可太认识了。大师，您放心，我保证叫人给你装得漂漂亮亮的，一切费用我阿华包了。江瑞这次没拒绝。对了，那个捞尸体是咋回事？阿华先是愣了一下，他是真不想提这个事，但江瑞问了他又不好不答。大师，这事说来太邪门了，昨天不是公交车落水了吗？整整30人，愣是一个幸存者都没有，而且更邪的是，说到这，他紧张地咽了咽口水，其中好多人的尸体压根捞不起来。捞不起来？对啊，目前为止就捞起来11个，其他的都上吊钩了也没能拉起来，其中还有2具尸体直接被扯成了2半，家属哪还敢硬来，都以为下面有什么东西把尸体卡住了，所以就有家属联系我们中介公司，希望我们找人下去拖，结果就抢尸。听他这么一说，江瑞脑中潜意识就蹦出2个字：生生界里提到过，淹死者的尸体被水底下东西抢是很常见的事。家属开的什么价捞尸体？没有固定价，不过我们公司的底价是3万一位的。大师，您能把尸体捞上来？江瑞哪会不知道他所想，马上岔开了话题。那个，你赶紧联系人帮我装个电牌吧，我还有事，就不和你多聊了。阿华本还想再说点什么的，不料江瑞说完就上了楼，他也不想得罪江瑞，索性把嘴边话咽了回去，拿出手机开始联系广告公司。来到2楼后，江瑞打开斜僻，翻到90密点部分开始观看。他的确有捞尸的想法，但不完全是为了钱，而是想搞清楚那个和尚和五散杂毛到底想干嘛。不到2天，死了49人，他不能坐视不管。寻尸、照尸、断尸。很快，他便将心神沉入书中，学起控尸之术。江瑞差不多把控尸皮毛摸清了个大概，心满意足的合上书，拿上必备物品出了门。来到出事的江边，江瑞第一时间选了处偏僻位置猫着，他准备先搞定和尚再捞尸。本该四下无人的漆黑江边，今晚格外闹腾，打捞过程很顺利，不到晚上8点，尽数捞了起来。长寻兄，这次全都捞起来了，此事你怎么看？陆长寻一脸沉重的缓缓摇头。捞起来不代表没事，先后间隔才1天，如果是意外的话，未免也太巧合了。那你打算？2人谈话间，一中年男人靠了过来。2位，这没啥问题，全捞起来了，你们看谁来？听闻此声，陆长寻微微点了下头。是安兄，咱们先去安室吧。随后，2人挪步到一块临时隔出来的空地，黑布还未揭开，一股刺鼻反胃的腥味就先冲入鼻中。大哥，你之前也没提这味有这么冲吗？冲吗？陆长寻反问一声，而后蹲下轻轻揭开黑布，霎时，一张眼珠全白，还大大鼓出来的发皱人脸显在2人跟前。陆长寻没太大反应，淡定的在人脸边上点了3支香。还愣着干嘛？点香了，赶紧按完事，一会儿好送回上路。石安没说话，而是仔细盯着陆长寻看了一会儿，顿时咋呼一声：“我靠！你居然悄悄塞鼻塞，好阴险啊！”此时10几公里外的马路上，一辆全身漆黑的大巴正肆无忌惮地朝着驶来。几分钟后，每名死者边上都点了3支香，2人又迅速从旁边黑袋子里抓出一大把寿衣，2人将19件寿衣整齐叠在地上，每件衣服上还贴了张包有死者头发的黄纸。长寻兄，接下来就交给你了，大家我在行，符咒这一块我还……石安说着便嘿嘿退到了一边。陆长寻听此点了点头，并挥手示意他稍微退远点，而后脚站杜灵步，手比梅花指。武林梅花铺阴路，十方炎殿把魂住，此去黄泉穿金银，莫扰闲来莫清明。一声喝完，陆长寻略微弯身，围着寿衣转完一圈，眸光一凛，梅花指变作剑指。上衣。话音未落，寿衣猛地腾出蓝色火光，且在顷刻间化为灰烬。哟呵，运气不错诶，一只恶鬼都没有，全穿上了。石安顿时稍显意外地凑了过来，还特意蹲下仔细翻了翻灰烬。陆长寻见状也是松了口气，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走吧，这里就交给他们了。2人刚一离开，便来了2辆运尸车，将一众尸体全装上车。运尸车开走后，江边打捞人员也相继离去。先前还闹腾的江边很快沉寂下来，只能听见滔滔江水拍打声。水去岸完，反攻挖煞，生魂从这上不来。石安则在一旁不接话，风水同样不是他的专业。随后2人又沿着江边继续往前走。陆长寻边走边拿了个罗盘，双目全程一丝不苟地在罗盘和岸边之间切换。天罗指西，风推水柱，好一处玄武背水滩，就这了。说完，2人便开始忙活起来。没一会，2人所站的位置就各点了4支蜡烛。是安兄，用黄纸在地上摆一个8象碟。OK， 8象碟就是8张纸，每张各指一个方向，叠在一起。随即，陆长寻拿出之前裹好死者头发的黄纸，一一将其折成4方包，堆在8方碟中间。是安兄，你让一下。在他准备开咒时，突然想到什么。是安兄，论战力我不如你，一会儿你如果看见没穿寿衣的靠近，或是有组织穿寿衣的上，他敢。没等他话说完，石安就咋呼起来。你放心，来一个老子锤一个。陆长寻对石安战力还是很信任的，上次他就亲眼见到石安单刷了1只黄衣。好，那我开始换魂，麻烦你看仔细点。石安嘴角一勾，当即抽出背上的红色木剑。大胆换，露头就秒。塞班，你看仔细点，我眼神不太好。得到石安肯定，陆长寻右手中指，无名指弯曲，指尖对准自己额头。天炎地方，群阴齐长，无尽点灯，百魂归香。练。黄纸应声而燃，腾出幽绿火焰。是安兄，我能做的就这么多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了。做完这些，陆长寻额头已渗出细汗，神色也虚了几分。石安点了点头，你先休息。说话间，他战意十足地盯着前方。一会谁没穿寿衣，我一剑劈了他。
石安紧盯前方江面时，一阵扑面而来的阴风瞬间将其包裹，霎时间，一张张煞白人脸如同泡沫般浮于江面，缓缓朝岸边飘来。即便石安早有准备，见这10几张人脸缓缓靠近，也不由得紧张地咽了咽口水。石安兄，一定要看仔细些。身后响起的细微提醒声，令他正了正神。他紧绷着神经，再次点了点头，手中木剑也被他握得更紧。穿了寿衣，1、2、3、4。这些黑影有男有女，模样瘆人，都穿着寿衣。石安隐蔽地看了眼脚下黑伞，而后眸中闪过一丝寒光，同时紧握木剑的五指，暗自增了几分力道。穿了寿衣，石安疑惑呢喃着，然后又把目光看向水鬼寿衣。去特么的，想骗你道爷！大喝一声，石安左手摸出块黑色玉牌，急速往剑身一抹。光耀5兵，烈火3星。这一剑我还以为能射出剑光啥的呢，结果就是丢出去。暗处的江瑞看完这一剑，略显失望地撇了撇嘴，他眼角瞬间升起一丝警觉，一股再熟悉不过的阴冷气息正从不远处扑腾而来。你终于来了！石安斩掉那只想要冒充的水鬼后，一众生魂全部成功上岸，但二人丝毫开心不起来，各自眉头紧锁。石安兄，不对劲！长寻兄，你看左边，我听右边。得弥陀佛，道家小辈，何故插手我圣门中事？延伸看去，两人当即瞳孔大颤，眸中尽是难以置信。贵是无知小辈，本座尊驾在此，焉敢不敬而视？当成。僧人伪善笑着，单手微举至胸前。得弥陀佛。梵音入耳的那一刹，石安两人瞬间变得呆滞，手中武器纷纷落地，双膝跪地，脑袋不由自主的麻木摇摆。一声梵音喝出，僧人恢复淡定和蔼模样，看向早已缩成团的生魂。众生罪孽，我佛慈悲。佛音一出，一众生魂立刻停止了颤抖，纷纷拖着皮慢脚步，缓缓朝大巴走去。天明地清，魂醒窍精，阴阳法灵，虚妄皆平。瞬影突闪，正声破空而至。阁下越界了，得弥陀佛，我乃民间佛使，与本座尊驾，还不速速迎跪？跪你！老子吃的是3清的饭，端的是太上的碗，你脑子没病吧？此话一出，僧人看似庄严的佛像，却勾起了难以察觉的虚伪恶毒。无知于民，苦海无边，佛本向善，本座度你慧根。说着，僧人就举起法杖，再次合手吐饭。得弥陀佛。知叔公，这和尚来者不善，要不给我师父打个电话，让他带点人过来吧。瞧不起谁呢？区区跳梁小丑而已，老子轻松拿捏。石安兄，你换新手机了？对呀，转转上的2手手机就很划算，我这苹果14只花了2800，比新款便宜了2000多。最近又在他家买了台联想小新 AIR14，也才1700多，办公看剧都很流畅。关键是转转官方验的数码产品，都经过多轮检测，跟新机一样支持1年质保，买2手上转转就对了。我没慧根，我看你眼睛瞎。阁下佛法似乎不到家，不如也接我一剑，神霄七杀，4九归心。杀！名佛万宗，神霄七杀剑。僧人面色大惊，看样子似乎很忌惮这一世道剑，挥出的黑色佛圈片刻间破碎。施主虽剑法高明，但阻止明佛结婚，只怕施主担不起这因果。说着，他便举出佛手里，面浮心不服的傲然道：贫僧乃6善尊者座下明佛，渡魂轮回向善，本是我佛缘，施主无故阻挠，还请施主告知修道之地，好让小僧回去有个交代。威胁我！老板嘴角不屑一勾，做事就要报山名，但被身后的石安拉了一下。师叔公，我觉得他什么他？龙虎山丢你俩！我没听过什么明佛，我只知道拿魂有阴差。你想问我来历？听好了。说到这，老板目光微微沉下，杀气不显也露。龙虎山龙门玄沙3子生子，师尊说我杀心太重，赐号明沙子。话音落，他再次抬起剑指。假冒阴差，该死！施主，请停手。在这剑即将劈出时，和尚赶忙掏出块牌子，高高举起。引使令。看到令牌的瞬间，老板表情微颤，手上动作也随之停下。师叔公，兴许是假的呢。别！闭嘴！老板直接冷瞪石安一眼。石安这个少经人士的愣头青哪里知道，这种东西一旦拿出来，真假就已经不重要了，就算假的也得当真的看，这是给地府面子。至于他作假，自有地府去审判。见老板停下动作，僧人不由得松了口气，而后眼中也闪过一丝得意。既知晓我拿令所魂，还请阁下莫再阻挠。说完，他就当看不见老板那般，等待生魂缓缓上车。恰逢此刻，不远处的草丛微微动了2下，一直负手而立的老板立刻侧头微妙地往那边看了一眼。不多时，生魂尽数上车，在3人凝视的目光中，僧人微微一笑：得弥陀佛，贫僧告辞。大巴应声而动，快速朝前驶去。看着大巴逐渐开远，陆长寻立刻朝老板比出恭敬道礼：多谢前辈搭救。师叔公，还好您来了，不然我师父怕是得白发人送黑发人。石安笑嘻嘻行完道理，并好奇地问了声：对了，师叔公，您怎么来了？您是来帮我们捞尸的吗？捞尸？老板一脸嫌弃地看着他：你看我穿这样像帮你捞尸的？土鳖，知道这是啥吗？我穿马萨奇，你叫我和你捞尸，脑子秀逗了你。嘿嘿，师叔公，今天这套还确实挺……我擦，我飞机要晚点了。未等石安说完，老板突然咋呼一声，顿时撒丫子就往前跑。
上岸后的大巴开始沿着公路疾驰，正行驶之际，前方突兀闪出道未知黄光，直奔车顶僧人而来。哼，何方鼠辈，岂敢暗算本座？话音未落，又是一道急速黄光直奔他面门。雕虫小技，也敢班门弄斧？僧人这次直接挥手一掌劈掉黄光，同时心里万分疑惑。得弥陀佛，既有一览本座，何故迟迟不肯现身？莫非是惧本座佛威？惧你也配？戏谑夹杂鄙夷的一声自前方缓缓走来的身影口中发出。是你竟然还活着！江瑞没接他话，任凭耳边阴风烈烈作响，闲庭信步抬脚走向大巴。道爷，我倒心不透明，想请你这秃驴帮个忙。听到秃驴二字，僧人一扫脸上诧异，微眯的双眼刹那间迸发出狠戾。在他恶毒的目光定到江瑞身上时，似乎是察觉到了什么，不由得再次惊诧。沙溢，你是来杀我的？僧人有些震惊，不敢相信眼前这个对他毫无威胁的人，居然敢单枪匹马来杀他。一念至此，他迅速感应了下四周，担心这是陷阱。别看了，就我一个，杀你这秃驴，我一人足矣。喊完这声，江瑞还摇头笑了笑。死秃驴，你命好，要不是刚才有个多管闲事的，现在你都能见到你最亲爱的佛祖了。江瑞这胜券在握的模样，令僧人很是担忧，特别是刚才接了那老板一剑后，总觉得江瑞身后是有什么高人。施主，冤家宜解不？可惜他话没说完，就被江瑞抬手打断。死秃驴，你那冠冕堂皇的一套与我无用。实话告诉你，今天不把命留下，你走不了。说到这，江瑞还轻挑了下眉峰。不过你要是配合的话，倒是可以让你走得体面点，痛快点。江瑞开口就把话咬死，半分余地没留给对方，这让僧人生出些怒火。再怎么说他也是明佛使，被江瑞这么个年轻人如此侮辱。贫僧乃民间六善尊者座下佛使，按律接引入地。施主若执意刁难，那就是与民间作对，与天地作对。僧人看似说给江瑞听，实则暗自加持佛音，像是说给周围某人听一般。死秃驴，你胆子是真的小。江瑞见状不禁摇了摇头。我说了，就我一人。听闻此声，僧人没接话，似乎是在等待着什么。局势一时凝固住，僵持之际，僧人突然狰狞起兽脸，双手合十，因为他刚才确实没感受到周围有何异常。既然如此，敢对明佛使不敬，本座即刻超度于你，冥海无恙，星罗渡魂。诡异梵音应声而出，恍惚间，江瑞看到了万千骷髅血兵，面目凶恶地朝他杀伐而来。不过就只看到那么一瞬，一抹快到极致的蓝光忽从江瑞额中作闪。幽冥鬼令，破妄童。僧人此刻的表情，比之刚才接老板那一件时还要震撼，瞬间便心生退意。不对，刚才那两张符。慌乱间，他突然想到刚才攻击他的那两张符，压根对他构不成威胁。无知小辈，习得些偏雕小术，不知天高地厚。本座而今就渡你向上。破灭！哦，你摸个头，有完没完啊？天地无极，万符阵法，阵。抛石震天，撼雷滚滚，接到猛然刮起中风，那就应声腾腾的紫符，于这一刻大放耀眼紫光。霎时间，水桶粗壮的天雷居然笔直砸在紫符上。这师傅，你给了我个啥玩意儿啊？一时间，江瑞生出一种这符一下去，僧人估计瞬间就得变成灰。在他震惊万分的目光中，紫符一分为五，气势磅礴悬于空中。哦呼，下载了。江瑞现在哪还能不明白，这摆明是师傅的偏爱。多谢师尊赐福。话音刚落，另外4道符急速没入他体内。死秃驴，你昨晚叫我什么？朕。随着这声正喝，空中紫符血果浩荡雷霆砸向僧人，僧人都没做出任何抵挡，便被轰得千疮百孔，顿时黑气狂泻，片刻便将偏僻街道彻底笼罩，且黑气中央紫色电弧仍不停跳动。嚯，这威力！震撼之际，江瑞忍不住感叹，第一时间就把罗刹血玉拿了出来。灵随我动，气受我御，九幽法令，聚灵拢气，赤。手持罗刹血玉的他，此刻笑得合不拢嘴。这么纯正的鬼气，散出去得害多少人？伴随灵咒一施，血玉就似超大功率抽油烟机那般，疯狂吸入四周鬼气。江瑞也没想到还能有这么个意外收获。街道上空的鬼气如漩涡般涌进玉佩，不到1分钟，四周重新恢复清明。这个和尚死到临头不知情，对我痛下杀手，殊不知我却在扮猪吃老虎，狠狠地将其揉捏。虚弱之至的僧人见江瑞面无表情地朝他走来，欲拼尽全力去拿什么，可惜身子完全不听使唤。不要，我和你们一个姓吴的天师是好朋友，前几天还请他吃饭来着。妄称本座，我看你也只剩个座了。我是名佛使，在地府挂牌的，杀了我你会多很多麻烦。僧人一边虚弱吐出黑气，一边竭力惊慌地哀求着，毕竟他是魂体，这次再死就是彻底消失。我有些问题想问，若是你配合得好。江瑞说到这就顿住了，表情别有意味地看着他。别杀和尚，我都说，你尽管问。你和武散道人什么关系？什么武散道人，我不认识了。你确定？你最好想清了再说。见江瑞神色忽地冷下来，僧人顿感冤屈。天师，我真不认识什么武散道人啊！您看我都这样了，有必要骗您吗？江瑞听后则是皱了皱眉，审视看向他。可是为什么他说和你关系不错呢？他放屁，我压根就不认识什么五散六散的，听都没听过。昨天的公交车，还有今天的观光船，这事儿难不成也和你没关系？说吧。听到这话，僧人有些犹豫了。
天地无极。别，我收。现在他是真怕江瑞，因为随便来张符就能要他的鬼命。关系的确有那么点关系，但是不大。他们本就阳寿已尽，我不过是把他们提前聚在了一起，图收魂石方便而已。见江瑞好似不信，他慌得欲举手立阴气，可惜虚弱的无法抬手。我发誓，我如果骗你，永生禁拔蛇欲受刑，我愿意牵阴线。跟我玩这个？那说说你的提前是怎么个提前法？饿什么饿？那你等一会，我跟这个妹子聊完这句的。什么妹子？我探探上认识的，长得可漂亮了，我们再约一起吃晚饭呢。好啊，你偷偷玩探探认识美女不告诉我？江瑞冷喝一声，剑指即刻抬起，一张金光黄符直接飞到僧人面门半寸位置。我说有些提前10几天，一些提前各2、3年，但生死簿上他们全都是横死短命鬼，所以说到这，僧人瞬间察觉到自己说漏了嘴，眼中闪过一丝惊惶，立马开始原话。小僧这是担心他们会化为厉鬼危害人间。说话间，他见江瑞一直嘴角勾笑地看着他，心头暗感不妙，索性闭嘴不再说话。阎王手中那一本虽只是人书中的一页，可那也是阎王才能看的，他一个和尚怎会知晓？你刚才说生死簿上他们都是短命鬼？什么生死簿？我说什么了？没有啊。敷衍一句后，僧人明白再这么被问下去肯定要露馅，立马开始转移话题。你知不知道杀银钗是死罪，所有和你有关系的人都跑不掉。江瑞越是淡定，僧人就越慌。你刚说过只要回答了你就不会杀我的。江瑞微微一笑，不过笑得很冷。当然了，你只要再说一下生死簿。你这是在找死，别以为有几张雷符就能无法无天。实话告诉你，今天我若是回不去，保证你道门从今以后再无安生。僧人顶着近在咫尺的黄符虚弱怒喝，好似一下子不再畏惧死亡。死秃驴，听好了，你口中的道家无能小辈乃万寿山、五庄观、镇元大仙亲收灵徒，位列座下之首。低语间，一缕冰凉寒光又于江瑞眼中闪过。杀你者，万劫是也。话音刚落，黄光瞬间爆炸，僧人连挣扎都未做出，顷刻间沦为飞灰。也正是此刻，漆黑大巴顿作突变，画出无尽黑雾，迅速朝四周蔓延。逃出来了，终于逃出来了！江瑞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被眼前一幕惊到。四周肉眼可见之处，全是奔逃的鬼魂，密集如潮水，疯狂涌入城市各处。他想阻止，但鬼魂实在太多，根本不知该从何下手。哦豁，这下难搞了。江瑞也没想到，僧人的大巴居然还是个鬼市结界，里面困着这么多生魂。鬼魂现得快，跑得也快，没多会儿功夫就消失不见。这难道是刚才老板口中说的阴时令？刹车声异常刺耳，车子停在江瑞不远处，一道人影夺门而出，慌忙朝他跑来。臭小子，你刚干嘛了？城中怎么一下子鬼气冲天的？还有，你可别给我说，刚才天上的雷和你没关系。你怎么来了？还我怎么来了？我刚坐车去赶飞机，人在车上坐，鬼在路上跑，跟跑马拉松似的。你还好意思问我怎么来了？你到底干啥了？把街上弄得跟个鬼城似的。说到这，老板又少见的撑起几分严肃。小子，这事儿可大可小，你可别吊儿郎当的，赶紧说。他急上心头，江瑞却是十分淡定，啥也没干啊。你不说你杀心重吗？所以我替你宰了个和尚。哦，原来只是宰了个什么？老板话没接完就突然惊声扎火，瞳孔跟着猛颤。你说的和尚不会是刚才？那不然还能是谁？江瑞此话一出，老板头顶瞬间炸起一声惊雷，人都震麻了。缓了许久，他才反应过来。你知不知道那和尚是民间的人，杀阴差后果很严重的。黄，你师傅没告诉过你吗？他这一惊一乍的，搞得江瑞有些无语。不是，你咋总提我师傅？能不能别乱说？不是要赶飞机吗？还在这咋咋呼呼的干嘛？走了。说着，江瑞就欲转身离开，但被老板轻轻拉住。小子，等一下，就算你把和尚杀了，那天雷又是咋回事？还有那些莫名其妙的生魂哪来的？后续你打算怎么处理？子服算是江瑞的底牌，他哪会告诉老板？立马开始装傻。天雷？什么天雷？我没见着什么天雷，那些鬼也只是个意外，他们是被那和尚关起来的，和尚死了就跑出来了呗。至于怎么处理吗？说到这，江瑞撇嘴想了一会儿。现在他们正在奔逃，数量太多，不好处理，我会想法子解决。随即扶开老板的手，好似什么也没发生过那般朝前走去。今晚时间还早，他准备去捞昨天掉河的那些尸体。看着江瑞渐渐远去的背影，老板神色无比复杂。等等，炼精，不对啊，刚才那小子好像……我擦！突然间，老板眼睛瞪得像铜铃，短短几十秒内被一惊又一惊，已彻底丧失表情管理能力，一个麻字贯穿全身。靠，我的飞机！在他急着离开时，周围轻轻刮起阴风，老板顿时眸光作冷，侧头看向风吹来的方向。待看清来人后，老板微微皱了下眉，随即拱出合手。原来是谢帅、范帅，明沙子见过两位帅爷。此地显魂册，在半炷香内显出8432名魂号，我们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此话一出，老板心头咯噔一下，暗道真是怕啥来啥。刚才死了个自称阴差的冥佛，估计是从他聚魂蛋里跑出来的。圆规。老板话音刚落，二人便异口同声喊出这一声，并惊诧的互相对视一眼。圆规死了，谁人杀的他？这老板一时拿不准对方态度，没敢冒昧出声，毕竟在他认知中，江瑞也算他的师弟。犹豫了一下，便开始打马虎眼。
不太清楚，我也是追随鬼气才来的这儿。来人不是傻子，自然看出老板在隐瞒什么。明煞，此地能杀他的，除了你外，我实在想不到还有谁。况且还能这么碰巧，你也在这儿。老板心里此刻想骂娘，说准确点应该是骂江瑞。他虽想帮江瑞隐瞒此事，但不代表要替他背黑锅。两位帅爷，这种玩笑可开不得，我哪敢杀阴差啊？看，说的好像你没干过似的啊！老板尴尬的嘿嘿笑着，那不是年轻时候不懂事儿吗？现在老了。对了，锁魂拿阴不是咱道家的事儿吗？现在阴差怎么变和尚了？此话一出，两人当即就愣了，眸中还浮出一丝难堪之色。大半小时后，嘈杂震耳的飞机轰一声于夜空中响起。奇怪了，杀了阴差，地下居然不追究，只让把阴魂抓回来就行，这不符常理啊！当初师傅为了保我，可是老板越想面色越凝重。不过8000多只，7天之内那小子抓得过来吗？我深夜来到河边，只为了将落水的19具尸体打捞上岸。殊不知，当我把鸡缸放入水中时，轮替鬼竟然抢先一步要吃我的鸡。现锁魂，撕夺魄，九幽主，掌无极，锁。已是练气的江瑞，施法速度快之前数倍。想跑？江瑞冷哼一声，夹着红线的剑指巍然不动，嘴里迅速细细喃着。绷直的红线随着声声呢喃，开始逐渐松弛，接着四周再次弥漫起恶臭反胃的鱼腥味。大师饶命！江瑞没理会对方的求饶，而是指了指前面已气绝身亡的鸡哥，把他捞过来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在轮替鬼捞鸡哥尸体时，江瑞撕了张黄纸塞入鼻中，只怪这位实在恐怖。大师，捞过来了。废话就不和你多说了，帮我办件事，办得好不仅留你一命，还可以考虑帮你抬香。哎，听闻此声，对方面目全非的烂脸炸出一阵惊讶，话音都跟着颤抖。抬香，大师，你真愿意帮我抬香？见江瑞微微抬了下没回应，水鬼整个鬼都跟着剧烈一颤。我做，别说1件，就是10件，100件我都做。大师，您尽管吩咐吧。江瑞没说话，先是摸出支香点燃插在岸边，还在香边点了胆焰。此举直接给落水鬼看的眼睛都直了，嘴里忍不住发出颤音。多谢大师呢，我都快5、6年没碰过这玩意儿了。昨天河里来了30个活体，这事儿你知道吧？听到这话，正吞吐着烟雾的轮替鬼不禁遗憾地叹了口气。知道，我可太知道了。当时我要是快一点，说不定都……说到这，他突然察觉自己说错话，赶忙做出尴尬笑脸。大师，不好意思，职业病习惯了，我长嘴。我想知道剩下19具尸体是个什么情况。面对江瑞这声问话，轮替鬼并没回答，而是略带质疑地反问一句：大师，您真愿意帮我抬香吗？只听他话刚出口，江瑞眸中瞬间闪出冷光，紧接着脚下惨叫连连。大师饶命！顺声看去，一缕缕烧糊的青烟正从轮替鬼脖子上升起。你问还是我问？江瑞话声冷漠，不带丝毫感情。在这一刻，轮替鬼看向江瑞的眼神中，顿时生出无尽的恐惧和忌惮。您问，我这就说。随后他痛苦地摸了摸脖子，那19只诱饵，我抢了5只藏起来，老张拿了2只，嘿，那个肥婆好像也拿了3只，不对，是2只，他分了1只给他的小白脸。至于其他的，他们没住这边，我还真不太熟。他的喃喃细语听得江瑞眉头轻皱，那些尸体被抢去当诱饵，是在江瑞意料之中，但他没想到分得这么散。大师，您有在听吗？我真把知道的都说了。除了诱饵外，还有没有别的情况？大师，当时太乱了，我抢个诱饵跑都来不及，哪儿还有心思看那？说话间，轮替鬼似乎想到什么，突然面作大惊。大师，您不会是想让我去帮你抢诱饵吧？别呀，大师，我如果真那么做了，就算您帮我抬了香，恐怕都等不到吹香，我就得被他们打死。瞧你这损样，高风险才有高回报，抬香可不是随时都有的，我只给你5秒钟考虑。说着，江瑞就比出3根手指头。3。听闻此声，轮替鬼瞬间就慌了。我做，大师，我做，你别数了。这就对了嘛，风浪越大鱼越贵，做鬼哪能前怕狼后怕虎？贵点好。这一切发生的太快，他大脑都没来得及过渡。我给你1天1夜的时间，你先把19具尸体下落找到，有没有问题？江瑞看似在问他，实则压根没给他选择的权利。没问题。那就行，今晚还有点时间，你现在就可以去找了，我明晚再来。说完也没过多废话，直接提起鸡哥转身离开，留下轮替鬼露出半个身子，迷茫地看着他远去背影。长寻兄，死者衣物都在里面了。石安朝陆长寻递去个黑袋子，他点头接下。我擦，长寻兄，你看。就在陆长寻接下准备做法时，石安顿时咋呼一声，顺着石安指的方向看去，两人当即大惊失色。这他妈是鬼门关打开了！只见岸边马路上几十上百只生魂在狂奔，阴风吹得绿化树狂摆，鬼叫声响彻附近街道。长寻兄，你咋看？石安侧头看向陆长寻，却见身旁早无人影。人呢？我操！长寻兄，你去哪儿？不捞尸体了？陆长寻已跑出10几米远，完全没搭理他。这么多鬼冲进城，他是要天下大乱，捞尸还捞个锤子，再搬冲啊！同一时间，各方通往武城的高速路上，几乎都有时速逼近200码的汽车在狂奔，且每辆车里的人都在打电话。睡觉睡个困吧，赶紧来武城，大师伯发了半瓶喝的，都特么干净的。在四方焦急万分时，江瑞也没闲着，他不是傻子，知晓这么多生魂散开不是小事，
一回到家就快速翻开幽冥鬼令。幽冥玄气，号令万鬼。我靠，上哪去找幽冥玄气？而且这么多鬼，怎么让他们一一吹气？苦恼沉思之际，江瑞突然想到什么，迅速摸出刚才捡到的阴使令。这玩意儿应该能代替吹气吧？他们之前就是被他封印的，而且正好来自民间。不管了，有早没早，打他3竿子再说。他决定先用阴使令试试，不成再用别的办法。想到就做，连个地方也没选，直接在店门口摆上摊子。按书中所说，先点引魂灯，再烧纸录香。就在他刚起手时，买来抓水鬼用剩下的那只鸡竟突然叫了。哦豁，搞不成啊！睡觉。江瑞完全没发现时间过得那么快，忙了一晚上的他洗了个热水澡，刚倒下不久，奇怪一幕出现在眼前。哎，师傅又来看我了。江瑞这次没疑惑，随着一阵熟悉的恐怖威压出现，他想都没想就跪了下去。徒儿拜见师傅。道途多舛，凶极难测，欲达3000彼岸，修的是自主心，合的是苦毒道。自主心，苦毒道。江瑞下意识疑惑呢喃，亮眼阳光透过窗户洒在窗边，他有些诧异，为啥每次梦到师傅都感觉上一秒才闭眼，下一秒就大中午了，丝毫没有睡觉的快乐了。感慨时还轻拍了下额头，试图回想起梦中场景。师傅说话怎么一段一段的？我明明听到了一句谁敢以大欺小，师傅定不饶他。自主心，苦毒道。师傅意思是让我独立一点。一想到这，他就似笑似喜的摇了摇头。不，怎么会呢？师傅的意思肯定是让我随心自主。至于苦毒道，应该是谁敢让我吃苦，那就毒打他一顿。看着印在胸口位置的4张紫色灵符，并且从左到右颜色在逐渐加深，江瑞眯眼仔细观察着。昨晚我用的那张应该是威力最小的吧？师傅还真是贴心呢，给我留了个活口。咦，这是啥？呢喃之际，他突然发现胸前除了符外，心脏位置还有团黄色模糊印记。这个也是师傅给我的，看不出是个啥玩意儿啊。在他呼呼锻炼时，5成某幢闲雅议事厅内却是气氛紧张。熊师兄，中间怎么没人坐？那是大师伯的位置，兴许还在路上吧。这么多人等他一个，派头够大的。不知所谓，是师兄是龙门2代大师兄，乃明叶子师伯直系收徒，容不得你胡言乱语。石安听到龙门2字，即便心有不服，也是不敢反驳。也正是此刻，随着2道人影跨门而入，使得所有人目光都朝他俩投去。是谁把事情搞得那么严重？石师兄刚一落座，那双锐眸就一一扫过桌上之人，见非但无人出声，个个都还一脸无辜之色，口吻不由得再冷上几分。敢做不敢当，岂有脸称龙虎山弟子？说着，他就欲起身离开。此事你们自己看着办，我不再过问。石师兄，搬山河和令是鸣沙师伯发的。鸣沙师伯。此话一出，石师兄眼角没忍住抽了抽，而后眸中也不禁浮出一丝崇拜之色。既是鸣沙师伯的道令，我们必当遵守。石师兄，鸣沙师伯建议我们先用万轮引魂阵把鬼驱拢，再用八方收魂阵将其收服。你看，呵，江大师，救命啊！陈勇，江瑞起身，一脸疑惑地看着他，你咋了？大师，救！陈勇脸色铁青，话都有些说不利索，干脆直接把手里东西拍到了柜台上。大师，救我儿子！江瑞埋头一看，是一张绿油油的50大钞，上面写了4个红字：买命半年。大师，这是我儿子上学时捡到的，我之前听人说这叫买命钱，我儿子的命是不是被人买走了？自从上次与江瑞经历那么多后，他现在是真的很怕这些玩意儿。不慌，我帮你搞定。微微一笑后，他提起桌上毛笔，沾了沾墨水，便开始动笔。搞定了，拿去买东西也行，拿来收藏也可以。这么快？陈勇恍惚地接过纸钞，放心吧，我说搞定就搞定了。按以往来说，陈勇是绝对信任江瑞的，可能这次关乎他儿子，使得他难免有些婆妈。大师，真的搞定了吗？你之前不都是会烧黄纸、点香啥的？老哥呀，这张钱压根就没什么问题，而且从来就没有买命钱这么一说，哪怕是神仙也没有这么大的能耐，隔空写张纸就把你命买了，你不用担心，这应该是某些走投无路的可怜人寄托的一点心灵希望而已。江瑞敢这么肯定，是因为的确没有买命钱这个说法。你家有我之前给的3阵符，邪物不敢近身的，放1万个心。听江瑞这么说了以后，胖子这才放松了不少。江大师，多谢啊，这次怎么收费？嗨，收啥呀？我啥也没干，收你什么钱？赶紧回去吧。得嘞。送走胖子后，江瑞接着看他的书，夜幕渐渐拉下，江瑞照常给师傅请完安，便带上工具出了门，来到暗梯处，在脚下插了支香，随着香气飘荡，不多时，脚下江面破开了一层层涟漪。大师，您这么早就来了？打探的咋样了？大师，不瞒您说，经过我矢志不懈的努力，终是完成了大师交给我的任务，且听我慢慢给您道。他话刚到嘴边，就见江瑞似乎准备大耳刮子扇他，吓得赶忙恢复严肃，语速也快了不少。大师，别动手，我这就说。除了我之前知道的10具外，有3具被上游一个凶女人夺了去，还有2具在下游一个老太婆手里，剩下4具经过我多方打听，确定是被石棺吸住了，没鬼敢驱动。石棺？什么石棺？具体的我不太清楚，只知道那具棺材是上个月突然来的，而且邪得很，任何鬼靠近那地方都会被棺材死死吸住，直到吸干为止。夺煞阴尸，他在9世秘典里看到过，这是一种水下养尸术。按书中所说，这种术法虽养不成什么大凶，但极难破解，除非阴尸自己破棺而出。难怪呢，我说那老杂毛怎么会出现在新闻中？他肯定是担心此事会影响到他的棺材。呢喃间，江瑞突然想到什么，顿时瞳孔猛颤。等等，你刚说棺材是什么时候有的？
轮替鬼被江瑞这么一喊，震得有些发愣。啊什么呀？我问你就答。具体多久不太清楚，但应该没有1个月。江瑞表情阴冷，吓得轮替鬼不敢耽误，赶忙作声：小琪是在我生日那天被老杂毛领走的，至今过去刚好差不多1个月。在这一刻，江瑞隐约觉得棺材里的尸体可能会是小琪，因为羊水是基本都用的女尸。他越想面色越凝重，久久沉默不语。大师，大师！江瑞自喊话声中回过神来，轮替鬼见他半天不说话，脸上有些为难。大师，实不相瞒，其他人手里的诱饵倒还好，只是那个凶女人，我实在不是他对手啊，能不能别让我？江瑞没接他话，而是冷面直盯着他。我没猜错的话，那棺材附近是不是还有一只凶魂？没错，大师您可真神了，的确是有只凶魂，那家伙霸道的很。我有一次闲逛碰到他，他二话不说就叫我滚。他什么实力？估计大概也许是只社青，反正很凶，我在这一片也算大哥了，他比我还大哥。区区社青。江瑞冷哼一声，而后严肃地看着轮替鬼。除了找尸体外，我还要你帮我办件事，事后我会免工给你补一只阴卦，保你抬香成功。听到这话，轮替鬼瞬间不淡定了。大师，此话当真？你说呢？可以投胎。不对，他刚开始庆祝，瞬间想到了什么恐怖的事，脸也跟着急速拉下。大师，您不会是想让我动棺材吧？见江瑞就那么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当即心头咯噔一下，先前还激动万分的心情立即又跌落谷底。大师，不是我不愿意帮您，而是我压根没那个能力啊！那个凶女人吧，我叫上2个哥们，冒险用点计谋勉强还能对付。您现在让我去搞棺材，只怕我还没靠近就玩完了。你能不能不重要？我是问你敢不敢？凯啊，我当初连白酒都敢重仓加杠杆，何况一个棺材？要是我打得过那家伙，老子随时拿他头当球踢。敢就行，我可以在2天之内把你从黄衣练到社青，至于后续怎么做，你听我安排即可。黄衣到社青。听到这话，轮替鬼声音不由自主地开始颤抖，但看江瑞这严肃和坚定的表情，似乎不像是在开玩笑。听了，死了算，活着不赌非好汉。大脑只片刻思考，他就决绝表态：大师，我干，你怎么说我就怎么做。江瑞没和他多废话，直接点了支香递给他。拿着香，浮出水面，好好坐着。轮替鬼一头雾水的接过香，在他彻底浮出水面准备配合时，江瑞掏出了个八卦镜，瞬间将月光折向正前方，去月光照的地方坐。轮替鬼点了点头，江瑞找了块石头固定住八卦镜，而后眸光一凛。九幽竹，斩无极。话音未落，剑指上闪出条红光丝线，另一头还系在轮替鬼脖子上。丝线出现的这一瞬，轮替鬼不禁心头一颤，他没想到这根丝线居然从头到尾都在拴着他。在他鸡蛋茫然的目光中，江瑞又摸出张黄纸挂在丝线上。人享日精，鬼食月华，九幽法令，借镜明月。明镜面反射的月光，随着这道正荷立即皎洁凝实了几分。轮替鬼此刻完全被深蓝月光笼罩，以气为养，魂归为锁，九幽遇鬼，阴阳共通。歇。江瑞话音刚落，轮替鬼突然不由自主的竭力张大着嘴，在他张嘴那一刹，江瑞所站位置瞬间狂暴生出滔天之势的浓密鬼气，鬼气刚一腾出，便以龙卷风摧毁停车场那般排山倒海的钻进轮替鬼口中。随着鬼气的灌入，轮替鬼身躯开始膨胀，隐有撕裂之势。收。话毕的瞬间，滔天鬼气如同被赋予了生命力，立刻缩回进玉佩。我勒个道，1/10都没用到吧？那和尚还真能宰。江瑞轻掂着玉佩，仔细感受起其中鬼气。我要打10个。循声看去，皎蓝月光中的轮替鬼此刻气势截然不同于先前，不仅鬼气逼人，还一身凶暴之势狂野，并有一缕缕淡青色诡异条纹于他额中缠绕。还有谁？轮替鬼沙哑着粗嗓，捏紧他那双早已泡得不能再烂的拳头，身姿嚣张至极。还有我。你不算。大师，你先站起来。说完，他便扯着嗓子朝江中和四周怒喊：我不是针对谁，我是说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。江瑞本来心情还有些凝重的，现在直接被他这一下给逗乐了。好了，别嘚瑟了。听到江瑞喊声，他这才收起难以抑制的激动，眉眼狂喜的踏水而来。天师，你太厉害了，我现在感觉浑身充满了力量。您放心，不就小小一具棺材吗？按他阴吗？轮替鬼戏精附体的甩了下手。硬不硬以后再说，我现在就去把那小厮脑袋拧下来当球踢，替大师背出棺材。谁叫你去背棺材了？你那么激动干嘛？静下耽误功夫。嘿嘿，不好意思，没控制住。大师，你说吧，一切都听您吩咐。江瑞没第一时间表态，而是撑着下巴面做沉思之色。不对劲，10分有9分不对劲，你别急着去抢尸体，先仔细打探下棺材情况，记住得着重观察棺材周围有什么，最好是确定棺材里到底有没有尸体。还有一点，尽量别让那只凶魂发现你真正实力。得嘞，我这就去。轮替鬼虽不知道江瑞想干嘛，但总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，想都没想就应下。冥魂出，鬼同显。男人仅需意念一动，就可以控制水鬼的身躯。不过他并不满足，想要尝试水鬼身躯的强度，游到5000米的水底。只见一具棺材随意的摆放在那里，诡异的是4具尸体紧紧抱着棺材。江瑞看到这一幕，不由得皱起眉头。奇怪了，这也不像阴尸夺煞呀，既没有仰棺符文，也没有吸煞阴口，更没有百具阴4象。找死！他正皱眉思考时，画面中突然闪出一张披头散发的腐烂人脸，对方怒喝一声，恶狠狠朝轮替鬼冲来。江瑞没观察后续，直接从鬼瞳中退了出来。棺材反着放，周围什么也都没有，
他努力将先前看到一幕与书中描述所结合，可却找不到任何对应之处。幸运的是，现在能确定棺材里不是小琪，只是一具尸变活尸。这老杂毛到底在搞什么飞机？为什么要大费周章把一只玉江这么放在那儿？江瑞此刻万般疑惑，他实在弄不清武散到底在干嘛，决定先不急着捞尸打草惊蛇，准备回去仔细研究一番。回去之前，他还有件事要做，得去搞定被他放出来的生魂。来到白天石安摆放引魂牌的路口，简单看了下牌子摆向。小引阵前队顺阴，请君入瓮东南方向。半小时后，江瑞发现他骑的这条路居然一个人都没有。正纳闷之际，周围行人突然多了起来。哟，哥们，你上哪儿搞了个车？耳旁传来一道沙哑声，听着很沉很扎耳。你能看见我？看你这说的，咱们都一块赶路下去的，我肯定能看见你呀。听他这么说，江瑞很是吃惊。他刚才为了不引鬼耳目，特地打了阴阳避鬼诀，没想到这只鬼居然能看到他。没时间解释了，我也要上车。老兄，你往前坐一点，让我也坐坐。没想到这小子生前还是个悬阳命。大帅比驾到，通通闪开！一路都在喊，吸引了好多双鬼眼，这让江瑞尴尬的不行。见前方鬼越来越密集，江瑞猜测应该是快到了，便将车拐向路边。不是，哥们你咋停了？他正疑惑之际，江瑞掏出的东西再次惊掉他下巴。我擦，你连手机都搞到了！你等我接完电话再说。你要的5000台华为和苹果都不货了。我雷个豆，这么有实力，不愧是用华为 P70 Pro 的人。我左下角可以免费领，你想要的话也可以去领个华为 P70 Pro，21世纪的高科技，昆仑玻璃，耐摔抗造。等等，你安排这些不怕被人骗吗？反正左下角免费，不要钱的东西试试又如何？大不了卸载就是了。大家都能领吗？当然，左下角都是给粉丝准备的福利，有5000台华为 P70 Pro 和苹果16 Pro Max。看到这条视频的，完成任务轻轻松松，本官方给你送货上门，就近配送，满意当场换型号。那我等会儿就去试试。惊叹间，他突然想到什么，不对，你不是鬼，你是人。也正是这声惊喊，使得原本着急赶路的一大群鬼，全都突然停下脚步，眼神空洞且带有些许贪婪的盯向江瑞。看什么看？想死啊！噗嗤一声，他剑指随意抬起，而后头顶上空一下飞出张闪着耀眼黄光的灵符。随着这道正气黄光的腾出，群鬼当即被震得恐慌后退。江瑞没有随着群鬼往前走，看了看地图后，独自拐进一旁的岔路，来到一堵陈旧围墙前，助跑一跃便撑了上去。八引收魂阵，没想到来了这么多人，至于吗？在江瑞的注视下，入口处每进来一批鬼魂，柱旁的人就会挥动手中小旗，而后生魂便麻木呆滞地朝中间铁锅走去，最后钻入铁锅。几时的进来，这得收到啥时候去？我来帮你们一把。说着，他翻下围墙，摸出一大把香和一盏油灯，坐上引魂咒，最后摸出阴使令。天地为证，幽冥作使，以玄为令，万鬼朝信。是。轻喝一声，黄纸刷的一下腾烧，紧接着阴使令快速抖动，一缕缕幽蓝雾气以肉眼难察之势急速四处掠出。成了。江瑞嘴角一勾，未做耽误，收好阴使令又翻了上去，继续刚才来时那般趴在墙边观察后续。在他期待时，周围街上突然炸出一声听兴奋嚎叫，原本静悄悄赶路的群鬼，一个个跟打了兴奋剂似的，开始疯狂奔跑。不愧是将老兄推荐的，左下角还真有领取链接。那为啥我这里没有啊？你要实名注册啊！左下角是10倍加速链接，和别家假福利游戏不一样，升级完成任务100%领手机。之前没领到手机的粉丝赶紧冲！大师兄，慌什么？几只生魂而已。只听话音还未落地，他瞳孔便猛地一颤。怎么一下来这么多？众人惊诧的目光中，先前还算空旷的入口，此刻被密集如潮水般的生魂占得严严实实。众师弟听令，起阵收魂。赫日东方，万鬼伏葬。收！群鬼冲得快，这些道士动作也不慢，冲进来的几乎都被收进大铁锅。大师兄，不对劲啊！这些生魂看样子不像是被万文引魂阵引过来的。我师父嫌一批批的来太慢，所以施法让他们来得快点，用不着大惊小怪。说着，他还讨好的看向石师兄。师父，徒儿没说错吧？多嘴，还不赶紧收！把这一切尽收眼底的江瑞，暗自满意的点了点头。这才对嘛，慢慢悠悠的多浪费时间。耶！感慨间，他看到先前那个玄阳命居然没被收进铁锅，而是被大师兄旁边的年轻人单独收了起来。这小子想夹带私货是吧？发现归发现，他也没出声打扰众人，毕竟现在把魂收了最重要。由于鬼魂冲得很快，原本密如浪潮的鬼群，前后不到半小时就被收干净。阁下藏头入尾这么久，不打算出来一见吗？这老小子在和我说话，你叫我出来我就出来。日语一声，张瑞准备翻下围墙离开，正是这时，一柄小黄旗直奔他脑袋而来。小杂碎，刚才是不是你暗算你爹？藏头入尾之辈，休得狂言。石师兄徒弟丁昂当即一步跨出，看样子好像不服。鼠辈，再接我麒麟！他大吼一声，迅速从包里摸出2柄小黄旗。想和我斗法？江瑞嘴角勾出丝不屑，目光冷冷看着他。身踏七星，法飞6斗。小崽子，你这啥呀？乌龟都没这么慢。天明地清，护无真经，阴阳法令，斗转星移，转。太阴华盖地。他咒令都来不及施，黄不果的麒麟直接砸他头上。别地了，这么菜还会什么道士？回家种地吧。过马路的老奶奶速度都比你快。如此一幕，直接惊呆在场所有人。他们道行或许高过江瑞，但刚才那道麒麟，在场之人似乎没谁有绝对把握接下。
他怎么这么强的？呢喃间，他又快速摆了摆头。不对呀，他来这儿干嘛？怎么哪儿都有他？不算，我们在比。丁昂明显不服，恼羞成怒的红着脸不愿作罢。平时教你的听狗耳朵里去了，书不丢人，菜就多练，这点气度都没有，你修什么道？丁昂被这一巴掌打得有些懵，赶忙捂着脸把头埋下。师傅教训的是徒弟一时。好了，你别说了。他话没说完，石师兄又斥他一声，而后把目光挪向江瑞，微微沉下。我管你刚才用的是我正一众，你师傅是谁？我师傅名讳，你没资格听，也不配问。还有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别瞎说。我用的不是什么你正一咒。此话一出，除了石师兄一脸尴尬外，其余人皆心思各异。我不配，黄口小儿，你口气别太大。石师兄阴沉着脸，若不是顾及自己身份，他都想出手教训下江瑞。我乃龙虎山。停，我对你从哪儿来不感兴趣。我刚看见那小子收了只玄阴魂，怎么龙虎山有所拿生魂的权利？说完，江瑞便将目光冰冷投向丁昂。我不想和你多说废话，把魂交出来。你血口喷人，我不知道你在说实。与刚才一样，丁昂又吃了师傅一个大耳刮子。不过这次不是他师傅想打，而是被迫打他，因为他师傅看见江瑞此刻手里正举着块牌子，阴使令。畜生，你把生魂藏哪儿了？还不快把阴魂放出来！丁昂接连吃了2巴掌，脑袋有些懵，慌忙点头，而后拿出块黄色玉镯，手脚慌乱地比了比，一缕白烟生出，正是刚才那个短命童。他一脸茫然地看着四周，见全是人不禁有些害怕，而后看到了张熟悉人脸，便下意识颤着身子朝江瑞靠拢。阴差，石师兄话到嘴边，又觉得有些不对，赶忙改口。小友，猎徒管教无方，还望莫与他计较，贫道给他赔个不是。江瑞冷哼一声没接话，其实这事还真不算小。今天若是他没看到玄阴魂上辈子积的那么多阴德，也就全都毁于一旦。见江瑞沉默不语，石师兄也只好尴尬作笑。紧接着，在众人好奇的目光下，江瑞抬腿走向中间那口大铁锅，一把撕开封印黄布，举着阴使令迅速低语喃喃。霎时间，大铁锅里骤然腾出缕缕白气，急速涌进阴使令，把魂收完，他也不打算多说废话，当即准备离开。小友，请留步。贫道协同众位师兄弟此次收魂，乃受贫道师伯所托，并且师伯吩咐过我们，魂收好后得交给他，再由他转交阴差。说到这，石师兄有些欲言又止。我们不是信不过小友，只是你就这么走了，我们可能……江瑞自然知道他指的师伯是谁，无非是钓肥鱼老板。原来是老板在帮我擦屁股，没想到他一天神经兮兮的，还挺热心。你去告诉明沙子，就说魂被沙和尚的人收了，出不了差错。说完再没管众人，江瑞直接扭头离开。你敢信？牛头马面不知死活，大半夜来到我家，竟想跟我掰手腕。可笑的是，连我的门都不敢进。老牛，别说话。两人差不多一直这么抖了10几分钟，才缓缓鼓起勇气把抬起的右脚收回。老牛，刚才那个，别说话，容我缓缓。对于外面发生的事情，江瑞毫不知情。收完魂回到店铺，便来到桌前，准备研究水底那一幕到底怎么回事。水底好好的，怎么会有4根柱子呢？一定是柱子有什么问题。他快速在万符法咒里翻找着有4根柱子的阵法：侏罗镇天煞、八罡封魂、太荒4玄大阵。一番翻看下，江瑞发现包含4根柱子的阵法还不少，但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都与极其厉害的大凶有关。比较纳闷的是，江瑞想看这些阵法能够镇压或是炼养哪种大凶时，自己再次模糊了。这么凶到我现在都没资格了解。随后也没多关注这事儿，开始将心思落在水底棺材上。如果那4根柱子真是什么阵法，正在炼养什么大凶，以无伞那种反社会人格来说，他如果知道此事，就更加不会明目张胆摆张棺材在那儿。所以下面应该不是炼养什么凶物，既然不是炼养，那应该就是镇压着什么。江瑞越想眉头皱得越紧，嘴里开始杂乱细喃着。容易被人发现，就等于想让人发现，被发现就会解决。苦想间，江瑞似乎想到了什么恐怖之事，没忍住大吸一口凉气。那老杂毛不会是想以棺材为诱饵，误导不知情的人去解决棺材，又因为水底情况复杂，解决之人为了稳妥，可能会选择直接炸掉棺材，然后我擦。一想到这，江瑞直接忍不住愤声感慨：要真是这样，那老杂毛心可够细的呀，还懂借别人的道，办自己的事。江瑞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赶忙翻回到刚才观看的阵法，想看看阵法具体玄机。到底什么凶物才值得被这么锁？怕是开锁师傅见了都得摇头。青龙、白虎、朱雀、玄武4神柱各镇一方。继续看下去，18中扣，18玉美玉的一根求魂链，36内锁，擦！江瑞看着看着直接骂出了声，又不给看是吧？我真服了。看不到具体布阵，他便翻看其解阵，这一看，瞳孔又是猛地一颤。爸，那不就是64具尸体？也就是说，哪怕炸掉4根柱子，还得用64具尸体才能破掉残留的阳气。看到这，江瑞不禁面色凝重地摸起下巴。小七该不会就是阴尸吧？弄他，必须今晚就弄。先把水里那只凶魂逮到，问出老杂毛巢穴，子符砸死他。有人在吗？你咋知道我住这？我之前跟踪过你，自然知道你住这儿。跟踪我？江瑞微微皱了下眉，他没想到之前被跟踪过，自己还不知道。找我有事？石安没接他话，大致看了番店内后，在江瑞疑惑的目光中拿出个黑本子。你既然是同道中人，那就简单登记下吧，姓名、籍贯、修道地。登记啥？查户口啊！我家就我一人，不用登记了。
石安明显料到江瑞会这么说，满不在乎的撇了下嘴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既然你不想登记，那我也不强求。不过后续有什么麻烦，你可别来找我，正好我还有其他事要忙。告辞。等等，这一瞬间，江瑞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立马把他叫住。你是官？看到石安那不羁又迷之自信的嘴角，江瑞都不用问完，似乎就已确定他是什么人。知道还问？怎么样？你到底登不登记？我晚上还得捞尸呢，没时间陪你在这瞎耽误功夫。上次和武散杂毛斗法已经透露过我的万寿山和万劫道号。想了一会儿后，江瑞笑着走了下来，并客气招呼石安落座。哎呀，都特么是哥们，咱们坐下慢慢聊。他这前后转变，不禁使得石安有些诧然，一头雾水又略带几分谨慎地看着他。你想聊啥？我想问一下，你们这个登记是用来干嘛的？还能干嘛？现在又不是什么事都能摆上台面说的。我的存在就是背地解决这些事，要我帮你平事，好歹的让我知道你来头吧。不登记也没个来头，我咋知道你好人坏人？果然如此。哎呀，你到底登不登啊？别浪费我时间行吗？石安的抱怨令江瑞回过神来，立刻点了点头。当然要当。江瑞不是傻子，有了石安这层关系，以后办事就容易得多。随即一脸严肃地看着石安：“你写吧，武装观绝天子。”他话音未落，石安直接喷了他一脸口水。我擦，你干啥呀？这还没喝呢，怎么就喷水了？你不想登就明说，搞得像我求你似的，还绝天子，你咋不叫杀佛祖呢？说着他就气冲冲地合上本子要走，江瑞赶忙起身拉住他。你看，又急，你进来时没看到我店铺叫武装茶馆？况且我道号本来就叫绝天子，你也是修道之人，谁会拿自己道号开玩笑？果然，此话一出，石安动作顿住了，眉头也不由得轻轻皱起。你真叫绝天子？那不然呢？你光是看我外貌就知道，摆明了一表人才。除了我之外，谁还配叫绝天子？谁还敢叫绝天子？听他这么一说，石安真就开始仔细打量起江瑞。也没看出你一表人才啊。你看不出来就对了。若是人人都看得出来，那我还叫什么绝天子？那昨晚你也看到了，那小子在我手里一个回合都走不过，话可以乱说，实力总骗不得人吧？这倒也是。石安愣头愣脑的点了点头。什么官来着？武装观。武装观，怎么听着有点耳熟，好像在哪儿听过。对了，姓名和联系电话也说一下。不多时，石安一一记录完毕。以后你办完事有什么需要处理的，可以联系我，我何塞。说到这，他立马就顿住了，神色有些不自然的连忙改口。反正我会帮你搞定，不过你若是干坏事，我第一个叫人抓你。你刚说你何塞？什么塞？哪儿有塞？你听错了。石安慌忙解释一嘴，他怕再待下去会说漏嘴，冷语一声，直接快步离开了店铺。也不知道他这破店里面究竟藏了啥，塞班死活不肯进来。还有他也太奇怪了，道号下4个人，结果桌上竟然放了本歌300首，那个正常大老爷们会看这玩意儿？石安信得挺特别，不过这小子呆乎乎的，也不知道他怎么混到的这碗饭。感慨一声，继续回到桌前看书。时间很快来到晚上，随着岸边清香烟雾徐徐飘起，江瑞脚下江水中很快浮出个死人头。大师您来了，我照您吩咐去看了下那具棺材，途中恰好碰到那只凶魂，我当即就和他大战了800回合，可谓势惊天地。气鬼，大师您干嘛呢？轮替鬼正说得起劲，见江瑞又拿出了八卦镜，当场给他激动坏了。这次都不用江瑞说，他就自觉跑到反射的月光中盘腿而坐。大师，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江瑞全程一言未发，有条不紊地按昨天步骤按部就班。片刻的功夫，待滔天鬼气缩回玉佩后，一只鬼气射人，额头缠绕着斜翼青光的厉鬼，昂首挺胸地立于江面。大师，且看，这是朕的江山，江河滔滔，英雄拔刀。江瑞见状，直接捡起路边石头，奋力给他砸去。一天就你戏最多，满嘴顺口溜，你想考研啊？看江瑞发了火，他赶忙收起戏精表情，乐呵呵地小跑过来。不好意思，一下子变太长，忍不住心生感慨。好了，我不跟你废话了，给你30分钟，去把那只凶魂抓这儿来，办不办得到？30分钟，未免太看得起他。你稍等片刻，我去就来。振奋一声，轮替鬼一个猛子迅速扎进江中。范爷，小的闻到阴使令就在里面，但我们实在丢人现眼的草包，你俩这么多年的阴差，到底怎么当的？胆子真是越来越小。面对斥责，走在后面的两人既不辩解也不恼怒，走了没几步，这两人直接停了下来，不作声的看着黑白两人继续朝前走。老马，你确定不提醒一下范爷、谢爷？哎，现在说1000到1万都没啥用，等两位爷亲自体会一下，他们就知道了。那倒也是。话音刚落，走在前面的黑白二人突然猛地顿住脚步，身子一如昨天另外两人基本一致，抖了大概10几分钟，黑白两人终于开始小心又小心的缓缓缩回脚。谢爷、范爷，等等我俩。或许是顺路吧，黑白两人也恰好跑到了昨天两人所待的位置。范爷、谢爷，跑得够远了，就在这儿停就行。我俩昨天就是。好啊你怎么不早说？为什么不早说啊？范爷，你确定你不需要缓缓？听到这话，黑衣男子这才反应过来，立马松开了他，开始竭力拍腹起胸口。你说的挺对，是得缓缓。此时一直没说话的白衣男也缓缓开口了，他额头虽没挂一滴冷汗，但那剧烈起伏的胸膛无不显得万分恐慌和后怕。你俩确定鹰使令在那个房子里？回谢爷的话，就是给小的1万个胆子，小的也不敢欺瞒谢爷。范爷啊，
还特么说不敢骗我，明知里面有大佬，还特么把我俩往那儿引。黑衣男越骂越生气，做事就欲暴打对方。范爷，您别打，小的冤枉啊！我之前和老马明明就说得很清楚，您还说我俩没出息来着。听闻此声，旁边被叫老马之人顿时虎躯一颤。而此时的江瑞在看到轮替鬼入水后，现得知江底压着大凶，他闲着也是闲着，便好奇地打量起四周，沿江前后走了几十米，还特地拿出手机地图结合观察。不错，左右明堂，腰关水门，前对朝迎子气，坎艮西送泉冈，有来有往，阴阳调和，好一处泉穴沙水局。呢喃间，江瑞恰好抬头看见头顶前方的过江大桥。耶，不对啊，这桥不该修在这吧？说着，他便朝江对面眺望去，同时眉头也皱得更紧。不对吧？架桥的位置明显是直线距离最远的位置，从科学角度来说，这样更加劳民伤财。从风水格局上讲，所谓架桥如利剑，当取最轻之处。想到这，江瑞立刻看向手机地图，只这一瞥，他眉头瞬间拧得像把锁。见非但没斩无关厉害之处，反而刺在了痛处。我擦，高啊，这人有点东西。看清江水流向后，江瑞忍不住大呼一声，双目惊诧地喃喃着：仅一把剑就将天生地养，还是如此巨大的泉穴沙水局改成了斯坎聚阴池，这少说也得有几十公里吧？不对，刚夸赞一声，江瑞又忍不住疑惑起来。既然成了聚阴池，还是这么大一块聚阴池，煞气阴气应该早就弥漫成型，可此地却阴阳调和。说实在的，江瑞很享受现在这种感觉。通过观察风水布局，猜测对方意图，似乎像是在隔空与某人对弈。江瑞摸着下巴想了好一会儿，糟了！思考间，江瑞突然想通什么，赶忙立起剑指点向眉心。随着剑指上闪出微弱红光后，他也看到了轮替鬼此刻视角，双方正在恶战。见此情形，江瑞赶忙嘴唇微动。与此同时，水下站得正酣的轮替鬼脑海中突然传来道声音。听到声音那一刻，他先是诧异恐慌了一下，但此刻正在激战，容不得他想许多，立刻照江瑞所说行事。九幽主掌无极。话音落下，一根红光顺着他手指延向江中。未作耽误，江瑞迅速沿着丝线方向疾奔而去，剑差不多与丝线角度成0度，左顾右盼下，他很快找了处藏身地，并打上阴阳避鬼诀。大约等了5-6分钟，平静的江面钻出道人影，周身弥漫着黑气。我果然没猜错，天地无极，万符正法。朕急喝一声，2道耀眼黄光于黑夜中顷刻间飞出。天地无极，万符正法。嚯！又是3道黄光，呈三角包围之势。火速将被击倒的身影围在中央。见对方被困住，江瑞没第一时间靠近，先是四周观察一番，见没有任何异样，这才小心翼翼朝对方靠拢。呀，还是红衣，难怪能治我2张镇杀符。谁在说话？他不停转动着头颅，四周反复查看，可任由他怎么看，仍然发现不了四周有何异常。废话就不跟你多说了，你和武散。江瑞本想叫武散杂毛，好在他反应很快，收住了声。是武散道人派你来的吧？谁在讲话？红衣鬼恐慌万分，不过他的问话非但没得到任何回答，反而令自己又吃了1张镇杀符。我不想听废话，明白吗？想活命的话，赶紧带我去找武散。红衣鬼现已能确定，说话之人就在他身边，只不过他看不到而已。我不知道你在说。红衣鬼话还没说完，又是1张镇杀符打在他身上，这一符下去，黑气比之先前多溢出了数倍。我耐心不多，你想好再回答。这次他犹豫了，脸上浮现出万般的纠结。原来你没死啊，命还挺大，本道都差点被你骗了。不错，是比那2个糟老头要聪明些。说起来，本道还得感谢你，替我找了好几只厉害的红衣鬼，比我自己辛苦练养强多了。红衣鬼张着嘴，吐出的却是江瑞有些熟悉的苍声。阁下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，又何必追着贫道不放呢？是不是贫道抓了什么不该抓的人，从而得罪了阁下？若真是这样，阁下尽管开口，我保证，只要你别再打扰贫道，寒舍之内的生魂任由阁下挑选。又来这招。见对方识破自己身份，江瑞索性也不装了。老杂毛，又见面了。我的确是想找你拿件东西，不过你可能不太想给，所以得我自己亲自拿。你亲自拿什么东西？江瑞面作冷厉，眸放寒光。你的命。哈哈哈，阁下甚至都不敢以真面目示人，还妄言要本道的命，未免也太过贻笑大方。7天内不取你狗头，万劫这顶称号，从此在武城消失。江瑞的话音掷地千金，他这自信在握的模样，有些出乎对方意料。解魂除魄，消业断法，9幽法练，镇魂还身。是。1张黄纸急速从红衣鬼嘴边掠过，随即唰的一下燃起。随着这一声冷喝发出，红衣鬼顿时惊讶地摸了摸自己脖子。他感觉一股紧紧束缚自己的能量突然间消失了。多谢大啊！众鬼种！江瑞下意识惊呼一声，接着反应极快地抖动起手腕。未等红衣鬼额心红光爆开，他先行砸了张镇杀符下去。果然是只老狐狸，居然留了后手，还知道种爆鬼咒。感慨之际，看着红衣鬼消失的地方，江瑞眼神冷得让人发寒。老杂毛，你以为把他杀了，我就找不到你？
多亏你刚才提醒了我，好好享受你最后的人间7天吧。江瑞来到江边，轮替鬼早已在边上等候多时。大师，您真神呐！您怎么知道有鬼会去偷棺材里的东西？棺材旁那只凶魂是怎么和你说的？轮替鬼严肃地摇了摇头，他不愿多说，也不愿离开棺材。就连撞到这只红衣想偷东西都没追，还是我自己一路追过来的。果然，江瑞听完思虑了片刻，而后朝他挥了挥手。棺材的事你不用管了，去把那19具尸体抢过来吧。这儿水流太急，我在先前的地方等你，搞定尸体后就帮你支挂抬香。江瑞的突然改变让轮替鬼有些疑惑，不过听到能抬香，他万分激动，也顾不得多问多想。得嘞，我这就去。还好发现的及时，否则我就成五散杂毛的帮凶了。深夜的江面突生异变，成片的尸体浮出水面，朝着岸边漂浮而来。男人不仅不害怕，反而淡定地摸出黄纸塞住鼻子。报告大师，任务已完成。好了，没你事儿了。我明晚有事要办，后天晚上再给你抬香。您是大师，自然是百忙之身，小的不着急。那你还不走？等我，大师，您忙，小的不打扰你了。江瑞大致看了眼尸体，而后打了个电话出去，随便讲了3、2句，挂掉电话，摸出张黄符。天地无极，万符正法。话音未落，破邪符应声飞出，黄符没有砸向谁，而是闪着黄光，一直定在尸体上空。在江瑞的期待目光下，黄符砰的一下炸开，散作稀疏发光小黄点洒向尸体。成了，炸符好像也没多难嘛。江瑞使的是一种全新的安尸手段，不烧衣服不点香，直接以破邪符的符力蛮横破掉尸体上的阴煞之气。片刻过后，江瑞便听到了阵脚步声。不是，我刚正准备捞尸呢，你把我叫过来干嘛？哎呦，我去，这啥味啊？石安刚一靠近，就被熏得紧捂口鼻，随即四处张望着。我擦，这么多尸体！看清岸边后，他当即瞳孔大惊的快步走了上去。1、2，别数了，不多不少，刚好19具，后面的你看着办吧，我走了。啊！石安听后彻底傻了，满眼皆是惊骇和难以置信。这么多，你一个人捞的，你咋弄的？他呆滞的转头看向江瑞。哎呀，咋走了？后面你不管吗？安尸我不会啊。江瑞没搭理他，如同听不见般缓缓淡出他视线。现在尸体已经捞起来，后续用不着他操心，他还得回店铺把昨天收的阴魂送下去。即将抵达店铺时，四下无人的夜半街道突兀吹来悠悠冷风，冷风袭来的瞬间，江瑞暗自皱了皱眉，他并没有慌乱摆头张看，只若无其事的继续朝店铺走去。老牛，那小子应该就是店铺主人，怎么样，看出什么来头没？看这眼生，阴阳玄路上好像没这号人物。谢特，什么好笑？你仔细再翻翻，这种事怎么能说好笑？他店里住了这么位大佬，不弄清楚小命可就没了。哎呀，你别比比了，这不正在找吗？牛头一边划拉着手中闪着幽芒的本子，一边不耐烦地喊着：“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”哎呀，催他们什么？不跟你说了这。话说到一半，牛头突然反应过来，似乎刚才那话声并不是他同伴声音。什么人？两人瞬间警觉，齐齐转头看向声源位置。阴阳避鬼诀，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，干扰牛爷办公，还不快快现身？牛爷。随着淡漠的话声自二人前方响起，一道人影也缓缓显入二人眼中。莫非2位就是号称牛头马面的地府阴差？是你。两人异口同声，随即皆神色冷厉地盯着江瑞。既已知晓我们是冥府阴差，竟敢故意戏弄，该成。老牛，别冲动，他店里。听闻此声，老牛也是一下反应过来。场面一时陷入尴尬，僵持片刻后，他还是动了，先是假装扭2下头，随后又像热身那般动了动腿，并顺势缩回了迈出的脚。手有点干吧？你俩鬼鬼祟祟躲在我家门口，想干嘛？两人原本还有些拿不准江瑞来头，现又见他好似完全没把他俩放心里，心中又忐忑了几分。既然你们来了，那就别麻烦我了。说着，他从包里掏出块黑牌子丢了过去，里面有些生魂，你们自己带下去吧。阴史链。看清牌子后的两人眼中顿时闪出意料外的欣喜，他俩完全没想到江瑞这么轻松就把牌子交了出来。那个，既然你把令牌归还了，那我俩也不追究了，就先。等等，啥叫我把牌子归还了？说着，江瑞立刻不耐烦把手往前一摊。你俩快点的，把魂收了，赶紧把我的牌子还我。啊，你的牌子？这下给两人整得有些懵，一时都有些没反应过来。不是我的，难道还能是你的？赶紧的！江瑞直接抖了2下手，示意他俩赶紧归还。小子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可知道啊，阴史令嘛，我捡的呀。咋了？有问题？不知好歹，你知不知道阴史令乃民间差役，唯有阴差才有资格持有。江瑞从他冷厉的口吻中，好似听出了几分威胁。什么狗屁资格我不懂，我只知道我捡到了就是我的。大大冲撞阴差等头脑市民。江瑞这冷傲态度瞬间惹怒执鞭之人，不过他的怒喝还没喊完，嘴巴就大大张着，却发不出半点声响，因为此刻一张大放刺眼紫光的雷符正缓缓从江瑞背后升起，要么把牌子留下，要么把命留下。紫光照耀下，江瑞略微勾起的冷峻嘴角，从他口中蹦出的话语如同冰冷利剑，直插对方心窝。我是阴差马面，你别乱来啊！杀阴差可是犯法的。江瑞就那么面无表情地看着他俩，犀利的目光不带丝毫感情。我知道，之前那和尚死之前给我说过。此话一出，牛头马面直接表情猛抽，下意识恐慌地对视了一眼。圆规你杀的？不，你说错了，你应该说圆规还有牛头马面是我杀的。哎呦，兄弟，有话好说。对，你还年轻，千万别走上违法犯罪的道路。江瑞现在没心思和他们搞笑，手指冰冷地动了动。把魂拿走，牌子还我，否则此。
好，少侠莫急。牛头赶忙举起牌子，并从自己身上也摸出块一模一样的，慌乱地颤着身子碎碎念起来。随着最后一缕白烟钻进自己牌中，牛头不敢耽误，想都没想就把阴使令丢向江瑞。就在江瑞伸手接牌子时，原本安静祥和的街道突兀刮来狂暴阴风，而后空中牌子突然没了。一介凡人，妄图染指明令，论罪大。念你年幼无知，本帅不和你计较。牛头马面，我们快走。走，你走得掉吗？天地无极，万福正法，出。霎时，四周风云突变，万千不安跳动的电弧汇聚成紫的发白的4道粗壮闪电。走啊！你们不是想走吗？看着前方被巨大紫符封住路的4人，江瑞表情淡漠之至。把牌子还我！江瑞面无表情地指向白无常，被他这么一指，白无常有一种下一秒就要被处决的恐慌。他先是看了眼黑无常，发现黑无常立即脸色难看地把头转向一边。爷，应使令来，别动手，给你。他似乎还想挣扎一句，但话没说完，就见江瑞准备动手，吓得他慌忙大喊。此刻，白无常是真的怕江瑞这个愣头青。东西给你了，该把符撤了吧？江瑞则是撇嘴摇了摇头。什么叫给我了？东西本来就是我的，物归原主不是挺正常？听到这话，4人顿时心头咯噔一下。东西都给你了，还想怎样？而且我俩在冥府有在列班位，你别太过分啊！他说的这个班位，江瑞自然知晓。很多人都以为黑白无常是鬼，其实别人是正儿八经的神仙，只是地位属于极低的那种。几千只生魂全是那死秃驴接的，我不仅帮你们杀了他，还把生魂给了你们。不管怎么说，都是你们占便宜。现在我想要点好处，不过分吧？好处？你想要什么好处？江瑞迟迟没把符收回，等的就是这句话。他收起笑脸，朝前比出5个手指。我想借10只紫衣用1碗。借鬼？对，就是借鬼，不白借。我出1叠金包银，你们自己去分。什么金包银？金包银？3个字蹦出的瞬间，黑白无常几人直接瞳孔猛颤，而且眼中便漫出了肉眼可见的渴望之色。你确定你拿1叠金包银只换10只废物？哦豁！看到几人的反应以及黑无常这话，江瑞立刻醒悟过来，知道自己又鼠目寸光了。看来以后对待书里东西得把格局打开。随即他大手一挥，把符收进体内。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肯定得加点筹码。见江瑞要加筹码，无常2人没有丝毫意外，反而更加踏实。你要加什么筹码？江瑞摸着下巴，眼珠转了转。我要1只5星魂，你们也别觉得难做，我知道你们的规矩，所以不需要你们抓给我，只需帮我找到他，告诉我在哪就行。地府有明确规定，阴差不得随意插手阳间事务，所以江瑞开的条件很灵活，给对方留了很大的操作空间。怎么样？无常2人没有立刻回话，先是微妙对视了一眼，随即2人把头微微靠拢，小声商议着。冒险，虽说我们不能插手阳间事，但锁魂拿鬼可是我们分内之事啊。商议间，黑无常嘴角勾起的别样笑容，使得白无常瞬间了然。范兄所言极是，我们追拿1只5行魂，的确是合情合理。简单笑着商议完，黑无常正了正表情后，看向江瑞。那个，昨天地府跑出来10只恶鬼，他们明晚很可能会出现在这附近，你当心点。还有，我们现在要去捉拿1只5行魂，公务在身，就不打扰了，告辞。对方义正言辞的说完，压根就没给江瑞反应时间。一阵阴风吹过，街上很快归于平静。10只凶魂跑了出来，公务在身，不愧是列有班委的人，说话就是有水平。次日清晨，搞完训练的他在桌前一边吃外卖一边学橡树。你咋又来了？江瑞对于石安的到来心生诧异，一直散不离手的石安，今天手中只握了达胀鼓鼓的信封。接着，沉甸甸的信封丢到柜台上，江瑞好奇又疑惑地打开看了眼。给我的，好好的，你给我钱干嘛？这是老实体的报酬，怎么你不想要？那还给我吧。说着他就准备上前抓回信封，但江瑞速度更快。要，凭啥不要？居然有这好事！反应过来的他一把扯出钱，准备数数有多少。在他财迷数钱时，石安趁机靠近，想看看他面前这本儿歌300首到底写了啥。对呀，不是你这书上写的啥玩意儿啊？牛头不对马嘴的，我刚在门口，瞅你看的比看吹球都认真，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你管我看的啥？还有事没？没事别打扰我看书。此刻，石安一瞬间生出无数问号。他原本还以为江瑞道法这么高，肯定在看什么厉害的道书，结果居然浪费时间在这看乱码文字，还看得极其认真。那个，我确实还有点别的事想问你。有就快说。昨晚那19具尸体，真是你一个人捞的？那不然呢？石安闻言立马皱了皱眉。我看不见的吧？你一个人啥工具也没用，怎么可能在那么短时间内捞这么多尸体？说到这，石安眸中闪过一丝试探。该不会是你养的那只黄衣煞替你捞的吧？他边说边观察江瑞表情。即使你用不着在我面前装，那桩案子早定案了，我不会翻你旧账的。可他直到说完，也没从江瑞表情上发现什么。你不用试探了，那只黄衣煞早被我送了下去。至于昨晚的尸体，话说到这，江瑞的钱也刚好数完。不错，居然有3万块，这钱谁出的？你别转移话题啊！至于那些尸体咋了？江瑞没回答他，并反问了一声：“你知道武散道人吗？你对他熟不熟？”什么武散？听到武散道人的瞬间，石安当即不淡定了，表情也跟着大变。
你也知道武三，你是咋知道的？难道他也把你师父打伤了？话说这武三力气什么时候这么大了，竟然都能把我师父给打伤？这老头肯定是因为用了这个，在家就能玩的体感游戏天天跳绳，里面有上百款趣味游戏，一部手机就能开启运动时光，玩游戏同时还能锻炼身体，好玩又解压。尤其是爆火的吃豆人游戏，大学生小学生都爱玩，玩几把就能悄悄练出一身腱子肉，还能投屏到电视上，大屏体验超带感。所有游戏统统免费，快来下载，尽情畅玩吧。看起来真不错，我也去下载锻炼锻炼，给我师父报仇。他一惊一乍，搞得江瑞有些无语。看来你知道啊，给我说说呗。不行，你先说你咋捞的尸，再说怎么知道的武三，我才告诉你。看他这较真的模样，江瑞是真觉得他像个小孩。不说拉倒，你赶紧走吧，别打扰我看书。别啊，我说还不行吗？不过我说了，你一会也得告诉我，这个武三道人是个邪道，明明是修道之人，他却心术不正，而且阴险狡诈，专干杀人夺魂，然后又以残忍方式养鬼，之前还打伤了我师父。他养鬼的目的是啥？你知道不？还能干啥？当然是为非作歹，以达成他不可告人的目的。我还能不知道他为非作歹吗？我是问你，他具体要做什么歹？他做什么歹？我哪知道？我又没见过他。你没见过他？那你刚才说他把你师父打伤了？哎呀，他打伤的是我师父，又不是我，我没见过他，不是很正常啊？他这话确实让江瑞不知道该怎么接，好像有那么点道理。好了，你走吧，我要看书了。别啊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我跟你说，那武三特别阴险，伤人手段了都不说，还十分狡诈。之前我师父就是被他骗了，才被打伤的。骗了？怎么骗的？我师父费尽心思找到他藏身之地，准备动手时，却发现那只是他的傀儡。哎呀，这事说起来真是憋屈。其实我师父挺厉害的，而且还有常寻兄的师父当帮手，可最后连别人面都没见着，我师父和全生前辈就被打成重伤。傀儡。江瑞眯眼低喃了一声。哎呀，你有没有在听啊？咋还听发呆了？你小子该不会是被吓着了吧？你师父是怎么发现他老巢的？我那会儿还没来武城，是后面听我师父说，常寻兄抓到了一只害人厉鬼，经过盘问，发现那只厉鬼是专帮武三道人做事的，然后我师父就跟着那只鬼找了过去，结果栽了。江瑞听完微微皱了皱眉，他可不信2名捉鬼半生的道长会看不出这么明显的钓鱼陷阱。他猜测中间应该是发生了什么，迫使他师父知道是陷阱也不得不钻。手下恶鬼众多，有傀儡以假乱真，擅布阴阳局，逼人被迫入局。想到这些，他脑中下意识浮出之前看过的《孙子兵法》。你又嘀咕些什么呢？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？对了，我要出门了，咱们改天再聊吧。说着，江瑞便起身，半推半劝的把石安请了出去。喂，你什么意思？过河拆桥啊？你还没说你咋捞的尸体呢？石安很是郁闷的朝大门发泄了一拳，随后骂骂咧咧离开了店铺。不多时，江瑞也走了出来。老板，我来拿东西。老板斜着向上瞥了眼，见是江瑞后，心不在焉的道了声：“等会逗玩这把的，你晚点再玩呗，我挺急的。一天天就你是最多。”老板嘴里抱怨着，不过还是意犹未尽的起了身，在这等着。没一会儿的功夫，他从里屋提出个蛇皮袋，东西全在里面，一样不少，你拿回去自己点。江瑞大致扫了眼口袋，不由得眼角一抽，老板居然用装钓鱼饵料的袋子给他装他未来的武器和画符材料。多谢了，你放心，约定时间内我一定把符给你。你捞那19具尸体时，没有发现什么吧？听到这话，江瑞伸出去的手顿了顿，而后转头慎重地看向老板。那具石棺你放的？嘿，还真被你给找到了，你小子眼睛够尖的啊！说着，他朝江瑞挤眉眨眼地笑了起来。小子，想不想知道棺材里是啥？还能是啥？无非是些巨阴的玩意儿呗。别啊！听到这话，老板眸中闪过一丝意外之色。没想到你小子还懂风水，整得挺全面啊！既然你懂风水，那你给我说说下面是个啥情况呗？没啥情况，不就一个太荒4玄大阵。闻言，老板瞬间脸都绿了，震出惶然之色。谁给你说底下是太荒4玄大阵？你可别说是你师父，这里压根不是他负责的，而且他也不知道。老板这紧张又带有些许惶恐的表情，不禁让江瑞有些意外。他还从没见过老板对一件事这么上心。没谁告诉我，自己看出来的。你放屁！你以为你谁啊？凭你随便看一眼就能看出来？你当这阵你家的啊？你知道什么是太荒4玄大阵吗？而且我们明明已经……说到这，老板当即把话停住，同时眼神也冷了下来。小子，你最好说实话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到底是谁把大阵透露给你的？放开啊！看出一个破阵而已，搞得跟我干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似的。见老板还不松手，江瑞直接不耐烦喊了起来：“这不瞎子都看得出来，4神外阵，18重扣，36。”江瑞正喊起劲，突然被老板紧紧捂住嘴巴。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，你可别说了，我听得见，你喊那么大声干嘛？看老板样子，似乎是很怕大阵布局暴露。他手上的味道闻得江瑞极其不爽，直接握拳奋力砸开。你疯了呀？好好的捂我干嘛？要不是考虑老板赊了原材料给他，江瑞想立马砸他张子福。真他妈有病！怒骂一声，江瑞挣开老板，郁闷至极地拽着蛇皮口袋夺门而出。看着江瑞气冲冲离开的背影，他神色无比凝重。怎么会被他看出来呢？那帮老家伙为了遮人耳目，明明特意做了伪装，难道是伪装出了问题？不对啊，就算出问题，那他又是怎么知晓太荒4玄阵的？黄师伯也不精通风水阵法呀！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呸，这缺的货刚才到底摸哪了？这味儿不对啊！
骂骂咧咧的同时，他气鼓鼓地走向附近菜市场，准备买上引路铃，晚上去抄武散的家。不到晚上9点，江瑞店铺所在的街道就缓缓安静下来。微微发黄的路灯下，10道人影突兀地从暗中走来，悄无声息来到店门口，而后就那么一言不发地站着。同一时间，正在看书的江瑞眸光微微抬起，大致瞥了眼后，拿出手机看了眼时间，差不多了。来到门外，江瑞仔细观察起眼前10人，扫了一圈后，他将目光定在左边第2人身上。我不太喜欢你看我的眼神，你调整一下，你眼神太冷，像要吃了我似的。我眼神就这样，你说不喜欢？你以为你是谁？我等是奉献杀人命令来此，你区区一介凡人也配对我指手画脚？黑白无常没告诉过你们来干嘛吗？尴尬的是，他的反问并无人作答，反而让更多人勾起了不屑之色。很好，既然那2家伙没说，那我就勉强提点一下你们。话音刚落，一抹凌厉之势腾出，江瑞剑指也急速挥完，霎时间，一道紫色雷电缓缓腾起，在恐怖紫光的照耀下，10人脸上之前的不屑和轻蔑，当场就被恐慌和忌惮取代。我说完了，你听懂了没？这一巴掌不仅打掉了光头傲气，也毫无意外地将其余9人震慑。练是练。挥完一巴掌，江瑞冷眼一一扫过众人。还有人想听吗？我等是奉范下帅之命，特来协助。叫我万劫道长就行，得罪我会让你万劫不复的那个万劫。此话一出，10人皆是身躯一颤。藏阴山，外山石匪，愿听万劫真人差遣。这10人来之前，江瑞就猜到他们会闹幺蛾子，与其在行动的时闹，索性提前把他们一心给掐灭。在众人诧异的目光中，江瑞从包里掏出10张黄纸，一一从众人面前走过来，吹口气。万爷，我们已经进过冥府。哟，有点眼力劲啊，还知道我想遇鬼是吧？放心吧，你们已是冥魂，我囚禁不了你们。此举是为了一会儿行动时大家能配合好点。江瑞笑着解释的同时，他身后的紫符也越逼越近，马上就要砸到身前那只紫衣。吓得他想都没想，赶紧一口鬼气吹向黄纸。其余9只剑士也不敢拖延，立马纷纷照做。这就对了嘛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江瑞很满意他们态度，随即打出御鬼诀。片刻的功夫，一根根泛着红光的丝线缠于众鬼脖子上。诸位愿来助我一臂之力，我也不会亏待你们。事成之后，每人20锭金子。什么？还有金子？没听谢帅说过啊？谁定？发了呀！一时间，大家齐齐小声惊呼，并且看向江瑞的眼神不再是陌生的忌惮，立刻多出一丝士为知己者死的慷慨。行了，出发吧，大家一会儿听我安排就成。在白兔的指引下，江瑞越骑越远。之后，他在偏僻乡道上的路口停了下来。兔哥，现在怎么说？是不是快到了？白兔那双蓝的发亮的眼珠于黑夜中左右巡视，随即扑通一下跳下车去，蹬脚往左边小岔路上跑。江瑞也未做耽误，迅速下车跟上白兔，一人一兔走了大半个小时，周围建筑物也逐渐稀少。最终，白兔停在了一处狭隘平地，目光直直盯着前方孤零零的破烂工厂。够会藏的，躲这么偏。紧接着，他略微抬手动了动手指。外山石匪，愿听万爷差遣。10大紫衣立刻出现在江瑞身后，纷纷恭敬拱手。你们会飞吧？见到众人点了点头，他指了指前方工厂。飞上去，我要看到工厂四周的所有情况，飞高点，别被发现了。他话刚说完，几人就成包围之势，高高立在工厂上方。冥魂出，鬼同显。江瑞剑指点向眉心，微微闭眼切换到众鬼视角，随即嘴唇轻动，其中一只名叫赖子的紫衣动了。他缓缓降下鬼影，轻飘飘穿过工厂大门，进入工厂后，赖子按照江瑞嘱咐，并未直接闯入深处，先在边缘仔细查探起来。这是12所魂像和爆阴阵，有攻有守，这老杂毛还真谨慎。江瑞发现院内墙角边缘隐蔽摆着12尊锁魂黑像以及8根巨阴旗。从赖子的视线看，锁魂黑像虽未激活，但一直泛着诡异黑光，使得他不敢直接触碰。兔哥，靠你了，给我破了他的黑像。说完，他摸出一小瓶红色液体，白兔一嘴就叼了过去，而后速度奇快地钻进工厂。在白兔忙活时，江瑞也没闲着，摸出一小把黄符，一一贴到附近。搞定了锁魂像，赖子穿过外围院子，鬼影静悄悄进到工厂内部。正当江瑞看得仔细时，屋内四角突然飞出4团长条火焰，速度太快，赖子来不及反应，便被火焰缠到四肢，身子也被紧紧拉住。阁下不请自来，意欲何为？幽蓝火光的映衬下，一佝偻身影缓缓自屋子深处走出。老杂毛，你可算出现了！江瑞冷哼一声，快速动了动手指，紧接着工厂上方一只紫衣瞬间消失，不知去向何处。正所谓天堂有路你不走，怎么偏要往我的地狱闯？武散看着被锁住的赖子，忍不住连连冷笑，似乎是在得意又抓了一只厉鬼。可就在他看清赖子那一瞬，当即脸色大变。地狱？你去过地狱吗？4只被锁的赖子非但丝毫不慌，反而朝他露出残忍阴笑。好强的鬼气！你是紫衣？武散还算有点眼力劲，立刻判断出赖子实力。震惊的同时，他双手急速往袖中摸去，预先出手攻击赖子。灰灰，你猜对了。赖子速度更快，冷笑一声，瞬间张大鬼口怒刨，鬼笑暴力逼人，冲天鬼气喷薄涌出，而锁住赖子的4根火锁也在此刻轻易被鬼笑震断。这直接给武散看懵了，一声鬼笑就破掉了他的黑火锁链。地狱，我比你更懂。逆法邪名，万魔退魂，
面对武散从袖中掏出的漆黑短刀，赖子避都不避，直接迎着短刀黑光冲上去。这便是学了法技的道士吗？武散与赖子的交手，江瑞全看在眼中，当即令他更加向往习得法技。仅交手2个回合，武散似乎招都还没放完，就被赖子单手扼住咽喉，高高举起。老头，你很能打是吗？赖子看着他残忍一笑。武散此刻像只待宰的小鸡，就连挣扎都显得那么软弱无力。赖子贪婪凑向他，狠狠吸了一口，随即露出厌恶表情。死的一点都不香。武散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见赖子鬼手突然凶残探出，穿进武散胸膛，抓出块黑色满是粘稠液体的黑囊。奋力那么一丢，黑囊直接被扔出房子。在黑囊即将落到院子时，上空及时掠出道黑影将其抓住。与此同时，一名叫做砍刀的紫衣此刻正挂着邪异笑容，出现在工厂边上的小房子门前。他的正前方立着一名佝偻老人。阁下好本事，居然被你发现我真身所在地，斗志。武散还欲侃侃而谈，但砍刀没心思听他废话，直接按照江瑞吩咐冲杀上去。武散刚交手就被砍刀蛮横掐住咽喉。死人！砍刀冷哼一声，同样是一爪探出，从这名武散胸膛掏出块黑囊，随后奋力往远处一丢，眨眼的功夫，2块黑囊便出现在江瑞眼前。外援，东西取来了。2名紫衣将赖子2人取出的黑囊恭敬递给江瑞。干得不错。江瑞未做耽误，拿出2张黄纸将黑囊包住，手腕一抖，黄纸即刻点燃。天明地清，阴阳可循，本命于法，万里追踪。出！一声喝完，插在江瑞脚边的2支香瞬间燃起，他把香交给了眼前2只紫衣。去吧，别太张扬，但一定要为。2名紫衣恭敬接过追魂香。外援，您瞧好了，保证办得漂漂亮亮的。话音刚落，四周猛然刮起狂暴阴风。同一时间，相隔此地不远处的农家小院内，正盘腿而坐的人影猛然睁眼。傀儡死了。感应到傀儡身亡，他顿时坐地弹起，甩袖冲向楼顶，一把掀开身前黑布，露出长形法坛，手腕一抖，法坛上气味熏鼻的油灯即刻自燃，手往坛上黑碗抓去，一捧白灰被他抛洒于法坛前。邪明3眼，魔显血统。只见他快速打坐于坛前，双眼紧闭，似乎正紧张感受着什么。此时此刻，映入他脑中的是工厂内的画面，原本屋内燃烧着的熊熊阴火，现正被一身影享受地吸入腹中。紫衣。赖子似乎察觉到有人在窥探自己，左右僵硬地环顾了下，最后将目光定在了屋顶。他诡异笑看向那只被吊着的生魂。灰灰，原来你在这！此举直接让武散身躯猛颤，好强的鬼气。不过略微惊讶后，他居然勾出了贪婪冷笑。真是天助我武散，给我送这么份大礼。大笑一声，武散面相残忍地抓起坛上漆黑物体。邪明显阵，与无所魂，开阵。别！刚念完咒语，武散就疑惑看向手中毫无反应的黑骨。咋回事？咋没反应呢？短暂诧异后，他又抓了把骨灰撒出，再次冷喝：“开阵！”这次有反应了，法坛直接炸了。武散还未从这突发情况中反应过来，前方骤然吹来铺天盖地的阴风。什么人了？6只紫衣。看清前方的武散，当场被惊出一头的冷汗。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紫衣同时出现。乡巴佬还想起阵？你那几块破木头早就被我废了。是你。武散瞳孔猛颤地看向开口紫衣，这声音他再熟悉不过。没错，正是你爹，你还挺能躲。2个傀儡一明一暗引人注意，真身却躲在这装老实人。武散默不作声，江瑞的嘲讽声接连不断。老杂毛，你以为穿个破烂马甲就能鱼目混珠？老子之前说7天之内要你命，今天你爹来了，你看是你自己把脖子伸过来，还是我把刀砍过去？武散对来人是江瑞不意外，但他惊讶为何江瑞能驾驭这么多只紫衣。阁下，即便要死，可否让贫道死个明白？不知贫道何处得罪阁下，不惜让你出动这么多只紫衣。老杂毛，到死都还想套我话，死人知道那么多干嘛？动手！以武散练神的道行，对付一只普通紫衣尚且吃力，何况是来自地狱的10只紫衣煞？霎时间，屋顶鬼影穿闪，滔天不绝的鬼气彻底将整幢房子笼罩。阁下委而不杀，想必是有所图吧？不如我们谈谈条件如何？武散扯着嗓子的嘶哑大喊，没得到江瑞任何答复。外爷说过别太张扬，但一定要为。腾妥，你说我把他手指咬下来，算不算为？算，当然算。听闻此声，众鬼彻底疯狂。外爷精神！声声惨叫不绝于耳，其中更是夹杂着众鬼的放肆欢呼。伯言点穴，趁火你特么往哪咬？那地是你老爷们能咬的吗？老二，你拿的这是啥？干嘛撒这个？好像啊！一番鬼影穿梭下来，武散道人周身糜烂，他神色万般痛苦地咬着牙，胸口剧烈起伏着。随后一众紫衣见折磨得差不多，纷纷退散开来。万爷，这老小子差不多废了，现在全听您发落。哈哈哈！诡异的是，已处在生死边缘的武散，非但没开口求饶，反而癫狂大笑起来。你不敢杀我，因为我手里握着你想要的东西。一旦我死了，你什么也得不到。哈哈哈！此话一出，众鬼似乎想到什么，全都不约而同看向替江瑞开口的那只紫衣。老杂毛不愧是老杂毛，是有那么点脑子啊！听到江瑞这么说，武散开始笑得越发放肆。他强撑着残破身子，痛苦扶着随时会垮掉的法坛。阁下，好手段！贫道入道这么多年，还是头一次败得这么惨。3次交手，无论是道法还是手段，皆被阁下压一头。武散佩服。只见他话音未落，
原本虚弱不堪的痛苦老脸当即变得狰狞，手中不知从哪儿掏出枚黑得发亮的珠子。邪明助我！他这声沙哑痛吼，霎时令四周风云突变。那颗被他摊在手心的黑珠，顿时凭空跃起，在一众紫衣的谨慎目光下，黑珠急速转动，迸发出诡异耀眼黑芒。邪明大人，弟子实力不济，还望大人搭救弟子。武散扑通一声跪地，全身匍匐在黑珠之下。下一秒，高速转动的黑珠猛然腾出滔天黑气。灵念，这诡异一幕纷纷令众鬼心神一紧，下意识攥紧鬼手，随时准备出击。待虚幻黑气凝实到一定程度时，众鬼都还没反应过来，黑气便疯狂扑向武散。眼前一幕几乎把所有人都看傻了，不仅是一众紫衣，就连武散自己都有些发懵。邪明大人，别邪了，要不我说你是乡巴佬呢。早在群鬼围攻你时，我就在你身上加了点料。今天别说什么邪名狗名，就是阎罗王来了也休想上你身。我说万爷刚才递香给我时，为何会给我一包东西，还让我不动声色地撒给这老小子？原来如此。莫非包里是沈香灰？废话，除了沈香灰，还有啥玩意儿能这么霸道？众鬼感叹时，那黑气似乎不肯放弃，试图从各个方位要钻进武散身子。白费力气。江瑞冷哼一声，嘴角也不自觉勾出自信在握的弧度。正如他之前所想，不下手则已，一下手就绝不给对方任何机会。杂碎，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江瑞暴毙旁观，懒得理他。众鬼也是一副看戏模样。不多时，虚幻黑气终是放弃了。邪明大人，别走！邪明大人救我！面对武散状若癫狂的哀求，黑气头也没回的朝黑珠里钻去。紧接着，惊呆众人一幕再次出现。虚幻黑气自己也没想到，出来的时候好好的，现在回不去了。他反复冲了几次，似乎是被什么东西给挡住，死活都进不去。我以为你这乡巴佬会请来什么高级货呢，结果请来个土鳖。邪名，我看不如叫他傻名。忘了告诉你了，我还在神香灰里加了点风油。听到这话，众鬼无不神色大惊，面面相觑。难怪呢，难怪我刚觉得这老小子咋这么香。虚幻雾气见进退两难，一时间开始在法坛之上快速盘旋，且在逐渐变淡。邪明大人，武散见状，痛声失望的叫喊着，眼中最后一丝光亮也跟着暗淡，再无半分之前的老谋深算，全然一副落魄老头样。不对，他正绝望哀求之际，似乎突然想到了什么，立即抬头看向那只传话紫衣。不对，你不会杀我，也不敢杀我，因为你还没拿到你想要的东西。一想到这，他再次顶着斜脸得意大笑。没错，你处心积虑那么久，先前与我开坛斗法，无非是探我虚实，后面不惜破我法阵，毁我傀儡，却迟迟不肯杀我，肯定是我手里有你很在乎的东西。他癫狂激动地说一大堆后，见那紫衣迟迟不开口，瞬间又长了不少底气，接着一扫先前的绝望阴霾，痛苦狼狈的缓缓从地上撑起。阁下既然是带着目的而来，不妨现身告与贫道，武散今日栽在阁下手中，我心服口服，现愿以任何东西换阁下高抬贵手。一声喊完，这次依旧与先前一样，他未得到任何回应。阁下既不肯现身，又不愿杀贫道，莫非你想囚禁我不成？江瑞的迟迟不作声，不仅是武散，就连一众紫衣也是有些摸不清头脑。不过江瑞没发话，他们也不敢乱动，就那么气势汹汹地围着武散。死老头，你哪来那么多废话？万爷没开口，你就老实趴着。秤砣说着就上去暴踹了他一脚，直接给武散踹到墙边。这一脚踹得他气血翻涌，可他却不恼也不怒，反而嘴角挂血的冷笑着。哈哈哈，他不敢杀我，也杀不得我。他这反常模样就好似在故意激怒江瑞，期间还隐蔽地看向大门，似乎是在期待什么。老大妈，你先前被打个半死都没出后手，现在千方百计想引我出来，不会是在指望用这破玩意儿来杀我吧？可惜啊，你这招都快被我用烂了。这道戏谑声自楼下院口响起，说话之人话音刚落，便一个瞬影闪至楼上。赖子，你咋来了？群鬼诧异之际，武散心头再次猛地一颤。又是一只紫衣。在这一刻，他似乎不敢相信自己眼睛，什么时候紫衣变得满大街都是了？没等他从震惊中反应过来，赖子便朝他丢去一物，而他在看清脚边东西后，满脸皆是惊骇和难以置信。你是如何知晓我部的血杀阵？血杀阵，110几个破骷髅头，再淋点血，也配叫杀阵？可笑！听别人说你精通阵法，搞得我还有些期待。就这，看来你也不行啊。武散此番是彻底绝望了，他原本还想把江瑞引来这里，再用布在房子周围的血杀阵解决他，未曾想江瑞这个老六刚才不说话是因为正在捣鼓他房子外围的阵法。你留。武散现已心态爆炸，完全不知该说什么，只能出于本能的蹦出这一声。看到江瑞破了他的杀阵都不愿现真身，他现在是既绝望又郁闷。阁下心思之细腻，道法之高深，武散佩服，能死在如此高人手下，武散也算不枉此生。武散感慨一声，挣扎起血手拱了个道理。相信以阁下的手段，贫道恐怕死后魂魄也在劫难逃，不知阁下能否让贫道死个明白，否则贫道即刻自废身魂。阁下休想撬动我口舌。你威胁我？武散立即摇头苦笑，威胁算不上，只不过阁下明明能轻松杀掉我，却迟迟不动手，无非是惦记贫道脑中信息罢了。只要阁下回答我几个问题，贫道保证知无不言。听到这话，身在暗处的江瑞嘴角勾出几分不屑。老大妈，你太看得起你自己了。我之前和你说过，我万劫要的东西从不需要别人给，我自己会拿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
否则昔日那俩老道士也不会明知你这是陷阱，还心甘情愿往里钻。不过什么？动手杀了他，看好他的尸体，别让他魂跑了。群鬼等这句话已经很久，江瑞一声令下，全都疯狂地冲了上去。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，你当真敢杀我吗？我手里有无数厉鬼，我死的话，他们一拥而逃，你扎得过？武散气弱的喊话没两下就被群鬼淹没，随着楼顶这边最后一声气弱惨叫落下，工厂瞬间炸出滔天鬼嚎。自由了，我自由了，终于可以出去了！喊叫声响起，院中爆发性多出上百只恶鬼，他们一逃出屋子，就欲往院外冲去。四周突兀升起的黄光，瞬间将众鬼弹回倒地。众鬼还在诧异茫然，院中又突然卷来一声狂暴鬼笑，这声鬼笑挟裹滔天鬼气，不停在院中回荡。而后上一秒还躁动难安的群鬼，瞬间变得鸦雀无声。小七不在吗？江瑞越看眉头皱得越紧，他反复观摩了数遍，仍是不见小七身影，不免有些着急。不甘心的他快速挥动了下手腕，随即一只紫衣急速冲进工厂。没有，不可能，小七一定在他手里。只片刻的慌乱，他迅速冷静下脑子。现在老杂毛已死，再无他虑，可以用寻咒来找小七。一念至此，江瑞掏出小七工作牌和黄纸，可在欲要念咒时，他犹豫了。想到小七魂魄如玉不测，那手中这张照片就是小七留给他的唯一东西。去特么的，人都死了，要个照片也没啥用。短暂思虑后，江瑞当即谋放冷光。天清地明，阴阳可循，追魂所迫，万里追踪。燃啊！为什么不燃？看着连续几次都点不燃黄纸，江瑞用力抖动着手腕，神色也跟着大变，再无之前那运筹帷幄的松弛。不会的，你一定没有死。江瑞不停摇头，颤声喃喃，拿着黄纸的手也在略微颤抖，脸上看不出是悲是喜，眼神却是冷得能杀人。紧接着，江瑞奋力将黄纸往空中丢去。这是他第一次双手施咒，可惜结果没任何变化，黄纸点不燃，无非是所寻之魂已经不存在。随着黄纸缓缓落地，江瑞眸光也霎时跟着暗淡，低头盯着脚边被黄纸包住一大半的工作牌。他笑了，同时一股冲天的杀意也随着笑容的凝固喷薄而出。弯腰捡起工作牌，江瑞朝前方紫衣招了招手，一阵阴风吹过，江瑞在砍刀的带领下来到楼顶。在众鬼疑惑的目光中，江瑞来到五散法坛前，拿起一根漆黑似墨的长骨，感受一番重量后，手指开始快速在上面比划着，随后面无表情走到五散残躯旁，摸出3支香直接插在他躯体上。魂于无限，魄寿无躯，九幽法炼，驱魂所迫。黄纸猛地腾烧，五散躯体随着火焰的升起，开始冒出一缕白烟。就在白烟升起那一瞬，江瑞握紧手中黑骨，二话不说就抡了过去。黑骨高速连续挥动，久久过后，江瑞终于停下。我不想和你废话，刚才杀你是为了让你感受一下死亡的感觉，毕竟失去后才懂得珍惜，所以我接下来的问话，你最好想清楚再答。说到这，江瑞又是一棍砸去。听见没？听到了，听到了。五散狼狈委屈地缩在角落，也是此刻他终于看清江瑞面目。五散没想到把他逼到如此地步的，居然是这么个年轻人，而且还只是练气的道行。你把他藏哪了？交出来，我放你一马。看着江瑞丢到脚边的工作牌，五散小心翼翼将其捡起。只见上一秒还慌乱恐惧的五散，看到照片那一刻，居然立马得意大笑起来。我就知道，果然是为了他，果然是为了那句结印。大笑说到这，五散停住了，并继续放肆大笑。我就说，我怎会惹到能遇这么多紫衣的高人？原来是因为那个女娃子。江瑞全程没说话，就那么阴沉着脸看向他。而五散刚才说的结印2字，也让江瑞眸光微微颤了颤。说吧，他在哪里？听闻此声，五散再次笑得无比阴险得志。他早就死了，我亲手杀的。我不仅杀了他人，还杀了他的魂，哈哈哈！看着五散放声狂笑，江瑞也不自觉地跟着笑了起来。万爷，众鬼虽不知道照片上的人与江瑞是何关系，但明显能看出江瑞挺在乎的。现见他居然笑了出来，都有些害怕江瑞会发疯，一会儿把他们一起给杀了。万爷，您先别急，我只晓1万种酷刑，保证撬开这老小子的嘴。对，万爷您先歇着，我们肯定能帮你问出来的。来呀，有啥招数你们尽管使出来。贫道养鬼多年，什么酷刑没见过，哈哈哈！不用浪费时间，他身魂出体不到2小时，你们谁及时把他吃了，不就全都知道了？众鬼见状，当场就忍不住要动手，但被江瑞出声阻止。我擦，对啊，我怎么把这茬给忘了？万爷，您可真……感慨之余，他还不忘拍江瑞马屁，可话到嘴边时，就见江瑞那冷得发寒的眼神一下又给憋了回去，随即转头面色残忍地看向五散。老是老了点，不过老子的确很久没吃生魂了。这下五散是真慌了，脸上笑容瞬间凝固。小杂碎，你少唬人了。你以为这样我就会被你吓住吗？小友，不妨给我个面子可好？这突兀响起的一声，使得大家都疑惑循声看去，居然是五散那件破烂黑袍。邪明大人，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的。五散是最先反应过来的，他连忙全身卑微地匍匐下去，不停磕头。众人诧异谨慎的目光中，黑袍缓缓飘离于空中。传灵。江瑞双眼微眯地看向黑袍，你先别急，这老杂毛死了就轮到你。还有，你在我面前有什么面子？别说你只是一缕灵念，今天就是你亲自来，老子也照杀。
江瑞话音极其平静，但发散出的杀意几乎都快凝聚成实形。没想到你小小年纪竟能使得本尊灵念。本尊本事不大，名堂不小，你算哪根葱，也配在我面前称尊？小黑狗，你听好了，上一个在我面前称尊的，现在已经去见他太爷了，给我杀了这老大猫。好嘞，万爷。赖子刚乐呵呵应下，紧接着滴答的滴落声开始从黑袍上传来，血还冒着热气，是鲜血。这诡异一幕不禁使得江瑞皱眉陷入沉思。本尊卑微的奴仆，今天供奉了30只口食，只要你答应放过他，本尊今天可以给小友个面子，让这些蝼蚁口食自行离开。这次没等江瑞接话，赖子抢先一步凑到江瑞耳边：“万爷，别信他，小的之前也当过反派，他这话我都不知道说了多少遍了，但我一次都没放过那些人。”没错，万爷，他这话我也说过。听着耳边的七嘴八舌声，江瑞微微抬了下手，示意众鬼安静。从看到血到现在，他表情没有半分波动，整个冷如寒剑。小黑狗，杀个人就想威胁我？我万劫今天把话放着，你想杀多少随意，你杀的越多，老子宰完你这只黑狗，功德越高。但莫说完，江瑞瞥了眼地上的五散后，又看向黑袍。小黑狗，像你这种畜生，救他无非是怕被我发现什么。既然你想救他，那你就给老子看好了，看好老子怎么杀他的。说完，江瑞一把将赖子推到五散旁，给我杀，一口一口的杀。此话一出，黑袍还没做出反应，众鬼就先沸腾了。万爷精神！我砍刀见了那么多道士，我发誓，你绝对是最帅的。见江瑞如此果断，赖子直接一口一口缓慢撕咬吞下五散。邪灵大人，救我！与此同时，四周除了五散痛彻心扉的惨叫和众鬼的高呼外，还不停伴随有噗呲断喉声，空气中血腥味越发浓厚，鲜血如自来水般接连不断从黑袍上滑落。霎时间，仿佛周围一切都变得虚妄荒芜，唯有江瑞与黑袍对立而视，弥漫在二者之间的唯剩无尽纯粹杀意。万爷，您要找的魂没死。这道喊声当即将上一秒还杀意滔天的江瑞于冰冷寒潭中拉出，当即拔腿冲向赖子。你说什么？万爷，那小女孩没死，她只是魂魄被分开了而已，被分成3份，就藏在这老小子家里。不过那女娃子尸体被运了出去，从我汲取到的信息来看，这老小子自己也不知道尸体被运到了何方。江瑞听到这话，许久才反应过来，不停长呼着气，有一种被死禁锢后又被突然松开的轻松感。老杂毛的脑中，这小黑狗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好像是这个老小子的头。什么头？这老小子好像就是个底层炮灰，他只知晓有一个魔冥门，还有一个叫三幽上人的师傅。老杂毛来历是啥？我擦，这老小子居然是个烟货。